印北朝9月，秋风萧瑟，午后的天空刚刚放晴，荣王府的后山平静的温泉池内，从天而降一道粉紫色的身影。砰！温泉池的水花溅起一阵的水浪。凤微月醒来的时候，感觉自己正被溺在一片池水里，浑身上下都喘不过气。正当他觉得一口气差点背过去时，一只手攥着他的衣领，把他捞了出来。可嗨嗨！凤微月剧烈的咳嗽，一抬眼，凤微月发现自己正身处一片温热的池水中。他一瞬间被惊到了，一口气还没提上来，忽地觉得后背凉飕飕的，又悄悄地回头看了一眼。仅仅一眼，凤微月看到温泉池里正坐着一个容貌如画的男人，俊朗的眉，如黑曜石般的眸子，挺直的鼻梁，不染而朱的嘴唇，一头墨色的青丝轻轻地垂在身后，披散在洁白的心长身躯上，装点出妖媚般的美丽。我的妈，他还是第一次看见这么好看的男人。看够了吗？深邃冷凝的目光落在凤微月的身上，透出一股令人无法忽视的危险。凤微月感觉到了一股浓重的压迫感，她胡乱点头，又赶紧摇头，看够了。看到他这副样子，男人眼底闪过一丝鄙夷，表情似笑非笑，墨瞳之中藏着满满的危险。他靠着温泉池壁，漫不经心地看着凤微月，你可知擅闯王府是何罪名？凤微月心头一凉，下意识地后退一步。擅闯王府，这是什么梗？来不及多想，下一秒，一段不属于他的记忆在脑海里铺天盖地的袭来。凤微月，太傅府嫡女，在这印北朝极为尊师重道，因此太傅一职为朝中一品大员，许多皇子公主都由太傅亲自教导。原主凤微月在幼时便对荣王莫玉牙一见钟情，至此之后，天天追在莫玉牙的屁股后面，更是整日浓妆艳抹勾引莫玉牙，不仅惹得莫玉牙十分烦躁生厌，更是成为京中笑柄。而今日，原主竟然胆大到爬墙来偷看莫玉牙洗澡，但外面刚下过雨，屋檐特别的湿滑，最终不慎跌落温泉池淹死。察觉到了这段信息，凤微月额头不断的冒汗。她这穿越就算了，偏偏还穿到了一个花痴女的身上，而且眼前这个男人一看就不好惹，擅闯他的王府，八成没什么好下场。他明明记得自己正在科研馆里和同事们分享一个新研发的产品，然后突然眼前一黑，在醒来时就出现在这温泉池里了。凤微月瞟了眼四周，试图找到一个突破口，先逃离眼下再说。他可不想刚穿越过来就又死回去了。在现代时，他出生于古武医学世家，自幼就接受过残酷的训练，身手自是不在话下。正想着时，男人似是看穿了他的想法，忽然从温泉池内站了起来，长臂一挥，一件青衫已然松松垮垮的套在身上，露出了精壮的胸膛。凤微月第一次遇到这副美男出浴的模样，差点就要绷不住流鼻血，但眼前这男人传来的阵阵嗜杀之气，让他不能掉以轻心。感觉到危险在靠近，凤微月衣袖内的粉拳紧握，随时准备出手。既然来了，那就不要走了。男人的话犹如来自地狱的使者，冰冷又无情。下一刻，凤微月蓦地就见原本平静的温泉水砰的一声，像是有了生命力一般，溅起无数的水浪，而那些水浪也在顷刻间化为一道道锐利的冰针，倾数朝着凤微月袭来。凤微月眼神一暗，身形灵巧的一转，躲过迎面来的冰针，而后如同一只敏捷的猫，迅速往岸上一跃。刚跳出温泉池，哐当，一个礼物从他的衣袖里掉落了出来。凤微月低头看了一眼，当看见衣袖里掉落出一柄短小的弯刀后，眼神一变。第二章，原主究竟是想要做什么？一旁莫玉牙自然也看到了这一幕，衣袖一挥，撤回了那里。凤微月皱起眉头，看着那柄弯刀，凭他多年的医学经验，这柄弯刀上面还淬了毒。原主究竟是想要做什么？杀了莫玉牙吗？凭原主以前对莫玉牙的狂热程度，应该不舍得吧？脑中思绪乱飞，可他刚刚穿越过来的人，连自己的情况都不甚了解，哪里能记起这把毒刀的由来？莫玉牙弯腰将那弯刀捡起，妖孽俊美的黑眸之中，温度有些的低。下一刻，低沉磁性的嗓音响起：“怎么，是想杀了本王吗？”“当然不是，我怎么敢杀您呢？这刀是我用来防身的，我对王爷的心意，那是日月可见。”凤微月立即开口辩解，又顺便给莫玉牙抛了个自认为很好看的媚眼。现在的情况已经对他很不利了，眼前这个男人身手不容小觑，加上现在不是他的地盘，他现在不服个软，恐怕还真不能活着离开。莫玉牙唇角挂起一抹冰冷的邪笑，眼神渐渐凉了下来。哦，只简简单单一个字，就让凤微月感觉扑面而来的危险。该死的，他还是第一次见到气场这样强大的男人。裴晨，莫玉牙换了一个名字。下一刻，一道黑影立即闪现在了温泉池里，那人穿着一身黑色劲装，像是护卫的模样。裴晨见到温泉池内的人后，一脸严肃，浑身的杀气。属下在。裴晨对着莫玉牙恭敬的开口，告诉他
擅闯王府，并且意图刺杀本王，是何罪名？莫玉牙凉凉的挑眉。裴晨毫不犹豫地说：“死罪。”凤微月看了眼裴晨，心里头暗自嘀咕：“护卫大哥，你能不能别这么耿直啊？”莫玉牙薄唇轻启，带着一丝慵懒的音调：“你说的有道理，那便杀了吧。”云淡风轻的一句话，顷刻决定凤微月的生死。下一瞬，寒光一闪，裴晨手中的长剑直逼凤微月的命脉。凤微月也被气到了，这个狗男人太欺负人了，动不动就要杀他，是可忍孰不可忍。当裴晨的剑指向凤微月的眉心时，凤微月一声冷哼，迅速的倒退几步，身体快如闪电，一瞬已经绕到了裴晨的身后，手掌一抬，朝裴晨的后颈劈去。一旁，莫玉牙眸子渐渐眯起，这是第一个能躲过他冰针的女人，也是第一个能从裴晨手里从被动变为主动的女人。太傅府这位嫡女，有意思。这边裴晨感觉到了身后传来的厉风，飞身一跃，躲过了凤微月的攻击。而凤微月又在此时伸手抓住了裴晨的脚腕，一个用力，生生将裴晨给扯了下来。裴晨一顿，在惊叹于这个女人力气大的惊人的同时，衣摆已经没入了温泉水里。正要抬手时，凤微月眼疾手快地抓住他，将他整个人按进了池水里。裴晨作为莫玉牙身边的贴身护卫多年，身手已然达到了超出绝伦的地步，可还是第一次在近身格斗的时候被一个女人欺负得这么惨。想罢，裴晨一鼓作气的运息，重新冲出了水面，抬掌朝着凤微月扫来。而此时人还未到，一道爽朗欢喜的女声已经传了进来：“儿子，母妃给你送吃的来了，你人呢？”一道欢喜的女声从温泉池外传了过来。听到这声音，凤微月稍稍出了神，一回头时脚下一滑，直直的朝着眼前的男人扑去，最后重重的跌倒在了那个健硕的胸膛上，撞得他一阵眼冒金星。不一会儿，一个穿戴华丽的贵妇人出现在了温泉池边。当看见温泉池边站着的莫玉牙以及靠在莫玉牙怀里的女人后，好看的脸上全是惊诧。这女子不是凤太傅家的那个花。梅太妃刚想说花痴，又觉得不妥。对于凤太傅家这位嫡女，往昔在莫玉牙面前的种种行为，她这个做母妃的自然是最清楚的。可她一直记得自家儿子很厌恶这个女人，没想到现已经进展到这个地步了，一同泡澡还抱在一起，那她岂不是来的不是时候？想归想，梅太妃心里头还是高兴得很。这么多年了，莫玉牙身边总算有个亲近的女人了，虽说是那个花痴，可好歹也是个女人。梅太妃越想越激动，似乎都想象到了自己即将可以抱孙子的样子了。太好了，这么多年了，本宫心里头一块大石头总算落地了。儿子你等着，母妃这就进宫请旨给你们赐婚。梅太妃说着，一转身就打算离开。对自家母妃这种脱线的行为，莫玉牙向来无奈，他眸子微微一掀，随即凉凉地往凤微月的方向看了过去。等等，莫玉牙唤了一声梅太妃，语气都跟着平缓了不少。第3章会不会直接来个母子混合双打？梅太妃回眸看向莫玉牙，凤微月实在不知道该怎么形容自己此刻的心情了。一个莫玉牙就难对付，现在又来了个梅太妃，等会儿会不会直接来个母子混合双打？毕竟他随身带着淬了毒的弯刀，刚刚又和裴晨动了手，很多人都会下意识的把他当成是刺客。母妃误会了，凤微月今日来是有求于儿臣。裴晨，送他走。莫玉牙微微吐口，面色带着凉意，声音发寒。凤微月眼露错愕，走？是哪个走？走黄泉那个走，还不跟上？裴晨刚刚没和凤微月分出胜负，心中嘀咕，算他今日好运。凤微月回过神，还有些呆怔的站在那里。真的要放他走？凤微月往莫玉牙看去，只见莫玉牙的视线此刻也正落在他的身上，更要命的是，莫玉牙手中正握着那柄弯刀。凤微月被这道目光瞪得浑身发凉，有种命脉被掐住的感觉。这个男人究竟是什么意思？刚刚明明就要杀了他了，可又改了主意。凤微月心中警铃大作，这种被人抓住把柄的感觉真的不好。可是眼下他什么办法也没有，罢了，先离开这里再说。在凤微月离开后，莫玉牙将那弯刀收进了衣袖里。秦越国的千蛇毒，呵，有意思。梅太妃往自家儿子看去，见他站在那里，笑了一声：“今天到底是怎么回事？你快和娘亲说一说，你真看上那姑娘了？”莫玉牙斜睨了他一眼，没有作声，往后园的方向走去。你别走啊，你个闷葫芦，你就不能告诉娘亲一下吗？娘亲到底什么时候才能抱上孙子啊？母妃，你话太多了。好吗好吗，是母妃错了，打扰你和人家姑娘鸳鸯戏水，下次母妃来之前，保证提前知会你一声，行不行？够了，越说越夸张。裴晨带着凤微月回到太傅府的时候，太傅府的大堂内正坐了不少的人。凤太傅坐在首位，一侧坐着他的侍妾安氏和庶女凤青羽，
凤青允不知在和凤太傅说些什么，引得凤太傅连连点头，表示满意。此时，眼见裴晨带着浑身湿透的凤微月走了进来，一看是裴晨带人进来的，凤太傅心中暗感不好。果真，下一刻只听裴晨冷冷地说：“凤太傅，麻烦好好管教府中这位小姐，下一次若在爬荣王府的墙偷看王爷洗澡，那么再送回来的可是一具死尸了。”裴晨说完，朝凤太傅俯了俯身，然后离去。凤微月却对着裴晨的背影喊了一声：“我没有偷看他洗澡，我说了，我是不小心掉进去的。”原地，凤太傅看着浑身湿透、妆容花了一脸的凤微月，整个人怒火中烧，狠狠地拍了拍桌子，怒吼道：“你这个混账东西，太傅府的脸都被你丢尽了，你简直是不知死活，竟然还敢偷爬进荣王府！今天我必定要清理门户。”太傅一直在朝中身居要位，而他更是教导了所有的皇子公主，凤家几代都是书香门第，却偏偏出现了凤微月这么个丢人现眼的女儿。一个嫡女三天两头追在男人屁股后面不说，每日更是打扮的花枝招展，浓妆艳抹，把太傅府的好名声败了个干净。凤太傅越想越气，对着管家说：“去，把我的鞭子取来。”一看凤太傅要动鞭子了，一旁的安氏与女儿凤青允对视一眼，两人的眼中皆有一丝幸灾乐祸。“我说大小姐，你也太夸张了，连荣王府都敢偷摸进去，那荣王殿下是何人？可是出了名的活阎王啊！要不是老爷曾是他的老师，恐怕你早已经死了不知多少回了。”安氏叹了口气，边说边往凤太傅看去。凤太傅一听这个，更加觉得无地自容。的确，那莫玉牙是什么性子，他最清楚不过。要不是看在他这个老师的面子上，是断不会留凤微月到现在了。凤太傅觉得愧疚，与此同时是觉得这个不像话的嫡女再也不能留了。下一次不知又要出现什么岔子了，凤家的脸丢不起。若再继续由凤微月胡闹下去，他已经无颜面对列祖列宗了。凤微月看着这场景，深知原主以前的种种行为已经让凤太傅彻底的失望。而最关键的，他想起来了。第4章，俗话说小女子能屈能伸。原主之所以每日浓妆艳抹、花枝招展的，都是这个庶妹凤青允告诉她，莫玉雅喜欢浓妆艳抹的女子，所以凤微月才成天打扮的人不人鬼不鬼的，以至于成为全京城的笑柄，也让为人严谨古板的凤太傅对她越来越失望。看着原主父亲投射过来的视线，里面失望、愤怒、生气夹杂在一起，又看看自己这狼狈湿漉漉的一身，凤微月气的暗暗磨牙，心里发誓，等过了这一劫，一定好好收拾这个凤青允。眼下先把凤太傅安抚完了再说。这时管家递来了一根鞭子，解释的话还没来得及说，凤太傅接过鞭子，二话不说就朝着凤微月抽了过来。一连灵巧的躲过几鞭子后，凤微月差点被鞭子带来的风给伤到，可见太傅已经生气成了什么模样。他眼珠子急转，突然一把抱住了凤太傅的大腿，大声的道：“父亲，你别动手了，今日的事情真的是一场误会，你松开我，松开！”误会？裴护卫刚刚都说得清清楚楚了，还有什么误会？凤太傅想把凤微月踢开，却发现凤微月力气特别的大，根本动不了。父亲，总之今日的事情就是一场误会，女儿向您保证，以后一定乖乖的听话，再也不去招惹荣王殿下了。凤微月挤出2滴眼泪，泪眼婆娑的看着凤太傅。与此同时，凤微月忽然觉得，没想到自己还有这么炸裂的演技。可她脸上化的浓妆早已经化开了，现在挤出了眼泪，模样看起来更加的糟糕了。凤太傅看着这张脸，越看越来气，什么话也听不进去。你给我让开！来人，来人啊，把他给我搬开！几个家丁跑了过来，做事要拉开凤微月，可一下子来了3个壮汉，都没能把凤微月给拉开。凤微月就像个牛皮糖似的，紧紧地抓着凤太傅的大腿。大小姐，你上次也是这么保证的，可后来呢？前脚刚保证，后脚就偷摸着去了皇宫门口拦荣王殿下上朝的马车，那一次文武百官可都看见了。安氏怕凤太傅就这么放过凤微月，又补上一句。这话一出，凤太傅的怒火达到了一个顶点。的确，那一次被文武百官看见后，他被笑话了足足好几日，甚至被气得大病了一场，只恨当时不知道要怎么处置这个不孝女。来人，给我打板子！凤太傅见凤微月死活不松开他，就让人打板子。这话一出，凤微月麻溜的松开了凤太傅。原主做的这些事情实在是不像话，也难怪凤太傅会气成这样。不过这里面也少不了安氏母女的挑唆，这2人时不时的出现在原主面前，透露给他一些莫玉牙的行踪，才让原主不时的去找莫玉牙。父亲，您再原谅女儿一次吧，女儿真的不敢了。凤微月露出一个委屈巴巴的表情。俗话说小女子能屈能伸，等过了这坎，她又是一条好汉。打！
给我狠狠的打！凤太傅吼道：“老爷，不能打，不能打呀！”一道女生从后院的方向跑了过来，还没等凤微月看清呢，整个人就被抱在了怀里。老爷，你若今日一定要责打玉儿，那就从我的尸体上踏过去吧。说话的人是凤微月的母亲白氏。看着白氏这位发妻，又看了眼白氏隆起的肚子，凤太傅喘了几口气，喝道：“慈母多半，凤微月今日闯下的这些祸，和你脱不了干系。白相姨，你太让我失望了。”就是啊，姐姐，要不是你屡次纵容凤微月，哪能有今日啊？荣王殿下要不是看在老爷的面子上，只怕咱们府早已经被抄家了。一旦如此的话，凤家百年基业可都被凤微月给毁了。安氏又趁机说道。凤微月总算发现了，这个安氏可真是个厉害的角色，句句话都拿着凤家来说事。凤太傅本就是个古板的读书人，为人又清高正直，自然是容不下凤微月这样的女儿。老爷，我白相姨以性命起誓，只要您饶了月儿这一次，若再有下次，我白相姨以死谢罪。白氏举起手对着凤太傅保证。凤微月看得心头一阵动容，没想到原主还有这样一位好母亲，只可惜原主到死都不明白这份真情。白氏是凤太傅的发妻，凤太傅对她也还有感情，加上白氏如今有孕在身，深深的叹了口气后，扔下了手里的鞭子。第5章空间手链，只此一次，下不为例。白氏脸色一喜，连忙拉了拉凤微月的衣袖。凤微月回神，紧跟着说：“多谢父亲，女儿以后定不会让父亲失望。从今日起，大小姐禁足北院，若是私自离开，直接打断腿。还有，夫人身怀6甲，以后没什么事，也不要出阁了。”换言之，白氏也跟着凤微月一起禁足。还有，凤微月禁足期间，你不得私下助她，要让她自己好好反省，放着好日子不过，偏偏要去折腾幺蛾子。凤微月到底还能不能好了？凤微月出大堂的时候，整个人终于松了口气。这穿个月一波三折的，差点小命就要交代在这里了。噗嗤，凤部长居然穿越到了一个花痴的身上，笑死宝宝了！一道嗤笑声忽然在凤微月的耳边响起。凤微月脚步一顿，感觉手腕处烫烫的，低头一看，当看到手腕处那串别致的手链后，眼前一亮，一股惊喜弥漫全身。他在现代研发的空间手链竟然也跟着自己来了。不过这个空间手链目前只是一个半成品而已，时灵时不灵，还没完全开发研究好。如果开发好的话，这个空间手链有一个强大的商铺系统，可以用相应的积分值来换现代各类顶尖的药物、食物、武器等等。空空，你居然和我一起来了！凤微月用意念和空间手链对话。对啊，宝宝很倒霉，跟着你一起来了。空间手链叹了口气。凤微月很想当场狂笑出声，真是天不绝他啊！被丫鬟带路回到北院，凤微月还没进屋，脸就冷了下来。这原主果真是个不受待见的主。这北院偏僻就算了，而且还是府中下人们住的地方，不过也怪不得凤太傅，谁让原主以前那么作死。去房间的路上碰见不少府里的小丫鬟，但一个个看见了凤微月就和没看见似的，有的甚至还当场翻了几个白眼。凤微月实在太累了，现在也懒得和他们计较。进了房间，房间里的陈设也简简单单。凤微月第一眼就注意到了桌上的一面铜镜，走了过去，当拿起铜镜，看着铜镜内出现的人脸后，整个人吓得一颤。我去，这一脸鬼画符的人是谁？凤微月又看了眼，最后才发现这个鬼画符好像就是他，简直了！按说原主不过也就是个15岁的小姑娘，怎么把自己画成了这个鬼样子？难怪刚刚莫玉牙都不拿正眼瞧她，哪有打扮成这样追男人的？凤微月实在看不下去了，直接拿起衣袖，把脸上那些胭脂水粉擦洗干净。很快，镜子里面露出了一张白皙甜美的小脸，虽然头发什么都还乱糟糟的，但一股清华灵韵之气却弥漫出来。见到自己真正的容貌后，凤微月才知道凤青允为什么诓她了。她听说凤青允是京城第一美人，但现在和原主这张脸比起来，就显得俗气很多了。我想沐浴。凤微月对着此刻站在房间里监视她的2个小丫鬟说。2个小丫鬟对视一眼，其中一个冷哼一声，不屑地说：“想沐浴啊，自己打水去啊，没长手吗？真以为自己是来这里享福的吗？”凤微月没想到这小丫鬟脾气这么大，可是衣服还在身上，整个人黏糊糊的。带路。凤微月说。小丫鬟听闻，转了身，直接往外走。不一会儿，凤微月被带到了一个大水缸前，小丫鬟扔给她一个桶，自己接水去。一旁有不少小丫鬟看见这一幕，跑来围观。看着凤微月一副吃瘪的样子，胆子大的已经笑了出来。你们看看她这副鬼样子，别说荣王殿下要被吓跑了，连鬼看了都能当场吓死。我都替她丢脸，亏她还是府中嫡女，和2小姐简直没法比。2小姐就像是高贵的白天鹅，至于她吗？
带着凤微月来水缸边的小丫鬟直接接了话，可不就是个癞蛤蟆？哈哈！一群人狂笑了起来。凤微月听着这些话，嘴角一抽。凤太傅他能忍一忍，这些个玩意儿还忍个毛？你过来！凤微月朝那带头的小丫鬟招了招手，顺便踢了踢脚下的石子。依照原主的印象，这个小丫头好像叫如冬。如冬看着凤微月，瞪了一眼她，怎么了？大小姐该不会打水吧？如今都住到北院来了，还不赶紧摆清身份吗？你啊！如冬忽然觉得膝盖一软，在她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整个人已经掉进了面前的大水缸里。第6章，你们觉得我贱吗？水缸很深，如冬不会水，在里面扑腾了半天。一旁的几个小丫鬟也都吓坏了，都趴在水缸边喊着：“如冬姐姐，如冬姐姐！”凤微月嗤笑一声，走了过去，一伸手把如冬给捞了出来。如冬出了水缸，还在地上扑腾了好久，又连咳了几口水出来。谁？是谁？如冬环顾了一下四周，气愤地说：“刚刚明明是有人踢了他，他才会掉进水缸里的。如冬姐姐，是你自己脚滑掉进去的。”一个时尚的小丫鬟说：“刚刚他们所有人都离如冬很远，亲眼看见如冬自己脚下一扭，才掉进里面的。”如冬抹了把脸上的水，回想一下，竟然觉得记忆有点恍惚。哎呀，沐浴去了。此时，只见凤微月顺手拿起水缸边的2个水桶，两手一晃，提了满满2大桶水，往房间走去。身后一个个小丫鬟都惊呆了。平时他们提1桶水都费劲，大小姐提2桶水，怎么和拎小鸡似的？凤微月沐浴后，打开衣柜的时候，差点被里面这一片万紫千红的景象给亮瞎了眼。所有的衣服都太惊悚了，紫色的打底，配上大片大片的牡丹花，要多俗气就有多俗气。凤微月翻了半天，最后在衣柜的角落里翻到了2件素净的衣服。衣服的料子不错，颜色也够素雅，但估摸着是前2年的款式了，穿在身上已经短了一截。不过不碍事。如冬和喜儿进来的时候，差点没认出来眼前的人。见惯了大红大紫的凤微月，此刻见到衣衫素雅不施粉黛的她，竟然有些不习惯了。尤其是如冬，心底不断的犯怵。二小姐一直被誉为京城第一美人，可如今看看大小姐，分明比二小姐美上了许多。看来她明天得去二小姐那里一趟了。凤微月有些累了，躺在床上的时候，整个人觉得硌得慌，这床板也太硬了。晃了晃手腕，凤微月忽然想起什么，开始用意念和空间手链对话。空空，给我来一套舒服点的床单被褥行不行？空空回答：请看以下获得积分的方式，若是达到，可以换50积分。方式1，让这2个丫鬟骂你一声贱人。方式2，让他们对骂一声贱人。凤微月一脸黑线，作为彼此的天使，你能不能不这么皮？你这样岂不是毁了我一世英名？思来想去，凤微月觉得还是让他们骂自己一声贱人比较方便。大丈夫能屈能伸吗？何况她是个小女子，简直伸缩自如。想了想，凤微月从床上坐了起来，摸了摸下巴，看着喜儿和如冬。喜儿和如冬见凤微月看着他们，也都一脸不悦地瞪着她。如冬先开了口：看什么看？你又在打什么鬼主意？你们……凤微月顿了顿，然后郑重其事地开了口：你们觉得我贱吗？听到这话，喜儿和如冬仿佛被雷劈了一样。如冬下意识地脱口而出：废话，你不贱谁贱？你可不就是这京城最贱的贱人。第7章，滴滴，任务完成。如冬姐，喜儿觉得如冬说的有些过了，拉了拉如冬的手臂。凤微月心里委屈，你们要不要这么直白？可好在顺利完成了任务。滴滴，任务完成，成功获取50积分，可兑换任意商品。空空的声音在凤微月耳边传来。凤微月心头一喜，用意念点进系统里，选择了床单被褥这一栏，最后花了26积分，换了一个天鹅绒4件套以及一条蚕丝被。空空的声音又一次响起：滴滴，你换取的物品已经藏在了你的柜子里，目前仅剩24积分。凤微月起身走到了柜子旁，打开了柜子，果真看到刚刚兑换的物品整整齐齐地摆在了里面。凤微月一脸欣喜，把4件套铺开，又把被子换上。一旁喜儿和如冬看着这一幕，相互对视了一眼，两人的脸上都是同样的疑问：哪来的床单被褥？而且款式这么新颖。喜儿下意识地上前看着凤微月的那床被子，一脸的惊叹。他们平时用的被子都是由粗布缝合起来的，从来没有见过针脚这样细密又柔软的被子。这是我母亲给我的。凤微月知道他们的疑惑，随口一说。一听是白氏给的，喜儿和如冬也没什么疑惑了。白氏是府中主母，又是学士府的千金，什么好东西没有，接济女儿一点也是正常的。第二天一早，监视了自己一晚的如冬出门洗漱，喜儿留在屋子里看着凤微月。凤微月在床上躺了一会儿，观察了一下这个喜儿。
只见喜儿双手拢在一起，似乎在抚摸他的小指。好像……凤微月仔细想了下，好像昨晚见到喜儿的时候，他的双手就一起握在一起。难不成他的小指？凤微月起身走向了喜儿，走近后一把抓住了喜儿的右手。啊！喜儿刹那间疼得脸色一白，惊呼一声：“你要干嘛？”凤微月摸了一下喜儿的小指，标准的小指骨折。顷刻间，他有些佩服这个小丫头，小指骨折那是何等钻心的疼，她竟然不声不响地忍到现在。小指骨折了，为什么不去治？凤微月问。喜儿没想到自己会被大小姐发现这个，连忙缩回手，别过眼去，一声不吭。她是前几天干活不小心摔的，结果小指直接摔断了。当时疼得她钻心挠肺，可她偷偷去过医馆，医馆的大夫说要20两银子才能治，可她一个小丫鬟，1个月就8000的银子，哪来的20两？她只能作罢，一直忍到现在不吭声。凤微月用剩下的积分在空间里换了一些接骨的工具，重新抓着喜儿的手，帮她开始正骨。幸好骨头没有错位，用这个小夹板固定一段时间就会恢复。凤微月利落地帮喜儿包扎好了小指。喜儿呆呆地看着凤微月，又低头看了眼被固定住的小指，一脸不可思议：真的还能恢复吗？他原本以为他的小指就这样的废了，甚至还在想，万一哪天被府中的人发现他的小指废了，会不会把他逐出府去？毕竟能在太傅府当差，首要的一点就是必须身体完整又健康。当然了，这不是什么大问题。凤微月朝他眨了眨眼，不知道是不是心理作用，喜儿忽然觉得疼了好几天的小指就这么不疼了。忽然，喜儿想起以前自己的娘亲生了病，需要一笔药材费，可她一个做下人的，哪里有那么多的钱，只能眼睁睁的让娘亲等死。后来那一日，她在屋边哭了好久，等来了一道不耐烦的声音：“谁在这里哭？晦气死了。”第8章笼络人心。他一抬头，只见浓妆艳抹的凤微月朝这里走来，一脸嫌弃地看着他。喜儿吓得止住了哭，可还在不断的抽泣。这时，旁边有人告诉大小姐，奴婢听说喜儿的娘亲病重，喜儿买不起药材，这点破事也值得哭哭啼啼的。你把这个簪子拿去当了，给你娘亲买药材吧，以后别来这里哭了，吵得本小姐头疼。凤微月拔下头上的一根珠钗，扔到了喜儿的脚边，然后骂骂咧咧地走了。喜儿看着那根价值不菲的珠钗，愣了好久。一想到这些，喜儿觉得自己实在是羞愧。大小姐明明有恩于自己，可自己竟然像个白眼狼一样，和那些下人们一样，觉得大小姐是府中的耻辱。喜儿的眼泪哗啦啦的就下来了。大小姐，从前是奴婢不对，奴婢对不起您。喜儿向凤微月认错。凤微月看着她的模样，不过是个12来岁的小丫头而已，没什么主见，如今能认识到这些，倒也不晚。凤微月扶了她一把：“你起来吧，我不怪你。”真的吗？喜儿吸了吸鼻子，一脸激动地看着凤微月。凤微月点头：“奴婢以后一定只听大小姐一人的话。”喜儿向凤微月保证。在这异世生存，到处都是敌人可不行，总要先收拢几个人心。如东回来的时候，喜儿已然和凤微月一条心了。如东依旧是那副蛮横又嫌弃凤微月的样子，但看着素面朝天的凤微月，心里头有些的不爽。你不梳妆了吗？懒得化妆了，我觉得我这样就挺好的，不会惹父亲生气。凤微月边说又边照了照镜子。如东一怔，想了想，决定先去把这里的情况和二小姐说一遍。于是对着喜儿说：“你在这里盯着她，我出去一趟。”是，如东姐姐。如东走后，凤微月朝喜儿招了招手：“你过来，坐。小姐请说，奴婢站着就行。”喜儿现在对凤微月是又敬又怕，但大多的还是心里那股对凤微月过意不去的感觉。别怕，就是有些问题想问问你。凤微月拍了拍身边的空位。喜儿还是不敢坐，站在凤微月的身边。小姐有话就问，奴婢一定如实说。那也行。凤微月想了想，先问了第一个问题：现在是什么朝代了？闻言，喜儿仿佛被雷劈了一般，定住了看着凤微月，眼中满是错愕。哎呀，我这不是平日里都追在荣王殿下身后跑吗？日子过得稀里糊涂的。凤微月胡诌了一个借口。喜儿想想也是，而后将现在的朝代背景一一道来。说的过程里，凤微月凭借原主的记忆也能想起来一些事情。他如今所在的朝代叫做印北朝，一个历史上根本不存在的国家。如今的皇帝叫做莫敬然，年仅20，是皇长孙。太子骤逝，先皇心痛难耐，故立皇长孙莫敬然为皇帝。莫敬然才刚登基半年，膝下还无任何的子嗣。朝中的一些亲王，如今基本都是皇上的皇叔们。莫玉牙则是其中一位，排行第6。提到了莫玉牙，喜儿一脸紧张地拉着凤微月的手：“小姐，老爷如今动了怒，你可万万不能再遐想荣王殿下了，毕竟荣王殿下人称活阎王，万一他哪日对你……”第9章，听说荣王殿下不喜欢女人。莫玉牙的本事，凤微月已经领教过了。
来到这里，已经不止一次听人说莫玉牙在应北朝权势滔天，权倾朝野，手段更是凌厉，因此人称活阎王。既然莫玉牙是这么个狠角色，那为何昨日最后竟然放过了他？原主那柄淬了毒的弯刀，毒性猛烈，带着这样一个利物在身边，也不知道究竟是何用意。莫不是这么多年没追上莫玉牙，准备来个同归于尽？凤微月蓦地觉得后背冒起了冷汗，心想着下次见到莫玉牙，还是躲得越远越好吧。你说莫玉牙既然这么厉害，先皇为什么不把皇位传给他？凤微月想了想，道出心中疑惑。喜儿吓得立即捂住了凤微月的嘴，小姐，这种话可不能乱说。凤微月点点头，关于荣王殿下的那些事情，咱们这些做下人的自然是不了解的。这么多年来，奴婢只听过荣王殿下一个传闻。喜儿怯怯地看了眼凤微月。什么？凤微月好奇地问。喜儿看着凤微月，有些难以启齿。听说荣王殿下不喜欢女人。凤微月一下子就想歪了，难不成莫玉牙这人？喜儿，我在这府里没有站稳脚跟之前，以后对外你与我还是保持距离吧，以免拖累了你。打听到了一些关于应北朝的事情，凤微月眼下得好好合计合计将来的事情了。这时门被人敲了敲，紧接着如东直接推门进来，一脸高傲地看着凤微月：“二小姐来了，快出来迎接吧。”凤微月感觉自己听到了一个大笑话。凤青允不过就是个庶女，摆这么大的架子也不怕闪了腰，让她进来。凤微月坐着不动，吩咐凤青允进来。如东眼神一变，就在这时，一道婀娜多姿的身影缓步走进了厢房里。凤青允穿着一件玉色堆花锦裙，身材纤细，皮肤细腻如温玉柔光，樱桃小嘴不点翅，娇艳若滴，一颦一笑之间娇媚如月，楚楚动人。凤微月感叹，不愧是京城第一美人啊。凤青云也在见到凤微月面容的时候，整个人面色一变，眼中划过一抹的惊诧，但转瞬即逝。见过姐姐。凤青允朝着凤微月微微行礼。凤微月倒也客气，笑了一声，坐吧。凤青云点头，在凤微月身旁坐了下来。一坐下，凤青允微微垂眼，露出一副我见犹怜的模样。昨日父亲发了怒，教训了姐姐，妹妹当时心里害怕极了，才没有替姐姐说话，姐姐不会怪我吧？凤微月看着这好大一朵白莲花，一脸热忱地说：“怎么会呢？我知道妹妹的心地一贯的善良。”凤青允微微点头，又盯着凤微月的脸看了半天，说：“姐姐今日怎么没有用胭脂水粉？这素面朝天的，实在没有往日的惊艳。”说完，凤青允朝着自己的贴身婢女铃铛使了个眼色。铃铛走了过来，拿着一个锦盒放到了桌上。这些是我新买的胭脂和水粉，给姐姐用吧。凤青云打开锦盒，里面放着不少的瓶瓶罐罐。凤微月揭开盖子看了一眼，整个一个调色盘，没一个能看的，也就原主单纯，整日被凤青允忽悠的找不到北。这些颜色不错。凤微月随口夸了一句。见凤微月满意，凤青允稍稍安定了一些，但看着凤微月这张脸，怎么看怎么不舒服。儿时他就听安氏说，女人的容貌将会是最大的护身符。从那时起，他就对自己的美貌格外的自信。直到有一天，他见了凤微月，那张脸才算得上是倾国倾城。有凤微月在，他注定是要低一头的。可他又怎能甘心如此？对了，方才我出府了一趟，见到荣王殿下的马车去西边了，估摸着是去茶楼了。凤青允随口一说，凤微月却是眼前一亮，激动地抓着凤青允的手臂：“真的？你说殿下去西边茶楼了？”第10章，大小姐又溜出府了。没有，我说错话了，姐姐你可千万不要往心里去啊，万一被父亲知道了。凤青允露出一副很害怕的样子。你说的对，我什么都不知道。凤微月一边说着不知道，一边已经激动地站了起来，拿起桌上的瓶瓶罐罐，就走到铜镜前，开始往脸上抹。凤青允看着这幅情景，唇角露出了得逞的笑意。蠢货，还真是一点就上钩。妹妹还有一些事情要做，先不打扰姐姐了，改日再给姐姐送些胭脂水粉来。凤青允对着已经画了半边脸的凤微月说。凤微月连连点头说好。凤青允走后，如东站在了屋子里，忽然惊呼一声：“瞧我这记性，北院的后门我忘记关了，我先去关门。哎呦，不行，我的肚子好痛，我先去茅房。”说完，如东往茅房的方向跑去。凤微月听到如东的话，探头往外看去，接着又从衣柜里翻出那件紫色的牡丹长裙套上，出了房间，往北院的后门跑去。北院的后门果真开了一条缝，凤微月看了眼四周，蹑手蹑脚地跑了出去，再合上了北院的门。门关上的一刹那，如东的身子探了出来，唇角露出一抹讥诮的笑容：“快去禀报老爷，大小姐溜出府去找荣王殿下了。”此时，凤太傅的书房里，凤太傅、安氏以及凤青允正在品着一幅凤青允新作的词。凤太傅看着这精妙的词段，连连称赞凤青允，眼中是藏不住的骄傲。青儿又有进步了，
这词段就算倒退20年，我都写不出来。安氏也曾是京中有名的才女，当年和凤太傅也是在一次文人雅士的聚会里认得，自此心生了情意。凤太傅满意的笑着，青儿时乃我太傅府的骄傲，不像那个逆女。说起凤微月，凤太傅又是一阵的失望，叹气。凤青允适时出生，父亲别难过，方才女儿去见过姐姐了，姐姐已经知晓了悔改，并且向女儿保证再也不会去见荣王殿下。如若这样，那就好了。凤太傅心情稍微放松了一些。正在这时，书房的门被人敲响。老爷，不好了，大小姐又溜出府了，据说是去西街见荣王殿下了。如东慌乱的声音在门外传来。一听这话，凤太傅刚刚压下去的怒意腾的一下又窜了出来，连喘着粗气，怒骂道：混账！这个小畜生实在不知悔改，今日我定要杀了他！凤太傅说着，在书房找了一圈，最后在一个盒子里找到了压箱底的一柄长剑。一旁，凤青云已经落下了2行眼泪，捂着心口：怎么会这样？姐姐明明才答应过我，不会再做出让太傅府蒙羞的事情。凤青允说着，越哭越伤心。安氏搂着凤青允，安慰道：青儿，这可不怪你，你从前劝了大小姐多少次了，她哪次听你的了？哎，咱们太傅府如今在京中实在没脸了。这边看着乖巧懂事的凤青允，再想起凤微月，凤太傅此刻满脸的杀气，二话不说，直接揣着长剑出门，直奔北院。第11章，你是何人？凤青允和安氏也紧跟在后面。出了书房的时候，凤青允和如东对视一眼，如东对着他点了点头。凤青允的眼中虽然布满泪痕，可唇角却抑制不住弯了起来。凤微月，今天你死定了！北院所有的下人正在新一天的忙碌，突然北院的大门被人一脚踹开，众人只见凤太傅怒气冲冲地跑了过来，直奔凤微月所住的房间。春雪此时从里面跑了出来，见到了凤太傅后，一脸惊慌：见过老爷，见过安夫人、二小姐。凤微月呢？凤太傅吼道。闻言，春雪眼神闪躲，慌乱地指了指：回禀老爷，大小姐，她。看着春雪这副支支吾吾的样子，凤太傅更是断定凤微月溜了出去。父亲，您别生气，大姐姐一定不是故意的，说不定她出府办别的事情呢。凤青允急急地跑了过来，跪在凤太傅的腿边：青儿，你别替她说话，她不值得你为她求情。凤太傅杀意已决，今天无论如何都要清理门户。凤青允摇了摇头，她是女儿的姐姐，女儿不忍心看着姐姐和父亲闹成这样，父亲您别生气了好不好？凤太傅看着这情景，心中对凤青允的喜爱又深了一层。如此一个乖巧懂事的女儿，若她是府中嫡女就好了。凤太傅心里头隐隐有了一个决定。安氏也罕见地劝着凤太傅：老爷，为了大小姐气坏了身子不值当，咱们别气了好不好？大小姐既然那么喜欢荣王殿下，要不咱们改日去求求皇上？你在胡说什么？凤微月这种小畜生怎么配嫁给荣王殿下？凤太傅的怒火又涌了上来。来人啊，去把凤微月给我抓回来，他若是不从，当场诛杀。凤太傅下了死令。诛杀！凤青允差点笑出声来，但生生憋了回去。就在府中护卫即将出府的时候，眼前一直紧闭着的大门忽然打开，露出一个简雅的身影。怎么回事？吵吵闹闹的，耽误我抄经书。一道甜美软糯的声音从门口传来。听到这声音，凤太傅往门口看去。当看清门口站着的人后，凤太傅微微一愣，下意识地脱口而出：你是何人？凤微月要的就是这个效果。听到这话，一脸疑惑：父亲连女儿都不认得了吗？女儿？凤太傅大惊，细细一看后，才发现眼前这个面容干净、穿得素雅的女子，竟然是那个逆女凤微月。他记不清有多久了，每次见到凤微月都是一张大花脸，以至于都忘了她本来的面容。现在仔细一看，发现竟然就是凤微月。你怎么在这里？你不是……凤太傅没有说出后半句。与此同时，凤青云也是一脸见了鬼的样子，急忙往如东看去。如东一脸慌乱，摇了摇头，表示自己也不知。他刚刚明明看见大小姐偷跑了出去啊，而且化着浓妆，穿着大红大紫的衣服，怎么才短短片刻就……凤微月皱了皱眉，回答凤太傅的话，一副乖巧懂事的样子。不是父亲让女儿禁足在此吗？昨日父亲教诲女儿过后，女儿深感惭愧，自知给太傅府丢脸了，因此女儿一早起来就开始抄写经书。凤微月说着，又跑到了屋子里，把自己刚刚抄写的经书递到了凤太傅的面前。凤太傅看着这一沓经书，一时间不知道该说什么才好。父亲拿着剑做什么？凤微月看着凤太傅手里的剑，好奇地问。这下子轮到凤太傅有些不好意思了，拿着手里的剑，拿也不是，扔也不是，为父锻炼身体。凤太傅胡诌了一个借口。这样啊，那女儿不打扰父亲锻炼身体了，女儿继续去抄经书了。
凤微月说着就要回房间，看着凤微月的背影，凤太傅张口喊道：“等等！”第12章奥斯卡影后。凤微月回眸看着凤太傅，父亲还有什么吩咐吗？凤太傅仔细的看了他一眼，不知是不是打扮的关系，感觉凤微月的眼神都跟着清澈了许多。顿了顿，凤太傅不自在的说：“你这2年个头长得快，衣服都短了，一会儿为父着人给你送些新衣来。”多谢父亲。凤微月扬起唇角，笑眼弯弯的看向凤太傅，这明媚的笑容，凤太傅越看心里不是滋味。但愿这丫头是真的想通了。凤微月准备回屋时，脚步忽然一顿，往凤青允看了过去。对了，妹妹，姐姐。凤青允看着凤微月，心里面莫名有不好的预感。果真，下一刻只见凤微月从屋里抱着一个锦盒出来，递给了他。你早上送来的这些胭脂水粉，颜色太鲜艳了，我不太喜欢，你留着自己用吧。凤微月把那些胭脂塞到凤青允的怀里，也不知是不是故意的，力气用的大了一些，几盒胭脂的盖子被打了开，露出了那些花花绿绿的颜色。凤青允呼吸都跟着一滞，下意识的往凤太傅看去，只见凤太傅也正盯着那些胭脂看着，眼中染着不悦。青儿，这是你送他的？凤青允一惊，连忙跪了下来，挤出了几滴眼泪，一副我见犹怜的模样。是女儿送的，请父亲责罚。好端端的，你送他这个干什么？凤太傅的语气不知不觉的加重。女儿怕姐姐禁足期间心情烦闷，就想着既然姐姐不能出门，那装扮一下也是好的，这样姐姐心里也能高兴一些。姐姐高兴懂事了，父亲也就高兴了。凤青允说到最后，眼泪已经大颗大颗的落下。凤微月看着这一幕，真想当场给她颁个奥斯卡最佳女主角。这演技生在古代真是可惜了，这种说哭就哭的本事放在现代，影后奖估计能拿个手软啊。安氏见凤青允被摆了一道，连忙上前往凤微月看去。大小姐，既然你不喜欢青儿送你的胭脂，那你为何当时不去收，现在才说不喜欢？话落，凤太傅等人又往凤微月看去。安氏话里的意思很明显，凤微月就是故意欺负凤青允的。凤微月对上安氏的视线，朝他微微一挑眉，那眼神在说他就是故意的，怎么样？可当安氏想要继续说下去时，只见凤微月也噗的一声跪倒在凤太傅的腿边，抖了抖肩膀，想要挤出眼泪，却发现压根挤不出来，只好用可怜巴巴的语气说：当时二妹妹给我送胭脂的时候，告诉女儿荣王殿下去了西街，女儿当时下意识的就想涂抹胭脂出府，可后来一想，不对啊，女儿已经答应父亲不能再去招惹荣王殿下了，也不能再丢太傅府的脸了，所以要这胭脂也属实浪费了，不如还给二妹妹吧。凤微月的一番话又将局面改了。姐姐，我何曾告诉你荣王殿下去了西街？你可不要污蔑我。凤青允没想到凤微月今日会把这件事情抖出来。往昔他把荣王殿下的行踪偷偷告诉给凤微月时，凤微月心里美滋滋的，从来不会把他抖出来。今日凤微月怎么和变了个人似的？是你告诉我的啊，不然我怎么会知道这事儿？凤微月一脸无辜的看着凤青允。事已至此，凤太傅也不糊涂。第13章，我想吃大肘子。凤微月如今都被禁足在此了，哪里会知道荣王殿下的消息？但青云也一定是无心的。行了，都别闹了，既然今天是一场误会，那这件事情便就此过了吧。凤太傅不想再纠结这件事。话落，又朝凤青允看了眼，而后若有似无的说：以后没什么事就少来这北院走动，微月既然在此禁足，那等他真正悔过的那一日，为父自会解他禁足。是，父亲。凤青允低着头，强压心中的不甘，应下了凤太傅的话。想罢，凤青允又抬头看了眼凤微月，见他还是一副一脸懵懂的样子，也不知道刚刚这一切凤微月究竟是无心还是有意。一行人走后，北院又恢复了安静。凤微月回到了厢房里，喜儿这才松了口气：小姐，你刚刚吓死奴婢了，奴婢还以为你真去找荣王殿下了。凤微月微微勾唇，扫了眼喜儿：我像是那种没事找事的人吗？喜儿张了张嘴，又将到了嘴边的话咽了回去，心中暗忖：您太像那种人了好吗？凤微月这会儿心情却美滋滋的，今天给了凤青允一个小小的警告，现在还不知道他气成什么样了呢。砰！此时房门被人蛮横的推开，只见如东一脸怒容的走了进来，手里端着一个托盘，吃饭了。凤微月的确是饿了，起身走到桌边，看见桌上的饭菜后，顿时傻了眼。一碗米饭，一碟青菜，一碟豆腐，他是禁足，不是出家呀？特么的，给个辣椒拌饭都比这个强啊！如东看见凤微月的表情，心情稍稍好了一些，冷笑一声：大小姐，你如今在这里禁足，吃穿用度都得和咱们下人一样，别嫌弃了，不然下一顿要3个时辰以后。说完，把饭菜往桌上一放，就走了出去。你们平时就吃这个？凤微月看向喜儿，喜儿摇摇头，
平时还有一个荤食的，只是……喜儿没有说下去，凤微月心里也明了，只是要故意刁难他而已。小姐等奴婢一下，奴婢去把自己那份荤食给您送来。喜儿说着就要往外走，凤微月拉住了他，没事，这些菜挺好的，我也不想吃荤食，太油腻了，你自己吃吧。说完坐了下来，端起了米饭吃了起来。吃了几口，见喜儿还站在一旁，就说道：你也去吃饭吧，这段时间别离我太近，以免拖累你了。他们若是在背后说我坏话，你也一起说。喜儿明白凤微月的用心，心中对凤微月更加的改观。在喜儿离开后，凤微月立即放下了筷子，看着这一桌子连点油水都没有的素菜，实在没什么胃口。熬了一下午，到了晚饭点的时候，如东又准时来送菜。青菜没有了，就剩点白豆腐了，委屈大小姐了。如东放下了一碟白豆腐，一碗米饭，一脸幸灾乐祸地看着凤微月。凤微月摆手示意他出去，只是如东出门的时候不知怎地，左脚绊了右脚一下，生生地摔了个大跟斗，趴在地上半天起不来，最后还是灰溜溜地离开了凤微月的门口。如东走后，凤微月用意念和空间项链对了话：空空空空，我想吃大肘子。呸，就剩6个积分还想吃大肘子，你在做什么美梦呀？凤微月趴在桌上，语气软糯的道：那6个积分能换什么吃的吗？咚咚，话刚说完，有2个东西从天而降，砸在了凤微月的脑门上。凤微月揉了揉脑袋，随后只见桌上多了2个东西，顿时凤微月眼前一亮，卧槽，方便面！第14章商机啊！方便面这种东西，在现代他都快吃吐了，可放在现在，那可是比大肘子还要香的东西啊！凤微月亲了一口空间项链，然后美滋滋地拆开了方便面，往厨房走去。这会儿北院的下人们都在吃饭，厨房里并没有什么人。凤微月找到了开水，开始泡面。几分钟后，泡面的香气飘了出来。闻着这一阵阵红烧牛肉面的香气，凤微月不争气地咽了咽口水。而就在这时，有2个吃过饭的下人端着一些餐盘进来洗碗，一进来就闻到了一阵阵扑鼻而来的香气。见丫鬟们来了，凤微月端着方便面走了出去，往房间走去。临走前还把另外一盒泡了的一起带走。那些小丫鬟们一路顺着香味看去，只见凤微月手里捧着一个红色的小桶，边走边吃，似乎像是在吃面条似的东西。一直到凤微月身影消失不见，小丫鬟们才回过神。其中一个感叹：这个面好香，感觉很好吃的样子。凤微月在房间吃面时，喜儿走了进来，闻到这味，喜儿新奇地看了眼凤微月：大小姐，你在吃什么？吃面啊，你要吗？凤微月顺手把多泡的一盒给喜儿。方便面这东西，刚吃第一口的时候感觉能吃一锅，吃了一盒后就感觉再也吃不下了。喜儿走近，有些不可思议地看了眼凤微月手里的东西：大小姐，这个是哪来的呀？是京中新出的吗？是之前荣王身边一个江湖术士给我的，叫方便面，我一直藏着没吃。凤微月随口胡诌一个，反正也没人会去问莫玉牙。喜儿看着凤微月这样，顿时感觉饿了，一走近就闻到了阵阵香气，不由自主地说了一句：好香啊！然后学着凤微月的样子，拿起了叉子吃了一口面。下一刻，只听喜儿惊呼一声：大小姐，这个面也太好吃了吧！奴婢第一次吃到这么好吃的面。是吧？好吃你就多吃一些。凤微月道。顿了顿，喜儿又有些迟疑，试探性地看向凤微月：奴婢能和院子里的姐妹们一起分享吗？行啊。凤微月倒是觉得无所谓，毕竟这懂得分享也是好事。喜儿谢了声凤微月，便端着凤微月给的面走了出去。院子外，先前在厨房的2个小丫鬟见到喜儿端着这个面出来后，立即迎了上来，凑近仔细看了一眼。喜儿，你在吃什么？小丫鬟明知故问。大小姐给的，很好吃，你们要试试吗？喜儿问道。一听这话，小丫鬟们终于忍不住了，上来吃了一口。吃完一口，也是一副意犹未尽的表情。另一个小丫鬟也忍不住，同样吃了一口，吃完也是一脸惊呆。这时，又有几个闻到香气的小丫鬟走了进来，见喜儿他们在吃一个很新奇的面，纷纷的表示想要尝一尝。一桶方便面愣是被7、8个小丫鬟一人一口分完了，最后连汤都没有放过。喜儿姐姐，这个也太好吃了，何况我还是第一次见到这种东西。凤微月坐在房间里，再看那边几个小丫鬟围成一团，忽然就嗅到了一股商机。第15章，你好猥琐呀！这里的人都没吃过方便面，方便面这东西又便宜又实惠，如果他能多搞一些来卖，那他岂不是可以赚点银子了？虽然赚这些小丫头的钱有些不地道，可现在在这一世，人生地不熟，加上她又是个不受宠的嫡女，实在是太缺银2磅身了。凤微月越想越可行，
仿佛已经看到自己数钱数到手软的场面了。可嗨嗨！凤微月适时咳了一声：“喜儿，进来一下。”小丫鬟们往凤微月看了过来，只见凤微月不知何时站在了门口。见到凤微月，一个个这才反应过来，自己刚刚争先抢后的在吃凤微月的东西，于是一个个表情变得古怪又别扭起来。喜儿姐姐，你能不能去打听一下，这个面是哪里来的啊？一个小丫鬟问道。喜儿看穿了他们的想法，低说一句：“要不我等等去问问大小姐。”进了门后，喜儿将小丫鬟们的想法表达给了凤微月。凤微月见鱼儿们都上钩了，轻笑一声：“有啊，我那里还藏了好几大箱呢，都是向那江湖术士买的，而且也不贵，顶多一袋几文钱吧。”这么便宜？喜儿有些难以置信。对啊，你可以帮我去统计一下有哪些人要。凤微月道。喜儿点头应下，重新走了出去。重新走回院子后，那些小丫鬟一听只要几文钱，一个个都激动坏了。凤微月吃饱喝足，沐浴过后就躺在床榻上，开始用意念浏览空空新给的增加积分要求。毕竟有了积分，他才能变出几大箱的东西来。空空给出了3个选项：一，去拔10根安氏的头发，得100积分；二，让安氏吞下一只蟑螂，得100积分；三，去偷安氏今晚穿的小内内，得200积分。看到第3条，凤微月皱起眉头，道了一句：“空空，你怎么回事啊？怎么那么猥琐啊？”空空傲娇道：“哼，爱去不去。”凤微月看了看这3个选项，好像还是第1条比较可行吧。想罢，凤微月从床榻上坐了起来，吹灭了房间里的蜡烛。差不多等到了子时后，凤微月打开了厢房的后窗，看了眼窗外的夜色，眼露一丝金光，跳了出去。凭着原主留下的一些记忆，凤微月一路往安氏住的院子跑去。在这黑夜里，身姿轻巧灵动，宛若一只灵巧的黑猫，游刃有余地行走在太傅府的每一个角落，躲过了一个又一个护卫的眼线。很快，凤微月就摸到了安氏所住的院子。已经过了子时，安氏的院子里只有2、3个护卫守在那里。凤微月从地上捡起几颗石子，缩在一个角落里，打出了手中的石子，对着他们后颈的穴道打去。石子小巧又精准，很快那几名护卫身子一软，倒头跌坐在了地上。凤微月凌空一跃，攀上了高墙，进了安氏的院子，直奔主屋。过程中，凤微月又紧张又觉得刺激。溜进了主屋后，只见安氏的贴身丫鬟平儿正坐在卧房的门口打瞌睡。凤微月同样用石子击中了平儿的穴位，让平儿陷入了短暂的深睡眠中。吱呀！凤微月轻手轻脚地推开了安氏卧房的门，房间里正传来一阵阵低鼾声和一阵阵低呼声。听到这声音，凤微月脚步一顿，这才朦胧地看见床榻上躺的是2个人。我去，凤太傅怎么也在这儿？第16章，真是惊险啊！凤太傅在这里是凤微月没有料想到的，他光顾着来拔安氏头发换积分了，却忽略了这重要的一点。可现在他来都来了，哪里还有再退出去的道理？只能硬着头皮上了。只可惜他现在把积分用完了，要不然从空空那里换点麻醉针出来，就可以顺利完成任务了。但现在说啥都没用了。凤微月看了眼这个卧房的布置，最终将目光落在那扇窗户上，思量了一下后，凤微月轻手轻脚地走了过去，先将那扇窗户打开，而后目光又重新落在了床榻上。这张床很大，好在凤太傅和安氏这会儿是各睡各的，并没有搂抱在一起。凤微月悄悄地爬上了安氏的床，上床后莫等凤微月动弹一下，安氏率先翻了个身，露了一条手臂出来。凤微月这才发现安氏是直接穿着一条粉色肚兜睡得。蓦地，凤微月想起了空空给的第3条积分要求，要不偷个小内内？不行不行，还是太猥琐了，算了，先把头发再说吧。凤微月绕到安氏的身边，手指攥住了安氏的一小把头发，心跳有些加速起来。很久没有做这么刺激的事情了，怪紧张的。最后，凤微月深呼吸一口，手指一个用力，猛地拔下了安氏的头发。啊！原本在沉睡中的安氏忽然尖叫一声，而凤微月在拿到头发后，第一时间往已经打开的后窗跳了出去。安氏的尖叫声惊动了院子里所有的人，凤太傅也第一时间惊醒过来，往安氏看了过去。怎么回事？安氏捂着脑袋，惊恐地指着正打开的后窗，颤声说道：“老爷，我刚刚忽然头一疼，然后睁眼的时候看到一个黑影跳了出去。”凤太傅往安氏指着的方向看去，果真看到窗户敞开着。来人啊，府中进刺客了！凤太傅唤了一声。下一刻，府中护卫齐齐出动，四面八方追查刚刚前进安氏院子里的刺客。卧房里，安氏急忙下床换好了衣服，凤太傅也穿戴整齐，往安氏看去：“你怎么样？有没有伤到哪里？”安氏摇头，可能是妾身及时惊醒，所以那刺客才没有得手，要是晚了一步，妾身可能就……
别说胡话，你不会有事的。凤太傅也是第一次遇到这种事情，安慰了安氏几句后就走了出去。安氏待在卧房里，想到刚刚发生的事情，仍心有余悸。也不知道刚刚是不是错觉，他总觉得跳出窗户的刺客看起来是个女人，且特别的像凤微月。但仔细一想，应该并不可能。凤微月哪有这么大的能耐？他就算把这事告诉凤太傅，凤太傅也不会信的，说不定还会反过来以为他在诬陷凤微月。平儿这时跑了进来，一脸紧张的看向安氏：“夫人，您怎么样？小贱蹄子，让你守个门都守不好。”安氏看着平儿，气不打一处来，狠狠地掐了一把平儿。平儿忍着痛，一声也不敢吭。刚刚不知怎的，他忽然就睡了过去。但这事是万万不能和安氏说的，否则还会挨一顿打骂。安氏院里出了刺客一事，很快就惊动了整个凤府。护卫们搜查了各个角落，都没有找到可疑的人。凤太傅又下令，命令他们搜查所有人的院子。凤微月拿着头发回到了厢房后，美滋滋的在空那里换取了100积分。换好积分后，凤微月躺了下来，静静的听着外面一出又一出的闹腾声。今天真是惊险啊！第17章，这是一个江湖术士给我的。没多久，凤微月的房门被人拍响。大小姐，奉令搜查。说完，房门被人砰的一声打开。凤微月从床榻上坐了起来，打了个哈欠，往几个进了房间的护卫看去。大晚上出什么事了？凤微月揉了揉眼，带着睡意说：“安夫人的院子里进了刺客，老爷下令搜查所有人的院子。”护卫说完，开始一阵翻箱倒柜。凤微月站在一旁，看着他们把整个房间都搜查了一遍，最后自然是什么都搜不出了。护卫们离开的时候，喜儿紧张地跑了过来：“小姐，你没事吧？听说府里来了刺客。”“没事，离天亮还有一会儿，去睡吧。”凤微月说着，重新关上了房门。回到房间，凤微月用了30积分换了10盒方便面，各个口味都有。翌日清晨，因为府中出了刺客一事，府中人人都战战兢兢的。太傅府一向戒备森严，能潜进安氏的屋子里行刺，一定是高手中的高手。北院里，几个清闲的小丫鬟们聚在一起，谈论着刺客一事。这时，只见凤微月手里拿着2盒方便面，往厨房的方向走去。一见到这方便面，昨晚尝到了味道的几个小丫鬟顿时眼前一亮，跟着凤微月一起往厨房走去。看见没有，刚刚大小姐手里拿的就是我和你说的那个很好吃的面。其中一名小丫鬟开口道。一听这个，许多小丫鬟纷纷跑去了厨房。厨房里，凤微月连泡了2桶，香气盖过了厨房里正在熬的白粥。很快，面就泡好了。凤微月余光一瞥，见人都差不多到齐了，嘴角忽然一撇，对着身旁的喜儿说：“忽然不想吃了，我还是吃点白粥吧，这个你替我吃了吧。”说完，凤微月端着白粥离开。见凤微月不吃了，那些小丫鬟跑了过去，盯着喜儿手里的面：“喜儿，我能吃一口吗？”“可以啊。”于是几个昨天没吃到的小丫鬟不客气地吃了起来。吃完果真和他们形容的一样，而且据说这个只要几文钱，简直不敢置信几文钱能吃到这么好吃的东西。而且不愧是江湖术士给的，果真是见过了世面，这包装看起来也太新颖了。这时，一道中气十足的女声传了过来：“一个个都待在这里干什么？那一大堆衣服等着我来洗吗？”听到这声音，小丫鬟们吓得脸色一白，纷纷四处散开，各自去忙碌。凤微月听到来自厨房的声音，往门口看去，只见一个中年女子走了进去，面相有些的凶，看样子像是管事级别的人物。进了厨房后，中年女子嗅了嗅，最后将视线定格在了那2盒面上。这是什么？秋姨不悦地看向喜儿。喜儿被吓了一跳，支支吾吾不敢说话。秋姨，早膳吃过了吗？要不要吃这个？这时，凤微月走了进来。这个中年女子，凤微月仔细回想了一下后，倒是有印象。是曾管家的妻子秋姨，负责给内院所有的小丫鬟们分配工作。如果她能成为自己的人，那无疑是多了一个有力的帮手。在这一世，她还未站稳脚跟，须得培养一些自己的人。秋姨看着凤微月手边多的面，走了过去，看了一眼，这是什么面？你尝尝吧。凤微月端给秋姨。秋姨狐疑的看了眼凤微月，有些迟疑道：“大小姐不会在这里面放了什么吧？我这老身板可受不了，还是算了吧。”秋姨要这么想，那我也就不好多说什么了。凤微月说着，端起旁边的面，自己嗦了一口，还配合了一个很满足的表情。秋姨闻着这香气，加上还没吃早膳，肚子很快就叫了起来。那行，我尝尝吧。秋姨说着，端起了面，吃了一口。吃第一口的时候，秋姨的反应和昨天那些小丫鬟一样，发自内心的说：“这面可真好吃。”那当然了，我这是用开水泡的，还不算好吃，要是放锅里煮，再加个鸡蛋，那就更美味了。
凤微月说着，又变戏法似的从衣袖里拿了2个袋装的出来，送你2包。凤微月递给秋怡，这做生意总得有个能给他带头的，而秋怡就是最好的人选。秋怡看着这袋装的包装实在是新奇，于是好奇地问：“这是京城哪家铺子新出的面吗？我怎么从未见过？”这是荣王殿下身边一个江湖术士给我的，我当时也是觉得新奇极了，而且没想到特别便宜。凤微月对着秋怡说：“反正搬出墨玉崖来，也没人敢去问他，多好的借口啊！有多便宜？”秋怡一脸狐疑。凤微月压低声音：“秋怡，这袋装的面和盒装的是一样的，只不过盒装就是图个方便。你要是想要的话，我给你一个友情价，袋装的3文钱一袋，盒装的5文钱。这么便宜？”秋怡一脸震惊。第18章滴滴系统死机中。都说了是友情价嘛，我只给你这个价，要换成别人，那最少也要10文钱一袋了。凤微月环抱着双臂说。秋怡一听，心想也是，这么好吃的面，卖10文钱确实不贵。那行，先给我来20袋面。秋怡从腰间摸出了一锭碎银子，塞给了凤微月。行，我明天给你货。凤微月说。秋怡连连点头。做成了第一笔生意，凤微月心情格外的好，很快就找来了喜儿，让喜儿按照袋装5文钱、桶装8文钱的价格去统计一下有哪些人要，并且每人限购2份。喜儿点头，听到这么便宜的价格，很快就欢天喜地的跑了出去。到了天黑，喜儿就统计了一堆的名单出来。北院的大部分的小丫鬟都是2份2份的预定了，并且直接交了钱。凤微月算了一下钱，一共是2钱银子。虽然数额不多，但赚到了在这一时的第一桶金，凤微月心里还是很有成就感的。等他以后多得一些积分，再多弄一些新花样，就可以赚更多钱了。凤微月美滋滋的想着。喜儿临走前问他：“小姐，大概什么时候能拿到东西啊？”“明天就可以了。”凤微月说道。喜儿点点头，走了出去。在喜儿出门后，凤微月用意念进了空间里面，想要用余下的积分把方便面都先换出来。滴滴，系统死机中。卧槽！凤微月一惊，发现空间手链里面果然一片黑暗，显示系统死机中。蓦地，凤微月才想起来，这个空间手链如今只是个半成品而已，随时会出现系统死机、系统升级的情况。凤微月心里头有些着急起来，用意念和空间手链对话：“空空，你什么时候才能恢复啊？都说了，宝宝死机中，死机懂吗？”空空不耐烦地说道。凤微月内心一片哀嚎，他刚刚都说了明天出货，现在突然死机了，岂不是影响他的信誉？凤微月内心只能期盼空空可以快点恢复。一直等到第2天清晨，空空依旧是显示是死机中，而一些小丫鬟却已经上门来询问什么时候可以拿到东西。“不好意思啊，你们订的货太多了，我还要整理一下，可能有些来不及，我尽快行吗？”凤微月向他们解释。小丫鬟们听后想了想，也没有继续多问。可一连过了5天，空空仍旧在死机中，完全没有要恢复的意思。凤微月真怕空空就这么彻底死机下去了。砰！房门忽然被人猛地推开。凤微月一抬头，只见秋怡携着好几个小丫鬟，怒气冲冲地出现在了她的房门口。秋怡进了门以后，一脸不悦地看着凤微月：“我说大小姐，这都多少天了，你还交不了货？你该不会是在诓我们，故意骗我们的银子吧？”身后几个小丫鬟也瞪着凤微月，七嘴八舌说了起来：“就是啊，本来说好第2天就交货的，结果一等等了那么多天，一点信誉都没有。没想到大小姐竟然是这样的人，连我们下人的钱都要骗。一定是她待在北院没银子花，夫人也不能接济她，她就想出了这样恶毒的招数。”喜儿皱着眉头向众人解释：“大小姐不是这样的人吧？咱们再多等几天行不行？”秋怡冷笑，环抱双臂说：“这明日复明日，大小姐，你自己说，到底什么时候能给我们？”凤微月也不知道该怎么回答。这件事情自己的确是考虑不周，早知道之前就用积分一次性换出来了。可现在说什么都晚了。空空一直在死机的状态，他也不敢保证什么时候可以恢复好。门外，如东看着这一幕，不屑的一笑，然后说道：“秋怡，他要能拿出货来，至于让你们等这么多天吗？”秋怡一想也是，顿时怒火到达了最高点：“大小姐实在可恶，我这就去找老爷，让老爷给咱们一个说法。”说完，回身出了北院。第19章，留得青山再不愁没柴烧。凤太傅刚下朝，连官服还未脱下，就见秋怡和一群小丫鬟站在大堂内，乌泱泱的一群人。见到了凤太傅，秋怡立即走了过去，跪了下来：“老爷，请为奴婢们做主啊！”听到这话，凤太傅脚步一顿，看了眼他们，又怎么了？你们后园女眷的事情，不都是夫人在管？原本这些事是夫人管的，可涉及到了大小姐，奴婢们怕夫人包庇。秋怡说了一半，没有再说下去。
一听又是凤微月，凤太傅眉心皱起。凤微月，她又怎么了？大小姐这次实在过分。秋姨把凤微月收了他们银子却没有交货的事情前后都说了一遍。听完这些，凤太傅果然一脸震怒，猛地一拍桌子：这个小畜生，我好好的让他留在北院静心思过，也特意不让他母亲接济他，就为了他能吃到苦头，好好反思自己。没想到如今都敢做起诈骗的勾当了，他人呢？话刚落，就见凤微月走进了大堂里。你来的正好，他们刚刚说你收了银子却拿不出货来，可是真的？凤太傅看着凤微月，内心真觉得这个女儿实在是没救了。身为太傅府嫡女，竟然连下人的银子都骗，这天下还有比这个更可耻的事情吗？凤微月现在也是一个头两个大，听到凤太傅的质问，只好老老实实的说，回禀父亲，女儿只是身边出了点小状况，才不能准时交货。哼！凤太傅重重的哼了一声，你有几斤几两，我还能不清楚吗？荣王殿下身边的人会搭理你？魏复原以为你已经改过自新，没想到反而变本加厉。就是啊，老爷，那天大小姐神神叨叨的，非要卖给我那个什么方便面，奴婢觉得价格便宜，二话不说就付了银子，哪知道大小姐竟然在骗我们。秋姨越想越生气，虽然没有多少钱，可这心理落差实在太大了。旁边几个小丫鬟们也纷纷点头。而后一群人又默契地对着凤太傅喊道：请老爷为奴婢们做主。凤微月看着他们，抿了抿唇，说道：那不如我先把银子退给你们。这是退银子的事情吗？如若今天我们不来找老爷，大小姐是不是还要一拖再拖？我们做下人的一个月本就没多少工钱，没想到大小姐还要来骗我们的银子。一个叫佩尔的小丫鬟忍不住出声。喜儿张了张嘴，想替凤微月说话，却见凤微月对她摇了摇头。凤太傅深吸了一口气，气得爆肝，看向凤微月：你自己说，魏父该如何处理你？一听这话，凤微月眼下也没辙了，再给自己争取一点时间吧。父亲，你别这么狠心，再宽限一晚上好不好？我明天一定准时交货，行吗？凤微月朝凤太傅眨巴眨巴眼。凤微月想，留得青山再不愁没柴烧，要是空空还这么死记下去，好歹也有时间给他溜之大吉呀。当然，走之前他一定会把收的银子都退还，要不然按凤太傅这脾气，说不定又要家法伺候，更说不定这个老古板把他送到官府都不一定。你那么多天都交不了货，明天就行了。凤太傅沉着脸说。凤微月和拨浪鼓似的连连点头，一定能。凤太傅听着他的保证，虽然不愿再信这个女儿，可到底也没那么狠心。行，那姑且再信你一回，否则休怪我亲自送你去大理寺。凤太傅故意搬出大理寺，想要他知道事情的利害关系。一听大理寺，凤微月撇嘴，心想果然是想把他送官府了。大理寺一听就不是人待的地方。凤太傅说完，往秋姨等人看去。秋姨顿了顿，心中虽然不爽凤微月的做法，可凤太傅眼下迟疑了，便是要给大小姐一个机会的意思。罢了，那就再等一天。明天大小姐要是拿不出货，凤太傅可就没有理由继续包庇了。大小姐去定了大理寺，奴婢听老爷吩咐。秋姨松了口，那就再给你1日的时间，明天这时候你若是交不上货，那就休怪为父狠心。凤太傅说完，一甩衣袖往后院走去。凤微月默默地松了口气。出了大堂后，凤微月摸了摸手腕的空间手链，用意念问道：空空，你什么时候才能活过来啊？滴滴，宝宝死记中。第20章，真是做了个大死。凤微月回北院的路上，迎面遇见了凤青允。正值秋季，凤青允身着一件浅粉色的锦衣，头戴着一只蝴蝶玉簪，整个人看起来光鲜亮丽。见到了凤微月后，凤青允眸中划过一丝的诧异，而后盈盈一笑：妹妹见过姐姐。凤微月看了他一眼，没打算理他，越过他直接往前走。妹妹刚刚老远就听见下人们聚在一起说着闲话，姐姐可是又遇到什么麻烦了，不妨和妹妹说说。凤青允叫住了凤微月，语气内染着一抹潮意。凤微月脚步顿住，看着凤青允，心中暗暗冷笑。凤青允能够这么及时的出现在他眼前，8成是知道了他的事，特意赶来嘲笑他的。只不过凤青允没想到自己还没赶到大堂，他就把事情解决了。多谢妹妹好意，不过现在已经没事了。凤微月语气轻松地说。凤青云脸色微微一变，但转瞬即逝，又恢复了一副迷人优雅的模样。那就好，亏我刚刚还担心姐姐来着。小姐，咱们快走吧，林小姐和柳小姐还在等着咱们呢。凤青允的侍女平心适时出声。闻言，凤青允似是想起什么，对着凤微月露出一抹歉意的笑。礼部侍郎的千金和丞相府的千金约了妹妹去游湖，本想叫姐姐一起，只可惜姐姐还在禁足，不能一起去了。没事儿，你们玩得开心就好，天气凉小心一点，
可别掉河里了。凤微月说完，径自离去。凤青允看着凤微月的背影，神情一点点的暗了下来。哼，凤微月，我看你还能得意多久？凤微月回到了北院，北院的下人们已经开始忙碌起来。见到了凤微月后，一个个眼睛不是眼睛，鼻子不是鼻子的。回到房间，凤微月又一次找空空，空空还是死机中。凤微月有些坐立难安，直接让喜儿去帮忙找一份地图来。喜儿很快就给凤微月找来了一份地图。凤微月看着这印北朝的地图，默默地研究起逃跑路线。真是做了个大死。本以为靠着积分，他可以在这一世做一些小买卖，赚点银子傍身，哪知道就捅了这样的篓子。凤微月看着地图，一直看到了天黑。这期间，他已经规划了3条逃亡的路线，就等着子时一过，溜之大吉。时间一点一滴的过去，凤微月躺在床上，掐算着时间。当漏壶的时辰指向子时的一刹那时，凤微月从床榻上坐起，悄悄地打开了房间的窗户。腿刚跨出一步时，就听到耳边响起一道声音：“滴，系统恢复。”卧槽！凤微月感觉自己要哭了，刚跨出去的脚立马收回，摸着手腕上的手链：“空空，你回来了吗？”空空回答：“可他妈累死宝宝了，你研发的是什么鬼东西啊？”被自己研发的系统吐槽了，凤微月也是无言以对。但下一秒，空空还是一本正经地说了起来：“由于系统死机影响用户体验，特此派发500积分，以表歉意。”500积分！凤微月觉得这惊喜来的实在是太突然了。空空，我真的太爱你了。凤微月亲了一口空间手链。空空一脸嫌弃：“你口水沾我身上了。”凤微月笑得十分狗腿：“嘿嘿，我给你擦擦。”第21章放长线钓大鱼。系统恢复后，凤微月第一时间取出了小丫鬟们订购的数量，另外又取了一些包装简单的小吃糕点出来，把原本放衣服的衣柜塞得满满的。搞定这些后，凤微月一颗心终于定了下来，躺在床上睡了过去。砰砰砰！凤微月感觉自己还没睡多久，房门就被人猛烈的拍响。睁眼一看时间，才刚4更天，连天都还没亮。进来。话落，只见秋姨推开了房门，身后还跟着那些订了方便面的小丫鬟们。秋姨进门后板着一张脸，见凤微月刚醒，也是不客气的道：“大小姐，天亮了，我们的东西呢？”如东也跟在一旁，看着凤微月睡眼惺忪的模样，不屑的道：“秋姨，看大小姐这副模样，显然是拿不出东西了，咱们不如直接去找老爷吧，老爷这会儿估计还没去上朝。”凤微月从床榻上起身，扫了眼这个如东：“我都还没说话，你在这逼逼叨叨什么东西？轮到你开口了吗？”你……如东脸色一变，但到底碍于凤微月的身份，不敢继续说下去。“你先给我出去，不想看见你，大清早倒我胃口。”凤微月面色不善地说。如东背对的脸一阵青白，张了张嘴，又不知道该说什么，最后不甘心地走了出去。站到门口后，又往里面看着，而后只见凤微月打开了衣柜，从里面取出了一袋又一袋的东西。“秋姨，这些都是你们订购的方便面，我都已经一份一份装好了，另外为表歉意，我还额外赠送了你们一些那江湖术士自己做的小吃。”凤微月把秋姨的那一份先递给了他。秋姨拎着沉甸甸的袋子打开看了一眼，果真还发现了一些她没订过的东西。这些是什么？秋姨拿了几袋多余的东西出来。这些都是一些小吃，送给你们的，算是补偿。凤微月耐心解释。秋姨脸色缓和了几分，见凤微月不仅交出了货，还额外送了一点东西。秋姨临走前语气温和道：“大小姐，前几天是我们太着急了，给你添了麻烦，还望你不要心里去。奴婢以后一定好好侍奉大小姐。”凤微月也有些不好意思：“没事的，本来就是我拖延了时间，和大家说一声抱歉。”秋姨笑了笑，发自内心的说：“大小姐现在住在这北院，这马上天气也凉了，老爷那边气还没消，肯定照顾不周。以后如果有什么需要，可以随时和奴婢说，奴婢能帮您的，一定会竭尽全力的。”“好咧，谢谢秋姨。”折腾了大半个时辰，小丫鬟们才纷纷散去。到了中午的时候，喜儿给凤微月端来了午饭。凤微月看着碗里比平时多出来的鸡腿和排骨，差点感动得两眼泪汪汪。她的好日子终于来了吗？不过这还远远不够啊。凤微月扒拉了2口饭菜，卖给这些小丫鬟方便面是挣不到多少钱的，她必须得放长线钓大鱼才是。第22章眉头皱得能夹死苍蝇。未来几天，凤微月在北院的日子过得格外舒坦。原本那些不待见她的小丫鬟们，自从凤微月送了他们一些小零嘴后，一个个对凤微月都开始热情了起来。就连秋姨每次见到凤微月也都是笑眯眯的。晚上临睡前就有几个小丫鬟上门，问她买一些小吃，准备等等回到厢房里去吃。凤微月看着这些小丫鬟们，不过都是12、13岁的年纪，都是爱吃这种小吃的年纪，于是又低价卖给了他们一些小吃。小丫鬟们走后，凤微月熄灭了烛火，睡了下来。
睡到半夜的时候，原本正处于睡眠的凤微月唰的一下睁开了眼，视线敏锐地往房间的一个方向看去。他睡眠一向不深，加上自幼的训练，对身边一些风吹草动很快就能察觉。而此时此刻，他房间里正多了一道黑影。那黑影似乎是个精心训练过的杀手，进了凤微月的房间后，悄无声息地走进了凤微月的床边。而正当凤微月握紧拳头准备出击的时候，那黑影扔下了一样东西，然后身子一闪，离开了凤微月的房间。黑影就这么离开了，是凤微月没有料想到的事情。又等了一会儿，确定黑影不会再回来后，凤微月走下床，重新点亮了房间里的烛火。而他一回头，只见他的枕头边果然多了一样东西，是用一个信函装的。凤微月拿起信函打了开来，只见信函上写着：一日不见，如隔三秋；一月不见，如隔千年。微月，我回来了，3日后子时，我在柳树下等你。子规亲笔。看完这封信，凤微月眉心皱得能夹死苍蝇。如果他没理解错，这是一封情诗，而且是写给原主的。看这信上的内容，8成也不是第一次写了。这个子规是谁？还约原主3日后的子时见面，有这么见不得人吗？非要约个黄花闺女在大晚上12点见面？凤微月察觉到了一丝的不对劲，这原主不是喜欢莫玉牙，喜欢的要死要活吗？怎么又冒出一个情郎来了？凤微月总觉得有什么细节被他给遗漏了。等等，凤微月忽然想到了那把淬了毒的短刀。想罢，凤微月又重新看了一遍信上的内容，或许这个叫子规的男人是个突破点。原本他就好奇原主为什么要带一把淬了毒的短刀在身上，而且那毒十分的诡异，不像是原主能弄到的东西。加上如今这把刀现在又在莫玉牙的手里，就像埋了个定时炸弹一样，随时都威胁着他的性命。现在或许他能从这个叫子规的男人身上找到答案了。凤微月小心翼翼地把信收好，重新躺了下来，刚一闭眼又猛地睁开。这特么的，信上说的柳树又在哪儿？凤微月觉得这今晚是别想睡好了。好不容易熬到了天亮，凤微月立即找来了喜儿，问了一声：喜儿，你知道哪里有柳树吗？喜儿也是被他问得愣了一下，脱口而出：小姐，很多地方都有柳树啊。凤微月撇嘴：就是啊，柳树确实太常见了，但重点是哪一棵柳树才是信上说的呢？凤微月觉得自己现在一个头两个大。就在这时，外面传来了秋姨的声音：我要出府采购一趟，你们都给我勤快一些，要是被我知道谁在偷懒，我回来饶不了你们。一听这话，凤微月眼前一亮。第23章，出去走走。凤微月出于发现，把秋姨拉进了屋里。大小姐，有什么事吗？秋姨一脸疑惑地看着凤微月。凤微月有些不好意思地笑了笑：那个，秋姨你要出府采购啊？那能不能带上我一起？不行，这当然不行。没等凤微月把话说完，秋姨就一脸惊恐地拒绝了凤微月。这当口带凤微月出府，她不是找死吗？哎呀，秋姨，我就和你去一下下，好不好？我保证一直跟着你，定不乱跑。凤微月求着秋姨，她只是想出府看一看外面的情况，顺便看看有没有什么比较特别一点的柳树，好3日后赴约。大小姐，你就饶了奴婢吧。不说，你现在是在禁足期，上回荣王殿下的护卫都说了，你若再去骚扰荣王殿下，那可是死罪啊。秋姨下意识的以为凤微月要出府去找莫玉牙。提起这一茬，凤微月撇了撇嘴，向秋姨保证：秋姨，我现在对荣王殿下已经不感兴趣了，你放心吧，我不会害你的，我就是在这里待得太闷了，想出去走走。真的？秋姨还是不敢相信。凤微月连连点头：真的。秋姨，你就带我出去一次吧，好不好？那回头万一老爷追究起来，秋姨还是觉得有些害怕。万一被父亲知道了，我一人做事一人当，不会摊到你头上的。凤微月语气坚定地说道。最终秋姨实在是没辙，拗不过凤微月，只好点头应下。很快，秋姨带着凤微月一起从北院的后门出了府。出了府，凤微月整个人都感觉神清气爽，感觉空气都变得清新多了。大小姐，你千万别乱跑啊，秋姨年纪大了，万一挨顿板子什么，直接就过去了。秋姨死死地拽着凤微月的手，生怕她一溜烟就跑了。凤微月倒是老实，任由秋姨拉着她走。一路上，凤微月不时地观察四周，什么树都有，就是没看见柳树。一直走到了大街上，凤微月的注意力终于从柳树落在了眼前这繁华的街市。这里是印北朝的皇城，此时大街上人声鼎沸，人来人往，耳边充斥着百姓们的笑声，小贩们的吆喝声，满眼都是热闹的景象。秋姨，你今天要去采购什么啊？凤微月好奇地问。马上天凉了，我要去给府中小丫鬟们订购冬衣了，这些平日里都是我在负责的。秋姨说着，已经带着凤微月来到了一间裁缝铺子。裁缝铺子的掌柜和秋姨很是熟悉，很快就熟络地迎了上来。秋姨，好久不见。林掌柜好。
秋姨也和掌柜打了招呼。之后，秋姨就进了铺子，开始挑选起花色来。林掌柜也站在一边，给秋姨介绍款式。凤微月有些无聊，站在门口等秋姨，顺便四处看看这街市。算卦算卦，不灵不给钱。这时，一道老者的声音传了过来。听到这声音，凤微月浑身一震，整个人定在了原地。算卦算卦，不灵不给钱。吆喝声还在继续。凤微月下意识地往声音的来源看去，只见不远处的墙角边坐着一个衣衫褴褛的老头。老头的面前摆了个小摊，上面画着一些潦草的图案，以及摆了几枚铜钱。而与此同时，那老头似乎感觉到了有人在看他，也往凤微月这里看来。四目相对，两人的眼中均是充满了错愕。第24章，老乡见老乡，两眼泪汪汪。最后还是凤微月先跑了过去，直直地对上了老头的视线，仔细端倪了一下老头的面容，试探性的出声：“叶老头。”老头看着凤微月，同样也傻了眼，嘴唇颤抖着，试探性的说：“凤部长。”“卧槽，真的是你！”“卧槽，真的是你！”两人异口同声的道。下一刻，两人面上的神情从原本的惊讶错愕变成了老乡见老乡，两眼泪汪汪。叶老头抹着眼泪，连连哭诉：“凤部长，没想到有生之年，我竟然还能再遇见你啊！哎呦，你说我俩咋就这么倒霉，来了这鬼地方啊！”叶老头和凤微月一样，都是现代科研馆的成员，全名叶长久，是科研馆的保镖兼星象勘测员。凤微月心头也是感慨万千，没想到在这一世竟然会遇见一个熟人，总算他也不是孤单单的了。两人聊了好一阵，听到凤微月道出现在的身份后，叶老头又是一声卧槽，原来你真是那个京城有名的花痴啊！我一开始我还以为是同名同姓呢。话落，叶老头惊叹道，一脸膜拜的看着凤微月，看来还是部长厉害，一来就有个大身份，不像我是在一间破庙里面醒来的，醒来后打听了一下，才知道原身就是个老乞丐，无儿无女的老光棍一个。凤微月挑眉，那不和你之前一样？就是因为这样，我才觉得自己可怜吗？上辈子是个单身狗，这辈子还是，你说憋屈不憋屈？凤微月没忍住笑了。对了，按你刚才说的，那你岂不是见过这个时代的大人物，那位荣王殿下了？叶老头好不容易遇见了熟人，整个人都处于兴奋状态，一脸的八卦。提起墨玉崖，凤微月整个人都不好了，把自己跌落温泉池又身带毒刀的事情前后说了一遍。听完，叶老头竖起了大拇指：“凤部长，你太牛逼了！牛逼什么啊？命都被人拿捏在手里了，说不准哪天墨玉崖一个想不开就来杀我了。”凤微月翻了个白眼。叶老头重重的叹了口气，说起来都怪我，那天在科研馆的时候，听你介绍空间手链太激动了，一不小心碰到了时空机关，我们才……凤部长，你干嘛用这个眼神看我？凤微月眯起眸子，视线紧紧地落在了叶老头的身上，双手掰着指关节，发出咯咯咯响的声音。原来是你干的！我他妈就说我介绍的好好的，怎么突然眼前就黑了，还来了这鬼地方？原来你就是那个罪魁祸首！叶长久看着凤微月，心底发怵，下意识地后退一步：“部长，您别用这样的眼神看着我，我害怕。”虽说在现代科研馆的时候，他是科研馆的保镖兼星象勘测员，他自认身手灵活，以一敌十不是问题。可自从遇到这个小姑娘后，他就开始怀疑自我了。凤微月出生于古武世家，自幼受了家族熏陶，现代近身格斗、古武招式对她来说都不在话下。而且这丫头更是天生神力，别看她个头娇小玲珑，她要是发了狠，一脚都能把她踢到墙上，抠都抠不下来。曾经馆内有人蓄意闹事，来了几个180斤的壮汉，凤微月二话不说，一脚一个把那些壮汉当场踹得肋骨粉碎，一个个最后都是抬着担架出去的。而这个小姑娘却捂着心口，一副受了惊吓的样子：“哎呦，吓死我了！”之后再也没人敢来馆内惹事了。眼前，凤微月依旧气鼓鼓地看着叶老头。叶老头连连摆手：“哎，你别气，别气啊！我这不当时太激动了吗？现在咱们都来了，应该一条心，想想怎么回去才是。回去还能回去吗？”第25章，你也混得挺惨的吗？当然，既然我们是开启时空隧道来的，那么这个世界必定也有一条时空隧道，只要我们找到，就可以回去了。叶老头一脸笃定地说。凤微月眼前一亮，心里终于升起了一丝希望。如果还能回去，那就太好了。他可不想留在这鬼地方，每天活得战战兢兢的。先给你看个东西。凤微月消了消气后，伸出了手腕。见到空间手链，叶老头眼露惊喜：“我去，空间手链也一起来了！这玩意儿在这里管用？管用就是经常死机而已。”凤微月收回了手，而后看了眼四周，又凑近了叶老头一些：“我和你说啊，我发现了一个商机，正愁没办法施展开。现在你来了就太好了，咱们可以来个里应外合，赚上一笔大钱。”
一听赚钱，叶老头顿时来劲了。这段时间，他天天在这里摆摊算卦，过着老乞丐的生活，饥一顿饱一顿的。要是再不遇见凤微月，他觉得他能在这古代活活饿死，那样也太丢脸了。凤微月大致和他说了一下方便面的事情，咱们可以先盘个小店面，出售方便面，等赚了钱再开别的店。部长放心，这盘店面的事情就交给我了。叶老头主动请缨。那行，你给我想办法找个地段好点的，又便宜点的。等找到后，你想办法到太傅府后门找我，到时候3声布谷鸟叫，我就出来。凤微月认真的对着叶老头说。叶老头听闻，却摆了摆手，不用这么麻烦，你告诉我你具体地址，我可以飞过去找你。飞？凤微月嘴角一抽。叶老头嘿嘿一笑，有些不好意思的摸了摸脑袋，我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自从我醒来后，发现这具身体身怀异能，不仅可轻松使用轻功，还暗藏了很恐怖的武力值。凤微月一脸鄙视的看着叶老头，你都有这本事了，还能混得那么惨，水土不服嘛。叶老头委屈巴巴的说。看着叶老头这一身脏兮兮的衣服，再配上这个可怜的表情，凤微月实在不知道怎么吐槽了，从腰间摸出了1钱银子，省着点花。叶老头看着这1钱银子，嘀咕一句，部长，你也混得挺惨的吗？闭嘴！大小姐，你在那里做什么？这时秋姨的声音从身后传来。听到秋姨喊她了，凤微月给叶老头对视了一个眼神，然后回身走到了秋姨的身边，遇到个算命的，看着好玩，就找他算了一卦。哦，那他说什么了？秋姨是不信路边这边摆摊的算命先生，基本上都是一些野孤蝉。他说我命犯桃花，马上就会遇见我的真命天子呢。凤微月胡诌了一个，逗弄秋姨。秋姨一听也忍不住笑了一声，算命的就爱捡好听的说。凤微月走着走着，在经过一处茶楼的时候，忽然感觉头顶凉飕飕的，下意识的一抬头，凤微月便对上了一双漆黑的眼眸，此时正用一种极其淡薄的眼神睨着他。我去，冤家路窄吗？凤微月心里惊呼。注意到了楼下的人，一向冷言的裴晨都忍不住出声，殿下，这女人有点眼熟。莫玉牙喝了口茶，薄唇轻启，凤微月。裴晨眼露错愕，这是凤微月？她是换了个头吗？还是之前都是撞邪了？明明生的是妇人样，却偏偏打扮成那个鬼样子，不是都说女子涂胭脂都是为了好看吗？那她……裴晨觉得这女人真是一朵奇葩。底下在与莫玉牙对上视线的那一刹那，只见凤微月撒腿就跑，活脱脱的拿出了奥运赛跑的架势，嗖的一下，一溜烟的就消失在了莫玉牙的眼前。看着一下就消失的凤微月，莫玉牙微挑起眉，淡淡的问起，上回你送他回去的时候，凤家人是何态度？属下听说凤太傅勃然大怒，对凤小姐动了家法，可能被打了一顿后老实多了。裴晨说道。莫玉牙喝了口茶，倒是没有任何表态，随即又往那远处的老乞丐看了一眼。方才已经注意凤微月很久了，原以为凤微月又是来骚扰他的，却见他靠在墙角，和一个乞丐老头在那叽叽喳喳了半天。莫玉牙冷厉的眸子闪过一道寒光，你确定宁子圭真的给他送了信？第26章，我允许你出府了吗？裴晨点了点头。莫玉牙深不见底的黑眸里划过一抹不明的情绪。这边凤微月一通狂奔后，终于摸到了北院的后门，彼时整个人喘得上气不接下气，好似阎罗王在向他追命一样。而秋姨已经被凤微月甩了好几条街，到现在都看不见人影。我的妈，累死我了！莫玉牙那厮应该没认出我吧？凤微月深呼吸几口，顺便擦了擦额头的汗。正要从后门进北院时，凤微月一偏眸，余光忽然瞥到了斜对面的一棵树，而后凤微月立即跑了过去，左看右看，终于确定了，这是一棵柳树。难不成那个子规说的柳树就是这棵？凤微月想了想，最后决定3日后的晚上就来这里等，反正爱来不来，他就在这等了。这趟出门，凤微月发现自己收获颇丰，不仅遇见了叶老头这个宝藏，还发现了这么一棵柳树。凤微月等了半天没见秋姨，美滋滋的打开了后门，进了北院。一进北院里，就发现周围的气氛怪怪的。许多在院子里忙碌的小丫鬟们见到凤微月后，一个个露出同情的眼神，还有几个朝她挤眉弄眼的往她房间的方向使眼色。凤微月见到这情景，心中哀嚎一声，完了完了，麻烦又找上门了。想罢，凤微月立即小跑着往房间的方向跑去，果真一进门就见凤太傅一脸嗔怒的坐在那里，身旁还坐着安氏和凤青云。见到了凤微月后，安氏嗤笑一声，看了眼凤太傅，老爷，大小姐回来了。砰！凤太傅当即将手里的茶杯朝凤微月扔了过来。凤微月下意识的往旁边一躲，你还敢躲？你说你刚刚去哪里了？我在这足足等了1个时辰都没见到你，这回你总没有借口了吧？
凤太傅气急，整个人怒火中烧，恨不得一茶杯砸死凤微月这个逆女。凤微月可怜兮兮地说：“女儿刚刚只是陪秋姨出府去采购了，父亲何故生这么大气？出府？我允许你出府了吗？我的话你当耳旁风吗？”凤太傅狠狠拍了拍桌子。凤青允见到这一幕，微微扬了扬唇，而后和凤太傅道：“父亲莫生气了，先听听姐姐的解释吧，或许有误会呢。”还能有什么误会？他除了出府去找荣王殿下，还能去干什么？凤太傅今日是和莫玉牙一起下朝的，偏巧看见了莫玉牙的紫金檀木马车，去了茶楼。一回府就听下人来说凤微月出府了。他原本还不信，来到了北院，审问了一通，小丫鬟们一个个支支吾吾的不敢说话。他就索性在这里等，一直等到凤微月回来，回禀父亲，女儿出府不是去找荣王殿下的，而是和秋姨一起去了绸缎店，给娘亲选了一件银狐披风。这马上天凉了，母亲又怀着身孕，我这做女儿的之前又不懂事，所以现在想好好弥补母亲一番。凤微月说着，用意念在空间手链里用80积分换取了一条银狐披风。闻言，凤太傅的脸色稍稍缓和了几分，有些别扭的说道：“真的？大小姐说是去买披风的，那怎地不见披风呢？”安氏微微眯了眯眼，逼问道。他最了解凤太傅，十分重笑道：“凤微月今日若真是去买披风的，那恐怕又要逃过一劫了。就在门口，太沉了，我刚到没拿进来。”凤微月说着，转身出了房门，最后在一个拐角里拿出了银狐披风。这披风都是用现代工艺做的，针脚细密，做工精细，一看就是上等品。父亲，您看这披风，母亲一定会喜欢的吧？凤微月献宝似的把银狐披风拿到了凤太傅的面前。第27章，谁出尔反尔，谁是小狗？见到凤微月手里的银狐披风，不只是凤太傅，就连安氏和凤青允的眼中都流露出一抹惊艳的目光。这银狐披风不仅款式新颖大气，而且这做工细腻，可不是一般的绣娘裁缝就能做出来的。像这样的一条银狐披风，一般都是进贡给宫中娘娘们用的。凤微月竟然能买来，这得花上好几百两银子吧？这边安氏和凤青允估算着价格，而对古代钱财还没什么概念的凤微月却没那么多的想法。还好上回空空给的500积分还没用完，要不然今天都不好交差了。只不过这披风可不是用真银狐皮做的，而是仿银狐皮工艺，不过仿得很真，一般人看不出来。他一向忌讳用真皮草，觉得那实在太罪过了。凤太傅看着这银狐披风，脸色已经好看了许多。你有心了，这披风价格不菲，你花了很多银子吧？一听问起银子的事情，凤微月眨了眨眼，觉得机会终于来了，随即摆出一副乖巧懂事的模样。女儿平时省吃俭用，攒了一些银子，所以才能买得起这披风。不过为了母亲，女儿掏光积蓄也是心甘情愿的。好孩子，凤太傅发自内心的夸赞了一声，而后对着凤微月道：“一会儿你去账房取100两来，就当是为父替你买了这披风。”100两！凤微月震惊了，感觉眼前忽然间冒出了一大堆的金币，差点亮瞎他的眼。100两啊，这也太多钱了吧？他得卖多少方便面才能赚到这么多银子啊？现在不过是花了80积分就得到了这么多钱。凤微月忽然觉得凤太傅这个老古板爹也很大方吗？果然还是富二代的日子比较逍遥快活。凤微月看着凤太傅的眼神里忽然之间充满了崇拜之情，而后又觉得不能做得太明显，于是又耷拉着脑袋摇了摇头：“不用了，买这披风本就是女儿对母亲的心意，怎地能让父亲出钱呢？”说完，凤微月心里暗自祈祷着：“亲爱的凤太傅，咱们可是说好了100两银子，你可千万不能收回话啊！谁出尔反尔，谁就是小狗。”一旁安氏听到凤太傅的话，强忍着怒意，但脸上还是露出十分欣慰的表情。老爷，大小姐如今这么懂事，妾身打心眼里都替老爷和姐姐高兴，你就成全她一片孝心吧。凤太傅闻言沉默了一会儿。凤微月瞟了眼安氏，心中暗忖：你妹，你个长舌妇，特么的怎么哪都有你，一天天闲着没事做吗？很快凤太傅做了决定：不必了，我们府中一向赏罚分明，月儿有这孝心那是该奖励，何况他现在花光了积蓄，身边没点银子也是不行。凤微月实在太感动了，要不是男女有别，他真想抱着凤太傅亲一口。老爹，你实在太给力了。见凤太傅做了决定，安氏也不好再说什么。又坐了一会儿，凤太傅便起身要走。父亲，女儿还有一个请求。凤太傅临走前，凤微月开口说道。凤太傅脚步一顿，偏眸看着他。母亲如今怀着身孕，女儿也已经许久没见过母亲，想亲自将这披风给母亲送去，慰问一下母亲。凤微月这句话是发自内心说的。那日若不是白氏以性命起誓，恐怕他也难逃一劫。何况原主身死，他既然占着原主的身子，也得替原主尽尽孝心才是。也好，凤太傅爽快的同意。
但是走之前脸又沉了下来，告诫了凤微月一声：“你如今仍旧是在禁足期，没有我的允许，不可再擅自离开，否则下一次为父就没这么好说话了。”是，父亲。凤太傅走后，凤微月第一时间先去了账房，把那100两银子分成2张50两的银票装进腰包后，又从空间里面换了一些适合运气的补品，带着银狐披风，美滋滋的去了白氏所住的院子。第28章，这个妈妈真温柔。到了白氏所住的翠竹院，凤微月老老实实的站在门口，等待守门护卫进去通报。很快，里面走出来一个小丫鬟，是白氏的贴身婢女紫云。紫云见到了凤微月后，脸色并不好看。见过大小姐，夫人请你进去。谢谢。凤微月道了声谢，而后提着大包小包走了进去。进去的路上，紫云跟在一旁，忍不住说道：“大小姐，夫人如今怀着身孕，身子不爽，还请大小姐一会儿对夫人恭敬一些，莫要惹夫人生气。”闻言，凤微月脚步微微一顿，看了眼紫云。紫云依旧是一脸不悦地看着她。见此，凤微月感叹，真是个忠心的小丫鬟。也看来原主从前没少惹事，不仅惹得白氏失望，连白氏身边的丫鬟都不待见她。不过没关系，一切都重新开始了，以后她会让他们改观的。紫云带着凤微月来到了翠竹院的花园里，白氏正坐在花园的藤椅上休息。见到了白氏，凤微月莫名有些的紧张，一来自己不是白氏的亲生女儿，二来也想自己好好表现一番。女儿见过母亲。凤微月规规矩矩的请了个安。白氏听到声音，回头看了过来，当看见凤微月衣衫清雅素净，小脸也是白皙干净，没有一丝妆容后，眼内露出了一抹欣喜。月儿，你来了。白氏站了起来，满脸藏不住的喜色。母亲小心身子。凤微月放下了手里的东西，走过去扶了白氏一把。白氏如今估摸着有7个月的身孕了，腹部已经隆起一大块了。在凤微月的搀扶下，白氏重新坐了下来，又对着凤微月的脸看了半天。凤微月被看得心里有些发毛，心想是不是自己哪里露馅了，却见白氏仍旧笑盈盈地看着她，这样清清爽爽的多好，母亲都已经很久没见过这样的月儿了，看来我的月儿终于懂事了。听到这话，凤微月心里也很不是滋味。母亲，马上天凉了，我给你准备了一件银狐披风，你试试合不合适。凤微月拿出了自己准备的银狐披风，看着那条披风，白氏脸上的笑意更浓。好，给我试试。凤微月帮白氏披上了披风，又帮白氏把带子系好。好看吗？白氏看着凤微月，满目的温柔。在这样的目光注视下，凤微月莫名也有些鼻酸，好像已经很久她没有感觉到妈妈的气息了。在白氏身上，她似乎又能找到那熟悉的感觉了。凤微月心中暗暗发誓，一定要好好孝敬白氏，护她周全。母亲，这里还有一些适合孕期吃的补品，但一次不能多吃，最好是3天吃一次。凤微月将准备好的孕期补品也一并拿给白氏。白氏笑着点头，拉着凤微月坐在自己的身旁，关切地问道：“在北院待了这么多天，还好吗？”“我很好，母亲放心。”凤微月说道。“你父亲其实也不是真的想罚你，只是你之前屡教不改，害得凤府颜面受损，伤透了他的心。以后只要你乖乖的，你父亲一定很快会让你搬出北院，回到霁月阁住。”白氏温声地劝着凤微月。凤微月感觉自己要哭了，白氏这个妈妈实在太温柔了。凤微月一个没忍住，扑进了白氏的怀里。“母亲，以前是我不好，我以后一定不惹你和父亲生气了。”“乖孩子。”白氏轻轻地抚摸着凤微月的背。正当凤微月要离开白氏的怀抱时，鼻尖忽然闻到了一股异样的气味，顿时凤微月脸色一变。第29章，体会到了一把人心歹毒。如果他没闻错，这味道应该是麝香。虽然分量很少，少到可以几乎不计，但他自幼学医，对这类药材的气味很是敏感。刚刚他在白氏的身上就闻到了麝香的味道。凤微月的脸色阴沉了下来。麝香对普通人没什么危害，可对孕妇来说却是大忌。凤微月第一时间断定有人要害白氏。可恶！凤微月又在白氏的怀中待了一会儿，发现那麝香的气味是一阵阵的，最后断定麝香的来源不在白氏的身上。“母亲，我可以去你的卧房睡一会儿吗？北院的床板太硬了，我都好久没睡过好觉了。”凤微月主动提议。白氏怜惜地看了眼凤微月：“月儿，你受苦了。”而后白氏站了起来，带着凤微月去了卧房。去的路上，凤微月抓着白氏的手腕，趁机给白氏诊了脉。这一路越走脸越沉，白氏的体内已经摄入了少量了的麝香。现在肚子里的孩子7个月，还不足以被这些麝香给威胁到。可日子一天天过去，白氏的肚子一天天大起来，再被麝香这么熏染下去，恐怕到时候不是难产就是死胎。在这生孩子环境不发达的古代，说不定还会来个1尸2命。那背后之恩可真是歹毒。来到了白氏的卧房，凤微月四处看了眼，寻找那麝香的来源。
他闻了白氏屋里的安神香，又看了看白氏平时用的首饰和胭脂，都是没有问题的。而凤微月的举动，在紫云等人看来，却是一肚子的气。大小姐，这是在做什么？像个贼一样，东翻西翻的，一点礼数都没有。凤微月现在可顾不上这些，最后目标锁定了白氏的床榻，在白氏的目光注视下，直接躺了上去。躺上去后，凤微月轻轻地嗅了嗅，果真闻到了那股麝香的味道。麝香的味道是在两边传来的。凤微月翻了个身，背对着白氏，闻了闻白氏的枕头，果然，白氏的枕头上被人熏了麝香。麝香的味道很淡，但整个枕头上面却都被麝香熏过。白氏怀有身孕，本就容易犯困，这每每躺在这枕头上，时间一久，体内自然也染了麝香。凤微月来到这一世这么多天，终于体会到了一把人心歹毒。紫云，你先出去。凤微月从床榻上坐了起来，脸色变得严肃了几分。紫云一怔，看向白氏，白氏朝他摆了摆手，示意他先出去。紫云出门后，白氏也发现了凤微月情绪的变化，走进凤微月，月儿，怎么了？母亲，你这枕头被褥什么的，平日都是谁在负责更换？凤微月问道。听到这话，白氏想了想，说道：“是春华负责的。”闻言，凤微月想了想，事关重大，索性也不瞒着白氏了。母亲，你的枕头上被人熏了麝香。你说什么？白氏脸色一变，眼内流露出一抹惊恐。他是过来人，自然知道麝香意味着什么。白氏下意识地捂住了肚子，目光紧紧地落在凤微月的身上。月儿，你怎地会知道上面熏了麝香？凤微月倒是被问住了，顿了顿，胡诌了一个借口。我这不是之前天天追在荣王殿下屁股后面跑，荣王殿下的衣物都是熏了麝香的，所以我对这个味道格外的敏感。白氏听后，身子一软，跌坐在了椅子上。母亲小心身子。凤微月连忙过去扶住了白氏。第30章，看我不弄死你个长舌妇。白氏深吸了几口气，整个人忍不住颤抖起来，紧张地抓着凤微月的手。月儿，有人要害我，有人要害我。母亲别怕，好在发现的早，一切都还来得及。眼下咱们要先把那幕后凶手给揪出来，另外母亲是不能再睡这个房间了。凤微月安慰着白氏说道。白氏到底是个妇人，遇事就慌了神。你说会是春华吗？可春华是我的陪嫁丫鬟，自幼就跟着我，我不信她能做出这样的事情。母亲，这世道人心险恶，人都是会变的。凤微月语气冷肃道。白氏看着眼前的凤微月，有那么一晃神，忽然觉得眼前的月儿似乎变得陌生了一些。可转念一想，或许月儿是真的长大懂事了。母亲，此事先别声张，交给女儿去办。另外，我再给你开一些安胎的药物，你按照我给你的方子去吃药，会去除你体内的麝香。凤微月告诫白氏。你哪来的方子？白氏有些的诧异。凤微月很想抽自己的嘴，怎么没忍住说漏嘴了？女儿是说去找人给你开一些安胎的药物，我这不是之前追着荣王殿下吗？也接触到了一些京城名医，女儿这就想办法去找他们。白氏点点头，这才放了心。凤微月见白氏信了，默默地松了口气。忽地发现拿墨玉牙当借口还真是好使。凤微月又和白氏交代了一些，最后才和白氏一起出了门。出门后，凤微月当着屋外下人的面，一脸嫌弃地对白氏说：“娘，你这房间布置的可真老土，要不然重新修缮一下吧。”月儿，娘已经在这里住习惯了，我觉得现在这样就挺好的。白氏按照和凤微月商量好的，对着凤微月说。凤微月却是小嘴一撅，我不喜欢，娘你要是不修缮的话，下次我就不来找你了。一旁紫云等几个丫鬟看着凤微月，气不打一处来。这个大小姐实在太能闹腾了，明知道夫人怀孕了，还要这样折腾夫人了。好好好，娘就听你的，你不要和娘生气行吗？娘今晚就搬去隔壁的次卧住，让人来修缮这里，好不好？白氏拉着凤微月的手，哄着凤微月。凤微月顿时眉开眼笑，行，那这间屋子一定要按我说的布置哦。行，你说什么就是什么。白氏答应道。这时丫鬟春华走了上来，一听白氏要换屋子睡，直接瞪了眼凤微月。夫人，次卧比这主卧小多了，您如今怀着身孕，怎能如此委屈自己？大小姐，你就不能为夫人考虑考虑吗？就是啊，你就只顾自己的感受，怎么不替夫人想想呢？紫云也气不过的说道。听到这些指责声，凤微月委屈巴巴的拉着白氏的衣袖，娘，他们行了，就按月儿说的做，你们重新替我把次卧布置一下，这间屋子里的东西该扔的都扔了吧。白氏直接做了决定。白氏毕竟是主子，他这么说，当下人也不好再说什么。凤微月临走前又对着白氏悄悄地说，娘，你放宽心，女儿会替你揪出那幕后的黑手，你小心一些，莫要被人发现了。白氏紧张地看着凤微月，这大宅里很多都是吃人不吐骨头的手段，不得不防。
凤微月笑眯眯的点点头，放心吧。出了翠竹院后，凤微月脸上的笑意收起，往安氏所住的安宁院看了一眼。这件事情除了安氏受益的，他想不到其他的人了。安氏，这事最好不是你做的，否则敢给我母亲下毒，看我不弄死你个长舌妇。第31章，说出来怪不好意思的。回到北院后，又有几个小丫鬟来问凤微月买些小零食。凤微月从柜子里拿出一些后，依旧是低价卖给他们，然后又与他们闲聊了几句。你们几个每天都是负责北院的杂活吗？听到后，叫佩尔的丫鬟先开了口，是啊，我们几个年纪小入府晚，秋姨就分配我们在北院做事，怕我们去伺候主子的话，毛毛糙糙惹主子生气。这样啊，那也挺好的，这里干活比较轻松。凤微月随口一说。佩尔等人走了后，喜儿给凤微月送来午膳。吃午膳的时候，凤微月就问道，平时一些主子们的衣物被褥都是送来北院洗吗？喜儿点头，每天各个院子会有人送来衣物被褥等，等我们洗完晒干后，就会有专人来拿走。那翠竹院的衣物被褥通常是谁负责的？凤微月问道。喜儿想了想，指了指在院子里忙活的一个小丫鬟，是雨晴负责的。凤微月往门外看去，看了眼那个雨晴，微微眯了眯眸子。大小姐，是有什么不妥吗？喜儿注意到凤微月脸色有些的不对。没事，我就好奇问问。凤微月道。喜儿也没多想，只当是凤微月在这北院待得太无聊了。午后，凤微月待在房间里，想起白氏白天说的霁月阁，心想应该是原主曾经住的院子，打算晚上趁大家睡着后去一趟霁月阁看看，说不定能找到一些关于子规的蛛丝马迹。就在这时，后窗传来一阵清风，凤微月一偏眸，却见叶老头已经出现在他的房间里，笑眯眯地看着他。能够做到这般的无声无息，凤微月还是第一次体会到轻功的绝妙。店面找好了？凤微月抬了抬眼，看向叶老头。叶老头抬起下巴，那当然，我办事你还不放心，这是店铺的租赁协议。叶老头说着，把一张纸放到了凤微月的面前。凤微月看了眼那张租赁协议，一共先租半年，租金30两银子。要不是凤微月刚从账房拿了100两，现在看到这30两银子，还真会一个头两个大。给，拿去。凤微月豪爽地从衣袖里摸出了一张50两的银票。我去，你哪来那么多钱？叶老头看到这一张50两银票，双眼放光。凤微月得意地笑了笑，我老爹给的。凤部长，牛逼啊！叶老头小心翼翼地收好了银票，又问凤微月，那我们这个店什么时候开张？我这2天积分花的有点多，就剩175分了，囤不了太多的货，开店这事儿先缓缓，你先帮我去查一件事。凤微月的小脸变得严肃了几分。见凤微月变了脸，叶老头神色也正经了几分。你说，有人在我母亲身上做手脚，这些天你就在府外帮我盯着，看看是否有人出府购买了麝香，若是有的话，你即刻来告诉我。凤微月语气微冷，眼中泛出一层杀意。叶老头已经很久没见过这样眼露厉色的凤微月了，也知道得罪凤微月是一件多么可怕的事情。别看这小丫头平时笑眯眯没个正经的样子，真要把她惹毛了，祖坟都能给你刨了。你放心，包在我身上。叶老头也被凤微月弄得紧张兮兮的，一口应下了他的话。凤微月满意的点点头，又盯着叶老头看了好一会儿，盯得叶老头心里发毛。怎么？嘿嘿，也没什么，说出来怪不好意思的，就是，部长，你能不能爽快一些？你这样我害怕。就是你能不能教我点轻功啊？叶老头擦了擦脑门的汗，就这破事搞得一惊一乍的，吓死我这老身板了。见叶老头同意了，凤微月看着叶老头，笑眼弯弯，朝叶老头弯了弯腰，那就拜托你了。得了，我先走了，等有消息了我再来找你。叶老头觉得自己继续待下去的话，心脏都能给吓停，赶忙一飞身离开了凤微月的房间。第32章，这审美是随了谁？叶老头走后，凤微月待在房间里观察了那个雨晴好久，但看了一下午，雨晴都一直在忙着洗被褥晾衣服，丝毫没有任何不对劲的地方。天黑了之后，凤微月早早的熄了烛火，跳出后窗去了霁月阁。霁月阁是原主曾经住的地方，现在他被禁足在这里，整个霁月阁除了一名守门的护卫外，再也没有任何一个人。凤微月前进霁月阁后，直接进了原主住的房间。房间里又是一片花花绿绿的，凤微月都不知道原主这个审美是随了谁的。在房间里翻了一翻，整个房间空荡荡的，化妆盒里连盒胭脂都没有，更别说首饰了，看来都被凤太傅给没收走了。看来没什么收获。凤微月有些的失望，正准备走时，余光忽然落在了原主床头的一个花瓶上面。见到这花瓶，凤微月的脑海里忽然冒出了一些原主的记忆。蓦地，凤微月走过去，拿起了那张花瓶，伸手从瓶口里摸了进去，果真摸到了不少的东西，应该说都是字条。凤微月把那些字条全部拿了出来，
又缩到了一个角落里，悄悄点燃一支微弱的烛火，一张张的看了起来。不出他所料，全是那个紫龟写来的。微月儿，许久不见，进度如何？前段时间回府，我又遭受了许多的白眼，心里实在难受。明日子时，柳树下等你。微月儿，我回去的那段日子，无时无刻不在思念你，已然相思成疾。明日子时，柳树下等你。微月儿，我。凤微月耐着性子，足足把20多张字条全部看完。看的同时，脑海里那些记忆也越来越清晰，甚至连紫龟的面容也全部一起。终于，他明白了所有。哼，真是有意思了。凤微月嘲弄的一笑，将这些字条全部收进了怀里。临走前，他又想起原主每次去见紫龟的时候，也都是浓妆艳抹的，不为别的，就因为凤青允说莫玉雅喜欢浓妆艳抹的女子。下意识的，原主就以为所有的男人都是如此，因此每每去见紫龟的时候，也都化着浓妆。可他一心想去见心上人，却经常忽略了心上人眸底的嫌弃与厌恶。凤微月呀，凤微月，为了这么一个男人，断送了自己的命，值得吗？离开了霁月阁，凤微月便小心翼翼地往北院去。没走几步，余光就瞥见一道鬼鬼祟祟的身影往府中后花园的假山走去。凤微月眯起眸子仔细看了看，莫名觉得那道身影有些像安氏身边伺候的平儿。顿时，凤微月来了兴趣，跟在了那道身影后面，一路跟到了假山。凤微月已经很确定，那人就是平儿。平儿到了假山，又看了眼四周，然后从衣袖里摸出一包东西，这是新到的东西，从明天起你加大用量。说完，一道懦怯的声音传来：平儿姐姐，夫人今天忽然换了房间，我都怀疑是不是被发现了。平儿翻了个白眼，要是被发现了，现在府中还能这么太平吗？你按我吩咐的就是，事成之后少不了你的好处。是，平儿姐姐。平儿很快就走了。凤微月又待了一会儿，才看到假山后面另一个人走了出来。看清那人的面容后，凤微月皱了皱眉。紫云，竟然是紫云。第33章，不愧是他老爹的宠妾。凤微月怎么也想不到，白氏身边的出了岔子的不是春花，竟然是紫云。紫云这丫头，白天看起来一副忠心护主的模样，没想到背地里已经与白氏离心。凤微月深吸了一口气，压下心头的怒火。现在他已经可以确定，白氏枕头上的麝香的确是来自安氏的授意。安氏啊安氏，既然你如此心狠，那么也怪不得本小姐了。回到厢房里，凤微月用意念和空空对话。空空，你上回说的偷安氏小内内得200积分，还算数吗？不算，那已经是之前的任务了，现在都有新的了。空空无情的声音传来。凤微月撇嘴，向空空撒娇：你就给我算一次吧，好不好？我今天手痒，特别想去做这个任务。不行就是不行。空空，我好歹是你主人，你能不能尊重我一下？你再这样的话，小心我灭了你。凤微月语气放沉，恶狠狠地和空空说。第一，空间死机。宝贝，我错了。哼。空空傲娇地哼了一声。最后，在凤微月一阵求爹爹告奶奶的祈求声中，空空终于被烦得不行，同意凤微月再做一次这个任务。拿到了任务，凤微月又外出了一趟，顺着记忆顺利地前进了安氏的屋子。这一次他学聪明了，直接在空间里换取了一些麻醉针出来，一枪麻醉一个。前进了里屋，凤微月惊喜地发现凤太傅今天不在安氏的屋子里。凤微月很想仰天长啸，天助我也！咻！凤微月拿起麻醉枪对准安氏射去。很快，安氏进入了深度睡眠中。凤微月爬上安氏的床，没几下就将安氏8个金光，将安氏的粉色度都给取了下来。临走前，凤微月余光又注意到了安氏那闪闪发光的首饰盒。打开了首饰盒，凤微月又是眼前一亮，银票啊！竟然有这么厚的一沓银票！安氏，你这么欺负我母亲，我取一些精神损失费不过分吧？凤微月自言自语地说，话落已经将那一叠银票全部收进了衣袖里，并告诫自己，这些不过是给白氏的精神损失费和营养费等等等等，不算是偷的哦。搞定一切，凤微月美滋滋地离开，并且将拿来的安氏小内内顺手一挂，挂在了安氏所住的安宁院的牌匾上。回到厢房，凤微月坐在床上，数着从安氏那里拿来的银票，足足360两。安氏可真是有钱啊，不愧是他老爹的宠妾，真有牌面，随便一放就是这么多钱。空空，这些银票存你那里。空间手链里面有一个存取功能，凤微月直接将那360两银票存进了空间里面。第一，存取功能开启，每日扣除5积分。空空无情的声音传来。凤微月默默地翻了个白眼，他之前到底发明了一个什么黑心玩意儿？折腾了一晚上，凤微月毫无睡意，索性睁着眼等天亮。果然，天亮了没多久，
他就听到了一阵惊天动地的惨叫声。啊啊！此时此刻，从睡梦中醒来的安氏惊恐地发现自己的寝衣还穿在身上，可他的粉色肚兜却不翼而飞。与此同时，很多路过安宁院的下人们目光纷纷落在安宁院牌匾上的那条粉色肚兜。我的天啊，是谁那么伤风败俗，把这种东西挂在这里啊？这好像是安夫人的东西吧？我上回洗衣服的时候见过啊。不会吧，安夫人的东西怎么会挂在这？你们刚刚听见没？安夫人好像尖叫了几声。难道府中进采花贼了？快别说了，老爷过来了。第34章，不仅涂色还贪财。凤太傅听到了消息，一脸怒气冲冲地走了过来。当来到安宁院门口，见到匾额上挂着的粉色肚兜后，顿时老脸一红。还愣着干什么？赶紧把这东西取下来！凤太傅瞪了眼身旁的护卫清风。清风不过是个20出头的小子，也是第一次见到这个阵仗，脸色也微微一红。但凤太傅下了命令，他也不敢不从。于是，一个飞身取下了匾额上的粉色肚兜，递给了凤太傅。凤太傅抓过这条肚兜，哼了一声，往安氏屋里走去。里屋，安氏正坐在床上，不停地哭。见到凤太傅来了，立马下了床，扑进了凤太傅的怀里。老爷，妾身心里实在委屈，请给妾身做主啊！凤太傅见安氏身上正穿着睡觉时的寝衣，伸手拉开看了一眼，果真里面空荡荡的，唯独缺了这条粉色的肚兜。短短片刻，凤太傅的心里已经生出了很多的想法。莫不是安氏昨晚被人给……凤太傅有些不敢再想下去。安氏注意到了凤太傅的眼神，心中也害怕极了。他昨晚睡得很死，以至于哪个人拿走了他的肚兜都不知道。而且他也并不确定自己到底有没有被人给玷污了。安氏想到这，泪水连连地看着凤太傅：“老爷，这件事情一定是府中那鬼做的，他这么做一定是想要羞辱妾身和老爷的颜面。那人有没有把你怎么着？”凤太傅还是忍不住问出了这句话。安氏连忙摇头：“没有，妾身检查过身体，并没有。这个节骨眼就算是有，他也不能说啊。”可安氏这么说，对于一向古板传统的凤太傅来说，就算安氏没被人那什么，可他的身体也被看光了呀。而那条肚兜挂在那么显眼的地方，就是想要打他的脸面。唉，真是晦气死了！赶紧梳妆换衣服，你再这样哭哭啼啼的，让别人怎么看？凤太傅语气沉了几分，此时此刻看着安氏，莫名心生烦躁。安氏一想也是，连忙坐在了梳妆台前，开始梳妆。刚一打开梳妆盒，安氏整个人都愣住了，又往里翻了翻，而后又是一阵哀嚎：“这天杀的，把我的银票都给偷了！”闻言，凤太傅快步走近，就听安氏在那比划着：“老爷，原本这里有360两银票，现在全没了。”凤太傅一阵的头疼，这盗贼实在是奸诈，不仅涂色还贪财。你自己看着办吧，我去上朝了。凤太傅这会儿脑袋里一团的乱，衣袖一甩，往外走去，边走边对清风说：“传令下去，府中众人不得妄议此事，否则休怪我无情。”是，老爷。屋子里，安氏见凤太傅被气走了，气得将首饰盒里的东西全部都扔了。平儿听到声音走了进来，一进门就见安氏快步朝他走来，左右开弓对着他打了10几个耳光。你这个小贱人，每次让你守夜你都偷懒，害得本夫人出了这么大的笑话，还被人偷了银子，我今天非打死你不可。可怜平儿被安氏打得眼冒金星，愣是一句话也不敢说。而这件事涉及到了这么私密的东西，安氏就是想闹大都不行，只能吃下这哑巴亏。另一边，凤微月检查了一遍空间里存着的银票，然后美滋滋地出了房间。秋姨正在院子里给丫鬟们训话，让他们嘴巴注意点，不要乱说今日安宁院发生的事情。训话完后，凤微月拉住了秋姨，明知故问：“秋姨，安宁院发生了什么事情？”“哎呀，我的大小姐，你就别问了，总之是不好的事情，你不知道反而安全。”秋姨看了眼四周，压低声音对着凤微月说。凤微月一脸迷茫，然后点了点头：“好吧。对了。”秋姨拉住了凤微月：“怎么了？”秋姨有些不好意思地笑了笑：“那什么，再卖点方便面给我呗。”“没问题，我再多送你点东西。”“大小姐，你真好。”第35章，你真把我当傻子了。虽然凤太傅下令府中众人不得议论安氏的事情，可北院这些小丫鬟们还是忍不住偷偷地聊了一整天。凤微月就索性搬了个椅子坐在房门口，嗑着瓜子，喝着小茶，听他们闲聊着。一直到了天黑，凤微月才回了房，换了一件深紫色的大红牡丹花长裙，又找来一盒胭脂，开始在脸上涂涂画画。没多久，凤微月又变回了那个化着浓妆的辣眼睛少女。子时一过，凤微月从后窗爬出，出了北院的后门，直奔那棵柳树。来到柳树下的时候，四周空无一人。
凤微月又等了一炷香的时间，心中暗忖：莫不是猜错了，不是这棵柳树？那算了，还是先回去吧。晚上还挺冷的。刚准备要走，只见一道白色的身影从天而降，站定在了凤微月的面前。见到凤微月后，唤了一声：微月儿。凤微月身形一顿，哇靠，他还真蒙对了。蓦地，凤微月打量了一下眼前这个男子，应当就是给他写的男人子规。凤微月往前走了2步，想要仔细看看子规的脸。当看清子规的脸后，凤微月顿时一个撇嘴，什么兴致都没了。原以为这个子规一定生了一副天人容貌，才能让原主喜欢的要死要活的，没想到却是这么一张普通到平淡的脸。这模样，街上一抓一大把。原主怎么想的呀？追了墨玉牙3年多，竟然能把持住，没有对墨玉牙有一丝一毫的心动，真是绝了。微月儿，对不起，我来晚了。宁子规到了后，看了眼凤微月，当时现瞥过凤微月那张花花绿绿的脸后，眼底划过一丝的嫌恶。这一丝嫌恶，恰好被凤微月全部看在了眼里。没关系，我也莫等太久。凤微月浅浅一笑，保守的说了一句。宁子规满意的点点头，一脸深情的凝视着凤微月。这么久不见，我的微月儿出落的越发好看了，真是叫我心底越发欢喜。凤微月喉口处冒出一阵阵恶心感，还好晚饭消化的差不多了，不然指定吐一地。微月儿，上次给你的毒，你给墨玉牙下了吗？宁子规不想和凤微月多费口舌，这个女人对他来说，多看一眼都是一件折寿的事情。见宁子规刚见面就忍不住问墨玉牙的情况，凤微月心中冷冷一笑。这些年，宁子规不断的哄骗着原主，让原主爱上他后，告诉原主自己是秦越国的世子，但并不受宠，所以他的婚事不能自己做主，但如果他立了功，就可以有自己选择妻子的权利。傻乎乎的原主就问他要立怎样地宫。宁子规告诉他，秦越国国君视墨玉牙为死敌，若是他能杀了墨玉牙，便是立了一等大功，这样他不仅会被封为太子，更是可以不受约束，自己选择正妃人选。可怜原主年纪小，被这一番话哄得七荤八素的。至此之后，原主开始每日追逐在墨玉牙的身后，只为可以接近墨玉牙，从而找机会杀了他。那日温泉池里那柄淬了毒的短刀，正是原主想要用来刺杀墨玉牙的，却不想自己却殒了命。凤微月想着这些的时候，忽地觉得后背处一阵凉飕飕的，好似有一道锐利的目光正追随着他。他很想回头去看一眼，但他猜测，如果他回头，或许会命丧当场。微月儿，你怎么不说话？宁子规见他沉默许久，有些不耐烦的开口。凤微月看了眼宁子规，自顾自地靠在柳树上。荣王殿下是我们印北朝的功臣，我怎么敢给下毒呢？你这是什么意思啊？宁子规眯起眸子，睨着凤微月，眼中含着怒气。宁子规，你真把我当傻子了？第36章，卸了妆你准备去下鬼吗？凤微月冷笑一声，一脸不屑地看着宁子规。宁子规还是第一次见到凤微月露出这样的神色，莫名心底一颤，感觉被这道凌厉的目光给震慑住了。凤微月，你到底什么意思啊？宁子规一时沉声瞪着凤微月。凤微月轻咳一声，加大了嗓门，对着宁子规喊道：荣王殿下在我心中那可是天神一般的人物，你算个什么东西，让我去刺杀荣王殿下？你脑袋是不是被驴给踢了？凤微月，你是不是变心了？你爱上墨玉牙了是不是？宁子规完全没想到，在控制了凤微月这么久，以为凤微月已经爱得自己死去活来的时候，凤微月竟然变心了，就好似一个一直掌控在手里的玩物，忽然就脱离了控制。虽然凤微月是个丑八怪，他从来不想多看一眼，但他还是觉得这种感觉很不好。我不爱上他，难不成爱上你？你也不撒泡尿自己照照，就你长这个驴样，你配合荣王殿下比吗？还有，墨玉牙这名字是你这个小喽啰能叫的吗？凤微月挑眉，毫不留情地对着宁子规。他本不想和宁子规这么快撕破脸，但是眼下情况有变，他还是先自保要紧。宁子规背对的脸青一阵白一阵的，整个人有些下不来台，随即也指着凤微月的脸骂道：我长驴样，你以为你好看到哪里去了呀？你看你这张脸，花花绿绿的，御花园里百花齐放，都没你这脸鲜艳。呸！你信不信老子卸了妆，那就是一个绝世美女？凤微月一撇嘴，脸上的表情有些的嘚瑟。化了妆都长这样，卸了妆你准备去下鬼吗？这边两个人俨然已经吵成一团。不远处，一道冷厉如霜的身影站在暗处，即便是在这黑夜里，还是显得那般尊贵耀眼，浑身透散着超然于世外的气质。此时，那张俊美绝伦的脸上，听到对面一次又一次的对骂声时，薄唇微勾。这小东西何时变得如此有趣了？就连裴晨听到那些骂声，嘴角也是忍不住抽搐。这两人不是爱得死去活来吗？怎么能骂成这样？
听他们刚刚对骂的内容，看来还是凤微月忍不住爱上了殿下。这就对了嘛，他都一度怀疑凤微月是不是眼瞎了，竟然为了一个宁子龟来接近殿下。现在看来还是没瞎。这边凤微月和宁子龟已经可得停止了骂战。微月儿，你变了。宁子龟整理了一下情绪后，发现自己刚刚的行为简直违背一个世子的教养。罢了，不和这个野丫头计较。凤微月哼笑一声，我没变，从前是我眼光不怎么样，现在我品味变高了，咱俩以后也别见面了，好聚好散吧。你想好了？凤微月，你真以为墨玉牙会娶你这个丑八怪？宁子龟冷冷一笑，继续奚落着凤微月。凤微月眉心一皱，瞪着宁子龟，你这人也太肤浅了，难怪我会变心。谁说我喜欢他就要让他娶我了？暗恋你懂不懂啊？呵，可笑至极。也是，你这种丑八怪，别说墨玉牙了，连个普通人恐怕都不愿意娶你。你这么看着我做什么？宁子龟说了一半，见凤微月忽然一脸冷凝地盯着他，小脸紧绷着，似乎还有阵阵杀气飘来。你他妈一个大男人家家的，嘴里叨叨的没完了是不是？宁子龟，我去你丫的！随即重重地抬起一脚，朝着宁子龟踹去。宁子龟下意识的身子一侧，凤微月那一脚直勾勾地踹在了那棵柳树身上。轰！地面一阵剧烈的晃动。可怜那柳树在这长了几十年，大风刮过，雷也劈过，仍旧巍然不动。今日却被凤微月这一脚，直接连根从泥里拔起，重重跌落在地，溅起一阵尘土。宁子龟瞪大眼，不可置信地看着这一幕，再看向凤微月时，活脱脱一副见了鬼的模样。刚刚那一脚要是踹在他身上，他岂不是当场就能被踢成两半？宁子龟不敢再想下去，吓得拔腿就跑。凤微月看着那怂包逃跑的模样，无奈地摇了摇头，又看了眼那棵被倒塌的柳树，轻轻地摸了摸胸口，我就轻轻踢了你一脚，你怎么就倒了呀？这不能怪我吧？柳树脸上笑嘻嘻，心里 XXX， 老子招谁惹谁了？暗处墨玉牙眼睁睁看到这一幕后，一向波澜不惊的面上神情也是相当的精彩。第37章，整个北院忽然就炸了。临走前，凤微月还是好心把那棵柳树扶了起来，重新放回坑里，然后匆匆回了北院。裴晨，属下在，让千宁撤回，不必再盯着他了。墨玉牙语气淡淡，听不出其他的意味。裴晨一向对墨玉牙的只是言听计从，虽然有些诧异，今晚这凤微月做了那么多匪夷所思的事情，殿下竟然还让暗卫千宁撤回，但听到这话后，还是立即点头应下。下一刻，两道身影消失在这无边黑夜里。回到厢房后，解决了宁子龟后，凤微月觉得自己应该可以消停了一段时间了。翌日，凤微月睡到日上三竿才起，醒来的时候，喜儿给他端来了午膳，并且对他说凤青允来了，让他进来。凤微月说。话落，就见凤青允走了进来，一如之前每次见到凤青允一样，浑身打扮得光鲜亮丽。若是不知道的，还以为凤青允是这府中的嫡女。凤青允见到了凤微月，朝她微微行了个礼，见过姐姐。有事吗？凤微月扫了他一眼，自顾自地吃着午膳，把凤青允晾在一边。凤青允看了眼凤微月的膳食，一脸的不屑，随即又笑道：我听说姐姐这里有一些新奇又好吃的东西，所以特意想来姐姐这里买一些。那些东西吃了容易发胖，你还是算了吧。凤微月毫不留情的道。凤青允闻言却莞尔一笑，姐姐误会了，不是给妹妹吃的，是妹妹最近新养了一只猫，嘴巴有些的刁，吃什么都吃不惯，所以想着姐姐这里有新奇的东西，就想来买一些给那猫吃。见凤青允又是来没事找茬的，凤微月心中冷笑，出声道：多半还是不饿，几天就好了。那可不行，这猫是父亲送我的，怎能饿着它呢？姐姐就帮帮我吧。凤青允说着，从衣袖里拿出了一锭银子。看到这银子，凤微月眉梢微微一挑，虽说她现在有了些存银，可这蚊子腿也是肉不是。行啊，我这里倒是有一样好东西，味道特别的奇妙，或许能给你治一治这小东西。凤微月说着，直接把那银子揣进了兜里。凤青允看着他这副穷酸样，眼底满是鄙夷。凤微月啊，凤微月，任凭你那些东西有多奇妙，在我这里也只配给一个畜生吃。你把你的猫抱来吧，我给它吃的。凤微月想到那东西，顿时也没什么食欲了。就在门外，凤青允道。凤微月点头，站了起来，走到了门口。喵喵喵！一出门就见一只灰白色条纹的猫咪对着他一个劲的嘶吼，若不是有人牵着，恐怕就要扑上来咬他了。凤微月还是第一次见到这样凶悍的猫咪。小宝，别叫了。凤青允对着那猫儿唤了一声，叫小宝的猫果真安静了下来，对着凤青允温顺地吐了吐舌头。姐姐，把你那独门秘方拿出来，给我的小宝尝尝吧。凤青允扫了眼院里的下人，含笑看向了凤微月。院子里一些下人听到凤微月要把那些好吃的给一只猫吃，纷纷脸露异色，
大部分的心里都是不满的。大小姐把这些东西卖给他们，现在又给猫吃，是什么意思啊？难不成在她眼里，他们和猫是一样的货色吗？虽说是二小姐养的猫尊贵无比，可他们都是活生生的人啊。秋怡站在不远处，脸上也有些的不满，连喜儿都为凤微月捏了把汗。凤微月站在门口，神闲意定的从空间里拿出了一盒罐头。第一，扣除60积分。妈的，真贵啊！凤微月心中暗叹，这是何物？凤青允看着凤微月手里的罐头，一脸的好奇。这个叫飞鱼罐头，最适合给猫儿吃了。凤微月说着，又拿了一块丝帕出来，捂住了鼻子。那猫儿似乎是听懂了，盯着凤微月手里的罐头，一个劲的叫唤：“别急，这就给你吃。”凤微月走到那猫儿的面前，将罐头放在地上，随后轻轻的拉开。下一瞬，一股惊天的腥臭味弥漫开来，整个北院忽然就炸了。哦，第38章，你好毒。那猫儿原本一心想吃那鱼罐头，可在闻到这味道后，忽然忍不住呕吐起来，然后倒在地上，不断的打滚嘶吼。不远处那些小丫鬟们也都被这味道给恶心到了，有几个直接臭晕了过去，顿时明白凤微月为什么要拿一条丝帕捂住鼻子了。这简直了，泔水的味道都没这样的上头。凤青云也干呕了好几声，险些要晕倒时被身边的人扶住，定了定神后，回眸怒视着凤微月。当看见凤微月一脸得意时，顿时怒气涌了上来。铃铛，快给小宝喂下去，姐姐给的好东西怎么能浪费呢？凤青允命令自己的丫鬟。不过是一只猫而已，出事了又怎么样？但这东西是凤微月给的，父亲知道了一定饶不了凤微月。铃铛听到凤青允的命令，立即上前抱住了小宝，按着小宝的脑袋指向那飞鱼罐头。喵喵喵！小宝疯狂地挣扎着，四爪不停地挠着，蓦地忽然挣脱开了铃铛，跳向了凤青允。啊！小宝挥动着爪子，狠狠地挠向了凤青允的下巴。凤青允根本来不及躲，白皙干净的下巴上生生多了3条猫爪印，很快就渗出了血丝。感觉到自己的脸破相了，凤青允歇斯底里的尖叫起来：“来人啊，快给我杀了这畜生！”凤微月看不下去了，弯腰将那飞鱼罐头扔了，又将小宝抱了起来，然后耸了耸肩，一脸无奈看向凤青允：“妹妹，我就说吧，这人吃的东西，小动物怎么能吃得惯呢？”一旁那些小丫鬟们一脸看怪胎似的看向凤微月：“大小姐，你确定这鬼东西人能吃吗？”凤微月，你存心戏弄我，这种臭得翻天的东西，连个畜生都吃不了，人要是吃了，还能活命吗？我这就要去见一见父亲，告诉他此事。凤青允摸了摸下巴，摸到一手的血后，差点晕了过去。见他把凤太傅搬出来了，凤微月勾唇一笑，满脸无畏：“你大可去禀报父亲，我说这东西是人吃的，就是人吃的，若是有人吃这罐头吃死了，我凤微月就一命抵一命。”凤青允一怔，整个人完全被眼前的凤微月给震慑住了。“你的脸受伤了，快去找大夫医治吧，晚了可就要留疤了。”凤微月指着凤青允的脸，唇角勾起一抹愉悦的弧度。凤青允想到自己的脸，便也懒得再和凤微月费口舌，匆匆往北院外面走去。凤青允走后，喜儿捏着鼻子捡起凤微月刚刚放在一旁的罐头，怯怯地看向凤微月：“小姐，你这个东西确定人能吃吗？”“当然。”凤微月一脸笃定。“那你要吃吗？”喜儿递到凤微月的面前。凤微月连忙后退了一步，一脸嫌弃：“我脑子又没坏，为什么要吃这个？”“那……”喜儿一脸不解地看着他：“哼，下回谁得罪我，我就让他吃这个。”凤微月哼唧一声，看了眼院子里众人。叔弟，原本还在看热闹的小丫鬟们纷纷四处散开，生怕自己倒霉被点到明吃这个，让他们吃这个东西，还不如打一顿板子实在呢。喜儿，快把这个拿走，再闻到这个味道，我要窒息了。凤微月受不了了，径直回到房间，关上了房门。喜儿连忙把这罐头拿起，打开了北院后门，最后看了一圈，视线落在了那棵柳树身上，随后小跑了过去。还是埋起来稳妥一些吧。喜儿蹲了下来，在柳树下挖了个坑，把飞鱼罐头埋了进去。埋的时候发现，今天这柳树下的土还格外的松软。刚刚才遭了罪的柳树，内心一声长长的哀嚎：“老祖宗说的对，最毒妇人心啊！凤微月，你好毒，你好毒，你好毒！”这一天，所有路过太傅府北院后门的人纷纷退避三舍。相传太傅府不知是谁腌制了一盘臭豆腐蛋，那气味直逼脑门，请大家谨慎路过。第39章，我现在把你煮了。一直到了夜晚，那股恶臭味道才消散的差不多，但空气之中还是时不时会飘来那阵阵惊天的臭味。凤微月等到天黑，也没等到凤青允再来找茬，想必是知道自己不占理，也可能是忙着治脸。毕竟凤青允对外可是京城第一美人，这脸要是留了疤，那还怎么算第一呀？
凤微月喝了口茶，忽的又觉得后颈一凉，一回头，叶老头那张放大无数倍的灿烂的笑脸出现在了眼前。我去，吓死我了！凤微月没防备，愣是被吓了一跳，顺了顺心口，心头不得不又一次感叹：轻功真是个好东西。你吓什么啊？不是你投放生化武器找我过来的吗？叶老头没想到凤微月能有那么大反应。谁投放生化武器了？这地方哪有这东西啊？凤微月瞟了眼叶老头，伸手帮叶老头倒了杯水。叶老头闻言，一脸疑惑地看着他：那鲱鱼罐头不是你的东西？我一闻着这个味儿，我就知道你是在召唤我，我就急忙赶来了。凤微月，好吧，就当是场美丽的误会吧。事情查得怎么样了？有进展吗？凤微月直接切入正题。叶老头神色也正经了几分，喝了口水后，从怀里掏出了一张纸，喏，你瞧瞧。凤微月接过纸，仔仔细细看了眼。看完后，凤微月的眼色冷了下来，这倒是出乎我的意料了。只能说，安氏的确是个心思缜密的人。按照这上面记录的，若真事情曝光，也摊不到安氏的头上。那你打算怎么做？叶老头也难得面色严肃。你再替我去查一下，府中下人紫云是否有亲人？我不信他能无缘无故就背叛我的母亲，定是有把柄在安氏手里。凤微月眼色沉了沉，小脸紧绷。叶老头点头应下，刚恢复正经没多久，又嬉皮笑脸起来。话说，咱们那个店什么时候开业啊？这租金都交了，总空着不是浪费吗？说到那个店，凤微月才想起这回事。这几天他都快把这事情给忘记了。凤微月算了算，之前空空死机给了500积分，加上前几天做了安氏的任务，又给了200积分。但最近也花了不少，七七八八下来就剩312积分。囤点方便面小配菜倒是问题不大。要不，你现在带我去店里看看。凤微月对这家店也是充满着未知的好奇与兴奋。这大晚上有什么好看的？门口连个灯笼都没有，乌漆嘛黑的。叶老头下意识地说道，但注意到凤微月的神情后，很快就改了口，唇角挤出一抹笑来。走吧，小祖宗，我给您引路。你用轻功带我去。凤微月不客气地说道。说白了，看店是小，主要他想体验一把轻功的感觉。没问题。叶老头骄傲地抬起下巴。下一刻，叶老头背着凤微月出了后窗。凤微月是第一次体会到轻功的精妙，只见叶老头脚下轻盈，身姿从容，穿梭在街道的各个角落里，中间大气都不喘一声，可见其内功的深厚。没一会儿就到了街市中心，已经快子时了。京城的闹市中心看起来依旧灯火通明，每个商铺前都挂着灯笼，看起来别有一番古色古香的韵味。我们的店也快到了吧？凤微月一脸期待地说。叶老头唇角一僵，再等等，还有一会儿才能到。好吧，我还是第一次这么全面的看京城的街道，比我想象的大多了。凤微月不以为意地说。又飞了好一会儿，叶老头带着凤微月进了一间暗巷。进了暗巷后，七弯八拐了好几个弯之后，终于在一间紧闭的大门口停下。凤微月仰头看着这扇门，藏在了一个深巷之中，周围连个灯笼都没有，大门也坏了一半，歪倒在地，仿佛随时都能跳出一个白衣女鬼来。你是累了，所以要在这歇会儿吗？凤微月抱着一丝侥幸的心态问。叶老头嘴角一抽，没有啊，这就是我给你找的门面。俗话说，酒香不怕巷子深，到时候啊，咱们那方便面一煮，一定飘香10里。我现在想把你煮了。第40章，这不会是你打印出来的吧？凤微月真不知道叶老头是以什么心态找到这么个地方的。这地方都快接近城郊了，还藏得那么深，能有几个人会过来啊？这天时地利人和，地利就首先没占个好的。看着凤微月气鼓鼓的脸，叶老头安慰道：哎，这京城寸土寸金，街市中心那些地盘，你知道半年的租金要多少吗？多少？凤微月没劲地问。叶老头伸出一根手指，半年最少100两银子。不就是100两银子？拿去，现在就去给我重新租一个黄金门面。凤微月不客气地从空间里取了100两银票出来，反正是安氏的钱，留着也烫手，还不如趁早花了。叶老头愣住了，而后看了眼四周，悄悄说了一句：这不会是你打印出来的吧？你有病啊！要是有这好事，我犯得着混这么惨吗？凤微月不知道该怎么形容这叶老头了，这思维怎么比他还跳脱？也是。叶老头乐呵呵的把银票装进腰包，然后和凤微月打着包票：部长放心，这回我一定选个黄金地段。凤微月满意的点点头，临走前又看了眼这间破旧的店面，这店的租金还能退吗？叶老头扁了扁嘴，摇头。见此，凤微月顿时心疼那30两银子了。这钱可是他老爹好不容易赏他的，下次还不知道什么时候大发慈悲会给他银子，浪费了实在可惜。要不这间店面先装饰一下开起来，看看效果。凤微月最终还是决定给这间深巷里的店面一个机会。叶老头十分赞成，也好，
要是开不起来，那咱就挪到黄金地段去。行，两人达成一致。叶老头送凤微月回到北院后，临走前，凤微月叫住他，又给了他一张100两银票。这些银子你拿着傍身，另外当做是我的轻功学费。等我恢复自由了，你就开始教我轻功。凤微月挑了挑眉，对叶老头的轻功十分感兴趣。叶老头看着他左一张100两银票，右一张100两银票，一脸疑惑地看着他：“你哪来那么多的银子？你家老爹大发慈悲了？”“才不是。”凤微月朝叶老头勾了勾手指，示意叶老头凑近一些。叶老头乖乖凑近。凤微月把前几天偷安氏小内内，顺带找白氏取了一些精神损失费、营养费的事情和叶老头说了一遍。叶老头听完，太阳穴一阵阵抽搐，果然是个不能惹的小祖宗。要是得罪了他，说不定下回他的裤衩就要挂在城门口了。那我先走了，你下次要找我，随便拿什么都行，可千万别放生化武器了啊，那味儿我受不了。叶老头临走前再三叮嘱凤微月，不要再放鲱鱼罐头了。凤微月默默地翻了个白眼：“你少自作多情，你知道那一个罐头有多贵吗？整整60积分啊！那你没事折腾这个干什么？你要看不惯那个小丫头，打一顿就是了，这个代价也太大了。”叶老头都跟着心疼积分，还不是为了对付我那庶妹，成天狂的找不到北，不给她点颜色，还以为我好欺负呢。凤微月哼了一声，小脸露出一丝不悦。叶老头苦口婆心地劝着凤微月，人家好歹也是京城第一美人，再说年纪还小，你下手别太重，可别摧残人家应北朝的好花朵。我数3、2、1，你要是再不滚，我就踹你出去。凤微月听不下去了，默默地伸出3根手指，嗖的一声，叶老头消失在了凤微月的眼前。下一秒，又一阵风似的再次出现在凤微月的面前。凤微月一怔，刚想说话，就见叶老头伸手指了一下门口。凤微月皱起眉头，往门口的方向看去，果真听到了一阵细微的声响。门外有人。第41章，安氏的网撒得真大。这会儿已经过了子时，北院的人几乎都歇下了。凤微月和叶老头走到门口，轻轻地拉开了一丝门缝，往外看去，只见院子里果然有一道黑影，左顾右盼着，依稀可以辨别出是个男子。男子进了院子后没多久，对面丫鬟们住的厢房里就走出来一道身影，两人说了几句，男子从腰包里拿了一包东西递给那丫鬟。头顶，叶老头双眼一眯，眼露一丝金光，这个男的就是后院喂马的马夫，名叫刘震。安氏就是命令他每隔3天出去购买一次麝香，就算被查到也可以美名其曰烈马难驯，身体经常跌打损伤，因此需要麝香入药。凤微月挑眉，虽然之前已经在叶老头也给的纸条上看过，可亲眼看见此人还是有不一样的想法。之前叶老头给他的纸条上就说，白氏曾经当众责罚过刘震，因为那次刘震驯马不利，白氏坐在马车上时，马儿突然发狂乱窜，后来还是府中护卫及时出手相助。那一次白氏狠狠地教训了刘震。这一次安氏找来刘震授意此事后，刘震几乎二话不说就答应了。可刘震忽略了一点，此事若是东窗事发，安氏完全可以把自己摘得干干净净的，毕竟刘震存在动机，也有麝香的购买记录。白氏枕头上的那些麝香的确是来自刘震，而现在和刘震接头的人就是丫鬟雨晴。凤微月看着这左一个右一个的人，心想安氏的网撒得真大。刘震、平儿、紫云、雨晴，全部都是参与者。刘震娶妻了吗？凤微月看着门外的那两人，唇角溢出一抹诡异的笑容。说起这个，叶老头嘴一撇，按照我的调查，已经娶妻了，妻子就是厨房里面劈柴的，名叫李春宝，是个出了名的母老虎。那你说，如果雨晴的小内内出现在了刘震的床上，被这李春宝看见了，会是什么反应呢？凤微月做了个假设。叶老头光是听到这句话，浑身的汗毛就竖了起来，心里头默默替这几个人默哀。凤微月说做就做，直接从空间里拿出了麻醉针，对着还在交易的两个人扫射过去。原本还在说话的两人顿时身子一软，倒在地上。紧接着叶老头就见凤微月风一阵似的跑了出来，抓起地上的两个人，一手一个把他们往北院门外拖去。叶老头顿时拿出手帕擦了擦脑门的汗。这刘震是个马夫，身体健壮，最少也有个200斤左右，现在就和小鸡似的被提在手里走。估摸着要是凤微月心情好，还能把他当2人转拿在手里甩呢。翌日清晨，北院的丫鬟们各司其职，各自忙碌着。忽然就见厨房砍柴的李春宝气势汹汹地走进了北院，然后随手抓着一个丫鬟，这东西是不是你的？小丫鬟吓得一哆嗦，看清李春宝手里的东西后，小脸一红，连忙摇头，不是我的。李春宝松开了他，又抓了另一个询问。一通下来，北院的小丫鬟们被问了个遍。李春宝见找不到人，就将手里的红色肚兜举了起来，顺便挥动了一下手里的棍子，要是让老娘知道是哪个狐妹子勾引我相公，
我李春宝定然扒了他的皮。闻言，一些小丫鬟们窃窃私语起来。不会吧，连刘震都有人勾引啊？总有一些不老实的。李春宝一向剽悍泼辣，这回要是被他逮到了，说不定真要挨一顿毒打，闹不好还会被赶出府去，真是太吓人了。我记得上次厨房有个小丫鬟和李春宝吵架，后面打了起来，最后硬是被李春宝脸都挠花了，整个脸都毁了。对，我也记得这个事情。听到这些话，厢房门口有一道身影趴在门框上，不停地发抖。刚一回身，见到身后站着的人后，又是一阵惊恐，而后弯了弯腰，见过大小姐。凤微月微挑眉梢，对着门外的李春宝大喊道：哎呀，这不是雨晴的红肚兜吗？第42章，先从那麝香说起吧。什么？不是我的！雨晴吓得一激灵，脸色煞白，抑制不住的哆嗦起来。下一秒，就见李春宝发疯似的冲了上来，两巴掌扇得雨晴眼冒金星，就要倒地。雨晴快要倒下时，又被李春宝揪着衣领，又是几巴掌下来。我说你个小贱蹄子，府里又不是没别的男人了，你偏偏盯上我家的了，是不是老娘平时看起来太好说话了？李春宝下了狠手，没一会儿，雨晴的脸上全是红色的巴掌印，整张脸肿成猪头。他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醒来自己的红肚兜就不见了。他还以为遇到了安氏一样的怪事，没想到李春宝闹了上来。他可是见过李春宝的厉害的。上回那个被挠花脸的丫鬟名叫明秀，和他一直住在一个屋子里。那天和李春宝起争执的时候，他就在边上。李春宝这个女人力气大的和牛一样，就因为明秀不小心踩了他一脚，后来两人起了争执。后来明秀一张脸尽毁，加上在府中无权无势，就直接被赶了出去。今日这事情，他的贴身衣物落在了刘震的房间里。虽说他知道自己是清白的，可根本就说不清楚。到时候他说不定也会被逐出府去。可他一个穷苦人家出生的女子，出了太傅府又能做什么呢？雨晴越想越害怕，想要开口辩解，又不知道怎么说。凤微月看着雨晴被一顿胖揍，微微勾唇，对上雨晴的视线后，对着他歪头一笑，这可就是他要的效果呀。雨晴一怔，见效果差不多达到了，正当李春宝一脚要踩到雨晴肚子上时，凤微月抬腿挡住了李春宝的腿。李春宝见忽然被人挡着，气得又用了几分力，但凤微月的腿却纹丝不动，反而朝他踢了一脚，把他踢得往后几个跄踉，肥胖的身体直接撞到了门框上，门框发出一阵响动，差点就要掉下来。差不多得了，伙房那么闲的吗？凤微月面无表情地盯着李春宝。李春宝还想说什么，但碍于凤微月好歹是大小姐，他的话不能不听，便先咽下了这口气。临走前又对着雨晴骂了一句：小贱人，你给我等着！李春宝走后，凤微月关上了房门，将那些看热闹的小丫鬟全部挡在了门外，随后搬了个椅子坐下，直视雨晴。雨晴，你是不是有些事情瞒着我呢？凤微月凑近雨晴几分，压低声音，语气中带着一丝的冷意。雨晴偏眸看向凤微月，面前的凤微月明明唇角含着笑，但她的眼神看起来却像是可以穿透人心。大小姐，奴婢不知道你在说什么。雨晴低下头，躲避着凤微月的眼神。闻言，凤微月一挑眉，对着门外喊了一声李春宝。雨晴一颗心都跳到了嗓子眼，连忙拉着凤微月的衣袖，轻声道：大小姐，我说你想知道的我都说。这边凤微月环抱着双臂，看着雨晴说吧。雨晴跪在地上，微微抿唇，一时不知道从哪儿说起。先从那麝香说起吧。凤微月直接点破，也不和雨晴绕弯子了。雨晴瞳孔一缩，万般没想到这件事情竟然已经被大小姐给发现了。大小姐是怎么知道的？莫不是白氏发现了？可紫云那边并没有透出这样的消息啊，难道紫云也被收服了？雨晴忽然背脊一阵阵的发凉，好似一张大网已经撒开，而他已经成了网中的猎物。而刚刚的那一顿打，显然也是凤微月对他的警告。请大小姐饶命，奴婢都是被人逼迫，并非真心想害夫人的。雨晴重重的给凤微月磕了个头。你且仔细说说。凤微月道。雨晴点点头，已经被吓得眼泪止不住的流。奴婢是穷人家出生，5年前父母双亡后，奴婢卖身进了太傅府，如今家中还有一个7岁的弟弟和奴婢相依为命。可前段时间安氏抓了我的弟弟，威胁奴婢替他做事，奴婢害怕弟弟出事，不得已才从了安氏，答应替他做事。凤微月面色紧绷，对安氏抓走一个孩子的事情显然很是不耻。半晌，凤微月粉唇轻启：雨晴，我给你一个迷途知返的机会，就看你自己要不要把握了。第43章，整个人直接摔飞出去。雨晴看着凤微月，紧张的一阵阵头皮发麻。原本在白氏一个怀有身孕的人身上下麝香，也非他本意，加上现在已经被大小姐识破，左右都是一死。大小姐，你真的能救出我的弟弟吗？雨晴说这话时，对凤微月的能力显然是有些质疑的。大小姐如今被禁足在北院里，她又能怎么救弟弟呢？
雨晴又陷入一阵矛盾纠结之中。你可以不信我，但你可曾想过给安氏做事的下场？凤微月看着他，面上露出一丝迷之微笑。雨晴心里咯噔了一下，的确，安氏都敢这样对白氏，将来白氏生产，难保不会血崩而死。到时候他们几个知情者还能有命活吗？请大小姐救救奴婢吧！雨晴终于做了决定，又一次给凤微月重重的磕了个头。凤微月要的就是这个结果，弯腰虚扶了一把雨晴，静静的睨着他，机会给你了，就看你怎么把握了。要是被我发现你在骗我，我保证你会死得很惨。是，奴婢知道了。雨晴被吓得瑟瑟发抖，甚至不敢去看凤微月的脸。搞定了雨晴后，凤微月换了个舒服点的坐姿，道：紫云是什么情况？说起紫云，雨晴摇了摇头，这个奴婢也不知情。知道了，你先下去吧。凤微月摆手，示意雨晴先离开。雨晴如获大赦，连滚带爬似的跑出了房间。收服了一个雨晴，凤微月心情也轻松了不少。一下午的时间里，老老实实待在自己的厢房里。午后，岑管家来了北院，给凤微月带来了一个消息：启禀大小姐，宫中3日后举行重阳宫宴，邀请了老爷以及府中女眷。老爷让小的来通知大小姐，届时也请大小姐一同出席。听到要去参加宫宴了，凤微月顿时来了精神。在北院憋闷了这么久，总算可以正大光明的出去走走了。可下一瞬，凤微月的小脸又垮了起来。那荣王殿下是不是也要去参加？一听凤微月第一反应就是荣王殿下，岑管家面色一变，而后点了点头。重阳宫宴是宫中每年重要的节日，荣王殿下自然会出席，不过还请大小姐约束好自己，切莫再做出有损太傅府颜面的事情。这是自然，岑管家你放宽心吧。凤微月一本正经地说道。岑管家对凤微月这话自然是不信的，心存着大小姐哪次不是保证的好好的，可一见到荣王殿下就和无头苍蝇似的，一个劲往上钻。岑管家走后，凤微月的心开始七上八下起来。这去参加重阳宫宴，保不准会碰见了莫玉牙。这一碰见莫玉牙，莫玉牙就会想起他要刺杀他的事情。万一这莫玉牙一个不爽，直接在宴会上砍死他怎么办？凤微月自认自己不怂，可面对莫玉牙这样的人，他还是真是怂到了地心。这可如何是好？要不装病躲过去？可这样一个见见世面的机会，他又不想放弃。算了，大不了躲得远点，别让莫玉牙看见自己就好了。这么安慰自己，凤微月心里稍稍好过了一些。顿了顿，他忽然又想起了一茬。他记得凤青云的脸被猫给挠花了，这会儿应该还有伤口在，那他会去吗？想到凤青云脸上的伤疤，凤微月算了算手里现有的存银，打算再去凤青云那里捞上一把。如东。凤微月走到院子里看了一圈，最后喊了一声如东。如东见到凤微月叫他，默默地翻了个白眼，走了过去。大小姐有事吗？你不是和凤青云走得很近吗？你告诉他，我这里有一个神奇的药膏，可以去除他脸上的伤疤，他若是想要的话，就让他即刻来找我。凤微月笑眯眯对着如东说道。如东一听，皱起了眉头，打量了凤微月一眼，不知道凤微月葫芦里卖的什么药。他的确知道二小姐因为自己脸上留疤一事，在院里每天发脾气摔东西，几个京城名医都对此束手无策。凤微月竟然说她有神奇的药膏，我话放这里了，传不传由你，不过你要是耽误了我二妹治脸，你说她知道了会怎么样呢？凤微月微挑眉梢，让如东自己去拿主意。凤微月话都这样说了，如东哪里敢不去？这事弄不好就惹自己一身骚，还是乖乖去传话吧。反正就算治不好，也是凤微月自己倒霉，与他何干？权衡好后，如东直接出了北院。凤微月看着如东的背影，想到刚刚他对自己的白眼，又一阵的不爽，抬腿踢了一个石子过去。如东被打到了膝盖，原本小跑着的，整个人直接摔飞出去，疼得他龇牙咧嘴的。左右看了下，只好一瘸一拐的往凤青允的院子跑去。凤微月没忍住笑了。第44章，俗话说浓缩就是精华。凤青云果真很快就来到了北院。凤微月见到他的时候，凤青云脸上戴着一个面纱，只露出了一双眼睛。你倒是来得挺快。凤微月正慢条斯理地吃着一个苹果，见到凤青允后倒是不慌不忙。凤青允看着他，心中憋着一股子怨气。上次要不是凤微月拿个那么臭的罐头出来，那小畜生又怎么会发狂挠了他的脸？3天后就是重阳宫宴了，她作为京城第一美人，京城第一才女，这场宴会可是她出风头的好时机，可现在脸却破相了。正当她忍痛决定不去参加的时候，如东来找她了。这会儿凤青云审视了凤微月一番，实在不相信如东所说的凤微月会有神奇的药膏。凤微月，你的葫芦里究竟卖的什么药？凤青允一脸不悦地看着凤微月。凤微月听到这话后，朝凤青允眨了眨眼，卖能治破相的药膏啊？怎么，如东没和你说清楚？你觉得我会信你的话吗？
凤青云咬牙切齿的道：“最近凤微月也不知道是不是撞邪了，屡屡给他使绊子，每回都能给他来个措手不及。现在不知道又要耍什么花招了。”凤微月叹了口气，惋惜的看了眼凤青云：“你要是不信就算了，反正也不是我的脸破相，我只是担心你去不了重阳宫宴，这样就没人给我们太傅府长脸了。”这话一瞬间就愉悦了凤青云。凤青云的脸色顿时变得好看了不少，心道这凤微月还挺识趣，知道他才是能给太傅府长脸的人。你的东西呢？凤青云勾了勾唇，坐了下来。凤微月从衣袖里摸出了一个比胭脂盒还小的罐子，一边将盖子拧开，一边说：“我和你说啊，这药膏的效果可是立竿见影的，所以我才说是神奇的药膏。怎么样，要不要帮你涂点试试？”凤青云微微点头，主动把面纱摘了下来，高傲的抬起下巴：“行吧。”“好啊。”凤微月瞟了眼他下巴上的伤口，3条结痂的猫爪印清晰可见。凤微月手指上蘸了一点药膏，只在一条猫爪印上涂抹了遍。凤青云这会儿只觉得下巴处凉丝丝的，没一会儿就听凤微月说：“行了，你看看效果。”“这么快？”凤青云一脸狐疑的看着他，而后起身走到了铜镜前，仔细的看了眼。这一看，凤青云眼前一亮，只见刚刚涂抹了药膏的其中一条猫爪印，颜色已经迅速的变浅。“凤微月，快把伤口给我涂满。”凤青云满脸欣喜的说。可凤微月手里抓着药膏的罐子，却是一脸迟疑：“这个，怎么了？”凤青云脸色一沉，忽然有种不好的预感：“二妹啊，你有所不知，这个药膏是之前我追随荣王殿下的时候，一不小心摔伤，是荣王殿下身边一个神医卖给我的，里面用了很多珍稀的药材，因此造价极高。所以……”凤微月说着说着，有些不好意思的笑了笑：“凤青云，你这条大鱼都上钩了，今天不好好坑你一笔，我凤微月的名字就倒过来写。你要问我要钱？”凤青云一口气又提了上来。他就说凤微月何时变得如此好心了，没想到是在这里等他。不过这药膏的效果的确是效果明显，而且是荣王殿下身边的人给的，应当是罕见的东西了。凤青云想了想，一咬牙：“多少银子？”凤微月伸出了一只手：“5两。”凤微月摇头：“50两。”凤微月还是摇头：“500两。”凤青云的声音都带上了一丝的颤抖。凤微月点点头：“没错，就是500两。坑凤青云就要坑笔大的，反正对凤青云来说，他那张脸可是他最大的筹码，要是脸毁了，就什么都没了。”“凤微月，你狮子大开口，就这么小的一盒东西，你要我500两？”凤青云语气不由得加重，凤微月这个贱人也真敢开口。凤微月眨了眨眼，略显无辜的道：“这俗话说浓缩就是精华，你可知这一小盒的东西里添了多少名贵的草药吗？”话落又补上一句：“哎，你没钱就算了，我留着自己用吧。”凤微月说完，刚准备把小罐子放回衣袖里，凤青云上前握住了他的手腕，抿了抿唇，道：“我买。”第45章，一手交钱，一手交货。凤微月顿时变得笑眼弯弯：“行，一手交钱，一手交货。”凤青云愤愤地看了眼他，随后命令婢女铃铛回院子里去取银票。一盏茶时间后，铃铛取了一张500两的银票过来。凤青云看着这张银票，满满的肉疼，但为了自己的脸，别说500两，就是5000两也得给。“给你。”凤青云把银票递给凤微月。凤微月看着手里多出来的500两银票，笑得没心没肺的：“给你，就这一小罐，省着点涂。”哎呀，忽然觉得这赚钱也挺容易的嘛。眼见凤微月笑得如此欢心，凤青云气得紧抿唇瓣，心想道：“凤微月，就先让你得意一会儿，带我去禀报父亲你讹了我500两一事，看父亲怎么收拾你。我先走了。”凤青云不想在这鬼地方多待，往门外走去。凤微月自然看见了凤青云眼中的那些小心思，将银票收起来后，对着凤青云的背影说了一句：“忘记说了。”凤青云脚步一顿，忽的有种不好的预感。这药膏只是第一疗程，要想做到完全不留疤，还有第2疗程的药膏，不过需要等半个月。凤微月意味深长地说道：“换言之，你要是想要去告状可以，但这第2疗程的药膏就别想拿了。”凤青云心中一沉，盯着凤微月的脸仔细地看着。为什么不过短短几日，他感觉凤微月就和换了个人一般？从前的凤微月任由他牵着鼻子走，他说什么就是什么，可现在却像只千年老狐狸一样，似乎都能洞悉一切。知道了，凤青云最终只能吃下这哑巴亏，悻悻离去。3日时间匆匆一过，今日凤太傅以及府中女眷便要进宫参加重阳宫宴。说是府中女眷，其实也就只有凤微月和凤青云。凤微月作为府中嫡女，自然是在邀请的名单里。凤青云虽是庶女，但作为京城赫赫有名的才女，也被一并邀请。白是因为怀孕的缘故，身子不便不能入宫。
安氏作为一个侍妾，是没有资格参加这样的宴会。5更天时，北院来了一位老妇人。老妇人一袭素衫，笔直地站在凤微月的房门口，手里捧着一件锦衣，面上不苟言笑，看起来十分严肃。见过徐嬷嬷。喜儿见到来人后，立即恭敬地请了个安。这徐嬷嬷可是从前凤老夫人身边侍奉的嬷嬷，自从凤老夫人过世后，徐嬷嬷也回乡探亲了大半年，没想到今日又回来了。大小姐呢？还没起身吗？徐嬷嬷瞟了眼喜儿问道。喜儿有些害怕的点了点头，去请大小姐起来，告知她老爷派了老身前来，今日陪她一同入宫。徐嬷嬷说道。一听这话，喜儿顿时替凤微月捏了把汗。她跟了大小姐这几天，发现大小姐虽然心眼不坏，但却是个不太着调的人。若是今日徐嬷嬷贴身跟着，万一有个什么，又要传进凤太傅耳朵里了。但想归想，喜儿还是很快就进了房间，催凤微月起床。凤微月一向浅眠，尤其是来到这一世后，警惕心更是保持最高。刚刚门外徐嬷嬷和喜儿说的话，已然都听了进去。这会儿见喜儿推门进来，凤微月也坐了起来，问道：“这徐嬷嬷是谁？小姐不记得了吗？”徐嬷嬷曾经是伺候老夫人的，她年轻的时候是在梅太妃身边做事的，后来被赏给了老夫人，因此府里许多人都要给她3分薄面。喜儿怕凤微月日子过得糊涂了，就提示了一声。凤微月注意到了梅太妃这3个字，梅太妃可不就是莫玉牙的母亲？让她进来吧。凤微月说道。喜儿点头，去请了徐嬷嬷进门。徐嬷嬷一进门后，四下看了眼，而后目光落在正在下床的凤微月身上，浅浅的弯了弯腰：“老奴见过大小姐。”徐嬷嬷免礼：“用过早膳了吗？”一段时间不见，徐嬷嬷看起来年轻不少啊。凤微月往门口看去，投去一个显得乖巧甜美的笑容。一旁喜儿瞟了眼凤微月，这大小姐还真是见人说人话，见鬼说鬼话。刚刚还说不记得徐嬷嬷了呢。徐嬷嬷原本一脸紧绷严肃，听到凤微月这话，面上神色稍稍缓和几分，将手里的锦衣递上：“这是老爷替大小姐今日入宫准备的衣服，大小姐请换上吧。”第46章，莫不是被哪位仙子附身了？凤微月看了眼徐嬷嬷手里捧着的这件流光溢彩的锦衣，款式有些的复杂，最后在喜儿和徐嬷嬷2人的帮助下，才将锦衣一层层的穿妥，又由喜儿给她梳妆。穿戴完毕后，喜儿发出一声惊叹，就连徐嬷嬷的眼中也有几分的诧异。从前见惯了大小姐那副夸张的模样，今日一看大小姐这等天人容颜，丝毫不逊于2小姐半分，甚至有过之而无不及。看来这太傅府风向要变了。一个早上，徐嬷嬷在北院里告知了凤微月许多入宫的规矩。临出门前，凤微月又从柜子里抓一把小零食，塞进了2个衣袖里。凤青允今日一袭连粉色羽纱锦衣，妆容娇艳，别有一番美丽风情。走到前厅时，所有见到凤青允的人心中都发出一阵阵的赞叹。2小姐不愧是京城第一绝色，这样的美貌容颜，想必任何一个男人都会为之倾倒。凤青允站在凤太傅的身边，同样很享受这些艳羡的目光。微月怎么还不来？凤太傅等了一会儿，看了眼时辰，见凤微月还不来，有些的不悦。提起凤微月，凤青允眼内划过一丝的不屑，嘴上却说道：“大姐许是很久没有入宫了，准备起来需要耗费一些时间吧。”今日的她可是卯足了劲打扮了一遍，她相信凤微月站在她的身边，一定会生生的被她比下去。这时，岑管家往后园的入口看了眼，说道：“大小姐来了。”闻言，凤太傅和凤青允同时往后看了过去，一眼看去，2人神色不一。只见凤微月身着一袭月白色穿花云缎裙，薄施粉黛，皮肤细润如温玉柔光，美眸顾盼间华彩流溢，一股清灵之气扑面而来，明艳的不可方物。就连前厅内站着的那些下人，一时间都愣在了原地，没有认出来人。这是大小姐？天哪！大小姐莫不是被哪位天上的仙子给附身了？父亲，女儿来晚了。凤微月走近后，向凤太傅先说了声抱歉。凤太傅一顿，这才回过神，轻咳一声：“无妨，还来得及。”凤青允看着走到身边的凤微月，藏在衣袖内的手狠狠地攥紧。为什么会这样？她自认她的美貌是整个京城公认的，可她不得不承认，卸了浓妆的凤微月竟然美成这样。一旁许多下人看着站在一起的凤微月和凤青允，不知是怎么回事。刚刚还觉得2小姐美若天仙，可现在在大小姐的对比下，这副美貌竟然变得俗气了一些。果然，美人和美人之间也是要有对比的。走吧，该进宫了。凤太傅见他们都准备好了，便往外走去。门口正停着3辆马车。凤太傅作为朝中一品大员，入宫赴宴的排场必不可少，因此每人1辆马车。凤微月坐上马车后，马车很快就行驶起来，前往皇宫的方向。第一次光明正大的出府，凤微月感觉有些新鲜，不时撩开马车窗帘的一角，往外看去，
欣赏着外面的景色。太傅府离皇宫只隔了2条街，马车靠近宫门口的时候，宫门口乌泱泱的已经排了几十辆马车，所有赴宴的官员以及家眷们这会儿都下了马车，排队等着入宫。一些关系好的千金们已经走在了一起，相互交谈。当看见太傅府的马车过来后，有些千金已经忍不住八卦了起来。我听说太傅府那个花痴今日也被邀请了，不知道今天又会穿成什么鬼样子。你说凤微月啊，恐怕又是大红配大绿吧？上回我在街上见她的时候，穿着一件大绿色的裙子，头上戴着一朵大红花，做贼似的趴在荣王殿下的马车边上。听说今日荣王殿下也会来赴宴，这大花痴恐怕开心死了吧？我偷偷告诉你们，听说上回这个花痴潜进了荣王殿下的府邸，差点当场被五马分尸了。不会吧？这些千金小姐的谈话声吸引了不少旁人聆听，大多数人今日都等着看凤微月的笑话。凤青允下车的时候，就见周围所有惊艳的目光全数的都落在了她的身上。凤太傅站在一旁，看到这一幕，心底不由得升起一丝的骄傲。而这时，只见太傅府的第2辆马车上缓缓下来了一道优雅清新的身影。第47章，老子真的不喜欢莫玉牙。当众人看见那道身影后，一个个投去了疑惑的目光，大部分的脑海里第一时间冒出的想法就是：这人是谁啊？没听说太傅府还有个3小姐啊？难道是远房亲戚？还有，这女子也太美了吧，竟然能比凤青允还美。微月，到这里来。凤太傅见到凤微月下车后，朝凤微月招手，生怕一个不注意，凤微月又给他搂了出来。众人一听到微月2字，一瞬间几乎都快要惊掉下巴。微月，凤微月，我的天，凤微月是练就了什么绝世神功吗？一段时间不见，竟然有如此大的变化。那些个刚刚还在嘲笑凤微月的千金们，此刻全部都闭上了嘴，不可置信地看着此刻一颦一笑之间且流露出清光华韵之气的凤微月。凤微月也注意到了这些神色各异的目光，朝他们礼貌又疏离地笑了笑。这一笑，有几位世家公子忽然就觉得心跳加速，快要喘不上气了。有些已经想着回去后一定要让父亲去太傅府提亲。凤青允察觉到所有人的注意力都落在了凤微月身上后，气得连连深呼吸，生怕自己一不注意，面部表情就要变得扭曲了。这时，又有几辆马车停在了宫门口，众人的注意力稍稍转移了一些。白学士府的人到了。人群中不知是谁说了一声。听到白学士府4个字，凤微月下意识地看了过去，只见白学士府的马车上陆陆续续下来好几个人，为首的是一个年过60的老者，身姿挺立，气度不凡。若没记错，学士府是白氏的娘家，学士在印北朝官居2品，白家也是一个大家族。而眼前这个老者，应该也就是他的外公白学士。见到了白学士，凤太傅走上前去，唤了一声岳父。白学士见到凤太傅后，微微的点了点头，问道：香姨近来可好？一切都好。凤太傅道：那就好。白学士道了一声，然后偏过眸去，视线落在了凤微月身上。凤微月这一眼看得心里一咯噔，也上前老老实实唤了一声：见过外公。哼！白学士一开始还没认出这是凤微月，听到声音后重重的哼了一声，就别过眼去，仿佛不认识眼前这个外孙女一般。凤微月在白学士这里吃了瘪，倒也不恼，心想原主之前干了那么多乱七八糟的事情，不受待见也是应该的。表姐，表姐！一道娇俏的女声传来。凤微月朝那声音来源看去，就见白学士府的马车上下来了一名模样娇俏、长相甜美可爱的少女，正热情地朝她挥手。还未等她开口，那少女身旁的2个年轻男子对少女呵斥一声：住口，别丢人！少女被凶了，吐了吐舌头，老老实实地站在原地，又偷偷地朝凤微月眨了眨眼。凤微月仔细想了想，这个少女应该是她的表妹，但她一时没什么印象。随着来的人越来越多，宫门口放行的速度越来越慢，众人的注意力也渐渐放回了宫门口，只盼着可以早点入宫赴宴。这时，不远处传来了一道马蹄的声音，与此同时，门口有禁卫军喊道：快闪开，荣王殿下的马车到了，不得挡路。一听是活阎王莫玉牙到了，人群自动退到了2边，从中间让了一条宽敞的路出来。随后，只见一辆紫金檀木马车穿过人群，直接驶入了皇宫大门内。凤微月看着莫玉牙的马车，一想到等等要见到莫玉牙，心里头那股悚意就涌了上来。不过今晚来那么多人，莫玉牙应该不会注意到他吧？说起来，这莫玉牙还真挺牛逼的，那么多人都要在宫门口排队，唯有他的马车可以直接驶入宫中。什么时候他也能狂成这样就好了。一旁，凤太傅和白学士见到了莫玉牙的马车后，下意识的都看向凤微月，一回头就见凤微月神情呆呆的看着马车离去的方向。2人默契的交换了一个眼神，心中气都不打一处来。凤微月总感觉被2道炙热的目光看着，
一回神触及到凤太傅和白学士的目光后，老老实实的低下了头。这会儿要是有个高音喇叭就好了，他真想站在宫墙上大喊一句：老子真的不喜欢莫玉牙。可谁信呢？凤微月心里苦啊。第48章，你也太绝情了。凤微月在宫门口等了1个半时辰，才终于进了宫。一进宫，凤太傅就和几个官友走在了一起，就连凤青允也遇到了几个千金姐妹。徐嬷嬷就站在凤微月身边，牢牢地盯着她，生怕一个不注意，凤微月这个不知死活的跑去找莫玉牙。今晚是重阳宫宴，一系列的大人物都会到场，凤微月若是捅了娄子，那可当真是死罪了。徐嬷嬷站了那么久，饿了吧？给。凤微月悄悄地从衣袖里摸出了一块小面包，递到了徐嬷嬷的手里。徐嬷嬷愣了一下，丝毫没想到凤微月还会给她准备了吃的。要知道，参加这种宫宴，下人们一般都要全程陪同，这期间不能吃也不能喝，大多都要熬到宫宴结束才能回去吃上2口。徐嬷嬷心里小小感动了一下，但还是不苟言笑道：多谢大小姐好意，下人有下人的规矩，老身不敢逾矩，还请大小姐收回去吧。哎呀，我可没把你当下人看，这宫宴还没正经开始呢，不知道还要熬多久，你年纪大了，先垫一些吧，要不然等等身子骨受不住了。凤微月边说边拉着徐嬷嬷到了一个角落里。到了角落后，凤微月帮徐嬷嬷把小面包的包装撕开，递给徐嬷嬷：这里没人，嬷嬷快吃吧。大小姐。徐嬷嬷面色有些为难，虽说的确是有些饿了，但她也不是第一次入宫，但却是第一次碰到这样的事情。凤微月朝她使了个眼色，示意她快吃。徐嬷嬷拗不过她，背过身去，迅速吃完了小面包。刚吃完，凤微月又递来了一瓶牛奶，快喝。徐嬷嬷眼角一抽，打量了她一眼，来时怎么没注意到大小姐身上竟然偷藏了这么多吃的过来？表姐，表姐！一道熟悉的声音又一次传来。凤微月一抬头，就见白家那位少女正欢天喜地地朝她跑过来。靠近她后，亲密地挽住了她的手臂，喘了几口气。哎呀，表姐，我可算把他们都甩了。小白，你有事吗？凤微月看着这个格外热情的少女，倒也挺有好感的。白家表妹听到这个凤微月对她这个称呼，有些的惊奇。你喊我什么？你以前不都只叫我表妹吗？凤微月有些头大。表姐，我们好久没聊天了，咱们上哪去聊聊？白家表妹挽着凤微月就要往前面一处方向走去。大小姐！徐嬷嬷及时的唤了一声。白家表妹也认得徐嬷嬷，朝她招招手。没事儿，我们说些悄悄话。徐嬷嬷，你先去宴场吧。说完，拉着凤微月就走。徐嬷嬷心想，凤微月和白家小姐在一起，应该也不会做什么出格的事情，便自己去了宴场。这边，白家表妹拉着凤微月找了一处凉亭坐下。一坐下后，仔仔细细地盯着凤微月的脸看，盯得凤微月心里一阵发毛。你看什么？凤微月问。白家表妹笑眯眯的道：瞧嘛，表姐这样多美啊，我早就和你说了，不要打扮的那么花枝招展的，你就是不听，还骂我多管闲事来着。听白家表妹这么一说，凤微月终于从原主的记忆里想起了这么一个表妹。这个白家表妹是她大舅舅的女儿，从前最喜欢的就是缠着原主一起去玩，但原主性子冷淡，一直对这个表妹不冷不热的。加上这个表妹时不时的劝她不要去追莫玉牙，更是惹得原主心烦，就更不搭理这个表妹了。现在想想，这个表妹大约是她在这一世里唯一一个可以交心的人。想起这些，凤微月对白家表妹的印象又好了几分。小白，你叫什么名字来着？我有些记不清了。凤微月询问白家表妹的名字，心想总不能一直叫人家小白，毕竟白家那么多人呢。表姐，你，白家表妹惊恐地指着凤微月，而后一双圆滚滚的黑眸渗出了大颗大颗的眼泪。凤微月顿时被吓到了，下一秒就听到白家表妹边哭边说：你也太绝情了，连人家名字都给忘记了。呜呜。第49章，说坏话被抓包了。等等，你别哭嘛，你不还有几个姐姐妹妹的，我记差了吗？凤微月没想到这小妞说哭就哭，完全不给她招架的机会。白家表妹听后倒也接受了这个说法，抹了把眼泪：几堂，我是几堂。几堂？凤微月又一次听岔了。对，就是几堂，现在你想起来了吧？白姬堂破涕为笑。凤微月一本正经的点点头，记起来了，姬堂妹妹。白姬堂笑得更加灿烂了。两人又在这里聊了好一阵，大多说的是白家的近况，一通聊下来，凤微月对白家也有了个大致的了解。白学士膝下有4子，3子1女，女儿便是他的母亲白氏。白姬堂便是大舅舅的小女儿，也是白家的开心果，最受白学士喜爱。所以之前白姬堂亲近他的时候，白家那几位都是排斥的态度，生怕他把白姬堂给教坏了。两人越聊越投机，期间凤微月已经从衣袖里抓了一把零食还有酸奶出来。
白继堂也是第一次见到这种新奇的小零食，没过一会儿已经吃了一大半。白继堂又喝了几口酸奶，对凤微月道：“表姐，我听姑父说你已经痛改前非了，是真的假的呀？你不会过段时间又跟着荣王殿下屁股后面转悠吧？”听到这话，凤微月连想都没想，直接就说：“哪能啊？哎，说来我以前也是瞎了。你说莫玉牙这种人，脾气又差，年纪又大，整天又板着一张臭脸，这种古板又无趣的老男人，我是咋看上的呀？”说完，凤微月一脸嫌弃。白继堂激动的一拍大腿：“你说的太对了，你说你要早有这种觉悟，你怎么会？可嗨，我忽然肚子疼，我先去方便一下。”话落，就见白继堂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消失在了凤微月的面前。凤微月一脸疑惑，对着他的背影喊道：“你跑那么快干嘛啊？”话落，蓦地觉得后背一阵阵凉意，凤微月忽的心里有股不好的预感。一回头，凤微月就见背后不知何时站了4、5个金贵不凡男人，而凤微月一眼就看到了现在最不想看见的那个人。凤微月顿时往白继堂溜走的方向看去，卧槽，这塑料姐妹情！这时，其中一个年纪稍小的男子开了口，语染兴味：“咦，刚刚是我耳朵出问题了吗？咱六哥是被人给嫌弃了？”另一名年纪更小的微微张嘴：“好像是吧。”六哥，凤微月算是明白了，他摊上大事了。这得罪了一个莫玉牙不说，还把一群王爷都得罪了。莫玉牙今日身着一袭黑金色蟒袍，五官俊美，棱角分明，如黑曜石般的幽眸之中透着几分金光，风姿卓绝，浑身上下透散着旁人无可媲美的王者之势。此刻，莫玉牙缓步上前，走到了凤微月的身边，神情似笑非笑：“没想到你对本王有如此深刻的了解，本王甚是欣慰。”说完，还抬手轻轻地拍了拍凤微月的肩膀。凤微月忽然觉得整个人都软了，完了，都怪他这张贱嘴啊！上回梅太妃及时出现，他逃过一劫，今天又被撞个正着，怕不是要死在这里了？怎么不说话？莫玉牙见他有些低着头，身体轻颤着，忽然又想起那夜他一脚踢倒柳树的事，那可当真是又给了他不小的震撼。凤微月有些尴尬，说了人家那么多坏话，还被抓包了，现在他还能说什么啊？正想着，余光瞥见面前石桌上有一包巧克力豆豆小饼干，凤微月也不知道抽什么风，抓起一包递给莫玉牙：“殿下吃小饼干吗？”莫玉牙看着他递来的东西，垂眸意味深长的道：“这次又下的什么毒？”第50章，这次保证没下毒。下毒？凤微月连忙摆手：“没有，这次保证没下毒。”哦，你的意思是上次下毒了？莫玉牙挑眉。话落，周围的空气都低了几个度，凤微月面色一僵：“操，这天没法聊了。”莫玉牙这个小心眼的男人，果然还在记仇。正当凤微月不知该怎么回答时，莫玉牙主动放过了他。临走前，莫玉牙看着他手里那块小饼干，目光微垂：“只可惜本王这种老男人已经过了爱吃零嘴的年纪，不过你既然那么热情，本王就勉为其难收下吧。”说完，伸手将凤微月手里的小饼干拿过，塞进了衣袖里，而后从凤微月身边走过。衣袖拂过凤微月的脸庞时，凤微月竟有种劫后余生的感觉。莫玉牙放过他了。莫玉牙身后那几位王爷也一一从凤微月身边经过，其中一个还对凤微月竖了个大拇指。裴晨经过他身边的时候，还阴阳怪气地看了他一眼，似乎还在为那天和凤微月交手的事情记仇。凤微月目送着他们离开后，终于深吸了一口气，抬手擦了擦脑门的汗。又坐了一会儿，凤微月才起身去往宴场。等他到宴场的时候，宴场内几乎已经坐满了人，就连莫玉牙都已经入座，坐在了一个很显眼的位置。见到凤微月进门的身影后，莫玉牙清冷的视线从他身上短暂的掠过，找到了太傅府的席位。凤微月在凤太傅的身边坐下，定了定神后，凤微月刚一抬头，就又对上了莫玉牙以及刚才几位王爷探究的视线。真是冤家路窄啊！王爷们的席位竟然就在太傅府席位的正对面。他还以为今晚宴会能藏得好一点呢，却忘记了太傅身为一品大员，席位自然不会太偏僻。哎，早知道不来了，差点小命都要丢了。你去哪了？怎么才来？凤太傅见凤微月临开场才出现，有些的不悦。迷路了。凤微月胡诌一个借口。凤太傅听闻，倒也没说什么。刚刚见徐嬷嬷一人来到这里，又见荣王殿下还未入场，差点就以为这个逆女又去找荣王殿下了。幸好她还算争气。凤青允在凤微月消失的时候，已经幻想了无数种凤微月撞见某位大人物被当场诛杀的景象，这会儿看见了凤微月，心情都差了不少。这时凤微月感觉衣角被人轻轻扯了扯，一回头就见白继堂坐在他的身后，对他露出一个极为灿烂的笑容。哼！凤微月哼了一声，回过头去不理这个无情无义的塑料鸡汤妹妹。接下来的时间里，凤微月一直保持着低头的姿势，生怕一抬头对上某人的视线，
某人又想不开要杀他了，还是老实一点吧。约莫过了小半个时辰，宴场外终于传来了一道通报声：皇上驾到，太后娘娘驾到，梅太妃驾到。听到这声音，全场的人都站了起来，恭迎皇上和太后以及梅太妃。凤微月这才悄悄地抬起头，看一眼这应北朝的皇帝。不同于想象的，凤微月看到了一张年轻又稚嫩的脸，模样不过是17、18岁的少年样，却已然是这应北朝的主宰。听喜儿说，因为太子骤逝，太上皇心痛不已，便将皇位传给了皇长孙莫敬然，继而归隐山林。那么眼前的这位皇帝，便是从前的皇长孙。底下坐着的这些王爷们，则都是这位年轻皇帝的皇叔们。而这位太后，则是从前的太子妃，样貌也不过才30多岁，也是一位很年轻的太后。在皇帝出现后，凤微月明显感觉到身边的凤青允，整个人情绪都变得高涨了起来。不仅是凤青允，周边一些千金小姐们情绪都变了。凤微月想到，这位年轻皇帝继位才不到半年，因此皇后之位至今还空闲着，恐怕这个后位是在场很多女人都觊觎的吧。这其中应该也包括了凤青允。今晚一定很有意思了。当梅太妃经过凤微月面前时，凤微月面色稍稍变了变，只见梅太妃在一名宫女的搀扶下，一瘸一拐地走向席位。上回见到梅太妃时有些的仓促，竟没发现梅太妃竟然有腿疾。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太后娘娘千岁千岁千千岁！梅太妃千岁千岁千千岁！众人拜见过后，皇帝莫竟然微微一抬手，众卿免礼。随着这道声音，宴会正式开始。第51章系统发布紧急任务。宴会开始后，便是一众歌舞姬率先出场。随着乐声响起，宴会内的气氛顿时热烈了起来。随着歌舞声响起，凤微月才稍稍的放松了一些，没那么拘谨了，但还是端端正正的坐在那里，看着这宴场内坐着形形色色的人物，几乎都是这应北朝的大人物。素来皇室之争，表面看似平和，实则暗藏汹涌。在一曲歌舞完毕后，殿上的太后微微一笑，看向了坐在一侧的梅太妃。这歌舞看多了，没什么新意，不知这在座的有哪位千金愿意出来表演才艺呢？梅太妃接收了到了太后的信号，也是笑着道：是啊，哀家听说许多千金为了今日的宫宴，可是准备了好久，哀家今日可得一饱眼福。梅太妃说完，往自家那一脸冷峻的儿子看了过去。他和太后今日都有一个目的，那就是给自己选个儿媳妇儿。这皇帝这边自然是不愁媳妇儿，可自家这个儿子成天摆着一张臭脸，都不知道吓跑多少个儿媳妇儿了。他可别活这么大岁数，最后比太后还晚抱孙子，那就憋屈了。说到这个，梅太妃忽然想起了一个人，那日在荣王府见到了那位太傅府的花痴。这个女人可是他儿子第一次带进府里，并且还安然出来的女人啊。梅太妃往太傅府的席位里看去，可看了半天也没看见那个花痴，心想莫不是今天没来，那真是太可惜了。听太后说要让千金表演才艺，台下许多千金们心中早已跃跃欲试。自从前太子过世后，宫中已经许久没有办过宴会了，而今天不仅皇上在场，还有荣王殿下以及其他几位未娶正妃的殿下。这么好的机会，若是随便被谁看上了，那这辈子都不用愁了。听到千金们要表演才艺了，凤微月看了眼周围，往凤青允看了过去：二妹，你准备才艺了？当然。凤青允唇角勾起一抹得意的笑容，又轻蔑地看了眼凤微月。这个草包，听说每日在北院不是吃就是睡，今日定然是拿不出才艺来的。凤微月听闻，倒也不慌，反正整个应北朝的人都知道，他凤微月喜欢莫玉牙，看不上其他人，所以这名声也臭了。今日应当也不会有人会对他感兴趣，这才艺嘛，也省了。正想着，已有一位千金先上了场，礼部侍郎千金林妙华。林妙华今日身着一袭清水绿锦裙，在入场后，便有人拿来了一个琵琶。林妙华坐在殿中央，环抱琵琶，轻轻拨弄了一下，便有一道清脆润泽的声音在大殿内响起。接下来的一盏茶时间内，动听的琵琶音如玉珠走盘，响彻在大殿的每一个角落里。众人聆听着这美妙的音律，如清风般拂过心内的每一处。一曲完毕，殿上的太后面上露出满意之色，就连皇帝莫敬然都微含笑意，点了点头，表示赞赏。礼部侍郎一脸骄傲地看着自己的女儿，仿佛已经看到自己的女儿戴上凤冠的模样。有了林妙华开了个完美的头，丞相之女柳芳妇也自请出场，表演了一段古筝。紧接着又是一个千金接着一个千金的入场。凤微月算是发现了，这些千金表演才艺的确是比开场那些歌舞好看多了。这些千金表演才艺的时候，不时的会看向自己心仪的人，然后露出一个娇羞的表情，实在太有趣了。凤青允早已按捺不住了，这次的她为了这场宴会，在家苦练了半个月的霓裳羽衣舞，为的就是在这场宴会上惊艳每一个人。她的目标不是别的，正是后位。
现在眼看这些千金们都表演得七七八八了，那也该轮到他压轴出场了。正当凤青允刚要起身准备去表演时，就听皇帝默竟然开了口：“才艺表演就到这里吧，今日甄嬛给诸位准备了一个有趣的环节。”闻言，凤青允脸色一白，面上的笑容僵在了脸上。凤微月抿着唇，努力不让自己笑出声来。这凤青允酝酿了这么久，为的就是压轴出个大风头，却生生的错过了最佳的机会，真是笑死人了。凤微月想罢，又往凤青允看了一眼，想看看凤青允现在有没有气歪鼻子。凤青允注意到了凤微月带着嘲弄的表情，狠狠地瞪了眼凤微月，很快又恢复到了一脸端庄温婉的模样。凤微月不禁感叹，这表情管理做得真好。对面莫玉牙漫不经心地坐在那里，姿态闲逸慵懒，但浑身的金贵傲然之气却丝毫不减。在一众千金表演的过程里，他丝毫没任何欣赏的兴趣，反倒是对面坐着的那个小花痴鬼头鬼脑的，面上的表情可有趣得很啊。不一会儿，从殿外进来一众宫女，每个人的手里都端着一个托盘，托盘内放着一个精致的酒壶以及几只琉璃酒盏。宫女们将酒壶放到美桌上后，又一一在一个琉璃酒盏内倒上了酒。很快，一股股醉人的酒香充斥在大殿内。凤微月在来时了解到，每年的重阳宫宴，皇帝都会赏赐精心酿制的菊花酒供众人品尝，想必就是眼前这个。在皇帝默竟然端起琉璃杯，先喝了一口后，底下众人才拿起面前琉璃杯品尝着菊花酒。宋令。皇帝看了眼身旁的老太监，老太监会意，拍了拍手。话落，又见3名宫女走了上来，每人依旧端着一个托盘，但这回不同的是，托盘内放着的可是价值连城的宝物。今日太后给众卿准备了一个小小的游戏，就由太后来告诉众卿吧。皇帝看向身边的太后，太后微微一笑，指着面前的酒壶，红唇轻启。今日每一桌的菊花酒都用了不同的材料，谁若能分毫不差的猜出酒中的用料，那么这北海夜明珠、白碧玉如意以及这玉雕翡翠就归谁了。话落，全场哗然。这3样宝物有价无市，价值连城啊！太后娘娘真是大手笔。凤微月的目光已然全部落在了这3件宝物上面，太贵气了，好想要啊！可是某人在，他还是继续装死吧。滴滴，系统发布紧急任务。这时，凤微月的耳边响起了空空的声音。第52章，老男人不是不爱吃零嘴吗？部长，如果能在此次宴会上一鸣惊人的话，宝宝奖励你奖励1000积分哦。空空发布了紧急任务，1000积分。凤微月顿时坐不住了，去他的低调，去他的装死。但为保有诈，凤微月还是用意念问了一句：“你咋突然这么好心呀？”哼，不要这个福利就算了，我要！难得这黑心的空间大发善心，谁不要谁是狗！空空又傲娇的哼了一声，然后隐去。凤微月很快让自己平静下来，又喝了一口面前的菊花酒，细细的品了一口。他自幼学医，尝遍千草，这种猜成分对他来说问题不大。这边很多人对太后准备的这个猜酒环节都非常的感兴趣，尤其是一些千金小姐们，无疑又是个出风头的好机会。凤青云也对面前的菊花酒品了又品，心里头也有了几分的把握。刚刚错失表演才艺的良机，现在说什么都不能错过了。想罢，凤青允先站了起来，对着殿上的皇帝太后等等施了一礼：“臣女斗胆，先来猜测一下。”凤青允作为应北朝第一才女，在场大多数人都对她抱有一丝好感，就连太后都对她印象不错。你且说来听听。太后微笑着看着凤青允。凤青允点头：菊花、干姜、枸杞、冰糖、茯苓、当归。在凤青允说完后，很多爱慕凤青允的公子哥们一脸赞叹地看着凤青允，实在是太厉害了，光是品味道就能猜出成分来。第一才女不愧名不虚传，一些千金们也都投来嫉妒又羡慕的目光。凤青允还是那个凤青允，真不知道太傅府是怎么教养她的。正当人们觉得凤青允十拿九稳时，殿上的太后笑着摇了摇头：“不对，这里面一共有15种成分，且没有冰糖在内。”一句话，凤青允当即脸色煞白。怎么会这样？她从前就听过宫中的重阳宫宴有猜酒的环节，为此还特意练了很久。现在太后竟然说有15种，可她刚刚怎么品都只品了6种出来。见凤青允没有猜出来，大殿响起了一阵阵的唏嘘声，心想连第一才女都猜不出来，那还能有谁猜出呢？这时，丞相府的席位里，嫡女柳芳妇站了起来：“臣女刚刚细细品味了一番这菊花酒，斗胆来猜一猜。”众人的目光又都落在了柳芳妇身上。太后笑盈盈地看着她，点头示意她说：“菊花、枸杞、糯米、当归、生地黄、冰糖、石斛、黄师。”柳芳妇娓娓道来。说完，一些人数了数柳芳妇说的数量，
心想八成也是错的。哪知殿上的太后面露夸赞，不错，都答对了。柳芳妇面上一喜，没想到自己竟然能答对了。这3样宝物，你挑选一样吧。太后指着托盘里的3样宝物说道。柳芳妇难掩喜色，向皇帝太后等请了安后，选择了其中的一个玉雕翡翠。底下众人忍不住窃窃私语起来，真是没想到丞相府的嫡女竟然如此厉害，毕竟是相府嫡女，难不成还会输给一个太傅府庶女吗？只能说柳小姐平时实在太低调了，今晚一过，这第一才女的名号可要落到柳小姐身上了。可不是，刚刚柳小姐弹的琴音，现在还在我耳边回响呢，实在美妙。凤青允听着这些议论声，气得指甲紧紧地嵌进肉里。柳芳妇，这个贱人！没多久，又有几位千金，包括公子哥起来猜酒，但都没有答上来。柳芳妇无疑成了眼下风头正劲的人。凤微月看着已经被拿走的一个宝物，一阵阵的抓心挠肺。见这么多人都没答上来，铺垫了这么久，也该轮到他了。这时，凤微月深呼吸一口，站了起来。臣女斗胆，也想来猜一猜。凤微月努力挤出一个乖巧甜美的笑容，话落就感觉衣摆被人扯了扯。凤太傅一脸不悦地看着他，低语一句：“坐下，别丢人了。”刚刚青云已经答错了，要是微月再答错，太傅府的脸今晚可要丢尽了。一旁一时传来了一些嘲笑声：“那不是凤微月吗？他也要猜酒，嫌太傅府不够丢脸吗？凤青允都答不上来，他还能答？该不会是故意想引起荣王殿下的注意吧？等等，荣王殿下在吃什么啊？”听有人说完，所有人都往墨玉牙看了过去，就见墨玉牙坐在那里，慢条斯理地拆开一个小东西，然后从里面取出一块黑乎乎的像糕点一样的东西，轻轻地抿了一口。入口后，似是觉得味道不错，又一块接着一块地吃着。梅太妃看着自家儿子在吃一个新奇的东西，凑近一些，低声问道：“儿子，你在吃什么？好吃吗？”墨玉牙扫了眼梅太妃，眉梢微挑：“还行，给娘留一点。”梅太妃用衣袖遮着脸，低声地对墨玉牙说道。墨玉牙吃完最后一块，给他看了看空壳子，没了。无情！梅太妃哼了一声。这边凤微月也注意到了墨玉牙，见他放着宴会上那么多美食不吃，在吃自己给的小饼干后，顿觉得世界都玄幻了。这老男人不是说不爱吃零嘴吗？这是在干嘛呢？身后白继堂凑了过来，悄悄地对凤微月说：“什么情况啊？这荣王殿下手里的东西，不是表姐刚刚拿给他吃的，叫什么饼干的零嘴吗？你是？”这时殿上的太后声音响起，盯着凤微月看了半天，认不出是谁。臣女太傅府嫡女凤微月。凤微月向太后介绍自己。听闻，太后的脸色微微一变。凤微月这3个字，应北朝有谁没听过呢？一听凤微月3个字，注意力还在墨玉牙身上的梅太妃立即回过神来，对着凤微月看了又看。天哪，那个花痴竟然长这样！梅太妃上上下下将凤微月看了遍，终于明白了为啥他能从儿子的府邸里活着出来了。感情这臭小子平时一脸正经的，最后还是被美色给迷倒了。难怪啊，男人都一个德行。你来说说看。梅太妃忍不住对着凤微月出声。凤微月点头，粉唇轻启，柑橘1斤，杜仲1斤，茯苓3两，附子、黄师、防风、当归、干姜、桂心、石斛各4两，肉葱蓉、紫英10个5两，独活、碧蟹、钟乳粉各8两。听凤微月说完，大殿内一片的死寂。很多人不仅掰着指头数了数凤微月说了多少种，更是惊叹于他连每种的分量都给说出来了。而且凤微月说话时从容不迫，一副胜券在握的样子。梅太妃听后往太后看去，怎么样，对吗？第53章，太傅府莫不是饿了他3天？太后敛了敛神，发出了一道笑声：“不错，分毫不差。”殿内顿时发出一片的叫好声，就连凤太傅在一阵错愕后，面上也露出了欣慰又自豪的笑容。白学士看着这个孙女的背影，亦是颇为满意的点了点头，生平第一次对这个外孙女另眼相看一番。墨玉牙冷了一晚上的脸，也在这一刻平缓了几分，似笑非笑的看着凤微月。这个小花痴究竟还隐藏了多少他不知道的事情？梅太妃看着自家儿子的笑脸，心中暗暗决定，说什么也要把这个儿媳妇给留住了，可不能便宜给了太后。虽说自家儿子比这姑娘大了8岁，可年纪大的会疼人啊。皇帝这个毛头小子哪有自家儿子稳重？这余下的2样宝物，你挑选一样吧。太后对着凤微月道。凤微月早就惦记这宝物好久了，听到太后开口后，故作沉思了一下，然后说道：“臣女选择北海夜明珠吧。”很快，这颗贵气无比的北海夜明珠就到了凤微月的手里。凤微月拿过夜明珠后，摸了又摸，要不是在场那么多人，估计都忍不住笑出猪叫了。
没想到太傅府果真人才辈出，太傅大人，你功不可没啊！皇帝适时开了口，一脸赞许地看向凤太傅。凤太傅站了起来，对皇帝弯了弯腰，多谢皇上夸奖。对面柳芳妇却不服气了，明明他也猜对了，为什么凤微月还得到了皇上的夸奖？这第3样宝物，不知今晚会花落谁家呢？太后看了眼余下的最后一样宝物，往大殿看去。许久，没有人站出来。柳芳妇心一横，又站了起来。臣女斗胆，想和凤微月比试一番。哦，你想如何比试？梅太妃一挑眉，仿佛看着一个不知死活的东西。敢和他儿媳妇比试，他倒是要看看这个刘府嫡女有几斤几两。通过刚才，梅太妃已经对凤微月这个儿媳妇非常满意，已经想好势必要撮合凤微月和自家儿子，争取在明年这时候抱上孙子。臣女想和凤微月比试，再猜一次酒。柳芳妇提议道。对于这个提议，皇帝和太后倒是觉得颇为有趣。方才每桌的酒品种都不一样，现在再猜一次一样的，方能见真章。这3样宝物都拿出来了，就没打算收回去过。既然别人猜不出来，那让他们比试一番，倒也挺有看头。凤家千金，你意下如何？太后询问凤微月的意见。凤微月一脸淡定，那就听柳小姐的。刚刚柳芳妇猜对了酒，她也猜对了，算不上一鸣惊人。要是再猜对了，那应该就算一鸣惊人了。很快，又有宫女端来了一壶酒，各自给凤微月和柳芳妇倒了一杯。凤微月只轻轻抿了一口，心中就有了答案。柳芳妇一连喝了好几口后，率先出声：“臣女有了答案。”你说。皇帝道。柳芳妇自信的点点头：“白菊、当归、枸杞、麦冬、糯米。”话落，皇帝和太后对视了一眼，两人没有表态。凤微月，你的答案呢？梅太妃心急地问。凤微月勾了勾唇，一脸淡定地说：“鲜菊花、黄酒。”正当众人以为凤微月又要说一大串的时候，就听她轻飘飘地说了2种。还有吗？梅太妃不确定地看了她一眼，回禀太妃娘娘，没有了，就这2种。凤微月道。一听这话，柳芳妇便觉得自己胜券在握。凤青羽亦是露出一抹轻蔑的笑容，看来凤微月刚刚能猜对，不过是运气好蒙对了。皇帝，由你来公布吧。太后朝皇帝眨了眨眼，心中已然有了答案。皇帝轻轻的点了点头，目光落在了柳芳妇的身上。柳芳妇面上大喜，正要准备谢恩时，就见皇帝伸手指向了凤微月。凤微月，对。全场又一次哗然。万万没想到，这次的菊花酒竟然只有2种成分，而且凤微月又一次答对了。凤家千金实在太厉害了，哀家真是刮目相看啊！梅太妃忍不住夸赞了凤微月一通，难怪儿子会喜欢啊，果真不一般，不一般呐。梅太妃想着，往莫玉牙看了一眼，对着莫玉牙使了个眼色。莫玉牙拧眉，暗道母妃又在给他乱点鸳鸯谱了，头疼。凤微月，这最后一样宝物就赠你了。皇帝朝凤微月笑了笑，吩咐太监宋丽将最后一样玉如意赠给凤微月。凤微月美滋滋的谢了恩，抱着玉如意回到了席位。周围许多人的目光依旧停留在他的身上，大多数的人已经一改先前的鄙夷，从而变成了赞叹。就连刚刚冷冰冰的外公，神色都缓和了不少。坐下后，凤微月摒弃外界的一切声音，用意念和空空对话。怎么样，够一鸣惊人了吧？快把积分给我。可下一秒，空空的话却好似一盆冷水打在他的头上。你医术这么好，我早就知道你能猜出来了，这个不算。靠！凤微月看了眼四周，要不是在场那么多人，他早就飙出一句脏话了。小混蛋，你故意耍我是不是？凤微月恶狠狠地对着空空说。不算就是不算嘛，你再凶我的话，我就死机了哦。凤微月彻底没脾气了，这为了积分折腾了半天，竟然告诉他不算。他为什么要设计一个腹黑空间出来？当初设计一个亲亲小可爱不好吗？凤微月一阵哀叹，最后决定化悲愤为食欲。看着面前桌上的桂花糕，凤微月拿起一块塞进嘴里，大口大口的吃了起来。表姐，这时后背被人猛地拍了一下，嗨嗨嗨嗨！凤微月一大口桂花糕没咽下去，卡在了喉咙里，发出了一阵剧烈的咳嗽。咳嗨嗨！凤微月狠狠地拍了拍胸口，咳得面红耳赤的。大殿内的众人被这道咳嗽声给吸引了过来，就见凤微月被一块桂花糕给噎住了，咳得上气不接下气。这莫非就是乐极生悲？没见过哪家千金小姐在宫宴上这么不注意形象的，这架势，太傅府莫不是饿了她3天？凤微月皱起眉头，又喝了一口水，勉强把桂花糕咽下去后，耳边又响起空空的声音：滴滴，一鸣惊人任务完成，奖励1000。凤微月，我他妈！第54章，
掌握一门知识是多么重要。重阳宫宴在凤微月的一鸣惊人下，慢慢的落幕。出宫的路上，白继堂挽着凤微月的手，有说有笑的：“表姐，你实在是太厉害了，没想到你竟然这样深藏不露，我太佩服你了。”凤微月看了他一眼，想到已经储藏进空间的2样宝物，表情也有点嘚瑟，所以说技多不压身，掌握一门知识是多么的重要，趁年轻多学点东西比什么都强。话落，一辆紫金檀木马车从身边经过，车内的人听到凤微月的这句话后，眉峰一挑，唇角扬起一抹极淡的弧度。白继堂听着凤微月的话，似懂非懂的点点头，对凤微月的崇拜又深了一层。不远处，柳芳富和林妙华等人走在一起，看着凤微月的背影，眼中闪露一抹妒火。这个凤微月莫不是中邪了？怎么突然变得如此聪明了？林妙华看着身边一脸阴沉的柳芳富，出声道。柳芳富冷笑一声，只能说从前凤青允实在太高调了，高调的让我们都忘记了凤家还有这么一位嫡女。既然都是太傅府教养出来的，嫡女又怎会比庶女差？林妙华听着，心底也是满满的不爽，但瞥见不远处的凤青允后，又是一笑。你看凤青允那脸拉的，怕不是想吃了凤微月？柳芳富往凤青允看去，只见凤青允抿着唇，跟在凤太傅的身后，视线不时的落在凤微月的身上，那眼神还真像是要吞了凤微月。呵，这就有意思了。柳芳富勾唇冷笑，只怕不等他们出手，这太傅府自己就要闹翻天了。凤微月和白继堂走到宫门口后，白学士等人已经站在了马车边，等着白继堂。见到白学士，凤微月也走了过去，朝白学士弯了弯腰，又从空间里换了一些补身祛风湿的药材。外公，如今天气渐凉，微月不能时时刻刻陪伴在外公身边，这是微月今日出门前给外公准备的补品，还请外公多保重身体。说完，凤微月双手将药材递上。白学士经过宴会，对凤微月已然有所改观，此刻听到凤微月的话，顿有种窝心的感觉，神色缓了几分，但语气还是有些严厉道：“你母亲如今怀着身子，你少气她，比什么都强。”是，微月谨遵外公教诲。凤微月老老实实的点头，应下了白学士的话。白学士嗯了一声，伸手接过了凤微月手里的药材。叶礼良，快回去吧。外公再见，替我向外祖母问好。凤微月扬起唇角，笑眯眯的朝白学士摆了摆手。白继堂临上马车前，也和凤微月道别：“表姐再见，过几天我去找你玩。”好咧。白家的马车走后，凤微月往凤府的马车走去。凤太傅将凤微月刚刚的表现尽收眼底，此刻心底里满满的欣慰。微月此番看来是真的幡然悔悟了。如此甚好。凤青允已经坐在了马车里，看着凤微月这副左右逢源的模样，气得扯着自己的衣袖，不停的深呼吸，让自己平静下来。回府后，凤青允便匆匆的回了清雪院。凤微月倒是不急，叫住了凤太傅，将自己今晚赢得白碧玉如意拿了出来。父亲。凤太傅脚步一顿，看向了凤微月。这白碧玉如意太过贵重，女儿留着也没什么用，不如送给父亲吧，愿父亲平安如意。将玉如意递出去的时候，凤微月是肉疼的，可舍不得孩子套不住狼，现在小小牺牲一下，都是为了以后啊。凤微月这么安慰自己。凤太傅这会儿实在是太感动了，一连说了3个好后，对着凤微月说：“月儿，你最近的表现为父都看在眼里，从明日起，你便搬回霁月阁吧，一切吃穿用度恢复嫡女制度。”凤微月等的就是这句话，听完后立即道了声谢。待凤太傅走后，凤微月顿时笑得像只小狐狸，大摇大摆地走向北院。今晚可真是舒坦啊，不仅赢了宝物，又拿了积分，现在还解除禁足了，实在是美滋滋啊。凤微月恍惚之中已经看见了自己美好的未来。回北院的路上，凤微月迎面碰见了一个慌慌张张的人影。见到来人，凤微月面上的笑意微敛，伸手拦住了那人的去路。那人见到凤微月，一时一慌，而后连忙向凤微月请安：“奴才见过大小姐。你不是府中的马夫吗？这么晚了，是从哪儿来啊？”凤微月也没想到会遇见了刘震，正好也省得他去找了，有些事情也需要趁早解决，否则后患无穷。刘震听到凤微月的话，眼珠子转了转，低声道：“府中的马车刚刚回来，奴才不放心，准备去看一眼。”是吗？凤微月挑眉，又凑近了刘震一些，细细一嗅，一阵阵麝香的味道扑鼻而来。我怎么觉得你是从翠竹院的方向过来的呢？凤微月眸子微微眯起，眼中划过一抹冷光。话落，不等刘震回答，凤微月一手抓着刘震的肩膀，把他往马棚的方向拖去。刘震想要挣脱凤微月，却发现怎么也挣脱不开，感叹于凤微月力气大的惊人的同时，
整个人已经被甩进了马棚里。深夜，马棚周围空无一人，刘震摔倒在地，几次想要站起来，都被凤微月给踢了回去，顿时脾气就上来了。大小姐，你想干什么？你说呢？凤微月反问。刘震被他看得有些心虚，但心想凤微月应该没什么证据，索性壮大了胆子。这深更半夜，大小姐一个未出阁的姑娘抓着我一个马夫，简直不知廉耻！我要去老爷那里告发你。告发我？那也得看你有没有命去告发了。凤微月小脸阴沉，握了握拳，眼中流露一抹杀气。刘震生生被他这个眼神给吓到了。你想杀我？哼。凤微月点了点头。你我无冤无仇，你为何要这么做？刘震忽然发现眼前的这个大小姐和印象里的不一样了。凤微月环抱着双臂，朝刘震玩味的一笑。你买麝香的时候就没想过会有这一日吗？刘震，做人不是你这样的。我母亲当初训斥你，是你没有做好本分工作，可后来她仍是将你继续留在府里工作，可她换来的是什么？既然你觉得自己活腻了，那么今日我就送你一程。话落，凤微月衣袖一挥，一股粉末在马棚里散开，下一刻，原本温顺的马儿们忽然变得狂烈起来，纷纷朝着刘震扑了过去。第55章，女儿不会让你再失望了。翌日，凤微月回击月阁的日子，早上从北院醒来的时候，就见院子里的小丫鬟们又都聚在一起，不知在说些什么。喜儿，发生什么事情了？凤微月明知故问道。喜儿端着洗脸水走了进来，进门的时候一脸的惨然。大小姐，府中那个马夫刘震死了。怎么死的？凤微月漫不经心地问道。说是昨夜他给马儿们喂错了东西，导致马儿们发狂，活生生的将他踩死了，那死状凄惨，如同五马分尸。喜儿说着，吓得脸色煞白。这昨天还活生生的一个人，没想到今天就这样了。凤微月听后倒是一脸淡定，他的命数到了，怪不得谁。喜儿似懂非懂的点点头。和你说个好消息，父亲昨夜已经解了我的禁足，即日起我便要回击月阁了。凤微月想到这事，心情总算好了一点。一听这个，喜儿皱起眉头，张了张嘴想说什么，又咽了回去。奴婢恭喜大小姐。喜儿向凤微月道喜。这些天和凤微月接触下来，喜儿发现凤微月真的是个很好的主子，不仅没有千金小姐的架子，还非常体恤他们这些下人。凤微月看着喜儿的模样，扑哧一声笑了出来。你干嘛一脸舍不得我的样子？我没说不带你走啊。闻言，喜儿眼前一亮。小姐，你是说可以带走奴婢？怎么，不愿意贴身侍奉我？凤微月扬眉，唇角挂着好看的笑容。这具身体从前也不知道是谁在伺候，八成也是些没良心的，现在好不容易看顺眼了一个小丫鬟，岂有不带走之理？愿意，奴婢愿意一生侍奉大小姐。喜儿直接跪了下来，向凤微月表着忠心。凤微月满意的点点头。行了，收拾一下，咱们回祭月阁。是，小姐。凤微月在北院一共也没多少东西，喜儿简单的收拾了一下后，两人就出了北院。出了北院后，凤微月让喜儿先去祭月阁打点，自己则先去了白氏的翠竹院。这领头羊解决了，剩下的小羊仔也得一个一个收拾才是。到了翠竹院，凤微月倒是没看见紫云，只见到了白氏的陪嫁丫鬟春花。见过大小姐，夫人听说了大小姐昨晚在宫宴上的表现，此刻正欢喜着呢。春花的年纪偏大，没有那些小丫鬟们的小性子，见到了凤微月，倒是落落大方的请安。听春华这么一说，凤微月加快了脚步，去了白氏住的偏殿。偏殿里，紫云正侍奉着白氏。凤微月走近后，淡淡的扫了眼紫云，便向白氏请安，见过母亲。好院儿，快坐下。白氏果然心情不错，高兴的拉着凤微月坐下。一坐下，凤微月就听白氏道：今早你父亲来过了，言谈之间对你赞不绝口，娘就知道我们院儿是个好孩子，不会让娘失望的。凤微月每次一见到白氏，就觉得格外的亲切，是真的会让她有家人的感觉。此刻看着白氏脸上的笑容，顿时觉得自己做什么都值了。母亲，女儿不会让你再失望了。凤微月拉住了白氏的手，顺便悄悄地给她诊了脉。白氏的身体情况已经稳住，体内的麝香成分也基本都除了。凤微月稍稍安心了一些。和白氏又聊了一会儿后，凤微月朝白氏使了个眼色，然后叫走了紫云。白氏心里明白，便也由着凤微月去了。只是没想到身边的那个内鬼竟然会是紫云。紫云被凤微月以做糕点的名义叫走了。到了小厨房后，凤微月平退了所有的人，只留了紫云。凤微月拿出面粉，一边和面，一边将面粉搅得稀巴烂，悠悠的道：听说刘震被五马分尸了，你说是不是就像这样啊？到处都烂糟糟的。哐啷！听到这话，紫云吓得手一抖，手中的盘子落地，发出清脆的声音。
凤微月回眸看了眼紫云，紫云对上凤微月的视线一阵的心虚，然后立即弯腰去捡地上的碎片，一紧张连碎片割了手都不知道。凤微月抓过他的手，拿出绢帕帮他擦拭手上的血迹，边擦边说：“我昨晚回府晚，你猜我看见了什么，听见了什么？”紫云闭唇不语。凤微月感觉到了紫云的手在颤抖，心想铺垫的差不多了，该进入正题了，于是缓缓启唇：“我遇见了安氏，我偷偷听到他说，刘镇事情做的差不多了，已经没有利用价值了，所以只有死人才会永远保守秘密。紫云，你明白这是什么意思吗？”紫云对上了凤微月的视线，脸上流露出一阵阵的惊慌与后怕。刘镇是安氏杀的。紫云忽然意识到了什么。是啊，只有死人是不会开口的。他们替安氏做了这么多的事情，等将来白氏难产而死后，那他们会是什么样的结局？只是他没想到安氏会下手这么快。那么下一个会是谁呢？是他吗？想罢，紫云忽的扑通一声跪在了凤微月的面前，一脸哀求：“大小姐，您救救奴婢。”他也不知道为什么，只是忽然感觉眼前的凤微月是值得信任的人，而凤微月似乎也知晓他们所做的一切。你这是干什么？你做了什么事情吗？还要我救你？凤微月故意装傻。紫云咬着唇，流下2行眼泪。奴婢喜欢府中的护卫清风，所以凤微月隐隐猜到了一些。紫云低着头抹了把眼泪，可眼泪还是越来越多。这是不知怎地被安姨娘知道了，她答应奴婢，只要奴婢帮她做事，就可以帮奴婢赎身。奴婢是鬼迷心窍，可后来上了贼船，就发现下不来了，请大小姐帮帮奴婢吧。凤微月啧了一声，靠着烛台发出一声感叹：为了一个男人，你连底线都没有了。一瞬间，凤微月真的很心疼白氏，就因为怀的是府中嫡子，就要被人如此算计吗？有时候真的看不懂古人这些争风吃醋的戏码。奴婢真的错了，这些日子来，奴婢每晚都睡不着，良心受着折磨，今日说出来，奴婢也算心安了。紫云眼中噙着泪，这番话倒是说的真情实意。凤微月垂眸，淡淡的看着紫云：我可以饶你不死，可你也不配待在我母亲身边了。即日起，你来霁月阁当差。紫云愣了一下，消化了一下凤微月的话后，轻轻的点了点头。事到如今，还有别的选择吗？凤微月本是不想留着紫云的，可紫云若是这节骨眼出事，那就太明显了，只能留在眼皮子底下看着了。搞定了紫云后，凤微月又从空间里面换了一颗小巧的红色玛瑙珠出来。看着这颗晶莹剔透的玛瑙珠，凤微月勾唇一笑。这颗玛瑙珠坚如磐石，且这珠心里面藏着大量的麝香，看不见，闻不着。这样的一个宝物，不送给安氏，那真是怪可惜的。夜晚，凤微月又一次潜进了安氏住的屋子。一进门，发现安氏今晚又是一个人睡的，心想八成是上回闹的事情，凤太傅现在还膈应着。想罢，凤微月拉开了安氏的首饰盒，翻了一下，找到了安氏平日里几乎每天都戴着的一只红玉珠钗。将上面那颗红玉石抠下来后，凤微月将玛瑙珠替换上，而后悄无声息地出了安氏的院子。第56章，买房写我的名字。翌日，安氏醒来的时候，总觉得脑袋比平时昏昏沉沉的，又躺了一会儿后，就由平儿替她梳妆。梳妆时，平儿拿起安氏平日里每天都戴的红玉珠钗，总觉得这只珠钗上面的红玉光泽变得明亮了一些，但好像又没什么不一样。应该是自己晃眼了吧？刘镇的后事都处理妥当了。安氏忽然问起刘镇的事情，这刘镇突然之间被马儿发狂才死，他到现在都没缓过神来，第一反应是不是事情败露了，刘镇才惨遭灭口。但府里连大理寺的仵作也请来了，检验过后确认是府中的马儿失狂，才导致刘镇惨死。除此之外，刘镇也没有其他被害的痕迹。不过这刘镇替自己做事做的也差不多了，死了就死了吧，也省得自己出手了。夫人，今早翠竹院传来消息，紫云被夫人调去霁月阁了。平儿将这消息传达给了安氏。安氏微微一怔，这刘镇才刚死，紫云又被调走了？莫不是？怎么回事？安氏问道。据奴婢打听到，是夫人害怕大小姐搬回去后好了伤疤忘了疼，加上她的肚子也一天天大了，经不起折腾，索性就派了紫云过去伺候，说是伺候，实则也是替她监视着大小姐。平儿向安氏解释。一听这话，安氏倒也觉得合理，毕竟白氏身边紫云做事的确还算稳妥，白氏要将紫云派去盯着凤微月也没什么问题。想起凤微月，安氏面露一丝的冷笑。凤微月这小贱人最近动作频频，只怕是真的幡然醒悟了。是啊，这才没多久，老爷就解他禁足了，加上他在重阳宫宴大出风头，恐怕会对二小姐啊。平儿话还没说完，就被安氏狠狠甩了一个耳光。何时轮到你一个贱婢议论二小姐了？安氏瞪着平儿，一脸的阴沉与不悦。平儿立即跪了下来，向安氏求饶。
奴婢错了，奴婢再也不敢多嘴了。安氏的气稍稍消了一些，顺了顺气道：紫云被派去祭月阁也好，也省得我再派人去盯她了。白氏恐怕到死都不知道，她这个心腹丫鬟已经是我的人了。你晚些让紫云来我这里一趟，仔细着点，别让人看见了。是，夫人。平儿痛苦地捂着脸，眼中闪过一抹苦涩。祭月阁，自从解除凤微月禁足后，凤太傅已经命人将院子修缮一番，而后又派了几名下人以及护卫前来伺候。不仅如此，白氏也以主母的身份，让人给凤微月送了一些新衣裳以及首饰过来。凤微月这会儿独自一人待在房间里，算了一下剩余的积分以及手上现在剩余的钱财，打算把开店一事提上日程。依照叶老头之前所说，这个地方很可能会有一条时空隧道，那么在找到时空隧道之前，他必须和叶老头两人在这里好好生存，而钱财则是最缺一不可的。他现在生活在这水深火热的府邸里，保不准哪天一个不小心又被禁足啥的，还是得赚足了钱，他才安心。凤微月一直等到了晚上，终于忍不住，又跑去北院后门，花60积分投放了一个鲱鱼罐头。半个时辰后，叶老头果然又出现了，一出现则是一脸嫌弃地看着凤微月：你怎么又投放那玩意儿？你那庶妹又来挑衅你了？我这回是专程找你的。凤微月一本正经地说：你找我就找我，这代价也太大了。叶老头肉疼了一下那60积分。凤微月撇嘴：那没办法嘛，这时代又没手机，我又没轻功，找你只能这样。行吧。叶老头也没话讲了。两人寒暄一番后，凤微月把开店的事情说了一下。叶老头向凤微月打包票：你放心吧，那间破店面我早就已经找人装修过了，外加你让我在黄金地段租个店面，我也搞定了。说到这个黄金店面，叶老头神秘地眨了眨眼：我和你说，这个黄金店面这回绝对超值。真的？凤微月一听也有些来劲，因为这间铺子隔壁就是忘忧阁呀。叶老头说到这个，骄傲地抬起下巴，等着凤微月表扬自己。忘忧阁？凤微月表示不解，这家店怎么了？叶老头闻言，这才想起凤微月一直被禁足着，不知道皇城内的情况，于是神秘兮兮地说道：这忘忧阁可是荣王殿下名下的茶楼，每日有不少的达官贵人、名流人士前去品茗谈天。你说咱们的店就开在隔壁，这不等于借着名人效应，免费给我们做广告吗？凤微月脸上的笑容戛然而止，这叶老头是有毒吧？怎么了？叶老头被他看得心里一阵阵发毛。凤微月深深吸了口气，一脸惨然：你是觉得我的命太长了，所以上赶着去墨玉崖面前送死吗？他每天巴巴地躲着墨玉崖，生怕墨玉崖看见自己，一个想不开就砍死他。这下倒好，开店还开人家隔壁去了，这不是让他伸着脖子去让人砍吗？哈哈，这不能够吧？这光天化日的，荣王也不能说杀你就杀你吧？叶老头干笑了2声，声音越来越低：荣王当然能说杀就杀。租金交了吗？凤微月抱有最后一丝希望问。叶老头抿着唇，默默地点了点头。凤微月捂脸：多少钱？凤微月又问。1年120两。叶老头本来信心满满的，这会儿满脸的心虚。凤微月恨不得当场吐血3声，而后又想想，事已至此，那也没办法了，先把方便面店开起来再说。明天起先试营业吧，如果效果不好，再搬去忘忧阁隔壁。这过程里我就不露面了，由你全程代劳。凤微月镇静下来后，把一些店铺规划说了一下。叶老头看他说的头头是道，连连点头表示赞同。另外，你怎么还穿得那么寒酸啊？不能置办点像样的行头吗？凤微月看着还穿得破破烂烂的叶老头，实在是看不下去。叶老头尴尬地抓了抓脑袋，这不找店面，怕预算不够，就先没折腾我自己。凤微月见此，从空间里又取了300两银票出来，放在叶老头的面前。叶老头最近已经习惯他时不时拿出大面额的钱来，这会儿看他又一口气拿了300两出来，还是小小惊愕了一下。这是？叶老头问道。你拿一小部分来置办一些行头，另外的再去买一间住宅，先给自己找个安身的地方。凤微月看着叶老头这样，心想8成每天还是住在破庙里，有些于心不忍。一听凤微月给钱让他买房，叶老头顿时感动的老泪纵横，终于啊，在这异世能有自己的房子了。有了房，说不定运气好还能娶个媳妇回来。可下一秒，凤微月又冷不丁冒出一句：记得啊，买房写我的名。叶老头，得了，白感动了。第57章，那我就是你孙子。第2天，凤微月趁着凤太傅不在府里时，偷偷溜出了府，去了叶老头新买的宅子里。宅子位于城郊处，虽然地段有些偏，但比起街市上寸土寸金的街市中心来说，已是物廉价美。加上叶老头有轻功，出行不算大问题。到了宅子时，凤微月见到叶老头已经在门口挂了块匾额，上面写着叶府2字。
进了叶府，叶老头一脸嘚瑟的带着凤微月四处参观。怎么样？虽然地段偏了点，可这地方还挺大的，带花园带假山，而且还有好几间房间，你可以随时来住。叶老头带着凤微月去了给凤微月准备的房间。凤微月颇为满意的点了点头，这事儿办得不错呀。那当然，我总不能每次都不靠谱吧？这间以后就当做库房吧。叶老头说着，带着凤微月去了一间闲置的屋子。凤微月嗯了一声，用意念潜进了空间里，直接用了1000积分，从空间里兑换了大量的方便面以及饮料等等。很快，一间屋子里堆了满满的货。看着这些充满现代气息的东西，叶老头差点就激动的哭出来了。话说，店名取好了吗？凤微月问道。叶老头顿了顿，摇了摇头，这倒是还没，咱们一定得取个响亮又高端的名字才行。你有什么想法吗？凤微月看向叶老头。叶老头想了想，脑袋里蹦出一个，要不就好难忘面馆，阿月嫂 QQ 面，顶呱呱香柚香面馆。行吧，就这个。凤微月不知道叶老头还能冒出什么雷人奇葩的店名，直接就定了这个。确定好店名后，两人看了眼日子，发觉2天后就是个黄道吉日，于是就将开店的日子定在了明天上午。凤微月待了一会儿后，便要先回凤府。叶老头和他一起出了叶府，只是一个是回府，一个是去找匾额店给新店做匾额。2天后开业的日子，凤微月才刚5更天就已经起床，穿戴完毕，就等着凤太傅去上朝后自己去店铺看一眼。虽然现在禁足已经取消，他也可以随时出府，可未免麻烦上身，还是低调点为好。凤微月打开房门的时候，一眼就看见了院子里的紫云。紫云这会儿正靠在霁月阁的大门口，伸长脖子往外看着，不知道在看些什么。见到紫云，凤微月面上的神色冷了冷，轻轻地走了过去。走近时，就见不远处身穿一身朝服的凤太傅往前厅的方向走去，凤太傅的身后还跟着贴身护卫清风。许是见到了清风，紫云的脸上露出了一丝满足的笑容。你这大清早待在这里，就为了看那小子？凤微月适时出声。听到这声音，紫云吓了一跳，一回头看见凤微月后，眼露惊慌，立即跪了下来。奴婢见过大小姐。你慌什么？我又不吃了你。凤微月环抱着双臂，朝紫云抬了抬下巴，示意她起来。紫云战战兢兢地站了起来，低着头不敢去看凤微月。安氏这几日可有找过你？凤微月问道。提起安氏，紫云心里还是一阵阵的后怕，连忙道：安姨娘前2日找过奴婢，问了奴婢您的近况，奴婢只说您每日待在房间里看书写字，其他就没说了。做得好。凤微月拍了拍紫云的肩膀。这边见凤太傅已经出了府，凤微月也急着出门，临走前又看了眼紫云，我会想办法把你的卖身契弄来，至于你和那清风能不能有结果，这我就不好说了。一听这话，紫云一脸感激地看向凤微月，多谢大小姐。不知为何，他总觉得大小姐比安氏看起来可靠多了，而且大小姐近来真的像变了个人一样。兴许是从前每日追着荣王殿下迷了心智吧，现在神思清醒了，一些潜在的能力也发挥出来了。我回房继续睡会儿，没事别叫我。凤微月说完，往房间走去。进了房间，凤微月打开了后窗，悄无声息地溜出了府。顺着记忆来到了藏在深巷里的店铺时，天色已经大亮，许多百姓们也已经出街。凤微月来到时，就看见门口已经挂上了一个五彩缤纷的匾额，上面写着顶呱呱香柚香6个字，并且最后还画了一个卡通的大拇指。这不用想也知道是叶老头的创意。进了店铺，凤微月就见里面空荡荡的，除了叶老头以外，一个人也没有。部长，我这都等了1个时辰了，连个人影都没看见。叶老头说道。凤微月默默叹气，这不废话，你不做点新店促销，谁知道你这里开了家店？那你的意思是？叶老头问。走，带点货去街上，免费派送试吃，每样货上面都写上这里的地址。凤微月说着，走到店里，抱起5箱最沉的酒饮的就往外走。叶老头看着这架势，擦了擦脑门的汗，拉住了他。你要以这个身份去，你不怕被人围观吗？对哦，我差点忘记了。凤微月又退了回来，而后看向了叶老头，有衣服吗？有啊，借我一件。一炷香的时间后，凤微月身穿一件灰色的老头衫，一头长发全部梳了起来，戴了一个帽子，活脱脱从一个轻灵娇俏的少女变成了一个古板的书生。从这一刻起，我就化名叶婉，是你叶长久的儿子，咱们父子俩呢是从外地过来做生意的。凤微月一来一回之间，已经给他和叶老头想好了身份和来历。至于叶婉这个名字，到了夜晚，微月才会出现吗？叶老头看着他这副俏书生似的模样，啧舌道：你这模样看起来是我孙子还差不多，当我儿子，别人肯定以为我老来得子。行吧，那我就是你孙子。凤微月想也没想就说。
叶老头眼露戏谑，连忙接了话茬：“好脸，孙子。”凤微月，感觉哪里有点不对。第58章，给我们当群众演员。没一会儿，一老一少搬了一大堆的东西出现在了街道上。到了街头，两人分头行动，开始给路过的一些百姓免费分发试吃的方便面以及饮料等等。可一盏茶的时间下来，一些百姓们见有人凑上来送东西吃，愣是一个个警惕心大作，没人敢收下凤微月的东西。毕竟这天底下哪有这样的好事？只有几个胆子大的乞丐敢凑上来主动问他们要。哎，看来这创业之路很艰辛啊，要不咱们把店挪往优格隔壁去？叶老头感觉内心有些受挫了。可凤微月却是看着那几个蹲在墙角的乞丐，沉默了一会儿。你看他们干什么？是不是觉得今天白白便宜了这几个小子？叶老头顺着凤微月的视线看了过去，凤微月没有理他，反而是直接朝着这几个小乞丐走了过去。好吃吗？小乞丐们没有热水，这会儿直接是无师自通的撒了调料干啃面，但这对他们来说还是第一次吃到这么又香又脆的东西，不仅口感好，又能吃饱。见凤微月走了过来，几个小乞丐连连点头，好吃，特别好吃。这个如果煮一下会更好吃，你们要去我店里吃吗？凤微月向小乞丐们发出邀请。小乞丐们眼前一亮，真的？我们可以去店里吃？当然，你们跟我来，今天我们新店开业，目前还没顾客，欢迎你们当我的第一批顾客。凤微月朝他们眨了眨眼，一脸友好地说。几个乞丐们还是第一次遇见这样的人。这皇城街头，大多人看见他们都是一脸嫌弃，还是第一次有人上赶着请他们吃东西的。走吧，跟我来。凤微月说着，已经带着他们往巷子里走去。叶老头上前拉了拉凤微月的衣袖，疑惑地问道：“你找他们干什么？”这些个小乞丐们每日都在这皇城混，说到底比咱们熟悉这里多了，反正闲着也没收入，不如把他们忽悠过来，给我们当群众演员，我另外付点钱给他们，你觉得咋样？凤微月挑了挑眉，看向叶老头。叶老头默默地说了一句：“还是不长高明。”没一会儿，凤微月带着6个乞丐来到了店里。到了店里后，又吩咐叶老头先去煮一些面过来。没几分钟，热气腾腾的面就端了上来。几个乞丐闻着这味道，顿时觉得肚子又饿了，一个个大口大口吃了起来。天哪，这也太好吃了，一点也不输陈记牛肉面，我还是第一次吃到这种口感的面，确实味道不错。几人吃着吃着发出感慨，同一时间又问道：“我看你们这个是一包一包装的，而且这包装也新颖。”“是啊，咱们这个面呢，又叫方便面，吃的就是一个方便，拿回家煮一下就可以了。”凤微月介绍道。“那一定很贵吧？”一个乞丐问道。凤微月笑了笑，摇了摇头，这种袋装的8文钱，桶装的12文钱，这么便宜？乞丐们都震惊了，这价格连他们乞丐都吃得起啊！再怎么样，一天乞讨下来8文钱还是有的，物美价廉嘛。凤微月见乞丐们对这个已经感兴趣，环抱着双臂，准备说接下来的事儿。没一会儿，乞丐们把面都吃了精光。我有一个想法想和诸位说，不知你们愿不愿意听一听？凤微月双手撑在桌子上，神情微微严肃了几分。叶老头看到这一幕，下意识的也坐得端正了一些。在现代时，科研馆里没少开会，别看凤微月平时没个正经，做事的时候态度还是很严谨的。如果有人走神或者打岔的话，那就会很倒霉。毕竟这小姑娘整人的办法一套接着一套的。乞丐们看着凤微月，莫名就很信任这个小青年，于是点了点头，静静听着下文。你们也看到了，我这里是新店，目前还没伙计，有谁愿意放弃乞讨生活，来我这里干点实事，凭劳动能力赚钱的？凤微月先挑破这一点，毕竟很多乞丐都是正值壮年的男子，这些男人有手有脚做着乞丐，无非都是懒散惯了。果然，凤微月话一出，乞丐们集体沉默了。皇城是个金窝窝，出行的到处都是达官贵人，有时候一天乞讨下来够好几天吃的呢。这样的日子可比去做工舒坦多了。那你一个月能给我们多少工钱？一个年纪最小的乞丐开了口。凤微月看着他，不过也就11、12岁的模样，应当也是跟着大人一起讨生活的。一个月基础工钱是2000银子，另外若是单独售出方便面的话，还额外有提成，袋装提成1文钱一袋，桶装2文钱一桶。另店里包吃包住包3餐，但前提是你干的活要让我满意，否则就走人。凤微月神情紧绷，一脸认真的说道。听到这待遇，乞丐们面面相觑了一下，听着是不错，但是以后日子就没这么舒坦了，还是再考虑考虑吧。怎么样，有谁愿意留下试试吗？凤微月已然看出没几个对留下打工感兴趣的。过了一会儿，依旧是刚刚那位小乞丐开了口：“老板，我愿意试试。”听闻，旁边几个乞丐扫了眼这小乞丐，眼中神色不一，大部分都是觉得他傻。行，那你留下。凤微月对这个小乞丐
倒是印象不错。话落，又对其他人道：“你们不愿意留下打工也没关系，我这里还有一个轻松的活可以让你们做。”什么？乞丐们又来了兴趣。当托儿？这托儿说当就当。1个时辰后，刚刚还穿得破破烂烂的乞丐们已经换上了干净的衣服，头发也打理干净，看起来人模人样的。那每人先给50文，效果好的话再加50文，结束后来找我取。凤微月让每人排队，依次分发50文钱。乞丐们拿着钱大摇大摆的就上了街。没一会儿，凤微月和叶老头也重新去了街上，分发方便面，并且带上了一锅现煮的。到了街头，连送了几个，依旧没送出去。这时，乞丐路人贾1号上线，走到凤微月的面前，双手拢在衣袖里，惊呼一声：“哟，这是啥玩意儿啊？闻着还挺香的。”嗓门之大，吸引了不少路过的人。而后，乞丐路人乙、乞丐路人丙纷纷上线，将凤微月和叶老头围了起来。我的娘呀，这也太好吃，太香了呀！给我来点儿。这个多少银子啊？什么？才8文钱？我没有听错吧？这么好吃的东西才8文钱？你们店在哪里啊？我怎么没看见？哦，原来在那个巷子后面啊！随着乞丐们七嘴八舌的声音，一些路过的百姓们纷纷好奇，停下了脚步，凑了过来。第59章，这又是哪来的新情趣？百姓们靠近后，就见乞丐路人甲路人乙已经拿着一个小碗开始试吃，并且脸上露出了满足的表情，吃完后还不停地称赞啧舌。见此，围观的百姓们面面相觑了一会儿，然后有个中年男人主动开了口：“真有这么好吃吗？给我来点尝尝。”好咧！叶老头立即拿了个一次性的小碗，给那位中年男子盛了一小碗。那中年男子端着小碗，一脸狐疑地吃了一口。当吃到这口味道后，还是小小惊奇了一下，和以前吃的那种清汤素面感觉完全不同。这个口感感觉很丰富，不错，这面口味真不错啊！中年男子没2口就把面吃完了，又对着身边围观的人说：“这里的街道有些偏，街上来来回回的这些人，大部分人都认识。这会儿见中年男人起了头，并且也说好吃，那些百姓们也来了兴趣，一人问叶老头要了一碗。吃完后，每个人感觉都有些的惊奇。小公子，你店在哪里啊？”中年男人好奇地问。凤微月笑眯眯地看着他，指了指身后的巷子里，就在这巷子里叫顶呱呱香又香面馆。说出这个店名的时候，凤微月有一瞬是感觉羞耻的，但中年男人却大笑了起来，的确顶呱呱香又香啊。公子，你这面怎么卖啊？很贵吧？一名年纪大点的妇人问道。这种袋装的是8文钱，拿回家自己放锅里煮就行。这个桶装的是12文钱，直接往这桶里倒开水也能熟。凤微月向这些百姓们一一介绍。一听这个价格，众人都有些不可思议了。在这皇城，随便一碗牛肉面都要30文钱了，现在这个才8文钱啊！我忘了说，我们目前新店开业，第1个月开业大酬宾，这个袋装的只要5文钱，桶装的7文钱。凤微月见百姓们纷纷开始感兴趣，又立即补上一句。一听这价格，百姓们又炸了。来，先给我来20袋。乞丐路人丙抢先开了口。一听有人已经要买了，中年男人也立即说道：“给我也来10袋，买回家给家人尝尝。”我也要个5袋吧。我要10袋。凤微月笑眼弯弯的听着这些迷人的声音，抬了抬手：“好好好，都跟我去店里取吧。另外今天购买的还有额外的饮品赠送哦。”没一会儿，顶呱呱香又香一间小小的店铺里挤满了人。中年男子进来后，先看了眼菜单，发现在这里堂食的话，面里面还有额外加一些小东西，比如鸡蛋、蔬菜什么的，但价格也会涨一些，还是买回去自己煮划算一些。到了店里，凤微月负责收钱，叶老头负责拿货，并且每人随机赠送橙汁、可乐等饮料。中年男人是最后走的，临走之前，凤微月叫住了他，有些不好意思的笑了笑：“大哥，我和我爷爷都是从外地来的，现在小店开业，还需要大家支持，麻烦大哥以后多帮我们介绍介绍生意。”说完，凤微月又往中年男人的购物袋里装了一些零食什么的。中年男子见此，满意的大笑：“你放心，你放心，酒香不怕巷子深，我一定会帮你们宣传宣传的。”那就多谢您了。凤微月浅浅一笑。对了，小公子怎么称呼？中年男人问道。闻言，凤微月开口道：“我叫叶晚，大哥怎么称呼？”我叫钟海，是太仆寺卿府的管家。钟海说着，指了一个方向。一听这个，凤微月立即换上一副惊讶的面孔，然后惊呼一声：“原来是太仆大人府上的，那真是有失远迎。哎，我不过就是个小管家，上不得台面的，等我回府后再替你们介绍点生意来吧。”钟海说完就和凤微月道别。等钟海走后，叶老头凑了上来：“太仆寺卿府很牛逼吗？瞧你那一脸谄媚的样子，也就一个从6品的小官吧。”凤微月收回笑脸，开始数钱。叶老头也真是服了凤微月了，
你没看见那钟海被你捧得快上了天？他要是知道你是正一品太傅府的嫡女，估计要惊得掉了下巴。这不小店刚起步，需要人流量吗？行了，今年好歹也赚了一些钱了，虽然不多，但已经是个好的开始了。我先回去了。凤微月看了眼时辰，不知不觉都快黄昏了。叶老头点点头，好，那你先回去吧，这里我帮你盯着。另外，不是已经有个小孩来这里帮工了？说到那个小乞丐，凤微月差点忙得把这小孩给忘记了。一回头，就见那个小乞丐正在勤快地擦桌子。小孩，你叫什么名字？凤微月问道。那小乞丐听后眨了眨眼，略带委屈地说，我也不知道我叫什么，他们平时都叫我狗蛋。凤微月一脸黑线，这名字够难听的。于是对着那小乞丐说，我们都姓叶，要不你也先跟着我们姓吧，以后就叫叶，叶你自己想个满意的名字吧。小乞丐仔细想了想，最后咧嘴一笑，就叫叶孝吧，我想做个孝顺的孩子，好好报答哥哥和爷爷。好孩子。叶老头特别吃这一套，满意的摸了摸叶孝的脑袋。凤微月也没多留，直接离开了店，回了府。出了门后，凤微月才想起自己这会儿处于城郊的偏僻地势，离太傅府还有好远一段距离，于是直接小跑了起来。没多久，凤微月就跑到了皇城的大街上。到了大街上时，凤微月实在跑不动了，随手扶着一根柱子，喘着气。这具身体的主人还是差些锻炼，这才跑了这么点距离，就喘得不行了。而他没有注意到的是，一道清冷的目光已经落在他的身上。忘忧阁2楼雅间，莫玉牙漫不经心地打量着楼下穿着一个灰色袍子的人，半晌，轻嗤一声，这又是哪来的新情趣？一旁裴晨听到这话，也顺着莫玉牙的视线看了过去，就看见一个小老头扶着柱子在喘气。没一会儿，见那小老头又拿起袖子擦了擦脸。见到那张脸后，裴晨眉眼一抽，顿时明白了莫玉牙刚刚那话的意思。确实，凤微月这女人是不是脑子有问题？大白天穿着一件老头衫在街上晃悠，白白浪费她的美貌了。莫玉牙垂眸，伸手轻轻敲了敲桌面，去，让他上来。第60章，王八蛋，就知道你坏。凤微月看见裴晨的时候，下意识地看了眼头顶的匾额。当看到忘忧阁3个字后，凤微月整个人都不好了，正要抬步溜走时，背后的衣领已经被人揪住。凤小姐，殿下有请。裴晨木着一张脸，冷冰冰地开口。凤微月，不是说今天是个黄道吉日吗？不一会儿，凤微月被带到了2楼专属于莫玉牙的雅间。进了门，一股淡淡的熏香味就飘了过来，伴随着一阵阵闻着就香甜的茶香。莫玉牙今日一袭素色白衫，一改往日的冷峻威仪，整个人有种说不出的雅致风华。见到了莫玉牙，凤微月暗嚎自己怎么每次都那么倒霉。而此时，莫玉牙也正打量着凤微月，视线在他身上这套老头衫上掠过，面上表情有几分的戏谑。凤微月一低头，这才想起走得匆忙，衣服都没换回来，现在还穿着叶老头的衣服，恐怕莫玉牙又把他当成神经病看了吧。想归想，但还是狗腿的对着莫玉牙笑笑，见过荣王殿下。那什么，我今天真的是路过这里，惊扰您老人家了，真是不好意思。莫玉牙拿着茶杯的手一顿，眼皮一掀，老人家，本王很老吗？不是，就是尊敬您的意思，尊称而已，没有别的意思。凤微月连忙摆手解释，生怕自己说错话。凤微月觉得自己这辈子从来都没这么怂过，以前的他可都是有仇当场报，有冤当场伸，哪像现在来到这一世，过得还憋屈了。莫玉牙静默片刻，看着凤微月额头的汗珠，微微起唇，可吗？不可，一点儿也不可。说归说，可凤微月的目光却落在面前这个琉璃茶壶上面，他是真渴呀，一整天几乎都没喝过水，刚刚又跑了那么多路。而此时，莫玉牙扫了眼裴晨，裴晨会意，而后面无表情的拿起茶壶给凤微月倒了杯茶，清香的茶气飘来，凤微月感觉更渴了。渴就喝吧，本王也不是什么冷血之人。莫玉牙一脸无畏的说道，语气轻飘，听不出其他的意味。凤微月哪里敢喝，可闻了闻这味道，好像没毒。而且裴晨也给自己倒了茶，不喝不就显得不知好歹了吗？随后在莫玉牙的注视下，凤微月也不矫情，端起面前的茶杯，将里面的茶水一饮而尽。喝完，一阵阵茶香以及带点花香的茶水在喉咙间漫开。凤微月觉得这茶大概是他这辈子喝过最醇香最好喝的了，主要还特别解渴。谢谢荣王殿下。凤微月笑眯眯向莫玉牙道了声谢，忽然觉得莫玉牙人也不是那么凶残了。莫玉牙微微点头，若有似无地说，不必谢，等我走时记得付账就行。凤微月，我特么就知道你没这么好心。多少钱啊？凤微月弱弱地问。也不贵。莫玉牙道。凤微月默默地松了口气，而后就听眼前这个老男人阴恻恻地说，也就一杯100两。100两。
凤微月一激动，嗓门都大了些。一杯茶100两，你跟我说不贵？你逗我呢？殿下这壶茶可是用雪山纯露熬制而成，里面还有百年难见的天山雪莲。裴晨在一旁默默补充。凤微月心里一阵抓狂，那确实不贵，可你也太坑了吧？怎么，太傅府嫡女拿不出100两银子？莫玉雅挑眉问道。凤微月听闻，立即委屈巴巴地皱起眉头，哭诉道：“其实殿下有所不知，前段时间微月犯了错，父亲已经不给我零花钱用了，所以……”莫玉雅露出一个意味十足的笑。所以我能拿小饼干和你换吗？凤微月想到这个，眼前一亮，而后变戏法似的从衣袖里拿了10包上次给莫玉雅的巧克力豆豆小饼干。莫玉雅看着这黑乎乎的小饼干，拿起一盒看了一眼：“你拿这些和本王换？”凤微月觉得自己够有诚意了吧？俗话说吃人嘴软，莫玉雅好歹是个有头有脸的人物，不至于继续为难自己，于是改了口：“这些是我送给殿下您的，代表我的小小心意。”莫玉雅微勾唇角，似是被他的话愉悦，多谢。凤微月美滋滋的笑了笑，看吧，莫玉雅也不是那么不讲人情。那天色不早了，我先走了。凤微月起身，主动要求要走，再留下去，不知道莫玉雅又要挖什么坑给他。万一留他吃晚饭就不好了，那估计整个太傅府都要赔进去了。莫玉雅也不说什么，微微点头，去吧。荣王殿下再见。凤微月朝着莫玉雅挥手，而后小跑向门口，手刚碰到门边，就听莫玉雅说：“记得把茶钱付了。”什么？茶钱不是拿小饼干抵了吗？凤微月回眸看向莫玉雅，眼中满是错愕。莫玉雅唇角露出一个自然的弧度：“你不是说这些是送给本王的？”凤微月内心一阵哭爹爹骂奶奶：“王八蛋，就知道你坏！”凤微月气得夺门而出。到了楼下，凤微月心不甘情不愿的付了100两银子，嘴里暗骂：“叫你嘴贱喝莫玉牙的茶！莫玉牙，你个坏蛋！”回家路上，凤微月气得骂骂咧咧的，恨不得手撕了莫玉牙这个一肚子坏水的男人。哦，本王很坏吗？背后忽然响起一道凉飕飕的声音。听到这声音，凤微月惊的脚步一顿，一回头就见身边不知何时多了一辆紫金檀木马车。他刚刚一心在骂莫玉牙，竟连马车到了身边都没听见。而此时，马车的窗帘掀开一角，露出那张俊美卓然的脸。凤微月，为什么每次说他坏话都会被抓包？莫玉牙看着凤微月，见他那双圆滚滚的眼珠子眨巴眨巴的，倒也觉得有几分的可爱。本王原先看你一人徒步回太傅府，还于心不忍想送你一程，但你既然觉得本王是个坏蛋，为了你的安全，那你还是继续走回去吧。莫玉牙说完，无情地放下了帘子。伴随着一道撕开塑料包装的声音，马车从凤微月的身边疾驰而过。凤微月气得跺脚，对着那离去的马车哼唧一声：“莫玉牙，你最好没有求我的时候，看我到时候怎么收拾你！”哼。第61章，莫不是和莫玉牙有一腿？凤微月火急火燎地回到太傅府后，天色已经完全暗了下来。悄悄潜进府里后，凤微月一路躲着府中的护卫，最后顺利地翻进了后窗，回到了自己的房间。到了房间里，凤微月先换了件衣服，又将老头衫藏进了空间里，才走到房门口，打开了房门。开门后，凤微月故意打了个哈欠，又伸了个大大的懒腰。门外，在外面守了一天的喜儿和紫云听到动静后，一脸诧异地看了过来，最后还是喜儿先跑了过来：“小姐，你可算睡醒了，你要是再不醒，奴婢都打算冲进去了。”看着喜儿一脸担忧的样子，凤微月随口胡诌：“好久没回来住了，有些认床，昨晚都没睡好，今天一不小心就睡了一天。小姐没事就好，晚膳时间到了，小姐是先用晚膳，还是先沐浴？”喜儿问道。“今天一天可有人来找过我？”凤微月问道。紫云见自己半天插不上话，为了在这凤微月面前多正表现，连忙开口：“二小姐午后来找过小姐一次，但奴婢说小姐在休息，她便走了。”提起凤青允，凤微月又想起了被莫玉牙坑走的100两，顿时没了好脸色。今天不仅被坑了100两，还被坑走了10包巧克力豆豆饼干，又花了他45的积分，空间里就剩95积分了。加上店铺已经正式开业，这95积分怎么也挡不了几天，又得开始做任务赚积分了。凤微月想着想着，祭月阁守门的护卫走了过来：“大小姐，二小姐在外求见。”听是凤青允来了，凤微月撇了撇嘴，让她去偏厅等我，我先去吃饭。忙活了一天，饿死了，渴死了。是，大小姐。护卫匆匆离去。凤青允在偏厅等了小半个时辰，才见凤微月姗姗来迟。看着凤微月那副得瑟的嘴脸，凤青允强压在心头的怒气又涌了上来，但偏偏今日还要有求于凤微月，不能发作。找我什么事？凤微月进门后也不和凤青允打马虎眼，直接在偏厅的主位坐了下来，斜睨了凤青允一眼。他下午跑了那么多路，现在浑身疼，就想沐浴睡觉。凤青允吸了口气：“
微微一笑，上次姐姐给我的一小盒药膏，我已经用完了，效果确实很好，已经完全看不出疤痕来了。只是这剩下的……凤青允顿了顿，往凤微月看去，让凤微月自己意会。凤微月先是愣了愣，而后才想起那天给凤青允药膏的时候，为了怕她去告状，他还和凤青允说还有第二疗程。第二疗程啊，满天都是小钱钱啊！凤微月一瞬间觉得自己又神清气爽了。这莫玉牙坑他，那他可以坑凤青允呀。谁让这个世界就是恃强凌弱呢？凤微月虽然觉得自己这样有些不道德，可比起安氏母女往日所做的一切，她现在又算什么呢？凡是用钱能解决的事情，那都不叫事儿。于是凤微月又花了13个积分，在空间里换了一瓶最廉价的爽肤水出来。爽肤水虽然廉价，可包装新颖，看起来的确像那么回事。这个水呢，叫做柔肤水。你的脸上虽然看不出疤痕了，可还是需要巩固一下。这个东西可以让你那块皮肤变得更好更细腻。凤微月一本正经地说。一听这个，凤青允顿时就心动了。只是凤青允正了正神色，上回给了你500两银子，这个应该不要银子了吧？这……凤微月一连说了3个这，而后一脸为难的样子。凤青允紧紧地握拳，咬牙切齿道：“姐姐不用这样坑害妹妹吧？何况那日若不是你拿出那个臭东西，猫儿怎会发狂抓了我？姐姐，你难道没有一丝歉意吗？”凤微月原本还打算这次就坑个100两回本算了，可听到这理直气壮的语气后，当即就不乐意了，眼角微微一挑，冷笑道：“怎么，猫是我牵来的？你那猫吃不惯人的食物，你倒怪起我来了？”说完，凤微月又当着凤青允的面，把爽肤水又塞进了衣袖里。“来人，送客！”凤微月毫不留情地说。凤青允当下就急了，没想到凤微月现在变得这么难糊弄。这以前不是他说什么，凤微月就听什么吗？何时变得如此难以沟通了？上回凤微月给他的药膏是真的好用有效，对他来说能够恢复他的美貌，那500两也是值得的。若不是如此，他今日是怎么也不会踏进这季月阁的门。看来今天只能……姐姐，刚刚是妹妹心急严重了，姐姐不要往心里去，青允和你道歉就是了。凤青允站了起来，露出一副我见犹怜的模样。凤微月环抱着双臂，靠坐在椅子上，一言不发。姐姐，你开个价吧，只要能在青允的承受范围内，青允愿意给钱。凤青允说这话时，语气都是颤抖的。凤微月仔细想了想，而后勾唇浅笑一声：“800两。”凤青允倒吸一口凉气：“800两？凤微月是不是想钱想疯了？她凭什么觉得她一个庶女能有800两银子？而凤微月似乎看穿了她的想法，又补上一句：“拿不出银票的话，可以拿首饰、玉器等东西来抵。”凤青允作为京城第一才女，从前应该也得了不少的赏赐，这其中说不定还有宫里赏赐下来的物件。凤微月忽然觉得她现在和个女土匪没啥区别，可这也没办法，这庶妹处处和她作对，从前又各种欺负原主，现在讨点利息回来不算过分。凤青允觉得此刻要不是铃铛扶着她，她真的能当场昏过去。但最后还是木然地说了一句：“妹妹那里有一只金香玲珑簪，是太皇太后赏赐下来的，价值约400两，剩余的我再给你400两银票。”凤微月颇为满意的笑了笑，看在你这么有诚意的份上，那就先签份购买协议吧。凤微月说着，让喜儿去准备笔墨过来。购买协议？凤青允还是第一次听到有这种东西。对啊，我们的买卖结束了，签一份协议，白纸黑字，对大家都好，省得以后有什么麻烦纠纷说不清，你说是吧？凤微月挑了挑眉，这话说的意有所指。凤青允自然听懂了他的意思，心中暗骂：凤微月还真是机灵啊！这协议一写，他就不能和父亲去告状了，代表这一切完全是他自愿的。凤青允还是第一次这样吃哑巴亏，心中暗忖：凤微月，来日方长，总有一天我会让你像条狗一样的在我腿边摇尾乞怜，你给我走着瞧吧。很快，凤微月拿到了那400两银票以及价值400两的簪子。凤微月也将那只花了13积分的爽肤水递到了凤青允的手里。回到房间后，凤微月又兴奋的没了睡意，将东西存进空间里后，又用意念找了空空。空空，这几天的新任务是什么呀？我的积分快用完了。空空很快就冒了泡，用机械式的口吻说道：任务1，假扮乞丐3天给100积分。任务2，做50件善事给200积分。任务3，跟踪荣王2个时辰并且没有跟丢给300积分。凤微月听后想也没想，直接 pass 了第3条。这个腹黑空间莫不是和莫玉雅有一腿？怎么就想着坑他呢？我选第2条。第62章，是您的儿子太坑了。之后的2天里，太傅府到处穿梭着凤微月勤劳又忙碌的身影，一会儿帮季月阁院里打扫的下人扫地，一会儿跑去大厨房洗碗，一会儿又去帮喜儿洗衣服。总之，只要是能干活的地方，都会出现凤微月的身影。
甚至凤微月还大晚上的召集祭月阁里所有的下人，教他们认字学画等等等等。2天时间下来，下人们每次见到凤微月的时候，都和看见妖怪似的。私下里聚在一起，都是在讨论一个话题：大小姐这几天是不是神经又不正常了？难道又在荣王殿下那里受刺激了？而凤微月一边累得半死，一边数着自己到底做了多少件善事。2天累死累活下来，也就才做了28件，还差22件事情要做。可府里七七八八的小事都被他给做了，现在也找不出其他事情要做了。空空就没有什么像上次那个一鸣惊人任务一样，一次性给1000积分的吗？凤微月躺在软榻上，用意念和空空对话。空空嗤笑一声，想得真美。这时房门被人轻轻的敲响，外面传来徐嬷嬷的声音：“大小姐，进来。”凤微月正了正色，往门口看去。徐嬷嬷推开了门，对着凤微月道：“大小姐，梅太妃请你入宫一趟。”什么？梅太妃？一听是梅太妃，凤微月满眼惊诧，心情顿时又沉了下来。梅太妃怎么忽然就找她了？大小姐，快先梳洗一番吧，梅太妃宫里的人还在外面等着。徐嬷嬷提醒道。一炷香的时间后，凤微月换了件衣服，又整理了一下发髻，出了房门。出房门后，就看见上次宴会上跟在梅太妃身边的一名老嬷嬷站在院子里，见到凤微月后，面无表情的对着凤微月施了一礼，随后做了个请的动作：“凤小姐，请吧。”凤微月忽的有种要去断头台的感觉，这梅太妃无缘无故的找她，8成不是什么好事。算了，走一步看一步吧。马车很快就进了宫，海嬷嬷带着凤微月去了梅太妃所住的梅花林。凤微月没走多久，就闻到了一阵阵扑面而来的梅花香气。现在不过是9月，还未到梅花开放的季节，这一片梅花林却开得格外的茂盛，好似一个世外桃源一般。进了梅花林，凤微月远远的就看到了一副仙姿的梅太妃躺在一张贵妃榻上闭目养神，旁边一个小宫女这会儿正跪在地上替梅太妃捶腿。凤微月不免想到了梅太妃的腿疾。太妃娘娘，凤家千金带到。进了凉亭，海嬷嬷对着梅太妃道了一声。听到这话，梅太妃才缓缓睁眼，往凤微月看了过来。臣女见过太妃娘娘。凤微月先向梅太妃请了安。梅太妃坐直身体，上上下下打量了一眼凤微月，眼中流露出满意的神色，而后不咸不淡的道：“别杵着了，坐吧。”凤微月道了声谢，在梅太妃的身边坐下。香兰，看茶。梅太妃红唇轻启，对着刚刚给她捶腿的宫女说道。香兰点头，立即给凤微月倒了杯茶。茶香一出，闻到这熟悉的味道，凤微月撇了撇嘴，却是不敢喝。这味道好像就是那天墨玉牙给她喝的那个品种。上过一次当了，还会再上一次吗？何况眼前这人还是墨玉牙的母亲。你怎么不喝啊？不渴吗？梅太妃看他坐着一动不动，语气有几分的娇嗔。凤微月看了眼那茶杯，有些尴尬的扯了扯嘴角。这茶不要钱吧？听闻这话，梅太妃先是愣了一下，而后扑哧一声就笑了出来。怎么，哀家看起来很小气吗？连一杯茶都要收你的钱？凤微月垂眸，心中暗自嘀咕：不是您小气，是您的儿子太坑了。随后，凤微月拿起茶杯喝了一口。别的不说，这茶的口感是真好，听陪臣说还加了天山雪莲什么的，那可都是稀有物种啊。哀家听说你追了我儿子3年多时间，还说这辈子非我儿子不嫁。梅太妃冷不丁冒出一句：可嗨嗨。凤微月一口茶水呛在喉咙里，顺了顺气后，凤微月连忙摆手：没有，那是臣女之前年纪小不懂事，臣女不敢肖想荣王殿下。哦。梅太妃闻言，眼内流露出一抹失望，于是又问：你如今已满15岁，也到了出阁的年纪，就没想过要嫁人的事情？凤微月又被问到了，心想这梅太妃今天找她来，是不是害怕她还惦记墨玉牙，对墨玉牙影响不好呀？凤微月越想越觉得是这么回事，然后正了正神色，紧绷着小脸，一脸正经地说：臣女觉得人生不仅仅只有儿女情长，臣女还年轻，想多做一些有意义的事情，才不枉此生。说完，凤微月回味了一下这句话，应该说得很明显了吧？却不知这话在梅太妃听来完全变了意思。这小姑娘追了墨玉牙那么久，现在突然转性了，8成是那臭小子对这小姑娘做了什么伤天害理的事情。今天他找凤微月来，无非也是听说了最近凤微月不再缠着墨玉牙的消息。你说说这姑娘都坚持了这么久，现在就这样放弃了，唉，想抱个孙子真难啊。不行，他得帮臭小子问问到底是怎么回事。说得很好，那你平时喜欢什么样类型的男子？梅太妃凑近凤微月一些，又问。凤微月知道这又是一个坑，而后想也没想就回答道：活泼的，体贴的，幽默风趣的，还有就是和我差不多年纪的，
这样比较有共同话题。说完这些，凤微月想了想还有什么要补充的，然后实在是想不到了。这边梅太妃已经彻底说不出话来了，这活泼体贴幽默风趣，哪一样都和自己那倒霉儿子不沾边，更何况还有个年纪相仿。梅太妃忽然觉得太阳穴突突的厉害，伸手开始揉着脑袋。而此时，一道轻飘飘的声音从凤微月的背后传来：“那你之前对本王都是虚情假意了。”第63章，好单纯不做作的样子。凤微月觉得这个男人一定是在自己身上装 GPS 了，一定是这样的。最后，凤微月默默地把头埋下去，决定装死不接莫玉牙的话茬。这男人大概天生就是他的克星吧，每次说他点坏话，总是能被逮个正着。倒霉！莫玉牙走近他，低眸看着他，哑巴了。砰！梅太妃忽然重重拍了拍桌子，一副恨铁不成钢的模样，怒气冲冲地看着自家儿子。臭小子，这是什么态度？难怪人家小姑娘看不上他了，本来年纪就不占优势了，嘴还那么损，一点都不温柔不体贴。早知道当年努力，再生一个温柔嘴甜的就好了。微月还小，你不要总是摆个臭脸，会把人家给吓到的。梅太妃对着莫玉牙说。凤微月，对，太妃娘娘您英明神武，人家的小心脏确实快被吓停了。对于自家这位母妃，莫玉牙一直以来都是没辙的，但听到梅太妃口中的吓到二字，莫玉牙却是凉凉的一挑眉。若不是之前看过他惊世骇俗的表现，他现在还真的会被这只小狐狸表现出来的假象给骗到。微月，你别怕，以后他要是欺负你，你就来找哀家，哀家帮你出出气。梅太妃见他还低着头，以为是真被吓到了，伸手握住了凤微月的手。凤微月抬起头，有些惊诧的朝梅太妃眨了眨眼。这画风不对啊，听梅太妃这口气，好像是向着自己的。不对不对，这绝对是个坑。许是莫玉牙在的原因，凤微月觉得整个梅林的气压都低了很多，还没到深秋，就浑身感觉都凉飕飕的。又过了一会儿，凤微月终于坐不住了，主动起身，一脸乖巧的朝梅太妃说道：“臣女就不打扰太妃娘娘和荣王殿下叙话了，臣女先告退了。”梅太妃一听人要走，顿时就急了。今天她好不容易把自家儿子和凤家姑娘都请进宫，这哪能走啊？不急，哀家已经命人备膳，用了膳再走。梅太妃笑盈盈地看向凤微月。凤微月作为一个女人，当看着梅太妃这张风华绝代的容颜对自己笑时，竟然也有种把持不住的感觉。算了，不就吃个饭吗？莫玉牙总不能把她一起吃了。用膳的时候，凤微月看着一大桌精美可口的食物，不争气地咽了咽口水。而此时，一张偌大的圆桌上面只坐了3个人。莫玉牙不偏不倚，正坐在他的对面，偶尔抬个头都会猝不及防地对上他的视线。而他在这些视线里，似乎又看见了一个又一个的坑。微月，尝尝这道桃仁山鸡丁，味道很是鲜美。梅太妃边说边亲自给凤微月挖了一勺过来。凤微月有些受宠若惊，连连道谢，象征性的尝了一口后，凤微月感觉自己的味蕾得到了满足，而后将什么坑不坑的都抛到了脑后。算了，管他的，莫玉牙如果存心要坑他，他也没办法，还不如现在吃个饱呢，别等等饿个半死，还被坑了一大笔钱。于是接下来的膳桌上，就见凤微月像个饿死鬼投胎一样，一口接着一口的吃着。他这么做还有一个私心，就是想让梅太妃和莫玉牙看看自己粗鄙的样子，越嫌弃他越好，这样以后估计就不会再找他进宫了吧。可他不知道的是，平时见惯了一众千金细嚼慢咽的样子，凤微月此刻的表现在梅太妃看来却是一副好单纯又不做作的样子。而且饭量大的女孩子一般身体素质都比较好，梅太妃仿佛已经看到孙子抱在手里的模样了。莫玉牙注意到了梅太妃一脸欣慰的神情，觉得自己的头更疼了，但看着凤微月埋头像只松鼠一般风卷残云般的扫荡着桌上的食物，忽然又有种很下饭的感觉。真的有这么好吃？莫玉牙拿起筷子夹了一块白蘑菇，慢条斯理的吃了一口。好像口味是比从前好了。一顿膳食，在凤微月大胃王吃播般的表现下，莫玉牙和梅太妃都不知不觉吃得比从前多一些。吃完饭后，凤微月说什么也不能继续留在这里了，便和梅太妃提出了告退。梅太妃站了起来，有些吃力地往前走了几步。凤微月看着梅太妃的腿，职业病就又犯了，很想开口问问是怎么回事，又很想帮她检查一下能不能重新接骨，但这话现在是万万不能说出口的，搞不好触及到了什么禁忌，会被直接杀头。梅太妃走到凤微月的面前，对她笑着道：“哀家很喜欢你这个孩子，等哀家得空，你再进宫陪陪哀家。”凤微月，这画风不对啊！不该是梅太妃一脸不屑地对着翻个白眼，并且表示永远不想再看见她这个粗俗的女人吗？凤微月想着想着，
又不知不觉对上了莫玉牙漫不经心的视线。而后趁着莫玉牙没开口坑他之前，连忙说道：“是，多谢太妃娘娘今天的招待，那臣女就先告退了。”好，海嬷嬷，送凤小姐出宫。是，太妃娘娘。凤微月很快就消失在了梅林里。在凤微月走后，梅太妃偏眸看了眼莫玉牙，才发现不知何时莫玉牙的脸色变得苍白了几分。梅太妃莫名心一揪，关切地问：“今天是念酒，明天可是毒发之日？”莫玉牙淡淡的嗯了一声，脸上表情似是有些的无味。梅太妃的心一瞬沉了下来。凤微月回到太傅府的时候，竟然有种劫后余生的感觉。她是真没想到，竟然什么事也没发生，就活着从梅太妃那里出来了。而她这么想，太傅府里的大部分人也是这么想的。就比如凤微月现在往霁月阁的路上，就在一处凉亭里见到了安氏和凤青云，母女俩都背对着她，没有注意到她的存在，正有一搭没一搭的在那里聊天。也不知道凤微月现在怎么样了，听闻那梅太妃素来手段凌厉，只怕现在凤微月现在不好惹，也脱了层皮。凤青云提起凤微月，就想到了这段日子被坑走的1300两银子，恨得牙痒痒。安氏喝了口茶，脸上同样流露出轻蔑，要怪就怪他是个不知死活的东西，荣王殿下也是他能肖想的，现在估摸着被刺死了也说不定，等等说不定就要抬着回来了。提起莫玉牙，凤青云的眼神有一刻是向往的。荣王殿下在印北朝的地位无人能及，就连当今皇上也要礼让他3分，只是不知道为什么当初太上皇会把皇位传给了现在的皇上，而现在他见凤微月屡战屡败，也没什么心思惦记荣王殿下了，反而是将目标放在了空置的后位上，成为皇后才是他凤青云现在要努力的目标。凤微月在安氏出生后，忽然间就笑了一下，冒出了一句：“真是不好意思啊，让你们失望了。本小姐确实吃撑了，想让人抬我回来，可太妃娘娘非要热情的派马车送我回来，你说这如何是好啊？”第64章，去请大理寺的人过来。冷不丁听到凤微月的声音，安氏和凤青允皆是一怔，然后回头看来，就见凤微月笑嘻嘻的站在他们身后。看着这两人的反应，凤微月终于体会到了莫玉牙的心情，原来抓到别人说自己坏话的感觉还真挺爽的。安氏一贯不喜欢凤微月，这会儿连掩饰都不带掩饰一下，看了眼凤微月就别过眼去。凤青允因为之前的事情对凤微月还有所忌惮，此时也只是尴尬的扯了扯嘴角，说了一句：“姐姐回来就好，要不然大家都担心你能不能活着回来。”多谢妹妹关心，让大家担心了。今天我临走之前，梅太妃还依依不舍地对我说，让我有空多去陪她谈心呢。说完又补上一句：“今天吃的太撑了，我先回去睡会儿。”话落，大摇大摆地往霁月阁走去，临走前还若有似无地往安氏头上的红玉珠钗看了眼。不错嘛，天天带着。在凤微月走远后，安氏哼了一声，嘴硬。凤青允沉默了一会儿，还是有些的忧心起来。上回他在重阳宫宴上一鸣惊人，现在许多人都对他改观了，加上他现在整日顶着这张脸，女儿真怕连荣王殿下也……凤青允说着，有些不敢再想下去了。安氏听到这儿，心情也有些的沉重起来。的确，凤微月最近实在是太招摇了，这对青允来说百害而无一利。加上因为上次肚兜丢失一事，凤太傅已经很久没来过他的房里，这样下去，他们母女可就要被大房彻底比下去了。若是他也能再生个儿子出来就好了。安氏想罢，摸了摸肚子，一个计划在心头升起。凤微月回到霁月阁，的确是有些的困了。这些天不知道在瞎忙活什么，连个觉都没睡安稳。等他再醒来的时候，已经是到了第二天的4更天。睡了一觉，凤微月总算是养足了精神，起床洗漱后，打算等等出府去店里看看。出房门的时候，凤微月就看见洒扫丫鬟竹林在那里扫地。想到还没做完的善事，凤微月立即跑过去，接过了竹林手里的扫把，开始打扫。竹林已经对此事见怪不怪，心中暗想：大小姐大约是又发病了，否则怎么放着好好的千金小姐不做，非要来抢她的活干。一直差不多到了5更天，凤微月又完成了6件善事。在确认凤太傅去上朝后，凤微月换上了老头衫，便出了府。一路来到店面的时候，老远就听见有人在那里吵吵，其中还夹杂着叶老头的声音：“你们说怎么办吧？我娘昨天刚吃完你们的面，就上吐下泻，最后就倒地不省人事，一命呜呼。可怜我娘啊，还没享福，人就没了。”此时，一个壮汉指着叶老头，激动地说道。壮汉的身边还放着一副担架，上面躺着一个一动不动的老太太。现在天已经大亮，已经有不少百姓站在一旁围观，并且对叶老头指指点点的：“放你个不要脸的大头屁！谁知道你娘吃了什么不干净的东西？你可别赖我们头上！”叶老头也是气得破口大骂。方便面虽然不太健康，但也不会把人吃成这样。再看看这老太太，
的确是没气了，但要说是吃了方便面吃死的，他是显然不信的，明摆着是来找茬的。各位看看，这家店简直就是土匪开的，可怜我的娘哦，是儿子不孝，本来想给你尝个鲜的，却不想害了你。壮汉说着，1.8米的大个头就趴在担架边哭了起来。一旁围观的百姓们心底也纷纷动容，七嘴八舌说了起来：这家店也太过分了吧，都把人吃死了，一点悔过之意都没有。黑店不都这样？果然便宜没好货，我本来还趁着大早想来抢几袋回去呢，现在谁还敢吃？对，我家里现在还有一些，现在谁还敢吃？我得让他们退钱，退钱，退钱！很快，百姓的口号一致的变成了退钱。凤微月看了一会儿，又估算了一下围观的人数，这刚过5更天不久，这围观的人是不是多了一些？壮汉此刻还在哭丧似的喊：娘，孩儿不孝，是孩儿害了你啊！娘，你快醒醒啊！儿子给您磕头了。这时，凤微月拨开人群走了过去，走近后就蹲了下来，仔仔细细的看了眼担架上的死人，然后又拨开死人的眼珠子看了眼，又取了银针扎进了死者的手指里，见到那冒出的血后，拔出银针，闻了闻味道，心里头已然有了答案。你谁啊？别碰我娘！壮汉一把拍开了凤微月的手。这时有人认了出来，这是这家店老板的孙子。一听这话，壮汉看着面前瘦小的凤微月，情绪又变得激动起来。好你个小子，你们爷俩黑心害了我娘，我今天一定不放过你们！说完，伸手朝着凤微月的衣领揪了过去。可手还没碰到凤微月的衣领，就被凤微月用更大的力气拍开，别动手动脚的。壮汉原本卯足了劲要把凤微月提起来，可现在被凤微月拍了一下，忽然有种肩膀都脱臼的感觉。打人了，打人了！壮汉捂着手臂，对着围观的群众喊道。叶老头适时走了过来，在凤微月耳边轻语：怎么样？凤微月微微挑眉，用所有人都能听见的声音道：去请大理寺的人来，有人蓄意闹事敲诈，让他们来定夺此事。一听要请大理寺的人来，壮汉脸色一变，而后又道：我闹事敲诈，你们到现在都不知悔改！娘啊，儿子不孝啊！壮汉说着，又趴在老太太的身边哭了起来。围观群众又开始指指点点起来，脸上带满对凤微月和叶老头的鄙夷之色。从没见过这么黑心的店啊！凤微月笑着摇了摇头，走进老太太的尸身。死者白眼朝天，眼底泛青，指尖血为黑色，加之身上有暗紫色尸斑出现，明显是死于鸩毒，且最少死了3天。一听这话，人群又沸腾了，似乎是有些难以置信。你胡说！我娘明明是昨天半夜才死，是吃了你们的面才死的，怎么会是死于鸩毒？那一定是你们的面里面放了鸩毒，一定是这样的。壮汉又换了一套说辞。凤微月当场就翻了个白眼：你是傻逼吗？我们的面多少钱？鸩毒多少钱？我特么闲得慌，多花几10倍的钱去毒死你娘吗？再说了，这尸体是你亲娘吗？壮汉无言了，还愣着干什么？去请大理寺的人过来，顺便再请个仵作过来，看看这尸体到底是怎么回事。凤微月偏眸对着身旁的叶老头说。叶老头会意，身形一闪，很快就消失在了巷子口里。凤微月也不理会壮汉，在店门口搬了个凳子，专心的等着叶老头回来。而那壮汉这会儿左看看右看看，眼底满是慌乱。第65章开启限购模式。很快，叶老头就请了大理寺的人过来。大理寺设有大理寺卿1人，官职正3品；少卿2人，官职正4品。此时，跟随叶老头前来的便是大理寺的少卿盛方明，2人的身后还跟着一众大理寺卿的官兵以及仵作2名。都闪开！大理寺少卿道。看着又比走之前多了1倍的百姓，叶老头对着人群喊了一声。一听大理寺少卿来了，人群分成2列。盛方明走近的时候，就见面馆的门口放着一具老太太的尸体，旁边坐着一个壮汉，不断的在哭丧。在来的路上，叶老头就把情况和他们说了一遍。这会儿，壮汉看见大理寺的人真的来了，虽是心中慌乱，可还是哭喊道：少卿大人，请给草民做主啊！草民的娘亲吃了这家黑店的面后，就一命呜呼了。盛方明看了眼这情况，往身后2名仵作看去。2名仵作会意，二话不说，开始当场验尸。不到半个时辰后，仵作就有了结果。凤微月看着这情景，心想：大理寺不愧是古代的最高的法院，效率就是高。启禀少卿大人，该死者死于鸩毒，且临死之前还受过毒打，身体有几处明显伤痕，且肋骨多处骨折，死前受到过强烈的虐待，最后被灌下鸩毒殒命，且殒命时间在4天前左右。仵作李瑞向盛方明阐述结果。一听这结果，围观的百姓们发出一声惊叹。这结果和叶婉说的几乎不差，只不过叶婉当时并没有检查这老太太的身体而已。这就有猫腻了。你还有何话说呢？叶老头眉梢一扬，往那壮汉看去。
不可能，你们一定是串通好的，一定是这样的。壮汉不知道怎么辩解，开始口不择言起来。放肆！盛方明怒喝一声，而后一拂衣袖，光天化日，诬陷他人行凶，死到临头还不从实招来。我……壮汉支支吾吾了半天，眼神闪躲，有些的无措起来。来人，押回大理寺受审。盛方明朗声说道。一听要押去大理寺，壮汉顿时吓得满头大汗，背脊一阵阵的发凉。这大理寺是什么地方啊？那可是关押京城最凶恶罪犯的地方，里头酷刑花样百出，一旦送进大理寺，嘴巴再紧的罪犯都熬不住如实交代一切。他要是进去了，还有命回来吗？壮汉被吓得不行，当即给盛方明磕了3个头。少卿大人，小人也是受人指使才会做出糊涂之举，请大人明鉴。闻言，凤微月和叶老头默契的对视一眼，果然如此。他们的面馆才开门没几日，这就招人眼红了。只不过这段位实在太低了，他都看不下去了。受谁指使？盛方明问。陈记面馆老板陈海。壮汉为了保命，将一切全盘托出，并且重点交代，这尸体是从乱葬岗翻了半天，找了个老太太的尸身拉来充数的，并不是自己虐杀的。一听是陈记面馆下的手，凤微月不着痕迹的勾了勾唇，倒也不是特别意外。从开店时，耳边就时常听人说陈记面馆的牛肉面多么好吃，但是价格却偏高，所以他开了这么一个物美价廉的方便面铺子后，难免会惹来陈记的不满。只是没想到陈记的人够狠的，这么快就来给他们使绊子了。百姓们也万万没想到，平日里和颜悦色的陈记老板陈海会是这么一个狠心肠的人。我每回看见陈老板，他都乐呵呵的，没想到是这种人啊。知人知面不知心，不就是这个意思？面好吃有什么用？心肠坏透了。说起来，我忽然想起去年东街有家面馆新开业不久，也说吃死了人，最后那家店赔了500两银子后就关店了。对，我也想起来了，这么一说，说不定也和陈记有关。太可怕了。盛方明听着这些言论，对着身边的一名官兵道，将此案相关人等都带去大理寺，此事涉及重大，需要请大理寺卿大人亲自审问。是，大人。一炷香时间后，壮汉和老太太都被带去了大理寺。凤微月不便出面，便由叶老头前往大理寺处理此事，而其中陈记面馆的老板陈海也被一并押去了大理寺受审。事情告一段落后，一些原本来吃面的百姓们也没了胃口，纷纷散去。哥哥，你好厉害！人群走光后，叶笑走到了凤微月的边上，许是被吓到了，拉着凤微月的衣袖。凤微月看了眼他，微微一笑，身正不怕影子斜，不是你做的就不必害怕。哥哥说的是，叶笑记下了。叶笑眨了眨明亮的大眼睛，将凤微月的话记在了心里。凤微月看着空荡荡的店，微微叹了口气，没想到难得出趟府，还遇到了这样糟心的事情。这人心远比他想的复杂一些。凤微月又待了一个时辰，见叶老头迟迟不回，便也不多留了，留下叶笑一人看店。陈记面馆一事闹得沸沸扬扬，很快就传遍了整个京城。在闲谈之余，百姓们几乎都知道了一家名叫顶呱呱香又香的面馆，很多百姓慕名前去，在尝到这物廉价美的方便面后，一个个大呼惊奇。陈海在受审的过程里，将一切的事情都交代了。近3年时间里，他用过同样的方法，逼退了3家新开的面馆，因此陈记面馆在京城一家独大，生意红火。而这次却不想踢到了铁板。陈记面馆很快就被大理寺的人查封，连带着陈海以及相关的知情者都被押入了大理寺的监牢里，关押了起来。陈记面馆就此落幕。凤微月坐在房间里，听叶老头说起这些事情的时候，笑得合不拢嘴。我和你说，你用1000积分囤的那些面快断货了，差不多该补货了。叶老头对着凤微月道。说到这个，凤微月也有些发愁起来。我现在就200多的积分，还是昨天好不容易凑满了50件善事，才换来了200分。那怎么办啊？叶老头有些紧张起来。这生意好不容易有了起色，现在积分又不足，供不上货，就等于死路一条。本身也不是什么健康的东西，开启限购模式吧，每人每天只能买3袋，多了不给。凤微月想了个法子，暂缓一下情况。叶老头想了想，也觉得可行，就听凤微月的。哦，对了，临走前，叶老头又想起一茬。凤微月往他看去。第66章，说好的家风严谨呢？你不是说要学轻功吗？我寻思差不多也该提上日程了，这玩意儿可不好学，有了轻功你来去也能方便很多。叶老头想起了这么一回事。一提到轻功，凤微月也是眼前一亮，但也有些为难。这具身体连基本的聚气都不会，学起来可能会困难一些，只能从基本功先开始了。我想问题应该不大。叶老头对凤微月还是很有信心的。那什么时候开始？凤微月问。叶老头想了想，
说道：“那就3天后，你这几天先在府里歇着，老是出府对你影响不好。”行。最终，凤微月和叶老头约了3天后在郊外的空地见。黄昏时，清风来了霁月阁，一见到清风这小子，凤微月下意识地往紫云看去，就见这会儿紫云站在清风的面前，脸上浮着2层红晕，嘴里磕磕巴巴的道：“清风护卫，你等一下，小姐马上就出来了。”好，多谢。清风只是扫了眼紫云，其余的连个多的眼神都没给。凤微月撇了撇嘴，感情这是紫云的单相思，单相思就算了，为了这8字还没一撇的事情，就投奔安氏出卖他母亲，这是有多喜欢这个人啊？凤微月实在想不通这些男欢女爱是怎么回事，也不愿去想通这些事。在这古代，女子15岁就到了及笄年龄，然后就会有夫家上门提亲，商议婚事。好在她现在算是臭名昭著，全京城的人都知道她喜欢莫玉牙，所以即使已经及笄，也没人敢上门提亲。这一点无形之中倒也帮了她。出了房门后，清风就看见了凤微月，往凤微月恭敬的道：“大小姐，老爷请你去用膳。”用膳？还有其他人吗？凤微月有些的诧异。清风摇头：“没有了。”那好吧。凤微月不知道凤太傅怎么就找他一人用膳，不过既然叫了也没辙。那你带路吧。凤微月看了眼清风，清风点头往外走去。临走前，凤微月往紫云看了一眼：“你和我一起去。”是，小姐。紫云脸上一喜，美滋滋的跟在了凤微月的身后，一路上盯着清风的后脑勺，不停的傻乐。凤微月默默的翻了个白眼。到了凤太傅的景明院，凤微月走了进去，见果真只叫了他一人过来。见过父亲。见到了凤太傅，凤微月老老实实的请了安。凤太傅朝他招手：“微月，坐。”凤微月点头，坐了下来。吃饭时，凤微月尽可能的保持淑女的姿态，细嚼慢咽，小口小口的吃着饭菜。凤太傅看着他，忽然问道：“你还记得严尚书家的那位公子吗？”凤微月拿着筷子的手一顿，有些猜到了凤太傅接下来想说什么。严尚书家吗？不太记得了。凤微月确实不记得。凤太傅倒也觉得正常，于是缓了缓神，又道：“今早下朝时，严尚书同魏父一起走的，路上说起他家公子严琦在前阵子的宫宴上对你一见倾心，想娶你为妻，所以魏父想来问一问你的意思。其实按太傅府嫡女这个身份来说，嫁给皇帝都是不过分的，但谁让微月从前把名声败了干净，加上所有人都知道她是荣王看不上的女人，又有哪位皇子愿意娶这样一个女人呢？现在尚书府抛来了橄榄枝，在他这个父亲看来，这对凤微月来说倒是个不错的选择。凤微月真是无语了，刚刚来的路上还想着他这臭名声，没有哪个男人敢娶她，这一下子就来了。首先，他现在真没嫁人的心思；再者，这古代男人3妻4妾的作风，他也着实看不惯。父亲，女儿现在还不想嫁人。凤微月道出了心中所想。话一出，就见凤太傅的面色沉了下来，哼了一声：“莫不是你心里还惦记着荣王殿下？”“不是不是，女儿真的对荣王殿下没有意思了，只是这严公子，女儿从没接触过，这怎么能说嫁就嫁呢？”凤微月语气平淡的说道。凤太傅对那位严公子印象不错，首先因为这严琦也是个文人，饱读诗书，生的也白净，配凤微月那是绰绰有余的。可凤微月现在百般推脱，在他看来，就是因为对莫玉牙余情未了，于是哼了一声，拍了拍桌子：“父母之命，媒妁之言，何况为父看人的眼光一向很好。你既然说你没接触过严琦，那多接触几次就好了。荣王殿下那里，你这辈子都别再想了，除非我死了。”凤太傅直接放了狠话。不等凤微月开口，岑管家走了进来，看了眼凤微月，又往凤太傅看去：“老爷，尚书府严琦公子约大小姐明日午后去忘忧阁饮茶。”一听忘忧阁，凤微月条件反射似的皱了皱眉头。这边凤太傅一听这话，面上表情有几分喜色，也不问凤微月，直接开口道：“好，微月会到的。”凤微月，妈的，说好的家风严谨呢？这就把他抛出去和别的男人约会了，还是在忘忧阁这种鬼地方？凤微月心里憋了气，但现在得罪凤太傅也没有什么好处。算了，等明日见过严琦，亲自和严琦说明情况吧。明天你见一见严琦，就知道为父的心意了。凤太傅缓和过来，发现自己刚刚可能话说重了一些，便劝阻凤微月道。凤微月皮笑肉不笑的扯了扯嘴角：“女儿明白父亲是为了自己好，你明白就好，明白就好。”凤微月又勉强的吃了几口饭，看着还剩一大桌子的菜，显然没了胃口。这时忽然闻到了一股香味，伴随着香味，一道娇声也传了过来：“老爷，妾身给您炖了一锅人参乌鸡汤，给你尝尝。”凤微月见到安氏的时候，安氏也同一时间见到了他，面上的笑容顿时戛然而止，伴随着的是一阵的尴尬。
凤微月看着安氏，这才发现安氏今日穿的格外的，怎么说呢，就是性感。这都秋天了，安氏外面披着一件披风，里面就裹了一层纱式的衣服，里面丰满有致的身材若隐若现。凤微月不用想也知道安氏穿成这样是来干嘛的。上回那是闹的，估计凤太傅这个老古板还心有芥蒂，恐怕也已经很久没去安氏房里了。以安氏的性子怎么坐得住呢？这不主动出击了。安氏也没想到凤微月会在这里，这会儿看着凤微月眼中略带戏谑的眼神，整个人都觉得骚得慌。好在凤微月是个识趣的，见到安氏后就站了起来，对着凤太傅微微一笑，那女儿就先走了，不打扰父亲和安姨娘叙话。凤太傅看了他一眼，点了点头。经过安氏身边的时候，凤微月的脚步一顿，透着安氏的手里的汤香，又在安氏的身上闻到了一股异香。一瞬间，凤微月什么都明白了。看来今晚他们会有个很愉快的夜晚。只可惜啊，得宠了又有什么用呢？第67章，尚书府也这么有钱的吗？凤微月出了凤太傅的院子，便没有心情再去想他和安氏的事情，而是满脑子想的明天要怎么回绝延期比较好。算了，走一步看一步吧。翌日午后，有了凤太傅的允准，凤微月终于大大方方地从正门走了出去，还是坐软轿出的门，十足一副千金小姐的派头。软轿一路到了忘忧阁，凤微月坐在软轿里磨蹭了半天才走了出来。下了软轿后，凤微月的注意力第一时间放在了忘忧阁隔壁的店铺上。他记得这间是叶老头新租的店面，的确是个很好的地段啊。这时，一个书童模样的男子朝凤微月小跑了过来，恭敬的道：“是凤大小姐吗？”凤微月看了眼这小书童，点了点头：“我家公子已经在楼上雅间等候凤大小姐了，请凤大小姐随我来。”书童说着，走在前面带路，带着凤微月去了2楼的雅间。凤微月到了2楼时，下意识地往墨玉崖的专属雅间看了一眼，见那间雅间大门紧闭，心想着墨玉崖今天应该不在这里。默默的，凤微月倒是松了口气。书童替凤微月开了门后，就见里面坐着一个穿着青色云纹锦衣的男子坐在那里，面容白净俊朗，活脱脱一个文雅公子的模样。凤微月对这颜齐第一印象还不错，看着是个17、18岁的样子，斯斯文文的，可比某些天天挂着臭脸的人好多了。凤小姐来了，快，先请坐吧。颜齐站了起来，有些紧张的看了眼凤微月。凤微月扯了扯嘴角，朝颜齐点点头，在颜齐的对面坐了下来。书童和喜儿识趣的退了出去，站在门口等候。很冒昧，今日约你出来，渴了吧？看看要喝些什么。颜齐将一本册子递到了凤微月的面前。凤微月看了眼册子，本想随便点一壶花茶喝的，但一想到今日来的目的，于是左翻右翻，翻到了册子的最后一页。册子的最后一页写着一个雪莲玉露茶，售价500两一壶。凤微月啧舌，看来墨玉崖那天还真没坑他，一壶茶就售价500两，一般人还真不敢来这里消费。就这个吧。凤微月指了指这雪莲玉露茶，说完还特意看了眼颜齐，想看看颜齐此时的反应和表情，心中还暗想着，小哥哥，今天不狠狠宰你一顿，看你下次还敢约我出来。哪知他刚说完，就见对面的颜齐乐呵呵的一笑，好巧，我刚刚也想点这个来着，但怕你喝不惯。凤微月，这个画风不对啊，你不应该觉得我是个败家的玩意儿吗？这世道尚书府也这么有钱的吗？500两的茶水随便喝。果然只有他是个穷逼。凤微月吸了口气，挤出一抹笑，看了眼颜齐，的确好巧哦。颜齐又是一笑，怎么也掩饰不住愉快的心情。很快两人点的茶水就送上来了，还有颜齐额外点的几份糕点。我听说你想娶我。茶水上来后，凤微月喝了一口，便切入了主题。颜齐没想到凤微月会问得这么直白，倒是有些不好意思起来，而后点了点头，不瞒你说，自重阳宫宴后，我便对你一见钟情。话落，似又怕把凤微月给吓到了，一脸真诚的补上一句，不过你不用这么快给我回复，我们可以先试着接触一下。凤微月抿了抿唇，终于明白凤太傅为什么对颜齐印象这么好了。目前看来，的确是个斯文有礼的人，和他相处没有一点让人不舒服的地方。那我如果说我不想嫁给你呢？凤微月似笑非笑的看着颜齐，颜齐握着茶杯的手指一顿，看向凤微月，语气坚定的说，没关系，我会有打动你的那一天。微月。颜齐忽然换了凤微月的名字，我可以这么叫你吗？随你，一个名字而已，凤微月无所谓。颜齐又勾唇一笑，我们可以先从朋友相处，若是最后你实在不愿嫁我，我也不勉强你，希望我们还可以成为朋友。凤微月又对颜齐改观了，尚书府的教育实在太好了，这活脱脱一个小绅士啊。今天来之前，他还以为颜齐会是个难缠的，还想了一些办法让颜齐打退堂鼓，没想到颜齐竟然这么有风度。见颜齐这么好说话，
凤微月心态也稍稍放松了一些，有一搭没一搭的和严琦聊着。你今天为什么会选择这个地方？一听这话，严琦先是一怔，随后忽然反应过来，这是荣王名下的铺子。想到凤微月和莫玉牙曾经的关系，严琦脸色一白，才发现自己忽略了这么重要的一个点。眼下一定是让凤微月触景生情了。对不起，我忘记了。严琦忽然有些慌乱地向凤微月道歉。凤微月也愣了一下，大脑没反应过来，你忘记什么了？两人大眼瞪小眼看了一会儿，最终略过这个话题。你喜欢游湖吗？严琦问道。没游过。凤微月认真地答道。在这一世，娱乐项目非常少，千金小姐平时聚在一起，不是喝茶就是逛胭脂铺，其次就是游湖了，其他好像真的没有其他什么花样了。就连凤青允也是游湖爱好者，隔三差五和那些个千金出去游湖。严琦怔了一下，他记得去年还在春月湖见过凤微月一次，只不过那次好像荣王也在游湖。现在凤微月说没游过，怕是记起那些伤心事吧。严琦在这一刻反思起来，反思自己今天为什么那么不识趣。正当气氛有些低迷时，凤微月看了眼时辰，有些坐不住了，时间不早了，我该回去了。好，我送送你。严琦也不强留凤微月，只想着来日方长。两人一起到了楼下，临走前，严琦从衣袖里拿出了一个锦盒，递给凤微月。这是什么？凤微月问。今日出门后路过宝玉轩，见这只蝴蝶钗很好看，觉得一定很适合你。严琦眼中含着温和的笑意，将锦盒递到了凤微月的手里。凤微月有些犹豫，今日本就坑了严琦不少，这蝴蝶钗估摸着又花了不少银子。严琦，我不能收你的蝴蝶钗。凤微月拒绝了严琦给的礼物。严琦眼中有一瞬的受伤，但很快面色恢复如初。没关系，我先替你保存在我这里。凤微月扯了扯嘴角，没再说话，弯腰进了软轿里。不远处，柳芳妇等几个千金正聚在一起逛胭脂铺，老远就看见严琦和凤微月从忘忧阁里一起出来。这会儿见凤微月的软轿走远了，严琦还痴痴地看着，几人不禁面面相觑。严琦和凤微月是怎么回事？柳芳妇问。听到这话，林妙华轻笑一声，昨晚听我爹提起过一嘴，说是严琦看上了凤微月，准备娶凤微月呢。这样啊，那还真是凤微月高攀了。以他在这京城声名狼藉的程度，能被尚书府嫡公子看上，那可真是他的福气。可不是呗，也不知道严琦究竟是哪只眼睛瞎了，能看上凤微月这种女人。几个千金越说，脸上的笑容越发的鄙夷。第68章，平平无奇的学武小天才。凤微月回到太傅府，凤太傅便亲自上门询问今日和严琦见面下来感觉如何。我们决定先相处一段时间看看。凤微月也没有把话说死，这会儿说死了，保不准又惹凤太傅不高兴。凤太傅听后却是一脸高兴，好好好，那严琦果真是个识大体的，你若能嫁给他，往后的日子不会吃苦的。凤微月扯了扯嘴角，没有说话。接下来的2天，凤微月倒是没有再收到严琦的邀约，转眼便到了和叶老头约定学习轻功的日子。凤微月出门前换了一件轻便的衣衫，便直接出了府，去了郊外。凤青允看着凤微月出门的样子，眼底有几分的思忖，看向身边的安氏，娘，你说他和严琦能成吗？安氏轻蔑的一笑，他若能老老实实嫁去尚书府，也省得我对他费心思了。这2天，关于凤微月和严琦的传闻几乎传遍了整个京城，所有人都知道严琦喜欢凤微月，有娶凤微月的意思。两人还曾在忘忧阁幽会，看来好事将近。凤微月来到城郊的时候，果真见这附近荒无人烟，连个鸟影都看不见。这时，叶老头从一棵树上跳了下来，直勾勾地落在了凤微月的面前，把凤微月吓了一跳。叶老头这具身体有轻功，行动力轻盈灵敏，想要发现他还真是不容易。学轻功之前，叶老头难免要先八卦一番。我听说你要嫁去尚书府了，谁和你说的？乱七八糟的。凤微月秀眉蹙起，小脸不悦地皱成一团。叶老头微微一顿，整个京城都是这么传的啊，还说你们前2日还在忘忧阁幽会了，看你这意思，这传闻是假的。凤微月实在是无语，把这件事情和叶老头说了一遍。听完，叶老头倒是笑了，原来是这样，我还说是哪个不长眼的敢娶你，这严家公子恐怕还没见过你的真面目。凤微月环抱着双臂，气鼓鼓地瞪着叶老头，请注意你的措辞。不好意思，刚刚嘴瓢了一下。哼，开始吧。叶老头点头，开始教凤微月学习轻功。首先第一步就是说烂了的气沉丹田，其次呢，运功前要先学会练气换气，熟练掌握操控体内的所有气息，也就是真气。否则的话，你释放出内力，但操控不住，也收不住，是有大麻烦的。就拿你现在要学的轻功来说吧，想要操控，整整1个时辰，凤微月就听叶老头在和他讲解这些关于凝气的知识。渐渐的，
从原先的茫然变成一脸星星眼崇拜的看着叶老头。现在和你比起来，我的近身格斗简直就是平平无奇。叶老头还是第一次在凤微月的面前如此有底气，讲得差不多了后，就开始试着教凤微月操作一遍。气沉丹田，凤微月自然是懂。在叶老头的一步步教导下，凤微月没过多久就觉得腹部处热热的，也不知道是幻觉还是什么，感觉有一股股气流在自己的五脏六腑处徘徊。就像这样，一运吸，脚尖一点，不就飞起来了？叶老头说着，已经飞了起来。凤微月学着他的样子试了一试，蓦地感觉身子变得轻盈起来，脚尖离开了地面。我去，你学一遍就会了？叶老头一瞬间就傻了眼。当初他感觉自己这具身体身怀异能，还花了好几天的时间才能熟练掌握操控这具身体里的异能，没想到凤微月一下子就会了，还真是个平平无奇的学武小天才呢。哈哈，我这是成功了吗？凤微月有些不敢置信地看着自己的脚尖离开了地面，而体内的那股气流，他也能感知得越发清晰起来。哎呦！可下一瞬，那些气流蓦地抽走，凤微月一个没绷住，跌落了下来，摔在地面上。好在飞得不高，只是摔疼了一些而已。这就是我刚才说的，要学会操控气息。来，我再教你一遍。在叶老头的耐心教导下，又过了2个时辰，凤微月第一次尝到了轻功的绝妙，一来二去之间，基本已经可以操控住体内的气息，熟练的运用轻功。叶老头在一旁看着，默默的替自己捏了把汗。不得不说，有些人就是不长，有些人就是个保镖呢。凤微月这资质实在是太逆天了。等他再传授一些玄术招式给他，假以时日，凤微月必成大器。凤微月练功的时候很认真，一直到累得实在飞不动了，才发现已经过去了快3个时辰。时间差不多了，我该回去了。凤微月想着，这里郊外离皇城还很远。好。话落，凤微月朝叶老头挑了挑眉，我们比比。行啊，比就比。叶老头作为师傅，自是不甘示弱。下一瞬，只见2道影子嗖的一下消失在了郊外的空地上。一路上，两人你追我赶，叶老头一直在最前头，但却也没有甩掉凤微月。叶老头一边飞一边心底哀嚎，完了完了，前浪死在沙滩上了。这小姑娘刚刚练习了3个时辰，耗费了那么多的体力，现在还紧紧跟在自己的后面。啊，这是什么武学奇才啊？风火轮转世吗？一直到了城内，两人才各自分开。凤微月在一个离太傅府不远的暗巷里停了下来，然后走了出去，恢复了步行。此刻的他满身大汗，只想回去先洗个澡。微月，这时一道温和的声音在耳边响起。听到这声音，凤微月偏眸看去，就见身边经过了一辆马车，马车内露出了颜琦诧异又欣喜的声音：“是你啊，好巧。”凤微月对颜琦印象不错，此刻也不吝啬笑容。颜琦看着他，浑身都是汗，心想着都深秋了，他怎么会把自己弄成这样？于是连忙开了口：“外面有风，你出了那么多汗，容易着凉。你坐我马车，我送你回府吧。”颜琦说道。凤微月微微一顿，心中又一次感慨：这是什么温柔小绅士？太体贴了吧！正好凤微月腿也实在是酸了，直接坐上了颜琦的马车。上车后，颜琦又给了凤微月一块帕子，擦擦汗吧。不用了，别脏了你的帕子。凤微月直接拿衣袖擦了擦脸上的汗。看着凤微月这不拘小节的模样，颜琦眼中满是笑意。两人的马车走远，不远处，从宫里出来替梅太妃去忘忧阁取新鲜糕点的海嬷嬷，面上倒是有些的错愕。结合今天出宫听到的那些闲言闲语，再加上刚刚亲眼看见的这一幕，海嬷嬷立即坐上了马车，吩咐速速进宫。第69章，你竟然还有心情下棋？海嬷嬷快步回到梅花林的时候，梅太妃正在和莫玉牙下棋，一连5局都是梅太妃赢，莫玉牙输。梅太妃自然是知道莫玉牙在让她，第6局时有些不耐烦地扔下了手里的棋子。这好几天没看见微月了，不知道她在干什么，我还怪想她的。梅太妃忽然提起了凤微月，边说边留意着莫玉牙的表情。提起凤微月，莫玉牙脸上没有一丝的表情，倒是扫了眼梅太妃：“你还下不下棋了？不下我走了。”“哼，不下了。”梅太妃看着他这副油盐不进的样子，又一次生自己的气，气自己当初为什么不再生一个。这时，海嬷嬷提着忘忧阁的糕点，匆匆地走了进来。一进来，连行礼都给忘了。海嬷嬷，你怎么了？遇到什么事了？梅太妃见海嬷嬷难得这般火急火燎的，眉心微微一拧。奴婢，奴婢。海嬷嬷说着说着，下意识地往莫玉牙看了眼，有些不敢开口。梅太妃快被急死了，你倒是快说啊！是，奴婢今日出宫，在街头听见不少人谈论凤大小姐和严家公子的事情，说是尚书府的严家公子想娶凤小姐。前2天两人还在忘忧阁饮茶幽会。海嬷嬷老老实实的都说了出来。她知道
梅太妃有意撮合凤微月和莫玉牙，现在遇到这事儿，她也不敢不说。随后又把刚刚凤微月坐上延骑马车回府的事情也一并说了。听完这些，梅太妃面上一片死寂，往莫玉牙看了一眼，却见莫玉牙正在一颗颗收着棋盘上的棋子，注意力压根就不在这边。梅太妃叹了口气，看向海嬷嬷，这严家公子倒是个温柔又体贴的人呢。海嬷嬷点点头。他多大来着？梅太妃不死心的又问一句。海嬷嬷仔细想了想，好像今年刚满18，得，也符合凤微月说的年纪差不多，有共同话题。梅太妃越想越憋屈，一脸幽怨的看向了莫玉牙，观察着莫玉牙的反应。莫玉牙收完棋子，靠坐在椅背上，见梅太妃投来目光，眉梢一挑，还下吗？你竟然还有心情下棋？微月都快和别人跑了，你难道一点都不担心的吗？梅太妃真不知道莫玉牙是怎么想的。听到这话，莫玉牙冷笑，这和我有什么关系？他为什么要去在意凤微月？只不过这小东西还真是一刻都不闲，一会儿宁子归，一会儿延期，但是都与他无关。你既没心思下棋，那我先走了。莫玉牙站了起来，随意的扫了眼梅太妃后，便出了梅花林。在莫玉牙走后，海嬷嬷犹豫了一下，还是壮着胆子开了口：太妃娘娘有心撮合荣王殿下和凤小姐，可殿下似乎无意，太妃娘娘不如放弃吧，以免影响与殿下的母子关系。你不懂。梅太妃心里头还有点堵得慌，红唇微微一动。哀家最是了解自己的儿子，他对微月那是与旁人不一样的。海嬷嬷摇头表示不解。就这么说吧，这么多年来，你何时见过他愿意与哪家千金同桌用膳？而且上回在他的府邸里，哀家可是亲眼见到他们抱在一起鸳鸯戏水的。梅太妃坚信自家儿子对凤微月一定是有意思的。海嬷嬷也不知该说什么才好了。凤微月追了荣王殿下3年多，殿下要是有意思，也不会等到现在了。凤微月回到府中，还在为今天学会了轻功感到高兴。回府沐浴后，凤微月换了件衣服，去了一趟白氏那里。到了白氏的院子里，白氏正在用膳，见凤微月来了，又命人添了一副碗筷。母女俩坐在一起，叙话家常。母亲，近2日可有感觉不适？凤微月替白氏诊了脉，没有察觉到异样。白氏看着凤微月替自己诊脉的样子，一些疑问堵在喉咙口，却也没有问出来。最近一段时间，虽然肚子越来越大了，可身子却是比往日轻盈了许多，不知道是不是麝香没了的缘故。现在已经怀孕7个月了，还有2个多月就要临盆，她不希望再有什么岔子。那就好，如果有什么不适，让春华第一时间来通知我。凤微月对着白氏道。白氏点头。两人又吃了一会儿后，白氏忽然问起：我听说尚书府的公子对你有意？可嗨。凤微月冷不丁的被呛了一下。别急，慢一点。白氏轻轻地拍了拍凤微月的背，又笑得一脸温柔。我曾经见过那孩子几次，对他印象还不错。你若是喜欢的话，娘觉得嫁给他也不错。对于严琦这个人，凤微月接触过2次，的确印象也挺好，但是也扯不上喜欢这一说。我不喜欢他。面对白氏，凤微月忍不住说出心里的想法。听到这话，白氏轻轻地叹了口气。这世上又有多少有情人是终成眷属的呢？等你嫁了人以后，就明白，只要选一个对你好的人就够了。喜欢不喜欢的，真的不重要。白氏说着这话，眼底有一丝的落寞。他年少时也是这般天真的想法，可后来发现，在日常的生活里，还有许许多多的琐事，那些两情相悦、一生一世什么的，不过都是梦影罢了。凤微月短暂的沉默了一下，道出心中的真实想法。言其再好，但作为尚书府嫡公子，有朝一日怕是也少不了3妻4妾。我不想要那样的男人，也不愿过与别的女人争宠的日子。这是一种时代的悲哀。我的命运，我要掌握在自己的手里，除此之外，任何人都不能左右我。一番话说完，白氏有些震惊地看向凤微月，似是没想到凤微月能说出这样惊世骇俗的话来。有一瞬，白氏觉得眼前的这个女儿有些的陌生，但转念一想，从前的女儿每日过得浑浑噩噩的，怕是受了荣王的刺激后才想通了这一切。这么一想，白氏又欣慰起来，至少微月不会步入他的后尘。顿了顿，白氏又忍不住想逗逗他，话别说得太满，万一哪一日你喜欢上严琦了呢？凤微月，这还真不一定哦。第70章，到底是吃什么长大的？和白氏的每次见面聊天，都是凤微月在这府里最放松的时刻。白氏的身上充满着母性的光辉，让凤微月每次都忍不住想亲近她。已经记不清是多久了，没有感觉到妈妈的温柔了。临走前，白氏对凤微月说：明日我要回学士府小住几日，你随我一同去吧，正好拜访一下你的外公和外婆们。听白氏这么说，凤微月自然是没什么意见。这2天凤太傅被安氏迷得7荤8素的，也管不得他们母女，母亲回娘家换换心情也好。回到霁月阁，凤微月就让喜儿帮她收拾一些衣服，
明天一起去学士府。翌日一早，凤太傅亲自送白氏和凤微月出门。出门时，凤微月看着凤太傅春风满面的模样，心底冷冷一笑。安氏这次看来真是豁出去了。白氏倒是对凤太傅不冷不热的，八成也知道这2天凤太傅和安氏的事情，心里也不太舒服，索性回娘家待几天，换换心情。坐上马车后，走了3条街，便到了学士府。马车停下后，学士府的门前，白氏的大哥凤微月的大舅舅白书玉已经在那里等候。见到白氏来了，立即走下了台阶，扶白氏下车。相姨，小心一点。多谢大哥。白氏看了眼自家大哥，见过舅舅。凤微月主动唤了一声舅舅。白书玉看了眼凤微月，微微点了点头，表情有些不冷不热的。父亲这会儿还在上朝，母亲知道你要回来，已经在院里等你了。白书玉边往府里走，边和白氏说道。白氏自进府后，脸上便挂着舒心的笑意。进了学士府，一路往外祖母白老夫人的院子里走去。进了白老夫人的院子，凤微月就见到了一位头发已经花白的老妇人坐在正厅内。这会儿白继堂正坐在一边，不知在和白老夫人说什么，惹得白老夫人笑个不停。一直到看见了白氏和凤微月，笑声才停了下来。相姨见过母亲。白氏朝白老夫人弯了弯腰，白老夫人立即起身扶了她一把。你身子重，这些俗礼就免了，你我母女之间还这么客气做什么？是母亲。白氏看着自家母亲，面上满是笑意。凤微月感慨，果然世上只有妈妈好。微月见过外祖母。凤微月知道来了白府，各种礼节是免不了的。白老夫人见到凤微月，上下仔仔细细地打量了她一眼，而后颇为满意的说道：我先前听堂堂他们说，你如今已经彻底改头换面，我还有些不信，如今一看，倒真是如此，这样清清爽爽的多好。说起这些，凤微月只是有些尴尬的扯了扯嘴角，其他也不多言。表姐，表姐，你难得来府上，跟我一起去逛逛吧，这里留给他们大人吧。白继堂小跑了过来，拉着凤微月的手。凤微月往白氏看去，只见白氏对他点了点头。走吧，走吧。不等他再说什么，已经被白继堂拉着出了白老夫人的院子。出了院子，凤微月倒也松了口气。表姐，金中心开了一家胭脂铺，我们去逛逛吧。白继堂平时和府里那些个庶妹什么的也没有来往，平时大多时间也都闷在府里，加上前段时间凤微月禁足，更是不敢去找他了。走吧。凤微月也没事做，逛街就逛街。两人很快就出了府，并且连马车和软轿都没有坐，一路往街市中心闲逛着。糖糖，给糖葫芦。到了街上，凤微月就被道路两边的小摊给吸引了，没一会儿就给白继堂递了一串糖葫芦过来。白继堂看着糖葫芦，嫌弃的看了眼凤微月，表姐你都多大了，还吃这个玩意儿？我是个才15岁的美少女啊。凤微月一边咬着糖葫芦，一边毫不脸红的说道。在她的认知里，15岁就还是个孩子。再说了，吃糖葫芦和年纪有什么关系？白继堂嘴角一抽，凑过去问道：那我13岁是什么少女啊？狗都嫌少女。凤微月，白继堂，表姐你是不是有点过分了？白继堂哼唧了一下，还是接过了凤微月递过来的糖葫芦，刚咬一口，一嘴的酸味，差点让他口水都要流下来。表姐，我嫌弃你的品味。没过多久，刚吃完最后一颗山楂球的凤微月面前递过来一个冒着热气的肉包子。表姐，快吃肉包子，这个肉包子很好吃哦。白继堂手里拿着一个肉包子，大口大口的啃着，毫无形象。继堂妹妹，我很怀疑你现在这副血盆大口吃的满嘴流油的模样，被外公看到的话，会不会直接抓你进猪笼陈塘？白继堂，表姐我能把包子扣你脸上吗？答案显然是不能的，因为就在白继堂一个愣神的功夫，面前的凤微月已经消失了。而此时此刻，凤微月已经冲到了前面的一个拐角里，正抓着一个男人的衣领，对他一顿胖揍，边揍嘴里边叫嚣着：你欺负一个老人家算什么本事？有这能耐，怎么不见你去上战场杀敌呢？揍完之后，只见他扬手一甩，生生的把那个男人往上空一抛，甩出了街角的围墙里。啪嗒，白继堂手里的另一个肉包子吓得掉在地上，滚了几圈，成了黑煤球。糖糖，走了。凤微月收拾完人回来，拿出绢帕擦了擦手，走到白继堂的身边。白继堂咽了口口水，怯怯地看向了凤微月，表姐，你刚才……凤微月差点忘记了，这是大街上啊。白继堂还在他旁边，最后尴尬地咳了一声，我刚刚太愤怒了，整个人都气得爆炸了，就激发了体内的潜能，你能懂吧？我懂，我懂。我上次出府也被一个大神给气坏了，后来我就骂了他是个肥猪精。表姐，那可是我第一次骂人呢。白继堂一瞬间从惊讶错愕变成了感同身受。对吧对吧，这种就是身体潜能，其实我平时很娇弱的，连芝麻蚁都舍不得踩死呢。
凤微月边说边做出一副很苦恼的样子。白继堂依旧赞同的不停点头，似乎太懂凤微月现在的感受了。而此时，不远处的忘忧阁内，2楼雅间的窗边正站着一道颀长冷漠的身影，而刚刚楼底下发生的一切也全然入了他的眼。在凤微月走远后，忽的感觉有些的头疼的捏了捏眉心，到底是吃什么长大的？为什么力气会那么大？难道是因为饭量大的缘故吗？第71章，不是喜欢是什么？莫玉牙在窗边静静地站了片刻，准备离开时，余光瞥见楼下路过了一辆马车，马车上方挂着一个言字，身旁一向闷不出声的裴晨，在看到那个言字以及想到刚刚才走远不久的凤微月后，默默地道了一句：“那似乎是尚书公子的马车。”莫玉牙指尖一顿，偏眸看了眼裴晨，面无表情的道：“你话太多了。”裴晨默默地闭上了今天才说了一句话的嘴。这边凤微月和白继堂吃吃喝喝了一路，终于到了白继堂说的新开的胭脂铺。胭脂铺门面很大，足足有2层楼，1楼卖胭脂水粉，2楼卖一些玉器和首饰。凤微月进门后粗略地看了眼，店里现在生意倒是不错，但大部分都是一些千金小姐，想必这家店价格不是很便宜。正在凤微月挑选胭脂的时候，一旁的白继堂面色忽然变得有些的古怪。凤微月朝他看去，就见他小脸憋着一团红，一只手捂在自己的小腹上面。见到这一幕，凤微月眉梢一挑，干嘛？吃多了闹肚子？白继堂摇了摇头，走过来扯了扯凤微月的衣袖，小声的道：“表姐，我们先回府吧。”怎么了？凤微月感觉他怪怪的，后来似是察觉到了什么，朝白继堂眨了眨眼：“你是不是来大姨妈了？”大姨妈？没有啊，我大姨妈已经过13年了呀。白继堂完全不懂凤微月的说的意思。凤微月也意识到自己说的白继堂压根不懂，于是改了口：“我是指你是不是来癸水了？”哎呀，你轻点，别被人听见了，咱们快回府吧。白继堂看了眼四周，拉着凤微月的衣袖就要往外走。你别急别急，我先给你个东西，你应急。凤微月从空间里换了一包卫生棉出来。白继堂看着这东西一头雾水，这是什么？凤微月问他这附近有没有方便的地方。这话胭脂铺的伙计听见了，热情的上前：“咱们小店就有。”没多久，凤微月拉着白继堂进了可以方便的小间里，把卫生棉撕开，教白继堂如何使用。白继堂的脸已经涨成了猪肝色，有些不确定的道：“这东西你确定能行吗？不好用你打我。”凤微月打包票的说：“那行，那你转过去，别看我。”白继堂朝凤微月比划了一个手势，凤微月点头，转了过去。等待的过程里，凤微月看着自己手里剩下的卫生棉，脑海里忽的又萌生了一个想法：这世道什么钱最好赚？答曰：女人的钱。又看了这卫生棉，凤微月又嗅到了一丝商机的味道。白继堂整理好自己后，脸色有些的忐忑，挽着凤微月的手臂：“表姐，你刚刚给我的那个东西，确定好用吗？你别坑我哦。”那是自然，等你习惯了这个，就不会再想用那些很不卫生的小布条了。还有啊，这东西是一次性的，用完就扔。凤微月提醒白继堂一句，他记得古代那些女子用的小布条都是反复使用的，因此很容易得上疾病。白继堂来了癸水，小肚子隐隐作痛，两人随便选了一些胭脂水粉后，就打算去酒楼吃些东西。刚出胭脂铺，凤微月就看见了颜琦，或者说颜琦在那里等他好久了。微月，颜琦每次见到凤微月总是很开心，见到了颜琦，凤微月朝他挥了挥手：“嗨。”白继堂顿了顿，看了眼颜琦，又看了眼凤微月，凑近凤微月，一脸八卦：“表姐，我听说你和颜琦好上了，本来还不信呢，现在好像是真的哦。”“不是。”凤微月一口否决。这边颜琦走了过来，看了眼凤微月，又朝凤微月身边的白继堂点了点头，算是打了招呼。白继堂嘴角一咧，朝颜琦意味不明的笑了笑：“刚刚路过此地时，见到你和白家小姐在买胭脂，怕打扰你们，所以就在这里等你。”颜琦的语气一如既往的温和。凤微月知道颜琦对自己的心意，可眼下自己对颜琦还没任何的感觉，总觉得这样惹出风言风语也不太好。那个，我和我表妹要先去用膳了，我们改天再聊吧。凤微月扯过白继堂，拿白继堂当了借口。白继堂以为凤微月是在暗示自己什么，连忙笑着对颜琦道：“是啊，你要和我们一起用膳吗？正好我们两个也有些无聊。”凤微月扭头看了眼白继堂：“鸡汤妹妹，我不是这个意思啊。”“好，那就一起吧。”颜琦自然也不会放弃和凤微月相处的机会，于是颜琦提议去了明轩楼。明轩楼亦是在皇城最好的地段，也是皇城里最有名的一家酒楼，整日出入不少达官贵人。到了明轩楼后，凤微月和白继堂其实都不太饿，所以便让颜琦点菜。凤微月顺便替白继堂点了一碗红糖姜茶。白继堂听到姜字，
眉心皱起，表姐，我不喜欢喝姜茶，喝了你的肚子就不会疼了。凤微月面无表情的道。说起肚子疼，白继堂此时确实有点不太舒服，小腹部一抽一抽的疼。颜琦将这一幕看在眼里，心中对凤微月的印象更好了几分。很快，菜就全部上齐了。白继堂有一搭没一搭的喝着红糖姜茶，发现喝完后腹部暖暖的，好像也没那么疼了。凤微月的确是不饿，所以一口一口吃的特别慢。白继堂看到这一幕，心中腹诽：瞧瞧，表姐还嘴硬，在颜琦面前表现的这么斯文淑女，不是喜欢是什么？不过这颜琦好像确实不错，至少比那个荣王要好多了吧？那个荣王真的太凶了。微月，后天要不要一起去游湖？饭过半晌，颜琦向凤微月提议。凤微月顿了顿，说起游湖，倒也觉得挺新鲜的。好啊，时间地点？凤微月问。未时，春月湖。凤微月点头，表示记下。而此时，屋顶上正躲着2道黑影。听到这话后，其中一人连忙说：“快去通知太妃娘娘，颜琦约凤小姐后天未时游湖。”是，我这就去。第72章，凤微月被放鸽子了。凤微月在白家待了2天，感觉是来到这异世里最放松快乐的2天了。早上起来后，想起颜琦下午约了自己游湖，便先让喜儿给自己梳妆了一番，在午时之前就先出了门，主要是想去叶老头那里先看一眼。临走前，白继堂跑来缠了他一会儿：“表姐，你那天给我的那个小面包简直太好用了，那么小那么薄一片东西，竟然可以。”白继堂说着说着，又有点脸红起来，毕竟这种女孩子的私密事不宜被别人听见。那就再送你一些。凤微月又变戏法似的从衣袖里拿了几包日用夜用的出来。白继堂一把抱起这些，疑惑的看向凤微月：“表姐，你怎么藏了那么多在身上？”凤微月又大意了：“我也快来了嘛，所以放一些随身带着，以备不时之需。”凤微月一本正经的说道。白继堂想想也很有道理，自己那天在外面差点就出了糗，还好有表姐这个东西帮了忙。拿了小面包，白继堂想起凤微月和颜琦还有约，便也不打扰凤微月了。祝你和颜琦玩得愉快哦，借你吉言。凤微月出府后，又有2道黑影一闪而过，伴随着一声：“快去通知太妃娘娘，凤小姐出府赴约了。”尚书府，颜琦今日穿着一袭青蓝色织锦长袍，一头发丝由玉冠束起，想到一会儿要见到凤微月，整个人抑制不住好心情。出府时，一辆马车停在了门口，从上面走下来一个宫里来的老太监。颜公子，皇上有请。颜琦一愣，现在入宫吗？老太监点点头。颜琦抿着唇，犹豫了一下，还是先跟着老太监一起进了宫。他和皇帝年纪相仿，从前莫竟然作为皇长孙的时候，两人也一起喝过茶，下过棋，甚至还比过剑。只是莫竟然当了皇帝后，自然是不能再同他做这些。今天怎么突然想到他了？与此同时，梅花林里，梅太妃的贴身宫女香兰匆匆跑了进来，见到梅太妃后喘了喘：“太妃娘娘放心吧，皇上已经传人召颜公子入宫了。”太好了，皇帝这事儿做得够意思。梅太妃欣喜地笑了起来，整个人倒也松了口气。今天说什么也不能让微月和颜琦一起游湖，要不然的话，这儿媳妇儿真得飞走了。对了，海嬷嬷有去通知荣王，本宫邀她一起游湖吗？梅太妃又想起这一回事。香兰点点头：“太妃娘娘放心吧，这会儿海嬷嬷怕是已经给殿下带到话了。”那就好，那就好。梅太妃喝了口茶，舒心地叹了口气，希望这臭小子今日主动一些，可别浪费哀家这一番心意了。凤微月来到店铺的时候，店铺里面正坐满了堂食的人，而叶老头正坐在一个角落里嗑着瓜子，一副闲出天际的模样。你干嘛呢？凤微月走了过去，见到了凤微月，叶老头露出一丝笑意：“没什么事做，这个点你怎么突然过来了？”叶老头看了眼时辰，才刚过50而已。颜琦约了我未时去游湖，所以我先过来看你一眼。凤微月道。提起这个，叶老头眉梢一挑，满脸的八卦：“游湖？能不能带带我？我保证不打扰你们，我就躲在角落里，帮你相个面，看看对方人品如何。”凤微月皱起眉头，刚想拒绝，又听叶老头说：“你别忘了，我在科研馆的时候可是星象勘测员，所以有些个看相啊、占卜啊，我还是懂一些的。”凤微月，我信了你的邪。最后，在叶老头的强烈要求下，凤微月带上了叶老头，一起先去了春月湖。正值秋季，春月湖风光正好，加上午后微风徐徐吹落在身上，感觉人都有了一丝秋乏般的倦意。在凤微月打了第3个哈欠后，叶老头有些无语地看向凤微月：“这未时都过了啊，人怎么还不来？再等等吧，这不刚到未时。”凤微月倒是耐心不错，这一等足足又等了半个时辰，凤微月和叶老头还是没有看见尚书府的马车过来。最后两人不得不想到一个事实：凤微月被放鸽子了。部长，这男人不能要啊，
他居然放你鸽子了！叶老头还没见过这么不怕死的男人，竟然敢耍凤微月玩，顿时对颜琦的印象跌到了谷底。在这一世，他和凤微月作为来自一个世界的人，他可是真心的把凤微月当成是孙女来看待的。这孙女选择孙女婿，他自然也是要帮着把把关的。算了，他不来，我俩去游湖吧。凤微月第一次来游湖，感觉还挺新鲜的。说着，又一脸兴奋的对叶老头说：“我们去租一艘船，再去租一个船夫。”叶老头不满的斜睨他一眼：“租船夫干什么？我来当船夫就好了。你现在好歹都是叶老板了，就不知道好好享受生活吗？”凤微月不知道该怎么吐槽叶老头好了。部长，咱虽然有点钱了，可也不能这么花啊。万一哪天你被皇上抄家流放了，好歹身边也有点银子不是？叶老头语重心长地说。凤微月翻了个白眼：“你能不能盼我点好的？”不一会儿，叶老头就租了船回来，并且自己充当了船夫。看着面前这艘小的只能容纳2个人的小船，凤微月暗道：这叶老头抠抠搜搜的。上了船，叶老头站在船边掌舵，凤微月则是四仰八叉的躺在船舱里，吹风哼着小曲。小船摇摇晃晃的，没一会儿，凤微月就困了。而此时，离他们小船的不远处，正停着一艘大船。大船内，一道玄色身影坐在那里，漫不经心的喝了口茶。人呢？莫玉牙垂眸，面上表情淡淡，看不出喜怒。一旁，裴晨也往岸边看了一眼，发现今日岸边都空荡荡的，连个人影也看不见。许是太妃娘娘有事被耽搁了吧？裴晨说道。话落，周遭的空气忽然停止了几分。莫玉牙拿着茶杯的手指眉梢微微一挑，扫了眼平静的湖面。下一瞬，湖面闪现一个又一个漩涡，砰砰砰！随着一道道破水的声响，只见10几个蒙面黑衣人手持长剑从湖底破水而出。第73章，你只有这一次机会。黑衣人来势汹汹，且训练有素，破水而出后便挥剑齐齐扫向莫玉牙的那艘大船。裴晨看到这一幕，似是早已经习惯这一切，一个飞身，掌心有劲气流出，朝着黑衣人扫去。船舱内，莫玉牙垂眼，慢条斯理地喝了口茶。而此时，目光忽然一沉，一股熟悉的疼痛却在心口处逐渐的上涌弥漫开。另一边，同一条湖面上，正在打着瞌睡的凤微月也被一阵阵铺天盖地的杀气惊醒。等他坐起身体时，就见离自己不远的湖面上，一群黑衣人正围着一艘游船打斗。当看清其中一人的面容后，凤微月一脸惊呼：“那个人好像是裴晨吧？他不是莫玉牙的护卫吗？”裴晨这么多年作为莫玉牙的贴身护卫，身手自然不在话下。但今日黑衣人显然有备而来，在他打倒一个又一个后，又有无数黑衣人从湖底下冒了出来。渐渐的，裴晨有些寡不敌众起来。而殿下到现在都没有出手，不知道是不是出了什么事情。凤微月坐在小船上，看着一个又一个从湖底钻出来的黑衣人，不禁感慨：这春月湖底下莫不是个龙宫吧？部长，咱们要不要去帮忙啊？这对面显然是被仇家追杀了。叶老头看着不远处的场景，感觉有点手痒痒。凤微月瞟了他一眼：“你知道那是谁的船吗？”“谁？”叶老头问。“莫玉牙。”说起这个名字，叶老头继续握着船桨：“那就轮不到我们出手了。”凤微月继续看着对面船上的情景，可越看越觉得有些迷惑。怎么回事？这裴晨明显快打不动了，莫玉牙怎么还不出手？难道莫玉牙不在船上？凤微月越想越好奇，从空间里换了个望远镜出来，朝着对面看去。望远镜把大船上的情景看得清清楚楚。凤微月也在这一刻看见了坐在船舱内的莫玉牙。莫玉牙这会儿正坐在那里，微微闭着眸，一只手抚在心口之处，额间布满细密的汗珠，似是有些不适的样子。凤微月收回望远镜，难怪没有出手，原来是真遇到情况了。凤微月看着越来越多黑衣人从湖底下冒出，心里一横，做了个决定。大船这里，裴晨有些精疲力尽了，一个不留神被一个黑衣人踢倒在甲板上。裴晨伸手摸到怀里，刚想催动信号，船影未前来时，就见一道凝黄色的身影如仙子降临一般踏水而来。凤微月顺利的落到这里时，感慨自己的轻功学的真是时候，要不然就没这样牛逼哄哄的出场了。凤微月靠近时，才发现这些黑衣人浑身都透散着冰冷的肃杀之气，出剑的动作快很准，招招致命。咻咻咻！在几名黑衣人主动朝着凤微月进攻时，凤微月指尖银针流出，在黑衣人还来不及反应时，银针没入黑衣人的眉心，黑衣人倒地气绝。裴晨对于凤微月的突然出现有一丝的意外，但眼下也顾不得那么多了。凤微月想去看一眼莫玉牙的情况，但这边被黑衣人给缠着，实在脱不开身。那边小船上，叶老头还眼巴巴地等着他传话。老叶头，抄家伙！终于没等一会儿，就听见了凤微月传唤的声音。好脸，就等你这句话。
叶老头一个飞身而起，手里还握着船桨，在半空还未落地时，手腕一个用力，船桨霎时粉碎，化成无数的利刃，朝着黑衣人扫去。流星碎碎冰！叶老头一出手，动作行云流水，以一敌几十个黑衣人，丝毫不占下风。几十个回合下来，黑衣人死了一大片，叶老头愣是连一个头发丝也没掉下来。无敌大铁锤！随着叶老头又一声吆喝，只见他横腿一踢，一道强劲的劲气流出，打在最后一波黑衣人的身上时，那些黑衣人的身子顿时断成了两截，掉落湖里，染红了一大片的湖水。凤微月看着没几下就击败这么多黑衣人的叶老头，嘴角一抽，完了，以后叶老头是他惹不起的人了。叶老头撤回真气后，一回头见凤微月一脸崇拜地看着他，不禁骄傲地扬起下巴，怎么样，厉害吧？凤微月一脸狗腿地凑了过去，你可太牛逼了，你刚刚那些个什么流星碎碎冰是招式名字吗？听起来好像挺屌的。那个呀，是我刚刚顺口瞎编的，这电视剧里不都这么放，出招前喊一喊，比较酷一些。叶老头一脸认真地说。凤微月，你当我没问？哦对了，凤微月忽然跑进了船舱里，见到船舱内的人后，凤微月不知道哪来的胆子，上前抓住了莫玉牙的手腕。察觉到脉象后，凤微月一脸吃惊，你中毒了。话刚落，凤微月便感觉身子一僵，一只骨节分明的手已经掐住了他的脖子，同时伴随着的还有莫玉牙幽暗冷血的目光。叶老头跑进来时，就看到凤微月被掐着脖子这一幕，而后连忙说道：啊，你们继续，我出去等你们。凤微月，叶老头，你看不出来他要杀我吗？感觉到莫玉牙对自己的杀意，凤微月抿了抿唇，暗骂自己刚刚一定是嘴快了，触及到了莫玉牙身上最不可触碰的秘密。现在这个秘密被他发现了，莫玉牙一定会灭口的。完了完了，早知道刚刚让莫玉牙直接去死就好了。凤微月顺了顺气，对上了莫玉牙的目光，一字一句的道：莫玉牙，放了我，我可以给你解毒。莫玉牙目光定在凤微月的面上，幽深的黑眸内有一瞬的错愕。凤微月怕他一个想不开拧断自己的脖子，伸手抓着莫玉牙的手腕，此时此刻不知是紧张还是什么，手都在颤抖着。莫玉牙此时脸色微白，睫毛微颤一下，嗓音有些低哑的开了口：你会解毒？凤微月艰难的点头：本王的毒可解。莫玉牙目光静静地落在凤微月的身上。凤微月沉默了一会儿：凤微月，你只有这一次机会。第74章，这一批杀手好像有点菜哦。凤微月觉得实在太憋屈了，拜托，他是救人好不好？怎么还反被威胁上了？最后，凤微月轻咳了一声，对上了莫玉牙凌厉幽冷的视线，一字一句的道：让我救你，总得给我一点好处吧。莫玉牙眸中附上一层不明的神色，令人看不透此时的情绪。不知过了多久，指尖一松，放开了凤微月，敛了敛心神，气势威严，低沉的嗓音在凤微月的面前响起：你若能解本王的毒，本王与你3个条件，且护你一世周全。凤微月一怔，有些难以置信的看向了莫玉牙，只因他能解毒，莫玉牙就许给自己这么重的承诺。这一刻，凤微月是有点同情莫玉牙的，他究竟是被这个毒折磨了多久，才会对一个自己如此厌恶的人许下这样的话？那我若不能救呢？凤微月还没完全给莫玉牙诊治，还不敢打包票。莫玉牙目光平静地看着凤微月，眉梢一挑：你说呢？凤微月，嘤，太吓人了。妈妈，我要回家。最终，凤微月深深吸了口气，调节了一下心情，朝着莫玉牙露出一抹礼貌的微笑：我先给你检查一下。莫玉牙点头，示意他做。诊脉的过程里，凤微月的脸色一直不太好看。莫玉牙这个毒年数已久，毒性几乎已经快要蔓延到了心肺处。按说旁人中了此毒一定是撑不了多久的，但莫玉牙许是用了一些珍贵的药材以及用内力压制着，才熬了这么久没有毒发身亡。殿下，我取点血。凤微月连头也没抬，直接拿出一根银针刺破了莫玉牙的手指。莫玉牙目光定格在凤微月认真的小脸上，不知为何总有一种在陪他过家家的感觉。这个女人浑身都是谜。想罢，目光又若有似无的在船舱外的叶老头身上扫过。又过了许久，凤微月得出了结论：这毒他曾经在医书上见过，当时父亲还拿来实践过。是件独木的毒，又有一个很嚣张的名字，叫做见血封喉。此毒据说是古代就流传下来的毒，至今华国一些偏僻的地方仍旧流传着。这毒对他来说问题并不大，只不过解毒的周期可能就要长一点。确定好自己能解后，凤微月倒是变得放松了一些，但一抬头的时候，小脸就皱成一团，手指在桌子上打着小圈圈。莫玉牙见他露出这副神色，幽眸微微一眯：怎么，殿下，这毒我倒是能解，只不过需要每7天给你施针一次。凤微月说的这个可是真的，这一口吃不成胖子，解毒也不是说解就解。之后每7日
本王会命人接你来荣王府。莫玉牙薄唇轻启，此时脸色有些泛白。凤微月点点头，有些紧张的喝了口茶水。当喝到这个味道后，似又是想到了什么，斜睨了一眼莫玉牙，勾唇露出一抹狡黠的笑来。是这样的，那个殿下也知道，一般大夫替人治病的话，都是要收一些诊金的。您看看，您是不是？凤微月给了莫玉牙让他自己意会的眼神。你要多少？莫玉牙问。凤微月伸出一根手指，不多，一次100两。听到100两3个字，莫玉牙似也明白了什么，嗤笑一声，语气清幽道：本王原想等你解毒后，赏你黄金10万两，再送你5间宅子。你既然每次只要100两的话，那就……殿下，亲爱的荣王殿下，你当我刚刚什么都没说？凤微月扑上前，激动地抓着莫玉牙的手腕。莫玉牙眉梢轻挑，松手。凤微月立即松开了莫玉牙，而后又有点不放心，凑到莫玉牙的面前，甜甜的一笑：那写份协议行不行？一炷香的时间后，凤微月刺破了自己的手指，在协议上按下了自己的血手印。协议上一式2份，他和莫玉牙一人1份，写着只要他替莫玉牙解毒，莫玉牙便赠他10万两黄金，5间皇城大宅子。这种事情口说无凭，说什么也得立个协议才是，这样莫玉牙总不能赖账了吧？搞定这一切后，凤微月美滋滋的和莫玉牙告别。那什么，那我先走了。莫玉牙看了他一眼，没有开口。出了船舱，叶老头见到凤微月后，立即凑了过来。你可算出来了，你再不出来，我就要打进去了。哼，马后炮。凤微月一脸鄙夷的看了眼叶老头。刚刚莫玉牙掐着他脖子时，这老头儿可是跑得比谁都快啊！没良心！叶老头看着凤微月，总觉得在他脸上看出了一些得瑟。难不成刚刚直接拿下莫玉牙了？这也不应该啊，时间太短了吧？行了，走了。凤微月看着还飘在不远处湖中心的小船，示意叶老头先走了。叶老头有些的犹豫，抓了抓脑袋，走不了了。为毛啊？凤微月问。船桨没了。凤微月这才想起，小船的船桨已经化为流星碎碎冰，牺牲在刚刚那场战役里。这枚船桨，他们总不能用手划回去吧？于是凤微月往身旁的裴晨看了眼，勾了勾唇，麻烦送我们到岸边，谢谢。裴晨瞟了他一眼，没有理他。他这辈子只听殿下一个人的。见裴晨不理他，凤微月嘀咕一句：真是个没良心的。刚刚要不是我们的话，说不定你现在早就已经那啥了。就是，这事儿你就不地道了。我那船桨不也是就你才坏掉的？叶老头也是一脸你这孩子怎么那么不懂事的眼神看着裴晨。裴晨被这俩对得一阵脸红，于是嘴硬道：我根本不需要你们帮忙，我一个人也可以。是吗？凤微月挑眉。就在这时，一辆游船迅速靠近这里，随即船上又跳上来一波黑衣人，嘴里喊道：快，谁杀了凤家小姐，谁有奖励。为首一名黑衣人刚跳出船舱，忽地被绊了一跤，摔进了湖里。凤微月和叶老头对视一眼。杀他的这一批杀手好像有点菜哦。凤微月说。被骂菜的黑衣人哭唧唧：我们当然菜，我们是被派来做戏的，哪敢真的碰一下你啊。想到了自己的职责和使命，掉进湖里的1号菜鸟杀手很快爬了起来，朝着正对着自己的凤微月砍去。我去你的，小菜鸡还想砍我？哪知只见凤微月轻轻一抬脚，1号菜鸟杀手整个人就和抛物线似的又被踢回了湖里。另一边，叶老头双手一挥，只听轰的一声，菜鸟杀手们的船一个剧烈的摇晃，船上的菜鸟杀手们如同鸭子一般，一个个全部掉进了湖里。随后就见叶老头飞身上了船，对着凤微月招招手：快来，有船了。第75章，那就休怪老子无情了。梅花林里，梅太妃躺在软榻上，满眼都是喜色，对着身旁的海嬷嬷和香兰说：你说哀家派了刺客去刺杀微月，那臭小子心再狠也一定不会见死不救，到时候挺身而出救下了微月，你们说哀家这儿媳妇不就回来了吗？一般的女孩子不都是喜欢以身相许吗？梅太妃越想越高兴，觉得自己今天这一出实在是安排的太美好了。海嬷嬷和香兰对视一眼，倒是没敢开口。以他们的认知，荣王殿下还真是那种见死不救的人。这凤小姐之前本就缠着殿下，惹得殿下心烦，说不定这次一个不巧，殿下还会补上一刀呢。只是这话他们是不敢说的。梅太妃还沉浸在喜悦里，临了又想起了颜齐。颜齐那里如何了？此时御书房里，颜齐被皇帝叫来后，就一直坐在御书房里没走。皇帝这会儿正低头看着奏折，颜齐就坐在案桌的正对面，低头画着一幅画，而画像的内容赫然就是皇帝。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今日一来御书房，皇帝便对他说：颜齐，朕记得你画的一手好画，今日不如就给朕画一幅吧。于是他在这里坐了2个时辰，这2个时辰里，
一直对照着皇帝，临摹着画像，一直快到黄昏时，颜齐才画完了。看了眼画像，皇帝倒也没说什么，笑着对颜齐说了一句：“画得挺好，没事了，你可以出宫了。”是，皇上。颜齐离开御书房后，便脚步匆匆地往宫门外走。今天原本还约了微月游湖，却不想半途被叫进宫，真希望今日微月没有去赴约。出了宫门后，颜齐坐上了马车，询问身旁的书童：“微月那里怎么样？”凤小姐已经回学士府了。书童回答：“去学士府。”颜齐想也没想，便直接开口道。顿了顿，又觉得这个点可能不太方便，叹了口气后，算了，回府吧。是，少爷。凤微月回到了学士府，整个人还有一种不真实的感觉。没想到今日阴差阳错地发现了墨玉牙的秘密，还差点丢了小命。还好，只要他能给墨玉牙解毒，不仅能在墨玉牙那里换3个条件，还能得到宅子和黄金。最主要的，墨玉牙说还能护他一世周全。这是不是说明以后他就可以在应北朝横着走了？凤微月越想越觉得美滋滋的，脸上止不住的笑意。而在学士府的下人们看来，却是觉得凤微月和颜齐好事将近。晚饭时，凤微月和白氏一起在白学士的院子里用了晚膳。白学士和白老夫人从前最是不喜欢这个外孙女，觉得行径实在是丢人现眼，甚至连学士府都不让她踏进一步。最近倒是稍稍改观一些，但也没有热络到哪里去。吃饭时，白氏主动说起：“父亲，马上天凉了，您的膝盖往年都会犯病，疼得走不动路，今年一定要更加小心保暖一些。”说起这个，白老夫人咦了一声，往凤微月看去：“上回微月给你父亲送了一些药材，你父亲吃过后说效果不错，今年膝盖还没开始疼过，竟有此事。”白氏诧异地看了眼凤微月，凤微月一顿，而后乖巧地笑了笑：“这个药材是荣王殿下之前身边一个神医给的方子，说是梅太妃天凉也经常膝盖疼，所以我就厚着脸皮讨了方子过来。”原来是这样。白老夫人点了点头。白氏听他这话，不免想起前阵子凤微月也给过他一些安胎的补品，倒也没有往深处想。外公如果觉得效果好的话，微月明日再去抓一些药材来。凤微月往白学士看去，白学士看了他一眼，嗯了一声，倒也没说别的。白老夫人看着白学士这副别扭的样子，忍不住笑了笑。明明心里已经对外孙女改观，却还不肯表现出来。死老头子的脾气就和茅坑里的石头一样，又臭又硬。一顿饭吃的倒也和谐。吃完后，白氏还要留在院子里陪白老夫人说说话，凤微月便先出了院子，准备去找白祭堂玩玩。走在半路的时候，迎面遇见一个人。哟，这谁啊？这不是咱们应北朝鼎鼎大名的大花痴吗？一道尖锐的男声传入了耳畔。凤微月抬眼看去，就见面前站了一个20来岁的男子，正一脸鄙视地看着他。这人凤微月倒是记得，是小舅舅的儿子白令浩。小舅舅是庶出，因此这白令浩也是府中的庶孙。往日这白令浩不学无术，喜好吃喝玩乐，平日里也没少损凤微月。知道是你姑奶奶还不让开。凤微月对白令浩也没什么好脸色。闻言，白令浩倒是有些吃惊，没想到有朝一日凤微月竟然敢还嘴了。你个臭不要脸的，你是谁姑奶奶呢你？谁不知道你倒贴给荣王殿下，人家都不要你。白令浩气急，朝凤微月骂去。凤微月觉得这声音实在刺耳极了，一个大男人家的，怎么和那些个三八似的？白令浩，不想死的话，你就给我闪开点，我刚吃饱，力气有点大，等会揍你怕收不住手。凤微月刚刚确实吃的不少，此刻感觉身体里充满着斗志。白令浩好像听到一个天大的笑话一般，就你这身材，和个菜包子似的，你还想揍我？白令浩说完，大笑了起来，连带他身边2个随从都一起忍不住哈哈大笑。凤微月还是第一次碰到这么欠揍的人，偏偏现在是在学士府，闹出太大动静也不好。可他不想惹事，对面的白令浩却是不放过他，凑着一张脸过来：“你来啊，有种你往这里打，你来啊！”凤微月，那就休怪老子无情了，是你叫我打的哦。凤微月和白令浩确认一遍。白令浩点头：“我让你有种就打，没中的话你就……”话还没说完，一个粉拳朝他的脸上袭来，白令浩蓦地就感觉眼前一黑，有种鼻梁骨都断了的感觉，一头栽倒在地后。白令浩感觉自己的鼻子都失去知觉了，伸手一摸鼻子，便摸到了满手的血。而此时凤微月一脸紧张地凑了过来，一副受了惊吓的样子：“令浩哥哥，你没事吧？你怎么突然流鼻血了呀？”白令浩头一歪，直接晕了过去。而凤微月看到这一幕，又一脸紧张地朝白令浩的随从看去：“你们怎么回事啊？令浩哥哥身体不好，还由着他出门胡闹，我等等一定要禀报外公，责罚你们。随从们，我是谁？我在哪儿？刚刚发生了什么？”凤微月整个人笑得像只小狐狸一般，
挑了挑眉，一回头时，笑容蓦地僵在脸上。颜琪，她是什么时候来的？她的淑女形象还能抢救一下吗？第76章，可能被我打成粉末了吧？凤微月心里头一阵阵的尴尬，还是硬着头皮走上前去。颜琪，你怎么来了？颜琪整个人还处在震惊的阶段，本想来和凤微月解释一下今天没有赴约的事情，却没想到正好撞见这一幕。他怎么也没有想到，微月一个娇小柔弱的女孩子，一拳能把人打成这样。只不过白令浩刚才那些话的确是很难听。颜琪回过神，便对上凤微月甜美娇俏的笑容，整个人又是一晃神，仿佛刚才那一切都是他的幻觉一般。微月，颜琪唤了一声他。怎么了？凤微月问。颜琪看了眼四周，说道：换个地方说话吧。好的。两人来到了一个荷花池边，到了荷花池边后，颜琪先出了声：昨日对不起，临时被皇上召见，所以没有赴约。没关系，我也没有等太久就走了。凤微月微微一笑，下午发生的这一切，她到现在还和做梦似的。颜琪没有来，她却遇见了莫玉牙，还阴差阳错发生这一切事情。见他还是去赴约了，颜琪心里头更是过意不去，眼内流露出一抹歉意。对不起，你不用总是和我道歉的，你也不欠我什么，真没关系。凤微月见他一副愧疚的样子，反倒是有些不好意思起来。颜琪微微点头，和他解释过后，心里倒是也觉得舒服一些。但现在毕竟是在别人府上，他也不好太过逗留，毕竟他和微月现在还没有任何关系，要是引起误会，坏的也是微月的名声。那我先走了，改日再见。颜琪说道。凤微月点点头。临走前，颜琪脚步一顿，回眸又看了凤微月一眼，迟疑的道：你刚才一拳把人打倒了。凤微月有些语塞，不知该怎么回答时，只听颜琪又道：手疼吗？妈呀，这是什么绝代小绅士啊！呜，有点想嫁了怎么办？送走了颜琪后，凤微月也没有去找白姬堂了，而是回到了自己住的地方，开始研究莫玉牙的解药。这毒性已经太深，解毒的过程里，他还得一并着手调养莫玉牙的身体。凤微月拿出了纸笔，一一列了需要药材的清单。这其中有些药材这里未必能有。凤微月又用意识潜进了空间里，找到了药材类的那一栏。药品类的东西积分要比生活食物物品多了许多，就比如现在一颗补气祛瘀的9转丹就需要260积分，他现在全部积分加起来都没有260，看来要在7天之前抓紧做一批任务换些积分了。凤微月刷新了一下新的积分任务，耳边响起空空机械式的声音。任务1，假扮叫花子3天，得100积婚。任务2，刻给梅太妃捏1天腿，得额00积婚。任务3，打一顿白鸡汤，得额00积婚。凤微月听完，头皮一阵阵发麻，紧紧地皱起眉头。你能不能说人话？空空，不阔矣。今天是思念家乡的一天，宝宝就是要说家乡话。凤微月的白眼又一次满天乱飞。这次的这3个任务倒是好像都可以接受。假扮叫花子，去给梅太妃捏腿，打一顿白鸡汤，好像都挺简单的哦。这前2个倒是容易，可这第3个……最后，凤微月在心里默念一遍：鸡汤妹妹，对不住你了，表姐一定会手下留情的。想罢，凤微月出了院子，去了白祭堂那里。白祭堂此时正泡在一个浴桶里，听下人说凤微月来了，便让人请凤微月进来。凤微月一进来，就见白祭堂泡在一个人参桶里，整个房间都是缭绕的烟雾。表姐，你来了，要和我一起泡澡吗？白祭堂热情地说。不用了，我没这癖好。凤微月看了眼白祭堂，朝他走了过去，手中的小粉拳紧紧地捏了捏，告诫自己，等等一定下手轻一点，可别打成白令浩那副死样了。随后，凤微月深吸了一口气，忽地对着白祭堂的背部大喊：堂堂，你这里有个蟑螂！天啊，不会吧，你快把我打掉！白祭堂吓得从浴桶里跳了起来。凤微月等的就是这句话，一抬手在白祭堂的后背打了一下。哦，白祭堂被这么一拍，一个没绷住，感觉胃里一晃，胆汁都快吐出来了。额00积分到账。空空这次倒是好说话，直接给了200积分。凤微月松了口气。表姐，你力气怎么那么大？白祭堂定了定神，感觉背上火辣辣的。凤微月有些过意不去，抿了抿唇，道：蟑螂死了。真的呀？那就好，那就好。白祭堂忽然感觉也没那么疼了，但也没有泡澡的心情了。换好衣服后，白祭堂对着浴桶看了半天。表姐，蟑螂呢？我怎么没看见？可能被我打成粉末了吧？凤微月随口胡扯一句。白祭堂，你不是说你一只蚂蚁都舍不得才死吗？凤微月和白祭堂聊了一会儿天后，白祭堂又八卦起来，今天和颜琪见面怎么样？还愉快吗？我没和他见面啊，他临时被传唤进宫了。凤微月道。不会吧，那你一下午干嘛去了？
白继堂一脸诧异。凤微月仔细想了想，回答道：“我一个人游湖去了呀，不一定非要人陪我吧？”“不是吧？那你也太孤单寂寞了吧，表姐，你实在太可怜了。”白继堂一脸同情地看着凤微月。正在这时，外面有下人跑了进来，往凤微月看去：“表小姐，您刚刚打了三少爷，二房的人过来闹了。”“表姐，你把白令浩打了？”白继堂又一次惊呆了。表姐最近怎么脾气那么暴躁？她先骂我来着的，再说了，我就轻轻碰了她一下。凤微月一脸无辜地看向白继堂。白继堂一听，顿时也来气了，一定是二房的人故意挑事，这些个臭蟑螂，连我表姐都敢欺负，看本小姐怎么教训他们。表姐，走，跟我去会会二房。第77章，我就不小心碰了他一下。出白继堂的院子后，就见白令浩的母亲二房的孟氏一脸凶相地站在门口，见到凤微月后，几乎是第一时间扑了上来。凤微月，你个小贱蹄子，敢把我儿子打成那副半死不活的样子，看我今天不撕了你！孟氏一贯泼辣，这会儿二话不说，撸起袖子就朝凤微月打来。住手！谁敢打我表姐？白继堂挡在了凤微月的面前，却被孟氏一把推开，差点跌落在地。巴掌即将落下时，凤微月伸手紧紧地抓住了孟氏的手腕，一个用力，差点将孟氏的手腕捏断。孟氏一阵吃疼地看着凤微月，往身边几个随从看去，正是之前白令浩身边的随从。这小贱蹄子力气也太大了，刚刚也是这样欺负三少爷的吧？孟氏问。随从们弱弱地点了点头。凤微月算是又开了眼了，真是哪里都有这种上赶着来寻死的人，这一口一个小贱蹄子的，真是刺耳。我算是明白了，白令浩这嘴贱的本事是遗传了谁？凤微月不屑地笑了笑，面上神情冷了几分。孟氏一听，当即又炸了。凤微月，真要比剑的话，这印北朝你称第二，谁敢称第一？你们凤家和咱们白家这些年脸都被你丢尽了，你好意思说贱？孟氏，你别太过分了，我表姐好歹是太傅府嫡女，岂容你再次辱骂？白继堂实在是听不过去了，瞪着孟氏：太傅府嫡女那又怎样？继堂，你就不为你三哥想想吗？你三哥好好一个人，被他打的现在都下不了地，大夫说鼻梁骨都断了，你说我能忍得下这口气吗？孟氏看了眼白继堂，语气稍稍缓和了一些。白继堂还是瞪着他：我表姐不会无缘无故打人的，肯定是白令浩哪里做的不对，你闪开，我懒得和你废话。凤微月，今天这事儿你说怎么办吧？是私了还是公了？孟氏给了凤微月一个选择。凤微月平静地看着孟氏，倒是一点也不慌，挑了挑眉，问道：你准备怎么私了，怎么公了？这私了吗？你也让我打断你的鼻梁骨，此事就算了。这公了吗？我以殴打罪名将你告上大理寺，届时我倒要看看太傅府会给我怎样一个说法。孟氏一副底气十足的样子说道。他听说最近凤微月被凤太傅收拾得挺惨，想必凤微月是不敢把事情给闹大的，只要让他替林浩出了这口气，他这心里头就舒坦了。见孟氏这一脸笃定的模样，凤微月唇角扯出一抹浅笑：那就私了吧。孟氏脸色一喜：你说真的？看来这小贱蹄子是真的心虚了。他就说这点小手段和他比起来还真是嫩了点。虽说他来之前问过随从，确认是林浩先口出不逊，凤微月才动的手，可凤微月算什么东西，敢欺负他儿子，他要连本带利的讨回来。孟氏，你别太过分了。白继堂有些担忧的看向凤微月。凤微月瞟了他一眼，示意他往后站一点，又朝孟氏看了过去。行了，动手吧。孟氏指着身旁最高最壮的一名随从看去：你来。是，夫人。那名随从走上前，在得到孟氏的授意下，卯足了劲，挥起一拳，朝着凤微月打去。拳头即将碰到凤微月的鼻子时，随从忽然觉得身体某处被打了一下，紧接着浑身一阵的酸麻，还没碰到凤微月一下，便腿软跪倒在地。你跪我干嘛呀？是不是知道良心过不去了呀？凤微月弯了弯腰，朝那随从眨了眨眼。那名随从几次想站起来，却发现腰部以下都是麻的，怎么也站不起来。孟氏一见这场面，气得咬牙，又往身后看去。又有2名随从上前，也同之前一样，在即将碰到凤微月的时候，双腿一软。不一会儿，孟氏的几名随从全部跪在凤微月的面前。孟氏快气死了，拨开人群，一群废物。话落，孟氏紧紧地握拳，使出了全身的力气，朝凤微月打去。哎呦！一如之前，孟氏忽然觉得2条腿全部没了知觉。凤微月，你使诈！孟氏这才发觉是着了凤微月的道了。你哪只眼睛看见我动了？我这不站在这里一动没动，等你来打吗？你们自己打不到我，还怪我使诈？凤微月扬眉，脸上那小表情要多嘚瑟有多嘚瑟，手里
现在还把玩着一些小石子。他凤微月是老老实实站着挨打的人吗？搞笑！怎么回事？白学士的声音从一旁传来。这边闹出了这么大的动静，早就惊动了白学士等人。凤微月偏眸看去，就见白学士、白老夫人以及白氏都一起来了。父亲孟氏跪在地上，见到白学士后哭诉了起来。可还没等他说完整，一道身影就跑了过去，挽住了白学士的手臂，哭了起来。呜呜，外公，微月实在是太委屈了。既然这里不欢迎微月，那微月现在还收拾回太傅府吧。孟氏，你还委屈上了？白学士一听，低头看了眼凤微月，就见她果真一脸委屈的掉着眼泪，顿时有些心疼这个外孙女，怎么回事？凤微月抽泣了几声，眼眶红红。林浩小表哥刚才骂我来着，说我是个贱人，丢了凤家和白家的脸。微月委屈极了，就和林浩表哥理论，然后不小心碰了他一下，哪知林浩表哥突然就晕倒了。现在孟小舅妈就非说是我打的，还找了这么多人来打我。呜，快把我给吓死了！凤微月说着，又是一阵嚎啕大哭。孟氏，随从们，凤小姐，请摸着你的良心说话好吗？白继堂，表姐，我真的太佩服你了。白氏一听这事儿，顿时脸色也不好了。父亲，这事儿实在做得过分，月儿不过是个弱女子，怎么能找那么多人来打月儿呢？这不是存心要打死月儿吗？白老夫人脸色也不好，阴沉沉地瞪着孟氏，这二房的人惯爱惹是生非。凤微月拿出绢帕，一边抹着眼泪，一边强忍着笑意。来人，去查一查这事儿。白学士手一挥，吩咐护卫去查。与此同时，白府管家匆匆跑来。老爷，荣王殿下来了。第78章，本王让你开口了吗？莫玉牙来的时候，就见凤微月站在白学士的身边，委屈地扁着个小嘴，鼻子红红的，眼角还挂着2滴眼泪。莫玉牙倒是觉得新鲜，扯了扯嘴角，看向凤微月，谁欺负你了？众人一愣，荣王殿下是在问凤微月，这语气好像也不是那般厌恶嫌弃啊。不对，荣王殿下一定是在讽刺凤微月。凤微月一听这话，本着做戏做全套的原则，又是一声哽咽，眼泪又扑簌往下掉。白学士见到这阵仗，以为凤微月又被莫玉牙给吓哭了，连忙弯腰道：不知殿下大驾光临，微臣有事远迎，只是府中眼下出了一些琐事，让殿下见笑了。莫玉牙，哦，那就说出来，让本王笑一笑。众人果然，荣王殿下还是很讨厌凤微月的。孟氏见到这阵仗，想到莫玉牙讨厌凤微月，便急着说：启禀荣王殿下，这凤微月今日殴打府上公子，行为恶劣，实在嚣张跋扈，让人气愤不已。莫玉牙面色一沉，语气极其森冷地说：本王让你开口了吗？孟氏吓得脸色一白，连忙低下头，再也不敢多说一句。莫玉牙不屑地哼了声，凤微月差点就要忍不住笑了出来。那话怎么说来着？恶人还需恶人磨。这时，刚刚被白学士调查今日此事的护卫跑了回来，一回来见莫玉牙也在，愣了愣，往白学士看去。白学士朝他点点头，示意他说。护卫连忙道：今日的确是三公子先拦住了微月小姐的去路，并且说了一些很难听的话，微月小姐才碰了三公子一下。然后护卫将调查到的事情，包括白令浩都和凤微月说了哪些不好听的话，全数道来。最后还强调一句，凤微月的确是打了白令浩一拳，但一拳能把白令浩鼻梁骨打断，这事儿就有待查证了。毕竟凤微月还比白令浩矮了一个头，又是一个刚及小姑娘，哪来那么大的力气把人打成那样？说不准是白令浩自己摔的，也不一定。听完护卫的话，这周围又是一片死寂。孟氏还跪在地上，已然忍不住瑟瑟发抖起来。我就说嘛，表姐平时连一只蚂蚁都舍不得踩死，怎么可能把白令浩打成那样？白继堂最先替凤微月打抱不平。凤微月，鸡汤妹妹，这句话现在大可不必说出来。果真，抬眸悄悄往莫玉牙看去时，只见莫玉牙正似笑非笑地看着他，清幽的眼神里此时染着几分戏谑。一只蚂蚁都舍不得踩死，是吗？莫玉牙觉得这还真是近日听过最好的笑话了。这小东西是怎么做的，把所有人都骗得团团转的？白学士一听这事儿，也当即气得火冒三丈，加上莫玉牙在场，更是觉得白府脸上无光。偏偏这时候，莫玉牙还悠悠地来了一句：原来此事和本王也有关。白学士头更大了，孟氏，你自己没管教好儿子，竟还敢来倒打一耙，还找了那么多人来打微月，你自己说这事儿准备怎么收场？白学士怒斥孟氏一把年纪的老人家了，气得浑身发抖。在白学士的话落后，莫玉牙又往那些跪在孟氏身后的随从看了一眼，找那么多人打一个小姑娘，这事儿似乎连他也看不过去了。孟氏没想到事情一下子就反转了，更没想到凤微月这个小贱人竟然先发制人，
早知道他快一步抱着白学士的大腿先哭好了，可现在说什么都晚了。孟氏一想到还躺在床上的儿子，也是觉得委屈。那凤小姐也不能把人打成那样呀！我就这一个儿子，他要是有个好歹，我还怎么活啊？那就不要活了。莫玉牙眸子微敛，有些不耐烦地出了声。孟氏一脸惊恐地看向莫玉牙，随后才后知后觉一件事情：今日令浩言语侮辱凤微月时，还提及了荣王殿下，这私下妄议荣王殿下，那可是死罪一条啊！何况荣王殿下还有个活阎王的名号。荣王殿下，是臣妇一时失言，还请荣王殿下恕罪。孟氏连连向莫玉牙磕头认错。凤微月看着这一幕，感叹着世道还真是权力之上。孟氏刚刚在自己面前拽得和什么似的，现在在莫玉牙的面前就是这般表现。唉，看来有空还得想办法给自己升升职。这边情形又陷入一个僵局。凤微月还时不时的在抽泣抹眼泪，白氏看着心疼不已。月儿别哭了，此事母亲会为你讨个公道。母亲，我们明天还是回府吧，月儿不想在这里待了。凤微月哭的说话声音都有些的含糊，加上整张脸都哭得红红的，看起来更加惹人怜惜。主要是刚刚从空间里悄悄换的辣椒水实在是太辣了，抹在眼睛周围，熏得她不停的流泪，想停都停不下来。好月儿别哭了，这世外祖母也站在你这边。白老夫人心里也难受起来，觉得这件事情实在是太委屈了这个外孙女。二房的人真是混账不堪。于是朝白学士看了过去，孟氏此番行径实在卑劣恶毒，有他在令号才会这般不知天高地厚，不如即刻起把孟氏逐出府，送他去城外的安堂思过吧。白老夫人这话也是一定程度上保了孟氏的一条命。白学士正愁想不到解决的办法，这总不能让孟氏真的去死，现在送去安堂倒是个最好的选择。于是往莫玉牙投去一个眼神，等待琢磨玉牙的意思。莫玉牙挑挑眉，看了眼捂着脸在哭的凤微月，就这么简单。赔偿呢？众人怎么回事？荣王殿下今天怎么老是向着凤微月说话？孟氏一听到这话，以为是自己的机会又来了，忙说臣妇那里有100两银票，给微月赔个不是。还在擦眼泪的凤微月顿时眼前一亮，行了，今天没白哭。哪知莫玉牙脸色漆黑如墨，微微蹙了蹙眉。见到莫玉牙皱眉，孟氏又是一慌，又弱弱的道：那再加100两。莫玉牙面无表情，没有开口。白老夫人看不过去了，真是蠢得要死了，什么时候了还舍不得自己那些银子？于是直接做了主，开口道：你那里不是有一套琥珀首饰吗？还不拿出来赔给微月赔个不是？母亲，那是我的嫁妆呀。孟氏一听琥珀首饰，顿时急了，这套首饰价值1500两了，平时她都舍不得戴的。白老夫人却瞪了她一眼，舍不得你的嫁妆，你是想带进棺材里吗？孟氏，那就多谢孟小舅妈了。凤微月不等孟氏开口，直接道了声谢，脸上也终于露出了一丝笑容。孟氏气得咬唇，却什么也不敢说。此事也总算是告一段落。白学士差人赶紧送走孟氏后，往莫玉牙看去，不知荣王殿下深夜到访是何原因。第79章，不打算分本王一半。莫玉牙瞥了裴晨一眼，裴晨会意，上前一步，将手里的一个细长的锦盒递上。本王前段时间去了一趟曲台山庄，父皇称这幅步云图很适合白学士，便让本王带回交由白学士。今日恰巧路过此地，便给你拿来了。莫玉牙语气淡淡的说道。一听这话，白学士面上一喜，连忙接过裴晨手里的话：微臣多谢太上皇，多谢荣王殿下，等微臣得空，一定亲自去曲台山庄拜见太上皇。莫玉牙嗯了一声，便也没想要多留，转身便准备离开。白学士跟在莫玉牙的身后，想要送莫玉牙。莫玉牙却脚步一顿，回眸往凤微月看去：你过来。话一出，众人又是一顿错愕，到底什么情况啊？白氏有些担忧的看了眼凤微月，想要开口说什么时，却见凤微月拉了拉他的手，示意他安心。而后就见凤微月屁颠屁颠的往莫玉牙走去，狗腿的笑了笑：殿下，我送您。最后在白府一行人的目送下，就见凤微月乐呵呵的莫玉牙一起往外走。白继堂鼓着嘴哼哼一声：表姐难道又对荣王殿下旧情复燃了吗？这边凤微月面对莫玉牙倒是比以往都觉得轻松。今日多谢殿下出手解围。凤微月想着莫玉牙今日一反常态这么帮他，无非就是协议上说的他答应护自己周全。要换成以前，莫玉牙才懒得管这些闲事呢。边走，凤微月还边碎碎念地说：琥珀这种东西很贵的吧？那一套琥珀首饰，估摸着也要1000两银子吧？莫玉牙微微侧目，薄唇轻启：怎么不打算分本王一半？凤微月一听这话，脸上的笑容一僵，皮笑肉不笑的扯了扯嘴角：不会吧，
您老应该也不缺这点银子吧？莫玉牙凉飕飕的声音传来，现在缺了，本王不是被你逼着签了协议。凤微月，瞧瞧，我要是不逼你签协议，你肯定赖账。最后在凤微月一脸不舍的情况下，莫玉牙已经走到了学士府的门口，临上马车前，漫不经心的勾唇，看着凤微月，明日记得送500两银子来荣王府。说完，马车扬长离去。凤微月站在原地，气得跺脚：莫玉牙，你个坏蛋，你又威胁我，你信不信我毒死你？你要毒死谁？白学士跟过来想看看情况，冷不丁听到了凤微月说的话。凤微月背脊一凉，一回头又是眼泪哒哒的看向白学士：外公，微月刚刚说的是毒死，不是毒死。月儿啊，荣王殿下今日帮你，是因为令号口不择言带上了他，并不是真心的帮你，你可莫要再肖想荣王殿下了。白学士怕他又惦记上莫玉牙，赶紧来劝解他。凤微月乖巧的点头：外公放心吧。那就好，夜已深了，早点回去休息吧。白学士道：外公再见。凤微月回到自己住的院子后，一头栽倒在床榻上，深吸了一口气。这一天真是过得惊心动魄的。第二天醒来的时候，凤微月就收到了孟氏的琥珀首饰，整整一套保存完整的琥珀首饰，头钗、项链、耳环、戒指几乎齐全。看着这锃锃发亮的琥珀，凤微月心想，果然平日里孟氏是不舍得戴的，所以看起来都和新的似的，一点年代感都没有。只是一想到还要分给莫玉牙一半，凤微月就忍不住的一阵肉疼。用早膳时，白老夫人还特意请凤微月去了她的院子，准备了丰盛的早点，顺道再安慰安慰凤微月。吃完早膳，凤微月从空间里换了500两银票出来，直接出府往荣王府走去。来到荣王府的门口时，凤微月整个人都感觉惊呆了。这偌大的一座府邸，就连门面都是十分的气派，光是守门的侍卫就有12个人，一个个浑身透着绝顶高手的气势，让人光看着就不敢靠近。凤微月走了几步上前，那些侍卫看见凤微月后，12个人同时站成一排，挡住了凤微月的去路。大胆，不得靠近荣王府！其中为首一名侍卫喝道。凤微月看着这阵仗，默默地翻了个白眼，也没再上前去告诉你们殿下，我给他送银子来了。送银子？这花痴又玩什么新把戏？殿下富可敌国，还缺他那点银子？开什么玩笑！想罢，侍卫们愣是一动不动地站在那里，仿若没听见凤微月的话。凤微月，妈的，让他来送银子，还让他受这个气，你到底去不去通报啊？耽误了事情，你能负责吗？凤微月心想着，你最好别去，那样我就有正当理由不给你银子了。凤微月看着这些个侍卫，一个个还是和聋了似的，脸上一喜，笑眯眯的道：那说好了呀，不是我没来送银子，是你们不去通报的。说完，脚底抹油似的往回跑。刚下了台阶，一辆彩色的马车就停在了荣王府的门口，紧接着就见梅太妃在香兰的搀扶下，小心翼翼地走下了马车。梅太妃下了马车，刚一定神，就看见了凤微月。咦，微月？梅太妃还以为是自己看错了。凤微月也没想到这妖巧会碰见梅太妃，立即乖巧的给梅太妃行了个礼，见过太妃娘娘。你怎么在这里？你是来找玉牙的？梅太妃忽然意识到了什么，眼内藏不住的喜色。她就说，没有一个女人能逃过英雄救美的戏码。微月既然都主动上门了，看来对那臭小子还是有点意思的。凤微月点点头，又看了眼那些个侍卫，小脸一皱，臣女本来是来找殿下说一些事情的，可这些人既不帮我通报，也拦着我不给进，臣女只好先回去了。闻言，原本一脸笑意的梅太妃刹那间脸色一变，怒瞪着那些个侍卫，气得伸手指着他们：来人，把这些没有眼力劲的东西拉下去砍了。凤微月，卧槽，这么可怕的吗？别，太妃娘娘，他们也是按照规矩办事，毕竟荣王殿下这等尊贵的人，也不是什么人都能见的，是不是？凤微月替那些侍卫求情。一听凤微月都替莫玉牙说话了，梅太妃觉得心里头一舒坦，连忙拉着凤微月的手：走，哀家带你进去。进了府门的时候，梅太妃又扫了眼那些个守门的侍卫，吩咐道：以后谁敢拦哀家儿媳不是凤家小姐的门，哀家就弄死谁。第80章，唯独就是缺个女主人。凤微月恍惚中听见了儿媳这2个字，但一阵风吹过，醒了醒神，觉得自己一定是幻听了。上回进荣王府时，因为情形窘迫，她连多看一眼的心情都没有，而这一回跟着梅太妃进了王府，凤微月真的觉得惊呆了。她知道莫玉牙的府邸一定不会差到哪里去，却也万万没有想到会奢华成眼前这幅情景。这座府邸怕是比太傅府大了3倍都不止。一路进来便是一个大花园，放眼望去，满眼的琉璃瓦顶，满地的白玉石阶，亭台楼阁，池馆小榭，应有尽有。而莫玉牙的住处便是落在花园中的某一处，恬静却又不失神秘，
低调却又不失奢华。梅太妃一边走着，一边对凤微月说：“这府邸什么都好，唯独就是缺个女主人。微月，你说是吧？”凤微月还处在想抠2块玉石偷偷回去卖了的思绪里，一听到梅太妃这话，以为梅太妃是在暗示自己远离墨玉牙，于是立即赞同的点了点头，急忙撇清关系：“没错，荣王殿下身边就是缺个荣王妃，所以显得府邸空荡荡的。如果再和荣王妃生2个小世子和小郡主，那就显得更热闹一些。不过按照殿下这条件，生个7个8个的也是够住的。”哈哈哈，你说的对，太对了。梅太妃忽然就笑得合不拢嘴起来，看到梅太妃笑的都快绷不住了，凤微月默默地松了口气，看来自己没有会错意，梅太妃就是在暗示自己离墨玉牙远点。行吧，反正今天也是来送银子的，送完就走。不一会儿，梅太妃带着他进了一处名为华阴阁的院子。墨玉牙此时正坐在里面的一个凉亭里，捧着一本古籍在看着。听到这边的动静后，微微一抬眸，当看见梅太妃身旁站着的凤微月后，幽眸内划过一丝的诧异：“你怎么来了？”墨玉牙语气淡淡，对着凤微月开了口。凤微月眨巴眨巴眼睛，有些被问懵了：“不是你让我来给你送银子吗？”闻言，墨玉牙似才想起还有这么一回事，清冷的脸上划过一抹似笑非笑，随口一说：“你当真了？”凤微月，可我觉得你一点也不像是随口的样子。不过见墨玉牙没有要问他要钱的意思，凤微月顿时又松了口气，正准备告辞时，墨玉牙低沉的嗓音又传入耳畔：“不过既然你送来了，那便拿给本王吧。”说完还朝凤微月伸出了手。凤微月小脸一皱，最后还是在墨玉牙的眼神威慑下，一脸不情不愿的拿了5张100两的银票出来。梅太妃在一旁看着，愣是没看懂这是哪一出，于是问道：“怎么回事？微月，你给他银票干嘛？”凤微月老老实实的说：“昨天遇到一些问题，欠了荣王殿下500两，所以今日特来归还的。”一听这个，梅太妃只觉得一阵的心绞痛，这个臭小子，就他这副死样还想娶媳妇儿，真是够了。这华阴阁里随便一个花瓶恐怕都不止500两，他竟然还图微月那些银子。梅太妃气得怒火直逼天灵盖。行了，不用给了，都是一家人，什么欠不欠的。梅太妃抓住了凤微月递银票的手，一听梅太妃说不用给了，凤微月顿时激动的心里一阵感动，可反应过来后又是一脸懵逼。什么叫都是一家人？墨玉牙听到梅太妃的话也是一阵阵的无奈：“母妃，说话注意一些，不要引起不必要的误会。”梅太妃一顿，这才想起刚刚嘴快了。对，现在八字还没一撇，可别把这苦心经营回来的小儿媳给吓跑了。于是对着凤微月友善的一笑：“哀家是看你很可爱，把你当女儿来看的。”这样啊。凤微月点头表示明白。在梅太妃笑容的注视下，凤微月冷不丁的想起一件事：空间第2个任务，给梅太妃捏腿。想到这个，凤微月立即顺着杆往上爬，乖巧的看向梅太妃。臣女也觉得太妃娘娘很是亲切，臣女今日反正也闲着，不如臣女帮太妃娘娘捏捏腿吧。你确定？墨玉牙狐疑的看着他，想到他那身力气，生怕他把梅太妃的腿直接捏断了。凤微月却笑眯眯的点点头：“对啊，我很会捏腿的。”梅太妃却是不悦的瞪了眼墨玉牙，随后又一变脸，满心的欢喜，在一个软椅上坐了下来，看向凤微月：“好呀，这小儿媳今天难得如此主动上门，她可得把人先留住了，至少也得留到晚饭以后吧。”于是在墨玉牙阴森森的目光注视下，凤微月搬了个小凳子，开始替梅太妃捏腿。捏腿的时候，凤微月职业病又犯了，悄悄地摸了摸梅太妃的腿骨，而后发现梅太妃的小腿骨错位得很厉害，且已经有了许多的年头，久而久之，一条腿就形成了残疾。他虽不知道梅太妃究竟是怎么伤的这条腿，可脑袋里却已经思考起了治疗的方法。这种情况的话，必须用到现代的技术，使用手术重新将骨头弄断，再用钢板固定复位。这样做的话，风险和疼痛都会降到最低。而古代的技术对于打断骨头重新衔接来说，麻沸散没有太大的用处，加上梅太妃是个娇生惯养的女子，恐怕会难以承受。凤微月想着，倒是想起了空空。当初设计的空空的时候，的确是在里面规划了一间手术室来着，只可惜空空现在还是个半成品。这边凤微月想得出神，却不知道他的一系列小动作全输入了墨玉牙的眼。墨玉牙想到他那一身莫名其妙来的医术，整个人有种说不清道不明的感觉。在凤微月给梅太妃捏腿的空档里，墨玉牙去了一趟书房。陪臣，你说那日那个姓叶的老者使的是行云宗的功法？墨玉牙侧眸看向陪臣。陪臣点头，那老头身手不凡，且的确用的是行云宗的武功，而且身形也和行云宗失踪了半年的独孤掌门很像。墨玉牙手指轻轻地敲击着桌面，
想起第一次看见叶老头时，便是和凤微月在大街上聊了许久。行云宗掌门，叶老头，这两人既有关联，那么有些事情倒也不是说不通。而此时凉亭内，梅太妃看着凤微月给自己捏腿，叹了一口气，想起了一些伤心的往事。微月，你会跳舞吗？第81章，是人是鬼都能做菜了。跳舞，凤微月倒是会那么一丢丢，但是现在怎么能说自己会呢？臣女四肢不太协调，所以并不会跳舞呢。凤微月垂眸自嘲地笑了笑。梅太妃轻轻地叹了口气，那真是太可惜了。哀家从前是最喜欢跳舞的，只是现在再也不能跳了。当年她便是因为一段惊艳天下的梅花舞，才被皇上看中，一路从梅贵人晋升为了梅妃。只是现在，对于再也不能跳舞的她来说，梅这个字何尝不是一种讽刺？凤微月不知道梅太妃身上究竟发生了什么，但眼下见梅太妃露出悲戚的神色，也有些于心不忍，不禁安慰道：或许有一天奇迹会发生，到时候太妃娘娘就可以重新起舞了。奇迹？梅太妃盼了这个奇迹，盼了足足20年，这辈子只能认命了。哀家听你的，等着有一天奇迹发生。梅太妃越看凤微月越喜欢，浑身上下藏不住对凤微月的喜欢之意。而这时，空空的声音在凤微月耳边响起：任务完成，得200积分。一听这个，凤微月变戏法的从衣袖里拿了一副娱乐模式的飞行棋出来。太妃娘娘，我们来玩这个吧。这是什么？梅太妃一脸好奇。这是飞行棋，转动骰子，上面说走几步我们就走几步。然后凤微月讲了一下飞行棋的玩法，然后又指着棋面上的一些惩罚和奖励。如果正好走到这里，那可就要按他说的倒退3步哦。如果是这个，那就可以再往前走2步。最后输的呢，这里有一些小卡片，上面写着惩罚，输了的人就要抽一张做惩罚哦。听到这个玩法，梅太妃不禁觉得很有意思。来，我们玩一把。梅太妃说。好咧。两个人很快就进入了状态，你一步我一步的，没有拉开太大的距离。梅太妃平时玩惯了围棋，突然换了一种玩法，觉得特别的新鲜有趣。哈哈，哀家可以前进3步。微月，哀家超过你了。而此时凤微月又投到了一个倒退6步，两人的距离一下子就拉开。墨玉牙来的时候，两人都没有发现他走近，看着那5颜6色的棋盘和玩法，倒也没觉得有多意外，似乎已经习惯凤微月老是拿出一些稀奇古怪的东西。最后梅太妃最先走完了步数，按照游戏规则，凤微月则要抽一张卡片接受惩罚。来吧，微月，选一张。梅太妃心情大好，示意凤微月选一张。凤微月看了眼，选择了最中间的一张。一摊开，惩罚岛也算温柔，写着做一道拿手菜。做菜啊，正好也快到午膳时间了。微月，你快去准备一下吧。用完午膳，我们继续玩。梅太妃玩的正在兴头上，吩咐香兰快带凤微月去厨房。凤微月愿赌服输，跟着香兰去了厨房。到了厨房，凤微月有些的头大了。她对于厨艺目前只处在番茄炒鸡蛋、鸡蛋炒西红柿的阶段，其他的菜她真是一样也没做过。不过今天说什么也不能让人小瞧了，是不是？最后凤微月目光锁定在一盘生的排骨上面，那就来个糖醋排骨吧。凤微月卷起袖子，二话不说开始处理排骨。不到1个时辰后，凤微月的拿手菜黑椒小排骨被端上了桌，还被放在了最中间的位置。看着那盘小排骨围在一众精美佳肴的中间，凤微月莫名有些底气不足。刚刚不小心火大了，看起来焦了一些，不过应该能吃吧。哇，微月做的菜好香啊！梅太妃很给面子的夸赞一声。凤微月勾唇，朝梅太妃头去一抹感激的笑容。而后梅太妃朝墨玉牙抬了抬下巴，示意他快点尝尝凤微月的手艺。这臭小子真是有福气，媳妇儿还没过门呢，就能吃到媳妇儿亲手做的菜。墨玉牙皱了皱眉，有些的头疼起来，但还是拿起筷子，面无表情的夹了一小块排骨，慢条斯理的吃了一口。这年头是人是鬼都能做菜了。凤微月一脸期待的等着墨玉牙的反应，再见墨玉牙吃了后，忍不住问道：荣王殿下，好吃吗？墨玉牙斜睨他一眼，嗯了一声。真的啊？凤微月有些难以置信，于是拿起筷子夹了一大块吃了起来。当尝到一股浓烈的焦苦酸味后，凤微月差点没当场哭出来。很好吃对吧？墨玉牙语染一丝兴味。凤微月努力挤出一抹笑来，点点头。墨玉牙都说好吃了，他还能说什么？难道质疑墨玉牙的口味吗？那不是找死吗？那你把这一盘都吃了吧，别浪费。墨玉牙说完，那盘焦黑小排骨已经递到了凤微月的面前。凤微月，你想要我命就直说，别玩阴的。真这么好吃啊？哀家也来试试。
梅太妃忍不住准备也尝一块，筷子刚出就被莫玉牙伸手挡住。他爱吃排骨，你别和他抢。听闻，梅太妃顿时觉得自己不懂事了，连忙点头，是哀家鲁莽了。说罢，又给莫玉牙投去一个夸赞的眼神。臭小子终于知道心疼人家姑娘了，这样多好啊！最后在莫玉牙和梅太妃的目光注视下，凤微月硬着头皮吃了2口后，眼中噙着泪。荣王殿下，太妃娘娘，臣女忘记了，今日是初8，是臣女每个月吃素的日子，臣女不能再吃肉了。说完，凤微月痛苦地捂着脸，一副犯了斋戒的委屈样。那就不吃了，喝点豆腐汤吧。梅太妃一脸疼惜地看着凤微月，凤微月感动地点了点头。莫玉牙这个坏蛋，等他下次给他施针解毒的时候，一定要多扎他几针，方能解心头之恨。用完午膳后，凤微月什么心情也没有了，向梅太妃提出告辞。可梅太妃却说什么也拉着他，不让他走。哀家刚玩上瘾，你可不能就这么走了。难道说你讨厌哀家吗？不是，臣女怎么会讨厌您呢？凤微月连忙解释。那你就陪哀家再玩一会儿吧。哦对了，玉牙习惯每日午后喝一杯清露茶，你先去帮他泡了送去吧。梅太妃又撺掇凤微月去泡茶。第82章，凤微月还真是吃锅忘盆。凤微月面露难色，启禀太妃娘娘，臣女不会泡清露茶。没事的，你去茶房找个丫鬟帮你泡，然后端去给玉牙就好了，可别浪费这个好机会了。梅太妃朝凤微月眨了眨眼。凤微月，好机会？她为什么没看出来这是个好机会啊？可梅太妃都这么说了，她也不好再拒绝，磨磨蹭蹭的去了茶房。到了茶房里，凤微月就看到一个穿着黑色劲装、梳着利落马尾的女人站在那里，低头专注的泡着茶。听到有人来了后，黑衣女子侧眸看了一眼，当见到是凤微月后，眼露一丝警惕。你来做什么？凤微月感觉到了扑面而来的敌意。太妃娘娘让我来端茶给荣王殿下。凤微月说道。一听这个，黑衣女子立即上前一步，伸手挡了挡凤微月。不行，王爷的东西你不可近身。行吧。凤微月本就是个外人，这荣王府的每件事情怕是都由专人负责。正当凤微月回身准备出茶房时，裴晨走了进来，见到了凤微月，也是一怔，而后往黑衣女子先看了过去。千宁，王爷的茶呢？这就来。叫千宁的黑衣女子见到裴晨后，语气才缓和一些，而后将泡好的茶水端在一个托盘里，经过凤微月的身旁时，对着裴晨说，记得看好他，可别又偷偷下毒了。凤微月觉得这个又字用得妙得很啊，难怪对他敌意那么大，感情是怕他来下毒的。好吧，谁让原主那柄淬了毒的短刀现在还落在莫玉牙的手里呢？莫玉牙手下的人防着他也是应该的。千宁端着茶水离开后，剩凤微月和裴晨在茶房里大眼瞪小眼。裴晨对凤微月一直以来都是不喜加厌恶的，特别是上次输给凤微月后，心里更是觉得不服气，但碍于这个女人最近和王爷又牵扯上了关系，他在厌恶这个人也不能表现出来，还得客客气气的。凤小姐，要喝茶吗？裴晨找不出话题，随口问了一句。凤微月摆手，不喝，谢谢。说完，凤微月出了茶房。重新来到华阴阁的时候，梅太妃还在等她。凤微月走近后，觉得积分任务也完成了，没什么理由继续留在这里了，于是道：太妃娘娘，臣女还有一些事情，就先告辞了。不会吧，哀家还想和你一起下棋呢，你要是走了，哀家得多无聊啊。梅太妃拉着凤微月的手，说什么也不让凤微月走。凤微月挤出一抹笑来，臣女早上出门前答应了下午陪外祖母的，所以微月真是个孝顺的好孩子。梅太妃听她这么一说，也不好继续强留她了，越看这个儿媳妇儿越觉得顺眼，于是在抓着凤微月的手时，将手腕上的一个玉镯取了下来，戴在了凤微月的手腕上。太妃娘娘，这是。凤微月看着手腕上多了个成色不菲的玉镯，有些错愕。梅太妃笑着朝她眨了眨眼，这是哀家送你的，记得每天都带着哦。这太贵重了，臣女。没事，带着吧。你要是不带，哀家可要生气了。梅太妃说着，故意板着脸吓唬凤微月。凤微月咽了咽口水，弱弱的收下了这个玉镯。哎，你这根链子看起来很别致。梅太妃这才注意到凤微月的手腕上还有一根银色的细链，链子上还悬挂着一颗小巧的粉色水晶珠，光泽夺目，款式看起来很是新颖。凤微月见梅太妃看见了空间手链，下意识的缩了缩手。这根链子是臣女自己做的，太妃娘娘喜欢的话，我这里还有一些。真的吗？梅太妃很喜欢这种好看的小饰品。凤微月点头，又从空间里换了几根差不多款式的手链。幸好空空虽然不完善，可这个商铺系统里的东西还是很齐全的。现代工艺制成的这些手链虽然没那么贵重，但胜在款式新颖。送了梅太妃几根手链后，凤微月就离开了荣王府。
出荣王府大门时，那些个守门侍卫一个个都热情地和他打招呼，和来时形成了鲜明的对比。凤微月踏下台阶时，面前恰好有一顶软轿路过。柳芳妇坐在软轿内，从软轿的窗帘里见到凤微月后，眼露惊诧，又仔细看了眼，发现的确是凤微月没错。而后又往荣王府的匾额看了眼，也确定是荣王府。这是怎么回事？凤微月怎么从荣王府出来的？不对，一定是他想进荣王府，然后吃了闭门羹才是。说罢，柳芳妇见到那些个守门侍卫脸上都带着笑容，心想凤微月刚刚一定是被嘲笑了一通，这些人才这么看他的。顿时不禁冷笑一声，自言自语的道：这凤微月还真是吃锅忘盆，一边言其一边荣王殿下的。想到上次在宴会输给了凤微月，柳芳妇正愁这口恶气没地方出。细蕊，奴婢在。将凤微月在荣王府吃了闭门羹一事好好的对外说一说，尤其是一定要传到言其的耳朵里。是，小姐。这边凤微月正往回学士府的路上走着，却不想已经被人给算计上了。回到学士府的时候，里面正吵吵闹闹的。我不走，为什么要把本少爷送走？白令浩此时躺在一个担架上，被2名护卫抬着往后门的方向走。一旁学士府的管家跟在身边，嘴里说着：三少爷你别吵了，孟夫人已经被送去安堂思过了，老爷现在把你送走也是为了你好，谁能保证荣王殿下万一突然想起这事来找你麻烦呢？一定是凤微月这个小贱人，老子一定要宰了他！白令浩歇斯底里的大喊了起来。凤微月冷不丁的勾唇一笑：我来了，你宰吧。白令浩听到凤微月的声音，立即闭上了嘴，歪头眼睛一闭，装死起来。凤微月哼唧一声，去了白氏的院子。院子里，白氏正在收拾东西，见到凤微月回来了，朝他道：回来的正好，收拾一下东西，咱们也该回府了。听到要回太傅府了，凤微月竟有些的不舍，但也毕竟住了好几天了，不能总留在这里。而且这些天他们不在，太傅府也不知道成什么样了。母亲，你别动了，我来帮你收拾。第83章，索性也不装小白兔了。第二天一早，凤微月和白氏在学士府用完早膳后，便坐上马车回太傅府。半路经过大街上时，就听见百姓们嘴里在议论着：哟，这不是太傅府的马车，听说昨天这凤微月又去荣王府了，但是连门都没进就被轰出来了。可不是呗，上回我就听说他差点被凤太傅打死，这才几天啊，又去找荣王殿下了。这姑娘脸皮大概是应北朝第一后啊，真是可惜那严家公子了。本来听说他们好事将近了，荣王殿下对他算是厚道了，只可惜此女太过花痴，谁都劝不住啊。哈哈，不知道他怎么想的，他做的这些事情我都替他害臊。听到这些谈论声，凤微月眉心一抽一抽的。什么鬼？他怎么就被轰出来了？车厢内，白氏也听到了这些话，面色顿时沉了下来，看向了身边的凤微月。凤微月注意到了白氏的眼神，短短一刻，眼内已经布满了失望之色。月儿，你昨日出府了这么久，是去荣王府了？白氏强压着心头的怒意，第一次有种此女不争的感觉。凤微月看向白氏，张口解释：我的确去了荣王府，但我没有被赶出来。说完，又简单的说了一下因为那套琥珀首饰，所以要分1半银子给莫玉牙的事情。可白氏还是一脸的不信，荣王殿下怎会看得上区区500两银子？月儿，娘求求你了，放弃荣王殿下吧。白氏的语气内带上了一丝的恳求。凤微月见连白氏都不信他，心里也是有几分难过的，索性也不解释了，反正清者自清，多说无益。母女俩一直沉默到马车停在了太傅府的门口。下了马车后，白氏由春华扶着，径直往太傅府内走去。凤微月闷不吭声地跟在后面。两人经过后院的时候，就见安氏站在那里一片兰花丛边，伸手指着几个小丫鬟：你们几个把这些花都铲了，改成牡丹花，越鲜艳越好，本夫人喜欢。小丫鬟们一听还有些犹豫，其中一个说：可是这兰花是夫人最喜欢的。闻言，平儿适时上前，不屑地出声：怎么，安姨娘的话不管用了吗？凤微月和白氏看着这一幕，凤微月能感觉到白氏已经气得浑身发抖起来。这兰花倒是其次，主要的是安氏身为一个侍妾，今日竟然身穿了一件正红色的锦裙，而正红只有原配才能穿的。凤微月心中不禁冷笑，看来这几天安氏过得很滋润啊。而这时，也有小丫鬟看见了凤微月和白氏，朝凤微月和白氏行礼。安氏回过身来，见到两人后，倒也不慌，唇角溢出一抹讥诮的笑来。原来是夫人和大小姐回来了，怎么也不提前说一声呢？我好让人准备迎接。凤微月见安氏又摆出一副夫人的架势，浅浅一笑：安姨娘今日格外明艳动人啊。说完，目光落在了安氏的红色锦裙上。安氏注意到了凤微月的目光，低头看了眼自己的衣服，笑道：好看吗？今早老爷看见了，也夸了我一番呢。言下之意，
他穿红色是凤太傅默认的。白氏听到这话，一刹那觉得有一阵天旋地转，险些要站不住脚。凤太傅这举动无疑是在打他这个发妻的脸。白氏如今还在为他继续生儿育女，凤太傅怎可如此对他？走吧，我有些头晕。白氏实在看不过去了，对着凤微月说。这边白氏能忍，凤微月可就不能忍了。这贱人越忍则越贱，不教训一顿是永远不知道老实的。见白氏要走了，安氏的脸上流露出一抹胜利者的姿态，连再看白氏一眼都懒，直接回过身指着那片兰花，你们。而在他话还没说完整时，一只手忽然扯住了他的后领，用力的一拽，生生将他外面披着的这件的红色锦裙给扯了下来。而后又听见撕拉的一声，那件工艺精湛的红色锦裙刹那间已经被撕成两半。安氏惊恐的一回头，就见凤微月两只手都拿着他的衣服，在触及到他的目光后，又用那衣服擦了擦手，然后随手一扔，仿佛在扔一个垃圾似的。凤微月，你！安氏外衣被扯下，这会儿只穿着里衣，一脸震惊地看着凤微月。凤微月下巴微微一抬，不好意思，刚刚手滑了一下。大小姐，你实在可恶，连老爷都默许我穿红衣，你凭什么不许我穿？安氏恶狠狠地瞪着凤微月，连装都懒得装了。父亲年纪大了糊涂，我不能跟着一起啊。再说了，你一个小妾穿着红衣招摇过市的，你究竟在打谁的脸呢？凤微月眸子一眯，阴恻恻地盯着安氏看着。安氏被他这话堵得哑口无言，他怎么也没想到凤微月今日竟然如此猖狂。另一旁白氏也没想到凤微月竟然会做出这样的举动，莫名的心头又是一热。还有这片兰花丛，今日谁敢动一下，本小姐就剁了他手指。凤微月见才离开几日，这些人就敢如此不把白氏放在眼里，索性也不装小白兔了，该凶的时候就得凶一凶，不然一个个的还真当他们好欺负了吗？几个小丫鬟被凤微月看了一眼，一个个腿都忍不住打站起来。怎么回事？大小姐今天变得好可怕啊，那眼神好像要吃人似的。而这时安氏忽然发出了一阵惊天的哭喊声，朝着后院的入口跑去。老爷，大小姐欺人太甚，你可要为妾身做主啊。凤太傅刚下朝回来，准备换下官服时，就见安氏衣衫不整的朝他跑过来，顿时脸色一沉，低吼一句，怎么回事？穿成这样真是不像话。老爷，妾身实在委屈，大小姐说看不惯妾身穿的那件锦裙，硬生生的把妾身的衣服给撕了，妾身好歹也侍奉了老爷10几年，这下实在没脸了。安氏哭得泪水连连，躲在凤太傅的怀里不肯出来。空气中飘来一阵阵若有似无的香味，凤太傅眉眼一横，朝凤微月看去，凤微月，你越发放肆了。凤微月看着怒火中烧的凤太傅，却是抿唇一笑，那么敢问父亲，安姨娘穿着一身正红，又吩咐府中丫鬟铲除我母亲最爱的兰花，是何意呢？第84章，他还在荣王府吃了饭呢。安氏却抢先出声，妾身是看府里的兰花有些年头了，想给府里换一种新景象，并无意冒犯姐姐，可大小姐却揪着妾身不肯放。凤太傅沉着脸，不悦地看向凤微月，就算你安姨娘再不该，你也不能当众撕了她的衣服，你这无疑是在打我的脸。凤微月，你简直就是个混账！见凤太傅不分青红皂白，一心站在安氏那边，凤微月面色平淡地说，自古以来宫里除了皇后，其余嫔妃都不得穿正红色，怎么父亲你就能容许一个侍妾穿着红衣四处招摇？还是说在你心里我母亲已经不存在了？凤微月意味深长的一笑。凤太傅喉口一梗，竟被堵得无言。安氏今日也觉得十分惊奇，这凤微月不过是去了白府几日，怎地变得如此伶牙俐齿，连凤太傅都不放在眼里了。白氏站在一旁看着凤太傅护着安氏的场景，心中泛起一层的冷意，说不难过是假的。他也恨自己此刻的懦弱，一个母亲竟然还要自己的女儿来帮自己讨个公道。月儿，别说了，我们走。白氏不愿在这些事情继续纠缠下去，对他来说已经没有意义了。凤太傅的心不在他身上，他死死地挂着一个正妻的名义，又能如何？或许这些年若不是他是白府的嫡女，恐怕安氏早就被扶成平妻了。母亲，不行，这事儿不解决不能走。凤微月却觉得这事情必须要说清楚的好。说完又看向凤太傅，父亲，只要你今日对我母亲表个态就可。这是你和为父说话的态度吗？凤太傅觉得自己的威严又一次受到了挑战。大小姐不过是件衣服而已，你又何苦如此咄咄逼人？安氏也适时出声，此刻的心中却是无比的畅快。凤微月最好今日闹得越大越好。以他了解的凤太傅，性格古板，但却十分的倔强，是怎么也不会容许一个女儿这般威胁他的。凤微月，你可真是自找死路！我今日就咄咄逼人，怎么了？
凤微月今日敢这般顶撞凤太傅，无疑也是对安氏背地里做的那些事有了把柄。安氏身上那淡淡的异香，别人察觉不出什么，他一个医生怎会感觉不到？安氏自作聪明，用异香迷惑凤太傅，重新获宠，就以为可以瞒过所有人了吗？而凤太傅也怕是被异香蛊惑的，失了些许的心智。凤太傅此时稍稍恢复了些许理智，往白氏看了一眼，见到白氏隆起的腹部后，发觉这件事情似乎是做得过火了一些。原本想着白氏不在府里，安氏喜欢这件红衣，穿了便穿了，没想到惹来了麻烦。可凤微月对他的态度，他实在有些忍受不了。凤微月注意到了凤太傅神情的松动，主动给了一个台阶。父亲，女儿今日也是气急，并非要这般忤逆你。你说我和母亲刚回府，就见安姨娘穿着正红不说，还要拔了母亲最爱的兰花，你说我们能不多想吗？再说了，万一府里要是来了个访客，你让别人怎么想？万一这事儿再传出去，你想想别人会怎么笑话咱们？闻言，凤太傅脸色也稍稍缓和几分，听了这话，感觉凤微月如此生气也不无道理，于是偏眸朝着安氏看了过去。你喜欢穿红衣可以，但以后还是别穿着出门了。安氏气得咬唇，但还是没表现出来，轻轻的点了点头。该死的，这小贱人三言两语就把凤太傅给糊弄过去了。凤微月瞟了眼一脸不甘心的安氏，哼了一声，扶着白氏就准备要走。刚走一步，凤太傅忽然想起一事，脸色又是一沉。你给我等等。怎么了？凤微月问。你昨日又去荣王府了是不是？你之前是怎么跟我保证的？没想到你还是这般死不悔改，如今大街小巷又全部在嘲笑我们太傅府。凤微月，最给太傅府丢脸的人不是别人，是你。凤太傅今日上朝来回的路上，都在听百姓议论此事。一回府，听说凤微月回来了，便准备去找凤微月，没想到被安氏这边的事情给耽搁了。这会儿突然想起来，又是一肚子的怨火。安氏一听这话，顿时乐了，都顾不上去穿一件外衫，就这么站在凤太傅的旁边，看着好戏。上回凤微月差点要被凤太傅打死，还是白氏求的情，这回他倒要看看凤微月还有什么法子。凤微月真的快无语了，也不知道是哪个死奇葩传出来的谣言，他怎么就被轰出来了？他不仅没被轰出来，还在荣王府吃了饭呢。父亲问这话之前，不如先去查证一番。女儿既然和你保证过，不再去骚扰荣王殿下，那自然是说到做到。凤微月一本正经地说。那你没去荣王府？凤太傅面露狐疑。凤微月眉眼一挑，我去了，不过是荣王殿下叫我去的，你不信可以去问他。安氏终于在听到这句话后，扑哧一声笑了出来。大小姐，你现在谎话说得越来越高明了，你明知老爷不会去问这么丢人现眼的事情。安氏原本的阴霾的心情一下子就放了晴。凤微月真是太能折腾了，每次还都把自己给折腾进去了。是不是谎话，随便找一个荣王府守门侍卫问问就知道了，或者你去问问梅太妃，我昨天还碰见她了。凤微月又把梅太妃搬了出来。见凤微月这次说的这么笃定，凤太傅一时难辨真假，但一听凤微月真的去了荣王府，心中又是一阵的惆怅。看来他对荣王殿下还是没有放下。不行，这么下去，万一哪日荣王殿下动了杀机，整个太傅府恐怕都要跟着陪葬。最后凤太傅当场做了个决定，你与严琦相处也好几日了，既然处得来，那么你们的婚事也该定下了。明日我便会与严尚书商议你们的婚事。凤微月，你他妈这招够狠，我不嫁。第85章无冤无仇，干嘛打人？凤微月一脸果断地说。虽然他对严琦的印象还不错，但却万般不到可以谈婚论嫁的地步，这可由不得你。等我和严尚书商定过后，便去宫中请旨赐婚。凤太傅一脸怒容地说道。朝中一品大员的千金成婚，都是要经过皇上同意的，才可下旨赐婚，再择日完婚。凤太傅说完，不等凤微月再说什么，拂袖离去。凤微月站在原地，眉头紧锁，跟着白氏先回到了翠竹院后。白氏见凤微月一脸不高兴，叹了口气，拉着凤微月的手说，月儿，你也别太难过，严琦那孩子我看着还不错，对你倒也真心，嫁给他你未必过得不幸福。凤微月垂眸，可饶是如此，一段姻缘也不该如此草率。白氏又是一声叹息。回到了霁月阁，凤微月没什么心情，索性换了件看起来轻便的男装，出了府，去了叶老头那里。进店的时候，凤微月发现店门口排着长队，见到了凤微月后，叶老头稍稍抽了身，跑了过来。我说，你可算来了，怎么那么多人？凤微月有些的诧异，这不是前不久陈记面馆那事情闹完后，很多人都知道了咱家这店，加上每日限购，每天一大早就有一群人排队购买，店里都快忙不过来了。叶老头说。听到这话，凤微月有些的惊奇，那这几天赚了不少吧？也就15两银子，咱们卖的太便宜了，加上货又不多，卖不了多少，
不过这店面租金倒是能回本。叶老头把店里的情况说了一遍，说完又拿了8两银子出来，递给凤微月。凤微月看到银子，美滋滋的收下。对了，店里实在没货了，估计今天卖完就没了。你那里还有多少积分？叶老头问起积分。说起积分，凤微月也有些的犯愁。前面做了2个任务，赚了400积分，但原先也没多少了，加上又换取了一些小玩意儿，现在一共就406积分。而这些积分里，260积分是留给莫玉牙的，也就100多吧。凤微月如实说。叶老头一听，一拍脑门，那完了，咱们这店得歇业了。空空不是每3天刷新一次积分规则吗？赶紧做点任务吧。叶老头催促道。凤微月点点头，用意念潜进空间里查看最近的积分任务。任务1，给宝宝狠狠地揪柳芳妇的头发，把她揪哭，得200积分。任务2，把柳芳妇的嘴用胶带粘起来，得300积分。任务3，当街暴打柳芳妇，让她哭得跪地求饶，得500积分。凤微月听完这些任务，眉头紧紧地皱起，问道：柳芳妇怎么惹你了？多大仇多大怨，要把人家打成这样啊？这个就过分了。不过这积分值也太高了吧，加起来都1000积分了。只是这无冤无仇，干嘛打人？不行不行！凤微月决定放弃这个任务。空空傲娇地哼了一声，爱做不做，又不是我求你。怎么样怎么样？空空说了啥？叶老头见他表情不对，连忙凑过来问道。凤微月把空空说的任务说了一遍。听完，叶老头也是连连摆手，这不可这不可，咱们又不是土匪，怎么能这么欺负一个弱女子呢？就是啊，凤微月附和道。而就在这时，有2个排队的百姓聊了开来。哎，你拿到柳小姐给的银子了吧？整整1两银子啊，太赚了。可不是呗，他让我们去散布凤微月和荣王殿下的谣言，就给我们1天1两银子，这可比打工舒服多了。那是，我今天在街上转悠了一圈，效果还挺好，都在嘲笑凤微月呢。一旁，叶老头和凤微月默默地对视了一眼，而后叶老头就见凤微月身形一闪，直接消失在了店铺的门口。叶老头急忙追在后面，边追边喊：哎呦喂，姑奶奶你悠着点啊，别把人给打成肉饼了。凤微月哪里听得进去，他就说：空空怎么突然和柳芳妇过不去了？感情是在给他的亲亲小主人报仇？这个该死的柳芳妇，往日无怨近日无仇的，竟然敢散布他的谣言，还特么害得凤太傅当了真，要把她嫁给延启。凤微月来到大街上时，好巧不巧的在一家胭脂铺的门口看见了柳芳妇，随即脚步一顿，抄起旁边摊位上的一个戴着黑纱的斗笠，戴在了头上，扔下了一锭银子后，朝着柳芳妇奔去。这边柳芳妇还在与林妙华等人聊天买胭脂，说到正欢笑时，后脑勺的头发冷不丁被人狠狠地揪住，紧接着整个人被拖出了胭脂铺，拉到了大街上。啊！柳芳妇吓得尖声叫了起来，一抬眼对上的是一个头戴黑纱斗笠的男子，随即只见这男子狠狠地揪着她的头发，一下又一下，疼得她当场眼泪都掉了下来。柳芳妇带出门的几个随从见到这一幕，纷纷扑了上来，可刚跑2下，又跑来一个戴着黑纱斗笠的老头，把他们全部打倒了。柳芳妇就这样被人按在大街上，不停地扯着头发。围观的百姓渐渐多了起来，谁也没想到会有人当街对丞相府的千金行凶。弟弟，揪头发任务完成，得200积分。听到这个任务完成，凤微月又从空间里换了一卷胶带出来，猛地一撕，贴在了柳芳妇的嘴上，围着脑袋缠了一圈又一圈。你妹的长舌妇，我叫你散布谣言，我叫你在背后逼逼叨叨的。弟弟，馋嘴巴任务完成，给300积分。听这个任务又完成了，凤微月掰了掰指关节，做了个热身运动，准备迎接最后一个任务。砰！凤微月一脚踹在柳芳妇的屁股上，柳芳妇摔了个大跟斗，连带嘴上的胶带都冲破，趴在地上哭了起来。你是谁？你究竟想干嘛？看着满大街围观的百姓，柳芳妇脸色惨白，觉得这辈子的脸都丢尽了。该死的，这个人到底是谁？怎么会对自己有这么大的敌意？一旁林妙华等人也都是吓傻了，眼前这人可是柳芳妇啊，丞相府的嫡女，竟然有人敢当街暴打柳芳妇，难不成是丞相府的仇家？这边看着，只见柳芳妇又被踢了一脚，抛物线似的飞向一个卖羊皮的摊位，随后整个人倒在一堆羊皮里，爬都爬不起来。叶老头看着这一幕，无奈的扶了扶额，凑近凤微月：小姑奶奶，过了呀，差不多得了，别把人给打死了。柳芳妇作为一个娇生惯养的千金，何时遭过这种罪？当场眼泪掉个不停，求你饶了我吧，我不知道究竟哪里得罪你了。弟弟，任务3完成，得500积分。听到这声音，凤微月朝叶老头打了个响指，两人一个飞身离开了案发现场。而此时，一群收到风声的官兵跑了过来，大理寺的人来了，谁在当街行凶？第86章，
这就脑补了一出爱恨情仇。大街上此时闹哄哄，乱成一团。柳芳妇还躺在地上，爬都爬不起来。见到大理寺的人来了，才颤悠悠地说：“去，把我爹请来，我要让我爹给我做主。”究竟发生了何事？为首的官兵李秋看向柳芳妇，柳芳妇不愿再回想刚才发生的事情，加上浑身都疼，疼得再也说不出话来。林妙华适时上前扶了一把柳芳妇，而后对着李秋道：“刚刚柳小姐与我们正在胭脂铺里买胭脂，不知怎的，突然冲进来一名男子，揪着柳小姐的头发，二话不说对着柳小姐一顿毒打。不过那男子和一个老头现在已经跑了，他们还会很厉害的轻功。”“是啊是啊，快吓死我们了，也不知道是谁如此猖狂，敢当街行凶。”另一名千金捂着心口害怕的道。李秋一听这话，连忙对着身后的官兵说：“即刻封锁城中各个出入口，见到可疑男子尽快扣下，押去大理寺。”“是。”“来人，先送柳小姐回府医治。”说完，又有2名官兵上前，拿着一个担架，抬着柳芳妇回了府。柳芳妇察觉到自己像个死尸一样在大街上被抬回去，生气的头一歪，晕了过去。此时忘忧阁2楼，莫玉牙正静坐在雅间内品茗看书，时不时听到楼下不远处传来阵阵吵杂声，不禁抬眸往站在窗边的裴晨看去。“何事如此吵闹？”莫玉牙淡淡问道。刚刚目睹了全程经过的裴晨，此刻嘴角都忍不住在抽搐，回身看向莫玉牙，回禀殿下，刚刚凤小姐当街把丞相府柳小姐给打了。虽然凤微月穿着男装，可他认出了旁边那个是叶老头，以此推断，另一个人应该就是凤微月，何况身形也很相似，打人的手法更像。莫玉牙眸子一掀，似是觉得有些不可思议，不过又觉得好像没什么问题，这的确像是凤微月能干出的事情。凤小姐打完人就跑了，现在惊动了大理寺的人，正在全城搜捕，柳小姐被打得抬回丞相府了。裴晨又说了一下情况。莫玉牙嗯了一声，靠在椅背上，漫不经心的又问了一句：“他俩有什么过节吗？只怕是和今早的传闻有关。”裴晨道。莫玉牙眉梢微微一挑。裴晨如实说，今早不知怎的，大街小巷都在流传昨日凤小姐来荣王府时，连门都没进就被轰了出去。后来属下觉得事情有点蹊跷，就让千宁去调查了一番。千宁说此事大约和丞相府有些联系，不过具体还没查到。或许凤小姐是先一步查到了此事，才做出当街暴打柳小姐一事。裴晨觉得只有这个可能了。莫玉牙一双幽眸深如寒潭，翻了一页书，声音低润：“打得好。裴晨，殿下你还真是一点都不怜香惜玉，亏得那柳小姐还对你一片真心。去吩咐大理寺，此案敷衍了事即可。”莫玉牙语气淡淡，仿佛在说一件极小的事情。裴晨点头。此案原本牵扯到丞相府，柳丞相必然会大动干戈，但谁让柳芳妇算计凤小姐的同时，又拉扯进了殿下，那么也怪不得殿下了。柳芳妇这顿打，说起来倒也没白挨。凤微月和叶老头回到面馆后，前进了小仓库里。进了小仓库后，凤微月用了600积分换了一些库存出来，小小的一间仓库里几乎又要堆满。今日这积分赚得痛快，只不过你打了柳芳妇，丞相府不会善罢甘休的。叶老头有些担忧地说。凤微月却是一脸无畏，没事儿，出不了什么大事。话刚落，门外传来一阵阵的响声，随后凤微月就听见有人在外面喊了一声：“大理寺奉令搜查。”听是大理寺的人来了，叶老头立即将凤微月护在身后：“我来善后，你先走。”“不用，一人做事一人当，我换回女装，他们就认不出我了。”“也对哦，那你上吧。”砰砰砰。这时仓库的门口传来了一道敲门声：“里面可有人？开门！”听是大理寺的人找过来了。凤微月和叶老头对视一眼，然后正想说什么时，门口又传来一道声音：“哦，不必了。”话落，凤微月就听见那些声音又走远了，不由得拉开门缝看了一眼，只见那些大理寺的官兵们全部撤出了店里，往外走去。怎么回事？这就走了？凤微月有些摸不着头脑。兴许是找到背锅的了。叶老头说。凤微月皱眉，那背锅侠岂不是很惨？得了，别想着别人了，你赶紧趁现在走吧。叶老头赶着凤微月走。行，那我走了。凤微月从仓库的后门离开。离开之前，为了避免麻烦，还是先换回了女装。走在大街上时，见百姓们谈论的话题全部都变成了柳芳妇被当街暴打一事。这柳小姐也不知道得罪哪个硬茬了，连丞相府都不怕。听说大理寺现在还没抓到人呢，你们说会不会是哪个相好的因爱生恨啊？你这么一说也有可能，毕竟以丞相府嫡女的身份，也不是什么男人都能嫁的，是不是？那得亏柳小姐没嫁给那个男人，刚刚那一顿打可是要下死手啊！你别逗了，我刚从丞相府路过，我听人说柳小姐虽然看起来被打得厉害，可都是一些皮肉伤，还都避开了要害。看来那小子还是爱着她的。
凤微月听得嘴角一扯，这皇城百姓的想象力还真丰富啊，这就脑补了一出爱恨情仇了。只可惜他是教训了柳芳妇出了口恶气没错，但延齐那边也不知道最终会怎么样。在回府路上，凤微月还看见了一波又一波的大理寺官兵，可看久了，凤微月觉得很奇怪，这些个官兵们看似神色匆匆，可都是假动作，好像并没有在仔细搜人。想到刚刚在仓库时的情景，凤微月不禁想，难道大理寺的人和柳芳妇也有仇？这柳芳妇整天没事在皇城晃悠着，究竟得罪了多少人啊？第87章，你干嘛一副死了爹的模样？回到太傅府用晚膳时，连喜儿他们都听说了柳芳妇被打一事，也不知道是谁胆子那么大，竟然连丞相千金都敢打。喜儿越想越觉得不可思议。紫云也在一旁说道：“大小姐，以后你出门还是小心一些吧，万一也遇到了那个疯子，那就太可怕了。”而此时，作为疯子本人，凤微月却大口大口地吃着饭菜，说了一句：“放心吧，一般疯子打不过我。”喜儿和紫云对视一眼，也没再开口了。这一晚，凤微月却是实在睡不着，甚至都在想有什么办法能够阻止凤太傅明日上朝与严尚书碰面。可思来想去，又发现此事实在躲不掉，还是盼着严琦那边能够拒绝吧。真是仇人。凤微月一直到天快亮时才迷迷糊糊地睡了过去，还是喜儿后来敲门吵醒了她。小姐，老爷来了。听到这话，凤微月睁开了眼，连忙起身洗漱。霁月阁院子里，凤太傅见凤微月睡到这个时辰才起，眉眼内露出不悦，怎么回事？50都过了，你还在睡，像什么样子？昨晚没睡着。凤微月随意的一说。听闻这话，凤太傅也不多说什么，看着凤微月，魏父已和严尚书提起你与严琦的婚事，严尚书那里没什么意见。早朝后，魏父与严尚书见了皇上，这赐婚的圣旨不日就会下来，你且随时等着吧。这段时间里，记得和徐嬷嬷好好学学规矩，嫁到尚书府后，莫要丢太傅府的脸面，往后也不可太任性，好好相夫教子，安稳度日吧。凤微月差点一口气没提上来，这是有多着急把她嫁出去啊？这赐婚圣旨一旦下来，那就什么都不可扭转了。凤微月的脑海里已经开始规划起了好几条的逃婚路线，这鬼地方真不是人待的。你听见没有？凤太傅见他一声不吭，语气又加重了几分。听见了。凤微月懒懒地回了一句。凤太傅临走前似又想起了什么，又道一句：明日皇上以及太后等要前往天禄寺祈福，随行的还有3品以上的大臣以及家眷，你准备一下，明日一同前往。顿了顿，又说还有青允也会一同前去。知道了。凤微月说完，随后直接进了房间，砰的一声把房门给关上了。回到房间，凤微月翻出了印北朝的地图，可怎么也看不进去，最后重重的叹了口气，真坑。翌日，天禄寺上香祈福的日子，往年只有宫中女眷才会前往参与，而今年因为前太子骤逝，加上太上皇退位，因此皇帝莫竟然也一同前往，其中还包括一众亲王们，甚至还有几位公主。到达天禄寺的时候，门口已经停满了马车，凤微月身着一袭素衫，耷拉着一张脸走下了马车。白氏因为身子不便的缘故没有前往，因此太傅府只有她和凤青云2个女眷参加，而凤青允和她一向不和，下了马车后便和林妙华等人走在了一起。表姐。白继堂的声音又在一旁响起。见到了白继堂，凤微月的脸色稍稍缓和一些。嗨，表妹。表姐你怎么了呀？怎么脸色那么难看？白继堂注意到了凤微月的脸色看起来不太好。凤微月撇嘴，我父亲要逼我嫁人了，这事儿我也听说了，不过你不是正好也喜欢严琦吗？你干嘛这一脸死了爹的模样？白继堂眨巴眼睛说。凤微月，我特么倒是想死了爹，总之我还不想嫁人。凤微月叹了口气。白继堂理解他的意思，也不再说什么，拉着凤微月往前走。走吧，咱们去前面看看。凤微月点头。两人走着走着，来到了一处僻静的地方，刚走2步，就见一个凉亭里坐着4、5个男人。见到这些个男人，凤微月下意识就往回走，可却有人叫住了她：“凤小姐，白小姐。”凤微月回眸，只见一个年纪稍小的王爷叫住了他们：“见过庭王殿下。”白继堂向那人行礼。一听是庭王，凤微月回了回神，想了想，莫纯庭排行老8，年纪只比皇帝大了3岁，但辈分也大了一轮，于是也朝着庭王行了个礼。行礼时，凤微月又看见了莫玉牙。莫玉牙此刻垂眸坐在那里，眉眼淡淡，仿佛就没看见他似的。正好，也懒得客套了。凤微月，你是来找本王的六哥吗？莫纯庭往凤微月看去，一脸看好戏的模样。凤微月气得磨牙，没有，路过而已。真的吗？莫纯庭觉得凤微月的表情好玩极了，
想到上次宫宴时凤微月说的话，看来他现在是真心讨厌六哥。凤微月看着莫纯婷的表情，感觉这个八王爷怎么就和个傻白甜似的？不是真的还是煮的吗？纯婷，差不多行了。这时，一个年纪稍长的王爷的开了口，语气之中带着一丝的肃穆。听到这声音，莫纯婷立即老实了，坐了回去。凤微月往那人看了一眼，只一眼就感觉到了一股说不出的难言之感。那人面容俊美，可浑身上下透出的气息却让人感觉阴沉沉的，多看一眼都有种被毒蛇锁喉的感觉，怕是个危险的人物。那什么，我和表姐还要去求签，就先告辞了，各位王爷再见。白继堂也待不下去了，拉着凤微月就跑了。两人跑了后，三王爷莫重言眼角一挑，朝莫玉牙看去，六弟怎地对那凤小姐视若无睹？依照他最新的情报，莫玉牙近日和这凤微月可是有些交情。莫玉牙淡淡勾唇，似笑非笑，反问：不然呢？这话倒是堵得莫重言没话讲了。这一边，白继堂拉着凤微月走后，看到前面求签的地方排了长队，凤青云等一些千金，还有一些臣妇们都在那里排队。表姐，这天禄寺的签子最是灵验，咱们也去求一支吧。白继堂抓着凤微月去排队。凤微月看到那一幕，不禁想起了叶老头。叶老头虽然平日里看起来不太靠谱，但看相算卦还是会一些的。只不过不知怎地，是他和叶老头相克还是什么，这么多天叶老头唯独算不出他的卦来。凤微月想着时，已经被白继堂拉入了长长的队伍里。而此时颜齐刚从佛堂出来，就看见了凤微月。第88章施主，此为下下签。颜齐微愣了一下，正在犹豫要不要走过去时，另一道从佛堂里出来的身影却先一步走了过去。微月，梅太妃今日听说颜齐也来了天禄寺，可全程都盯着他。这会儿看见颜齐出了佛堂，也赶忙走了出来。果真一出来就见颜齐看着凤微月。这边梅太妃冷不丁一出声，吸引了所有排队求签的人。众人一见到梅太妃，纷纷下跪行礼，都免礼免礼，起来吧。梅太妃随意的摆了摆手，走到了凤微月的面前，笑呵呵的看着凤微月：微月，哀家刚刚就找了你好久，没想到你在这里呢。太妃娘娘找臣女有事吗？凤微月以为梅太妃有急事找她。梅太妃摆了摆手，倒也没事，就是今日出门身边没个说话的人，你要是不介意，今日就跟在哀家身边吧。凤微月倒是不介意，也不敢拒绝啊，人家都提出这样的要求了，她敢拒绝吗？一旁众人看着这一幕，纷纷面面相觑。梅太妃什么时候和凤微月有交集了？看起来还格外的喜爱凤微月。要知道荣王殿下整日这一副高冷脱俗的模样，有一半可是随了梅太妃。这梅太妃当年在宫中时又有个名号叫梅花仙子，梅花是指她惯爱梅花，且梅花舞又跳的惊艳世人。仙子则是因为梅太妃性格清冷，从不和宫里那些个嫔妃打交道，平时也只有宫宴等大场面才会出现。现在看来传闻有误啊。只不过这荣王殿下那么讨厌凤微月，梅太妃又看起来很喜欢凤微月似的，这是什么情况？见所有人的目光都被凤微月夺去，凤青允气的紧紧的攥着手指。凤微月刚当着府里所有人的面给安氏使了绊子，这转头又巴结上了梅太妃。只可惜，哼，他以为巴结了梅太妃，荣王殿下就会娶她吗？好在安氏让他淡定一些。这凤微月嫁给颜齐已经是板上钉钉的事情，等凤微月嫁去了尚书府，往后就可以不必忌惮她了。尚书府虽然不错，可品级还没太傅府高。凤微月下嫁不说，这颜尚书一共娶了4个，尚书府的内斗可比太傅府精彩多了。就凤微月这副傻样，嫁过去也不会有好日子过的。这边梅太妃注意到了凤微月正在排队求签，你既然要先求签的话，哀家就先去找惠安大师说几句，一会儿你来惠安大师的禅院找哀家。是，太妃娘娘。凤微月乖巧的道。乖。梅太妃说完，和海嬷嬷一起去了惠安大师那里，留下香兰在这里看着。梅太妃走后，白继堂终于忍不住拉了拉凤微月的衣袖，怎么回事呀？梅太妃好像很喜欢你的样子。梅太妃可能是怕我觊觎荣王殿下吧，平时就时不时的敲打我一下，暗示我离荣王殿下远点。凤微月悄声对着白继堂说。白继堂一听，思索了一下后，忽然就明白了，我懂了，他这是笑里藏刀战术，万一哪天你表现出喜欢荣王殿下了，他第一个宰了你，你信不？我信。凤微月对这一点是坚信不疑的。排队排着排着，很快就轮到了前面的凤青允。见到凤青允排到了，凤微月觉得有点意思，伸长脖子往凤青允那里看去。只见凤青允从竹筒里抽出了一支签子，递给解签的道安大师。道安大师接过签子，看了眼签子的内容后，将签子摊在桌上，朝凤青允看了过去。这是一支重签。一听是重签，凤青允脸色一变，只见签子上写了一个字：
阔，不知此签是为何意？凤青允耐着性子问。道安大师缓缓出声：此阔意为宽广之意，施主心有郁结，一叶障目，视为不利。若想解眼前这困境，须得心胸开阔，福气才能自来。凤青允忽的有种头皮发麻的感觉，眼前的道安大师正看着自己，却似能看清自己的灵魂一般。最后也做不出其他反应，只得向道安大师先道谢，让下一个人来抽签。走到一旁时，凤青允下意识地看了眼凤微月，见凤微月也在看他，便又立即转过头去。心胸开阔，福气自来。笑话，她一个庶女，要是不争不抢，还会有好东西轮到她吗？凤青允和林妙华等人都求了签，但林妙华等人都是上签，唯独凤青允得了一个重签。我们走吧。一名千金说道。别啊，这不马上轮到凤微月了，我倒是想看看她能得个什么签。林妙华一副要看热闹的样子。凤青允也很是赞同，于是几人就站在树荫下等着凤微月。排队很快就到了凤微月，在凤微月走近后，道安大师朝他勾了勾唇，一双眸子视线落在凤微月的身上。施主，好久不见。好久不见。凤微月心想，我这才第一次来啊。哦不对，许是原主之前来过吧，难怪。想罢，凤微月也朝道安大师笑了笑。大师，好久不见。道安大师点了点头，便让凤微月开始抽签。凤微月看着那一桶签子，莫名有些紧张起来，随后抽了最旁边的一根，递给道安大师。道安大师看了眼签子，面色倒是平和，抬眸轻轻地说了一句：施主，此为下签。凤微月，麻烦我这只剑手哟。一旁在听到道安大师说下签后，已经有几道嗤笑声传了过来。凤微月却懒理，目光落在了签文上，是2个字：天意。见到这2个字，凤微月心间一荡，隐隐有股不好的预感起来。此为何意？凤微月问。常言道，天意不可违，违逆天意必遭天谴，顺应天意必得福报。小施主，既来之则安之，何苦还总想着要离开呢？道安大师语重心长地说。轰的一声，凤微月感觉自己的脑子炸了。莫名的，他似乎感觉到眼前这个道安大师知道他所有的一切。顺应天意，难道他要在这里待一辈子吗？凤微月双手撑在桌子上，凑近道安大师，低语一句：时空隧道呢？还有吗？道安大师看着他，轻轻的一笑，随后摇了摇头。蓦地，凤微月忽然觉得自己一直坚守的某个信念忽然就崩塌了。第89章，反正你是个没有心的坏蛋。来到这里1个多月的时间，凤微月还没有完全适应，尤其是当叶老头说或许能找到时空隧道回家后，他就一直坚信着有一天可以回家。可现在道安大师却说天意不可违。饶是凤微月平时是个再坚强的人，在这一刻却还是有些受不了。旁边一些看热闹的人在见到凤微月脸色变得煞白后，一些人开始幸灾乐祸起来。天意不可违，那不就是让他别再追龙王殿下了？看他脸都变了。本来就是他之前做的那些事那么丢人，还被龙王殿下拒绝那么多次，换我都投河自尽了。快看，他怎么一个人走了？凤微月眼下实在没什么心情了，和白继堂说了一句后，就独自一人往后山走去。走着走着，凤微月感觉到眼眶热热的，一直到了后山一块安静的地方后，凤微月紧紧地咬着唇，可眼泪还是不受控地落下。虽然感觉自己有点懦弱，可还是忍不住。另一边，几位王爷从凉亭离开后，便往前面佛堂走去。经过求签地方的时候，就听许多人在说：刚刚凤微月求了知下签，我好怕呀，我不会也抽到一个吧？别担心啊，我看林小姐他们都是上签，我们应该不会运气那么差的。不过看凤微月脸都变了，我还觉得挺好笑的。莫玉牙淡淡的瞟了眼求签的地方，眸底划过一丝异色，忽然想到刚刚经过后山时瞥见了一抹身影在那里，不由得脚步一顿。后山，凤微月坐在地上抱着双膝，还偷偷的在抹泪，心想着这回不去了，以后该怎么在这里生存？是老老实实嫁给严琦，还是躲得远远的？最后还是决定不能就这样任人摆布，既然回不去了，他也要潇潇洒洒的在这里活着，闯出自己的一片天。莫玉牙走近的时候，就见凤微月孤零零的坐在那里，睫毛上还挂着一颗又一颗的泪珠，这模样要多惹人怜爱就有多怜爱，这其中竟也包括了莫玉牙。一只下签，把你吓成这样。莫玉牙冷不丁的一出声，挑了挑眉。下签。一听这个，凤微月原本缩回去的眼泪又一颗一颗冒了出来。他也不想这样，可就是觉得自己憋屈。莫玉牙饶是见惯了大场面，但还是第一次看到一个女人在他面前伤心的哭成这样，一时间有些手足无措。虽然上次在白府也见过类似的情景，可一眼就能看出这小东西是在演戏。可是这一次似乎是真的伤心了。
没想到他天不怕地不怕，竟然会怕一只下下签。看着他满脸的泪痕，莫玉雅几次抬手，又几次悄然放下。有这么伤心？莫玉雅感觉有些头疼，因为她无法理解。凤微月撇了撇嘴，索性把矛头都对准了莫玉雅。当然，因为你非要让我送那500两，害得我被父亲误会。现在我弟要让我嫁给颜齐了，这不是好事。莫玉雅嗤笑一声，凤微月，和你说了也是白说，反正你是个没有心的坏蛋。莫玉雅又在凤微月的身边静静地站了一会儿，淡淡道：走吧，斋宴马上开始。凤微月又瞪了眼莫玉雅，这都什么时候了，还想着斋宴？果真，这个男人一听自己要嫁人了，肯定乐得找不到北，因为这样就没人再骚扰他了。只可惜他不是原主，早就不喜欢他了。何况原主也不是真心喜欢他。想到这里，凤微月莫名觉得挺爽的，伸手擦了擦眼泪，起身往斋宴厅走去。斋宴厅内此刻已经坐满了人，皇帝莫竟然和太后已经坐在了主位，其余的王爷大臣家眷们也都一一入座。但很多人也发现凤微月还没来，更主要的是莫玉雅也没来。正想着时，只见凤微月进了斋宴厅的门，进门时很多人注意到她眼眶红红的，下意识的都以为是下下签的缘故。而就在凤微月前脚刚进门时，莫玉雅便一起跟了进来，面无表情，看不出喜怒。这一瞬间，所有人都推翻了刚才的想法。这很明显啊，凤微月不死心，又去勾搭荣王殿下了，然后被狠狠的教训哭了。凤太傅看着这一幕，顿时怒不可遏，可碍于这么多人在场，不好发作。梅太妃的脸色也不太好看，不悦的瞪着莫玉雅，这臭小子就知道欺负微月，看来还是太闲了。等回去后，一定要让这臭小子抄写100遍，不，抄写1000遍疼爱媳妇法则。皇帝等人对莫玉雅和凤微月的事情也略有耳闻，虽然凤微月来迟了，可却也不好说什么。斋宴正式开始，吃饭时看着这一桌子素菜，本来就没胃口的凤微月更加没胃口了。但这么多人看着，只好随便吃2口。不远处，颜齐看着失魂落魄的凤微月，心底也划过一丝的受伤。这么久了，他还没有放下荣王殿下吗？虽然他什么都比不过荣王殿下，但他有一颗真心。一切都交给时间吧。用完斋宴后，一行人准备回城。临上马车时，凤太傅总算找到了机会，训斥了凤微月一通。你怎么回事？真是不嫌丢人！今日皇上太后都在，你还敢去找荣王殿下？你是真想把我气死啊！听着又是这套说辞，凤微月也烦躁不已，回眸看向凤太傅，你能不能每次把事情搞清楚了再来骂我？你哪只眼睛见到我去找他了？你竟然还学会顶嘴了！没想到你非但不知悔改，还变本加厉了。你给我等着，回府我定要家法伺候。凤太傅被气得浑身发抖，吹胡子瞪眼看着凤微月。凤微月冷笑，随便你。说完便坐上了马车，再也不管凤太傅。凤青允看着这一幕，忍不住偷偷一笑，随后一脸高兴地坐进了马车里。凤太傅还站在马车边上，一口气不上不下的发泄不出来。就在这时，一辆紫金檀木马车经过凤太傅的身旁停了下来，马车的窗帘掀开一角，传来一道低沉淡漠的嗓音：对他好点。凤太傅愣住了，一时没反应过来，他莫不是凤微月？可还没等他再问出什么，莫玉牙的马车已经离去，只留下凤太傅实话当场。第90章，荣王殿下是不是中邪了？回到太傅府的时候，凤微月已经卯足了一身的劲，想要和凤太傅的家法对抗。可在凤太傅下了马车，来到前厅的时候，只古怪地看了眼凤微月，然后一声不吭往后院走去。凤微月，什么情况？还打不打了？凤青允一下马车，也脚步匆匆地往前厅赶，在见到凤太傅就这么走了后，面上也流露一抹诧异。父亲这是怎么了？不是说要家法伺候吗？凤青允正想着时，凤微月偏眸看了他一眼，被这一眼看的凤青允心里一个咯噔，但还是笑了一声。姐姐今日得了个下下签，也别太难过，这人也总不能一直运气好是不是？听着这讽刺十足的话语，凤微月故作赞同的点点头，又叹了口气，咱们姐妹俩今日一个下下签，一个中签，也确实都好不到哪里去。说起自己的中签，凤青云脸色一变，哼了一声，进了后园。这一路上，凤微月已经开导自己差不多了，就连那忘忧阁隔壁的第2家店，她也已经想好要开一家什么铺子了。只是今日太晚了，明日再去找叶老头商量吧。这一天祈福祈的和闹着玩似的。晚上沐浴完后，凤微月临睡前忽然想到，明日似乎就是7日之期，按照约定，她要去荣王府给莫玉牙第1期解毒。想罢，莫名睡意来袭，凤微月难得早早睡去。第2天，凤微月是被人狠狠摇醒的，大小姐别睡了，快起来吧，宫里来人宣旨了。喜而焦急的声音在凤微月耳畔响起。
凤微月睡得迷迷糊糊的，当一听到宣旨二字时，整个人顿时清醒了几分。你说什么？宣旨？凤微月以为自己听错了。是啊，大小姐，快点起来洗漱吧，这宣旨的公公在大堂等着呢，老爷他们都到了，喜儿都快急死了。凤微月皱了皱眉，这该来的还是来了吗？没一会儿，凤微月洗漱完后，一头青丝都来不及梳理，随意的扎了个马尾，套了件素衫后就走了出去。到了大堂的时候，太傅府的人几乎都已经到齐，凤太傅、白氏、安氏以及凤青玉已经在那里跪着。见到姗姗来迟又一脸素面朝天的凤微月，凤太傅恼怒不已，嘴上却说：“怎么才来，还不快跪下听旨？”凤微月跪了下来，耷拉着脑袋，没什么心思听。一旁，安氏和凤青允对视一眼，两人的眼中都有着得意和嘲弄之色。等着凤微月嫁去严府了，就有苦头吃了。这人都到齐了吧？宣旨的公公是皇帝身边的大太监宋立，都齐了。凤太傅说。听闻，宋立点了点头，展开圣旨，朗声念道：“奉天承运，皇帝诏曰：太傅府嫡女凤微月，兰质慧心，才思敏捷。今日特赐太傅府嫡女凤微月为荣王正妃，于明年立春入荣王府完婚，钦此。”听到是赐婚的圣旨，凤太傅一脸喜色，伸手就准备要去接旨，可手刚伸出去，等等，什么玩意儿？荣王？不是延琪？宋公公，你刚刚说的是谁？嫁给谁？凤太傅觉得自己一定是老了才会出现这样的幻觉。宋立撇了撇嘴：“荣王殿下呀，今日一早，荣王殿下可是亲自入宫面见的皇上，点名要娶凤府嫡女凤微月，所以皇上才立即让咱家来宣旨的。”听到这话，在场众人一个个仿佛被天雷击中，下意识地往凤微月看去。凤微月原本还睡意惺忪，也在这一刻彻底的清醒。见这么多人看着自己，凤微月缩了缩脖子，连忙摆手，吓得磕磕巴巴的，话都说不利索。不，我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啊！一转念，内心又是一阵咆哮。莫玉牙，你一大清早的是不是疯了？解毒就解毒，你他妈娶我干什么？我刨你家祖坟了？就非得这么和我过不去吗？凤微月已经无法形容此刻的心情。原以为要嫁给严琦已经是件头疼的事情，没想到现在要嫁给莫玉牙了。老天爷，我现在反悔还来得及吗？凤小姐，接旨吧。宋丽笑眯眯地看向了凤微月，连态度都好了几分。这世上能让荣王殿下点名要娶的女子，岂是凡物？凤微月看着那卷圣旨，颤悠悠地伸出手接了过来。一卷圣旨拿在手里，凤微月感觉是她拿过最沉的东西。下意识地翻开圣旨，看了一眼剑上面明晃晃写着荣王正妃4个字后，凤微月这会儿哭也哭不出来，笑也笑不出来。她感觉末日来了。此时此刻，除了凤微月以外，凤府众人也同样没想到事情会发展成这样，但大抵都能猜到一些。凤微月一定有什么瞒着他们了。哦，对了，荣王殿下连聘礼都一并下了，此刻都在府外，咱家这就让人抬进来。众人，荣王殿下是不是中邪了？没多久，凤微月看着一屋子的聘礼，饶是从前看见银子就走不动路的他，现在看着满屋子的金银珠宝、玉器名画，却一点都高兴不起来。这是钱吗？不是他的陪葬品。最后化为一阵仰天哀嚎：“来人啊，能不能给我退回去啊？”此时，梅花林里发出了一道毁天灭地般的笑声。梅太妃一听到莫玉牙请旨要娶凤微月的消息后，一阵的狂笑，差点就岔了气，笑昏过去。还是海嬷嬷及时扶住了她。顺了几口气后，梅太妃摸了摸两边的脸颊，感觉嘴巴都快合不住了，边说还是边笑。这小子总算是开窍了，知道把微月给夺过来了。之前还嘴硬说不在乎，瞧瞧现在聘礼都急着下了。海嬷嬷看着梅太妃如此高兴，也跟着一起笑。是啊，现在殿下的婚事已定，太妃娘娘也可安心了。可不咋地，微月还答应过哀家，成婚后要生7个8个的，这样哀家以后就有事做了，每天帮他们带小孙子小孙女，多好啊！梅太妃仿佛已经看见荣王府里孩子满地跑的情景了。海嬷嬷却是偷偷替凤微月捏一把汗，这7个8个的，多少年才能生完啊？最后，海嬷嬷好心的祈祷了一下，希望凤微月可以一次性怀个8胞胎，一劳永逸。第91章，真是个没良心的小东西。凤微月没过多久便出了府，去了荣王府。他倒是要去问问莫玉牙到底玩什么花样，要是他说不出个所以然，今天一定要扎他个100针，哦不，1000针。马车经过大街上时，关于赐婚一事早已经传得沸沸扬扬了。凤微月这回是癞蛤蟆吃到了天鹅肉啊，竟然真的把荣王殿下给拿下了。我都怀疑是不是真的，可皇榜告示都贴出来了，凤微月不仅要嫁给荣王，还是正妃呢。
这荣王殿下几个月前不是还说要杀了这个花痴吗？怎么一下子转性了？听说北疆有一种蛊术可以控制神智，我猜凤微月一定给荣王殿下下蛊了。有道理，你说的太有道理了。除此之外，我想不到其他解释了。听到这些谈论声，凤微月气得牙痒痒，随手掀开马车帘子，对着外面吼了一句：“你才癞蛤蟆呢！你全家都是癞蛤蟆，还是变了异的金刚死鬼癞蛤蟆？麻蛋的，他怎么就癞蛤蟆了？靠！是墨玉牙求皇上娶她的，又不是他要上赶着嫁，气死人了！”马车停在荣王府的时候，凤微月跳下了马车，匆匆往荣王府大门走去。那些个侍卫今日见到了凤微月后，非但不拦，还弯腰朝凤微月行了个礼：“凤小姐，请走好。”凤微月连个眼神都没给他们。侍卫们，好家伙，当了荣王妃飘成这样。凤微月一进荣王府，上次那名护卫千宁就出现在他的眼前，见到凤微月后面色不善，只冷冷说了一句：“你跟我来。”凤微月跟着千宁到了华阴阁。进到华阴阁，凤微月便见墨玉牙坐在凉亭里，脸色有些的苍白，看起来不太好看。凤微月径直走了过去，站在墨玉牙的面前，腮帮子鼓鼓的瞪着他。墨玉牙感觉到扑面而来的杀气，缓缓的喝了口茶：“怎么，你不感谢本王？”“感谢。”凤微月深吸了一口气：“荣王殿下，你没事非要娶我干什么？”墨玉牙唇角罕见的勾起一抹笑来：“本王提前定了你，替你躲过婚事，你还一脸凶狠的看着本王，真是个没良心的小东西。”凤微月感觉自己捕捉到了大信息。替我躲过婚事，你究竟什么意思？这回轮到凤微月懵逼了。你若嫁作人妇，再进出本王府邸，难免惹人嫌语。你昨日不是哭着说不想嫁，那么本王就做个好人，再帮你一把。墨玉牙难得愿意开口解释这么多。凤微月眨了眨眼，细细的消化了一下墨玉牙的话后，忽然就什么都明白了，连带着一阵掩盖不住的狂喜。所以说，你并不是真心想娶我是吧？我们就是装样子的。怎么，嫁给本王你很难过？墨玉牙见他忽然高兴成这样，眉心一蹙，倒是有些不爽起来。这小东西说他没良心还真没良心。没有，我怎么会难过呢？能嫁给您这么尊贵的人，我高兴还来不及呢。凤微月连忙摆手：“墨玉牙，你可以表现得再假一点。”那些聘礼，凤微月又想到了那一屋子的金银珠宝，就这么送给他了。等事情结束，还给本王。墨玉牙漫不经心地说道。凤微月嘴角一抽：“好吧，天上果然不会掉馅饼的。”事情都说清楚了后，凤微月终于也彻底放松了下来。的确，墨玉牙这一出简直是神来之笔。他被挂在墨玉牙的名下，以后就不会再有什么乱七八糟的赐婚了。这个世界忽然又变得美好了呀！殿下，今日是我为你第一期解读，我们先开始吧。凤微月压低声音说道。墨玉牙的脸色也沉了几分，了一声。凤微月现在特别的高兴，随后又摆出一副神秘十足的样子。在解读之前，我先要给殿下吃一个好东西哦。这个东西吃完的话，会让身体变得轻松一些。墨玉牙点点头，朝他伸手。你等会儿。凤微月说着，手伸进袖子里，准备从空间里取一颗260积分的九转丹。这时，耳边响起一道机械音，滴滴，空间死机中。凤微月的笑意僵在了脸上。墨玉牙见他手伸进衣袖半天，迟迟没有掏出东西来，不动声色地打量他。最后，只见凤微月朝他挤出一抹乖巧甜美的笑容：“不好意思，我忘带了。来人，轰出去！”最后，凤微月又一次被轰出了荣王府。站在荣王府的门口，凤微月不知道是该骂自己还是该骂自己了，竟然忘记了空空就是个半吊子，没提前把九转丹给取出来。他要是墨玉牙，也肯定把他轰出来。真是做了个大死。关键是墨玉牙也没听他把话说全，这没有九转丹，他也有其他的办法可以解毒啊！真是太小瞧他了。凤微月直接回了太傅府，回到季月阁的房间后，一眼就注意到了枕头边上多了一封信函。看到这有些眼熟的信函，凤微月皱了皱眉，将信函打开。微月儿，对你的思念没有一刻停止过。今夜子时，柳树下见，子规留。又是这个宁子规，他要是不来信，他几乎快把这个人给忘记了。上次他大展身手，还没吓跑他吗？怎么又死来了？而且又写这种肉麻的情话。凤微月有些无语了，而后又发现这个季月阁现在还真是不安全，宁子规的人大白天都能潜进来，看来得想点办法了。罢了，今晚就熬到子时，看看这个宁子规又想出什么幺蛾子。凤微月将信函处理掉后，决定先补个眠。另一边，安宁院里，娘，你说凤微月这个贱人运气怎么那么好啊，竟然能嫁到荣王府里去？难不成
荣王真的被他感动了？凤青云怎么也想不通，今日这赐婚圣旨竟然是宣布凤微月嫁给莫玉牙的。这边安氏也是一阵心烦意乱，但还是安慰凤青云，她嫁给荣王也未必会有好的下场，或许荣王是看中了她太傅府嫡女的身份呢。凤青允又怎么听不出安氏是在安慰她？莫玉牙是何人？连皇帝都不放在眼里的人，会在意一个太傅府嫡女吗？那个如天神一般的男人，这么多年没有一个女子能入他的眼，没想到这次却亲自请旨要娶凤微月。凤青允叹了口气，喃喃道：如果当初我也拉下了脸去追求荣王殿下，那么今日这荣王妃之位会不会就是我的？第92章捅破了这层窗户纸。安氏沉默了许久，竟有一丝赞同凤青允的话。的确，论美貌，论才华，青允在这皇城里都称得上数一数二，除了庶女这个身份让她掉了价，其他没有任何地方输给凤微月。可凤微月如今却一跃而起，成了荣王妃。青允，你先稍安勿躁，如今离立春还有小半年的时间，谁能保证这婚事会顺顺利利的举行呢？安氏的眸中染了一丝阴毒之意。凤青允心神一晃，拉着安氏的手：娘，你可一定要帮帮女儿。放心吧，你是娘唯一的孩子，娘当然会帮你。安氏说道。说起这个，凤青允又四下看了眼，低语道：若是娘再生个儿子就好了，或许父亲一个心软，会抬你为平妻，那时候我就是府中的嫡次女了。安氏垂眸，摸了摸肚子，也不知道那几天我那么努力，会不会有效果。说罢，安氏唇角挂起一抹冷笑。白氏注定是熬不到生产之日，如果她能生个儿子，这府里主母的位置一定会是她的。凤微月一觉醒来，天色已经大黑，看了眼落壶上的时辰，已经快到子时。想到宁子归那个傻缺，凤微月坐在梳妆台前，拿出那些花花绿绿的脂粉，涂抹在脸上，又从柜子里翻了一件全黑的衣服，扎了个马尾就出去了。走到那棵柳树下后，果真见宁子归已经在那里等着。宁子归见到有身影走过来后，定睛仔细地看了眼，透着月色，就见凤微月顶着那张五彩斑斓的脸走了过来。偏偏今天不知道怎么回事，穿的又和个黑乌鸦似的，比往日还要丑上一倍。嗨嗨，微月，你来了。宁子归故意露出一抹热忱的模样，朝凤微月走了几步。凤微月摆手：停，就站那，别过来了。宁子归脚步一顿，一脸欣喜地看着他：微月，一段时间不见，你又变得更加漂亮了。我漂不漂亮还用你说？说吧，找我什么事儿？凤微月在心里翻了个白眼。宁子归强忍着心里的恶心，暗道你这个女人脸皮可真是厚，也不知道莫玉牙是什么眼光，竟能看上你这种货色。想归想，脸上还是保持着自认为迷人的笑容，还不是想你了。好月儿，上次的事情是我不对，我不该冲你发火的。这段时间冷静下来，觉得还是放不下你。今日我一来这里，见到这棵柳树已经复萎，我就知道你也是爱着我的。微月儿，我想好了，等过完这个年，我就带你回秦越国，让我父王赐婚。宁子归深情地看着凤微月。凤微月听到这话，内心嗤笑一声，然后装作一副柔弱又激动的模样：真的吗？你要娶我？当然，我的心里只有你，你在我心里的地位，谁也撼动不了。宁子归见他上钩了，顺势说了下去。果然，这个丑女人还是想嫁给他的。可惜，今日荣王已经下旨，要在明年立春娶我，所以我不能嫁给你了。凤微月羞羞答答地低下头，遗憾地叹了口气。见凤微月终于说到了正题，宁子归忍不住上前一步：真的？莫玉牙要娶你？微月儿，我就知道你还是爱着我的，为了我，你竟然要嫁给莫玉牙。说完，宁子归又自顾自地说：不过你嫁给他了也好，就有更多的机会杀了他了。凤微月满眼鄙夷地看着眼前这个宁子归，说来说去，还不是听说了今日莫玉牙要娶她为妃，才想着来找他的。这个该死的贱男人，自己没本事，还想利用他。谁说我要杀他了？凤微月挑眉，语气转冷：那你……宁子归见他态度忽然变了，心底一沉。凤微月倚靠在柳树上，摸了摸自己的马尾辫，笑得格外的风流。荣王殿下比你有钱，比你有势，比你长得好看，好不容易愿意娶我了，我喜欢都来不及了，怎么舍得杀他呢？宁子归这才感觉自己被耍了。凤微月这个贱人，竟然真的变心了。顿时，宁子归气得有种狗急跳墙的感觉，但还是压了压怒火，耐着性子问：那我呢？我们之间一切不算数了吗？宁子归，你对我安的是什么心思？我们彼此都很清楚，所以以后就别再演戏了，免得双方都恶心。凤微月直接捅破了这层窗户纸。宁子归作为一个邻国世子，时不时的找他来暗杀印北朝的亲王，他若是将宁子归拿下，说不定还能得一大笔的赏赐呢。只不过这涉及到了两国纷争，他现在还不想掺和进去。
宁子龟咬牙看着凤微月，在这一瞬间，所有的世子教养又顷刻间消失，对着凤微月一通乱骂。没错，凤微月，我告诉你，我每次看见你这个丑八怪，我都觉得恶心。要不是你能接近墨玉牙，我也多看你一眼都难。也就墨玉牙那个眼瞎的，能看上你这个丑八怪，你俩可真是绝配。哦，是配。宁子龟说完，还对着凤微月啐了一口。凤微月面无表情的听完这一切，也不说话，伸手活动了一下筋骨，最后以一个迅雷不及掩耳之势，飞起一脚，狠狠地踹向了宁子龟的胸口。宁子龟一个飞身撞到柳树上，又掉了下来，生生喷出一大口的血。而凤微月似还觉得不过瘾，抬脚踩在宁子龟的胸口上，面色幽冷地看着他。宁子龟，我早就想揍你了，这个贱男人就是这样哄骗原主，害得一个小姑娘掉落温泉池淹死。凤微月缓缓地俯下身，伸手掐住了宁子龟的下颚，这嘴长在你这里真是浪费。话毕，凤微月扯下一根细长的柳枝，用力地在宁子龟的舌头上打了个结。嗷嗷嗷！宁子龟疼得说不出话来，惊恐地看着凤微月。今天给你个教训，下次你再敢对我以及荣王殿下出言不逊，我就割了你的舌头。凤微月说完，又踹了宁子龟一脚，径自离去。而在凤微月走后，宁子龟挣扎了许久，正准备起身时，不远处飞来一柄短刀，唰的一下，宁子龟觉得舌尖一痛，反应过来时，发现自己的舌头竟然被生生的割了下来。那柄短刀不仅淬了毒，还是他最为熟悉的毒。宁子龟刹那间面色变得煞白。第93章，原来是脑子进了水。收拾了一顿宁子龟，凤微月感觉整个人神清气爽。这下这死小子应该不会再来找他了吧？时不时的前进空间一次，发现空间依旧是死机状态，一片黑。唉，吃一堑长一智，下回还是把重要的东西先提前取出来吧，不然又不知道要等到什么时候了。翌日起来的时候，就见院子里站着一个穿着深蓝色护卫服的女人，那女人环抱着双臂，一手拿着一柄长剑，面无表情，浑身透着生人勿近的气息。凤微月认得她，可不就是墨玉牙身边的女护卫千宁？只是她怎么来这里了？千宁见到凤微月后皱了皱眉，一脸不高兴都摆在了脸上。你怎么来了？凤微月问。殿下派我来保护你。千宁冷冰冰地说，丝毫不掩饰语气内的嫌弃。莫等他开口，千宁又补上一句，你别想太多，殿下身居高位，身边危险重重，现在世人都知道你和他的关系，难免会有人随时来杀你。凤微月撇嘴，蓦地想起上次在春月湖的那一波杀手，可个个都是个顶个的高手，这真是在坑他啊，这就怕了。千宁看着凤微月的神情，脸上又露出一丝的不屑，这样的一个女人怎么配站在殿下的身边？我不怕，不过你确定你能保护我吗？凤微月挑了挑眉，语气之中带着些许的质疑。这个千宁好像对他的敌意很大，别哪天遇到危险时反过来砍他一刀就不错了。保护你还是绰绰有余。千宁懒懒地抬了抬眼皮，身为荣王府精心培养的贴身护卫，一旦保护的人受到危险，他就是拼了性命也不会退缩，哪怕这个人是凤微月。凤微月看着千宁，心中暗想，不愧是墨玉牙培养的人，都是一副臭脸，不过倒是感觉不讨厌。饿了吗？一起吃早膳吧。凤微月问道。千宁眉头一皱，不饿。好吧，那你先去旁边休息一会儿吧，别在这站着了，把人都吓跑了。凤微月看了眼周围，喜儿和紫云都站在一个角落里，离千宁远远的。千宁收起长剑，站到了一旁。凤微月本着养生的原则，一般早膳都会吃很多，连吃了2碗红豆粥后，千宁站在他的身后，见他还在继续吃，眉头皱成一个川字。吃吗？凤微月抓起一块马蹄糕递给千宁。不吃，谢谢。千宁别过眼去，感觉有些的不适应。这凤小姐也太不讲规矩了，怎么能给一个属下递东西吃呢？这在荣王府里是根本不可能存在的现象。主子就是主子，属下就是属下，是万万不能逾矩的。用过早膳后，凤微月坐在一张藤椅上发呆。这时徐嬷嬷从外面走了进来，见过大小姐。走近后，徐嬷嬷对着凤微月道，大公主刚从曲台山庄回来，明日要在公主府举行宴会，邀请了大小姐明日参加。大公主？凤微月倒是有些诧异了。一旁喜儿见凤微月表情有些的猛，就知道凤微月又开始犯迷糊了，连忙上前道，小姐忘了吗？大公主这几个月都在曲台山庄陪着太上皇。听到这个，凤微月朝喜儿递去一个感激的眼神，真是个小可爱。知道了，我会准时到的。凤微月道。徐嬷嬷临走前又朝千宁点头示意，喜儿你来。凤微月招手让喜儿靠近一些。喜儿跟着凤微月久了，也知道凤微月要问什么，于是压低声音，大公主名为莫玄姬，是太上皇最喜爱的一位公主，
和三王爷崇王是一母同胞，魏帝太妃所出。一听这个，凤微月顿时明了，想起莫重言那个人，凤微月下意识地觉得这位大公主莫玄姬也定不是个简单的人物。一旁听力极佳的千宁将凤微月和喜儿的对话听全了后，下意识地拧眉看着凤微月，怎么回事？凤小姐竟然不认识大公主？千宁不禁有些怀疑起一些事情。而这时，只听凤微月发出了一道感叹声：“哎，上回掉在那温泉池里，脑袋里都跟着进水了，很多事情都迷迷糊糊的，记不清了。小姐捡回一条命已是幸运，这些琐碎的记忆倒也不是大事，反正有奴婢在呢。”喜儿安慰凤微月：“好喜儿，本月给你加月俸。”多谢小姐。听着主仆俩的对话，千宁刚才的疑虑彻底烟消云散，原来是脑子进了水才会不记得这些，这倒也不奇怪。午后，凤微月自称要午睡，让千宁和喜儿等人在外面等着。关上门后，凤微月悄悄地打开了后窗，脚尖一点，飞身离去。出了太傅府后，见自己没有被千宁发现，凤微月勾了勾唇，往面馆的路奔去。到了面馆后，就见叶笑站在柜台前，一边卖货一边收钱。凤微月绕到后面，就见叶老头躺在一张摇椅上晒太阳，一边晃着，一边嘴里哼着小曲儿。干嘛呢？凤微月问。听到凤微月的声音，叶老头一抬眼笑了笑：“老年人嘛，年纪大了就爱晒太阳，顺便补补钙。对了，那圣旨是怎么回事啊？你真要嫁给荣王了？”叶老头一见到凤微月，就忍不住问起这一茬。凤微月点头，说来话长。听你这意思，这告示是真的？不会吧，部长，一来就玩个这么大的？你不怕你嫁过去后，把你关在一个小黑屋里，整天18般酷刑伺候你？叶老头想到莫玉牙那人，连连摇头。这可是应北朝的活阎王啊，搞不好还吃人肉呢。部长这小胳膊小腿的，哪能是他的对手啊？你想多了，我俩就是挂个名而已。凤微月简单解释了一下那道圣旨的用意。听完，叶老头鄙夷的看了眼凤微月：“就这？你以为呢？”凤微月反问：“我倒是觉得没那么简单。”叶老头摸了摸下巴，一脸高深莫测的说。凤微月眨了眨眼：“你说说，要换成是别人，这事儿倒是有点可信度，可这是莫玉牙啊，堂堂荣王殿下，天王老子都不怕，他犯得着为了这点芝麻大的事情牺牲自己的名誉来娶你吗？”叶老头说完，觉得自己说的很有道理，还赞同的点了点头。凤微月小脸顿时拉了下来，气鼓鼓的看着叶老头：“你什么时候成莫玉牙脑残粉了？”第94章，不知道他活着的乐趣在哪里。叶老头意识到自己失言了，连忙改了口：“我不是这个意思嘛，只是觉得这事儿有蹊跷，你可要小心点，这件事情没你想的那么简单。”被叶老头这么一说，凤微月觉得似乎有点道理。见把凤微月糊弄过去了，叶老头也来了兴致：“怎么样，我养好精神了，今天要不要教你几招？”“好呀好呀，我要学你那个流星碎碎冰。”一听要学功夫了，凤微月眼前一亮：“没问题。”叶老头下巴一抬，站了起来，双手附在身后：“听好啊，这一招呢，讲究一个稳字，重点呢放在这个手掌心里。”叶老头边解释边随手拿了一根烧柴的棍子演示。凤微月看得很认真，看着那一根小巧的棍子在叶老头的凝气下化为无数的碎片朝他袭来。叶老头手上的力道控制得很好，那些碎片在离凤微月的鼻尖只有1厘米时便停了下来，全部掉落在了地上。“你怎么不躲？”叶老头见他一动不动的：“我相信你。”凤微月道。叶老头顿时感动的不行，含泪说道：“冲你这句话，我再教你一招。”在叶老头的教导下，凤微月基本听懂了该怎么操作，可真当试的时候，发现还是有些的难度。只不过他惊奇的发现，这具身体竟然是有内力的。上次轻功他以为是自己天赋异禀巧合，而这次却是实打实的发现他是有内力的。在这个玄术招式横行的年代，光靠近身格斗顶不了多大的用处，反而有了一身内力才是最佳的护身符。我都怀疑你这具身体的主人会不会是个武林盟主啊？怎么有这一身的本事，白白便宜了你？凤微月发自内心的感叹。叶老头却一脸鄙夷：“你见过哪个武林盟主混成乞丐，最后还死在破庙里的？”凤微月：“这倒也是。说起来，他和叶老头这2具身体的原主，最后死的都挺惨的。好了，抓紧练习，不要开小差了，不然我就要打你手心了。”叶老头又摆出师尊的架势，严肃地看着凤微月。凤微月点点头：“我再试试啊。”说完，凤微月凝聚内息，将内息凝结在掌心之中，抄起一根木棍，对着木棍打去。砰的一声后，只见那根木棍在一瞬间化为无数的碎片，朝着对面的叶老头袭去。叶老头下意识的要躲，却见凤微月手腕一扬，碎片靠近他时掉落在地。“我是不是成功了？”凤微月有些不可思议道。
叶老头满面惊奇，若说上回凤微月学习轻功已是让他大开眼界，这回学习功法的速度更是让他惊叹。天才，果真是个小天才啊！哈哈，快夸我，快夸我！凤微月忍不住大笑起来。您可真行！叶老头朝他竖了个大拇指。凤微月挑眉，一脸的得瑟。又在叶老头这里练习了1个时辰后，天色完全暗了下来。凤微月这才想起自己是偷溜出来的，赶忙和叶老头道别，回了太傅府。此时太傅府，千宁环抱着双臂，静静地站在凤微月的门口，一动不动。这个姿势已经保持了一下午。一旁喜儿和紫云几次想上前，但都不敢靠近。不愧是荣王府的人，这气势真的太吓人了。站一下午了都不动一下，不累的吗？又过了好一会儿，千宁总算有了些反应，偏眸看向了喜儿。凤小姐平时都这么能睡吗？啊，是的，小姐作息有些颠倒，经常晚上睡不着，所以白天接着睡。喜儿说道。紫云也适时开口，我们小姐平时不喜欢学习女工诗词那些东西，所以就多睡了一会儿。学那玩意儿有什么用？千宁第一次产生其他的情绪。谁说女人的价值就要体现在女工诗词书画上面？紫云没想到自己说错话了，脸色青一阵白一阵的，没敢再开口。这时房门打开，凤微月从里面走了出来，伸了个懒腰。喜儿，我饿了。是，小姐，晚膳已经备好了。我今晚要多吃一些。千宁还真是吃了睡，睡了吃，不知道她活着的乐趣在哪里。大小姐，不好了，夫人见红了。这时一道急切的声音从霁月阁门口传来，是春华的声音。一听这话，凤微月脸色一变，匆匆往外走去，走了2步，又急忙回到了房间里，取出了一个药箱，重新走了出去。怎么回事？怎么突然见红了？凤微月问道。春华急得直掉眼泪。晚膳后，夫人在院子里散步，不知怎地滑了一下，夫人摔倒在地，就见红了。滑了一下？凤微月捕捉到了话里的信息。春华点头。去请大夫了吗？凤微月问。已经去了，可是去了半天也不见大夫过来，刚刚也派人去请了老爷，可老爷在安姨娘的院子里吩咐不许任何人打扰，只好先来找大小姐了。凤微月眯了眯眼，算了，我先去看看再说。有些事情太过巧合，就一定有猫腻。来到翠竹院的时候，白氏已经躺在床上，面上没有丝毫的血色。凤微月快步走去，检查了一下白氏的脉息，又检查了一下白氏的身子，说道：有小产的迹象。白氏一听也顾不得其他，紧紧地抓着凤微月的手，月儿，月儿，一定要保住这个孩子啊！7个多月，若是早产，孩子母亲都有生命危险。母亲，你别怕，尽量深呼吸，放平情绪。凤微月安抚白氏道。白氏听他的话照做。春华，去，按我说的抓一些药来。凤微月说了一串的药名。春华虽是震惊凤微月竟然会医术，可眼下也来不及多想，只好快步离开去抓药。凤微月打开药箱，都是一些常备的药物以及一排银针，在白氏的腹部几处扎了几针，又从药箱里取了一支保胎针出来。凤微月此刻只能庆幸当初害怕白氏有事，提前做了一些准备，没想到真的派上用场了。这是什么？白氏看着凤微月拿了一个尖头的细管出来，面露惊诧。第95章，有种你让他们着了火也别出来。保胎针。凤微月说完，掀开白氏的衣服，让白氏的身子侧过来一些，给白氏注射了一支下去。这段时间能卧床尽量卧床，不要轻易的下地，还有情绪放平和一些，莫要再受惊了。凤微月叮嘱道。白氏点点头，看着凤微月这一系列的娴熟手法，眼内流露出几分的异色。凤微月也注意到了白氏的目光，知道白氏已经开始怀疑自己，但眼下不能再让白氏受什么刺激，于是对着白氏轻声的说道：这些医术都是和荣王殿下身边的神医学来的，其实这么多年荣王殿下对我挺好的，只是对外没有表露而已。凤微月，不好意思，莫玉牙，再借用你一下。真的？白氏有些不可思议，可想到那道赐婚圣旨，似又觉得有迹可循。眼前这个人的确是他的女儿没错，这点他不会认错的。看来是他多想了。没多久，春华按照着凤微月的方子端了一碗熬好的药进来。凤微月接过那药，闻了闻味道，确认无误后，亲自为白氏喝下。白氏喝下了药，才觉得身体渐渐好受一些。这段时间，母亲需要每日卧床静养，加强营养，千万不可怠慢。凤微月看向春华说道。春华点头，连忙记下凤微月的话。月儿，那这个孩子算是保住了吗？白氏一脸希冀，看向凤微月。还需要继续观察，如果没有持续性的出血和宫体异常收缩的话，那便是保住了。凤微月也不敢把话说得太满。白氏抿着唇，躺在床榻上，此刻神思清明。今日
我应当不是无缘无故滑倒的。凤微月皱了皱眉，给白氏盖好了被子。母亲放心，此事交给我去办，你且安心养胎。白氏拉着凤微月的手，低声道：“月儿，万事小心。”白氏歇下后，凤微月让春华带她去白氏滑倒的地方。春华领着她过去，就在翠竹院的一个小花园里，是白氏平时最爱散步的地方。凤微月蹲下身子，看着面前这一片密密麻麻的鹅卵石。按理说，鹅卵石最是不易滑倒。想了想，凤微月伸手轻轻地摸了摸，在摸到一块黏腻处之后，放到鼻尖轻轻地嗅了嗅。羊油，呵，把羊油涂在这么不起眼的地方，还真是煞费苦心。大小姐，怎么样？春华一脸焦急地问。去把院里所有的下人都找来。凤微月也不怕打草惊蛇，反正这事情已经闹大了，或许可以直接来个瓮中捉鳖。春华不明白凤微月要干什么，但还是老老实实的去把院里所有人都找来了。让春华去叫人后，凤微月又往不远处站着的千宁看去，露出一抹甜甜的笑容。千宁姑娘，麻烦你先去照看一下我母亲好吗？千宁闻言哼了一声，往白氏屋里走去。没多久，在翠竹院里伺候的15个下人都被叫进了翠竹院的大厅里。凤微月坐在主位上，视线一一从他们身上掠过，最后定格在2男1女上面。这3个人瘦得有点过分了呀。凤微月指了指他们：“你们3个过来。”那3人被点到名，面露一丝慌色，但还是缓步的上前。手伸出来。凤微月又道。话落，那3人又齐齐伸手。凤微月先给一个年纪最小的小丫鬟查了一下脉息，又让丫鬟把舌头伸出来。检查过后，又换了一个年轻一点的护卫模样的男子，给那人检查了脉息，又看了眼舌头，随即唇角微微勾起。另一个男子也是院中护卫。一番检查后，凤微月看向第2个男子，问：“你叫什么名字？”“属下王静。”叫王静的护卫说道。舌红苔少，阴虚火旺，脉象细微，是为虚弱之兆，热毒滞留肠中，时间已久，故脏器受损，为阴虚厉症。凤微月将王静的检查结果缓缓道出。王静听后脸色一白，又有些磕磕巴巴的道：“属下不明白大小姐的意思。那我说的我通俗一些，就是你这身体里有严重的痢症，导致你食欲不振，身形消瘦，体虚气弱。”凤微月眉梢一挑，意味幽深的道。一旁众人不解，凤微月没事说这些干什么？不过关键的是，大小姐竟然会医术，多谢大小姐指出属下身体的不足。王静低着头向凤微月道了声谢。别急，我话还没说完。凤微月神色渐渐冷了下来，又一字一句的道：“所以你也知道自己有此症，也经常用羊油混合其他的药服用，对吗？”听到羊油2字，王静身体一颤，嘴唇一哆嗦，连忙否认：“属下不明白大小姐的意思。”一旁春华终于明白了，难怪府里会突然出现羊油。虽说很多人家会用羊油煮东西吃，可太傅府一直用的大豆熬制的油，从未出现过羊油，却没想到会医术的大小姐已经想到了另外一层，所以才召集翠竹院所有的下人。不需要你明白，来人，先把他捆起来。凤微月吩咐道。话落，有2个护卫上前将王静捆住。大小姐，你没有证据，你不能这么对我，你这是要屈打成招。王静不停地挣扎着，对着凤微月吼道。凤微月却不理他，又看向春华，父亲那里还是没有任何消息吗？春华悻悻地点头。凤微月起身，直接走向外面，一路走到安宁院后，一直守在门口的平儿拦住了凤微月：“大小姐，老爷和安夫人歇下了，吩咐不许任何人打扰，你最好现在给我通报一声。”凤微月唇角扬起一抹浅浅的笑容：“大小姐，有事还是明天再来吧，若是打扰了老爷的好事，小心惹怒了老爷，到时候吃不了兜着走。”平儿今日得了命令守在门口，这会儿根本不将凤微月放在眼里。凤微月挑眉：“是吗？”话落，只见凤微月抬手将安宁院挂着的灯笼取了一个下来，伸手一抛，将那灯笼抛向了安宁院里面的一扇木窗上。木窗上糊着一层窗纸，接触到明火后，木窗很快就燃了起来，并且大面积的燃烧开。大小姐，你竟敢在安夫人的院子里纵火，你实在胆大包天。凤微月冷笑：“有种你就让他们着了，也别出来。”安宁院里着火着的突然，那些护卫们见到此景，纷纷往厨房的方向跑去接水。这边火势渐渐的蔓延，整个安宁院乱成一团，只听不停有人扯着嗓子喊道：“不好了，来人啊，走水了！”第96章，那你现在不也没死成吗？没多久，凤微月在门口等着，就见凤太傅和安氏从一片慌乱中跑了出来。跑到门口的时候，2人神色慌张，连外衣都没整理好。怎么回事？好好的，怎么走水了？安氏朝着站在门口的平儿看去，语气不善。平儿立即跪了下来，带着一丝哭腔道：“是大小姐故意纵火的。”什么？一旁凤太傅一脸不可置信，
朝站在门口的凤微月看去。你这个畜生！话落，猛地一抬手就要朝着凤微月的脸打去，一巴掌还未下来，凤微月伸手扣住了凤太傅的手腕，甩开了他的手。父亲只顾留恋温柔乡，却不知我母亲见了红，连胎都差点保不住吗？你说什么？凤太傅一怔，就连一旁的安氏也是愣了一下，似是有些没想到，心中狂喜席卷，但下一刻消化了一下凤微月的话后，听那语气，白氏似乎又没什么事了。安氏拢了拢身上的披风，瞪着凤微月，那大小姐也不该深夜纵火，你是故意要给夫人出气，准备烧死我和老爷吗？那你现在不也没死成吗？凤微月反问。凤太傅最近真的快被凤微月给气死了，真是越来越无法无天了，竟然都敢在府里纵火了。正要说话时，只听凤微月阴恻恻的道：我已经抓到了陷害我母亲的人，父亲要不要先去看一眼？我先去随你去看一眼，不过纵火这事儿，凤微月，我和你没完。凤太傅说罢，朝翠竹院的方向走去。安氏见此，也急急地跟上了凤太傅的脚步，准备去看看怎么回事。已经是深更半夜，太傅府却闹得一团乱。此时太傅府的大堂里，除了白氏，几乎所有人都到了。这府里大半夜又是夫人出事，又是走水的，大家连个安稳觉都来不及睡。凤青云赶来的时候，见到被五花大绑跪在地上的王静后，身子一颤，眸间划过一抹惊慌之色。这一幕没有逃过安氏的眼，安氏不禁往凤青允投去一个眼神。凤青允被安氏这么看着，莫名有些的心虚，别开了眼。安氏心间一沉，心中了然，此时此刻只能暗骂凤青允自作主张，还被凤微月给抓到了把柄，真是没用。怎么回事？凤太傅喝了口浓茶，定了定神问。凤微月简单的说了一下事情。等凤微月说完，王静就哀嚎了起来：老爷，属下在府里待了5年，一直忠心不二，虽然身子是有顽疾，可大小姐也不能凭这个就说是属下陷害夫人，请老爷明察。王静说着，目光时不时的飘向一侧的凤青允，眼内的爱慕之意却怎么也遮盖不住。凤青允默默的别开了眼，一双手紧紧的抓着衣摆。的确，你又没有亲眼目睹，又为何如此笃定是王静做的？凤太傅对此也存有疑义。很简单，他的衣摆下方以及手上还残留着羊油的味道，而他今日还并没有服用过羊油混成的药物，那你说这羊油是干嘛用的？凤微月指着王静衣摆最下面的地方，果真有一滩的油渍。至于王静手上羊油的味道，也是他在诊脉的时候闻到的。大小姐，你怎么就那么肯定他今日没有服用过药呢？安氏适时出声：你不信我，可以随便找个大夫来验，或者以父亲的面子去宫里请个御医，也不是不可。凤微月张了张嘴，语气内一派自信。凤太傅权衡了一会儿，伸手招来岑管家，去将城西的赵大夫请来。一听要请赵大夫来，安氏和凤青允均是脸色一变。这位赵大夫早年在宫中行医过，后因为脾气古怪，与太医院那些太医不和，便请辞出宫，后来便在城西开了间医馆，但平日也不接病人，只凭心情看诊，但诊金也分文不收。不过经他手的那些病人几乎都是药到病除，换言之，是个有本事又有脾气的。赵大夫往年和凤太傅私交不错，因此平日里也会偶尔相约饮茶，今日定会给凤太傅一个面子。静静的等着赵大夫时，王静忽然觉得下腹部一阵的抽痛，随即一股恶臭在大堂里弥漫开，众人纷纷捏住了鼻子。凤微月退了几步，还补充一句：痢疾就是这样，有时候一旦发作，憋都憋不住。凤太傅今日看凤微月特别不顺眼，听到这话后，也只是重重的哼了一声，不理他这茬。凤青允却有些坐立难安起来，不时的看向安氏。安氏埋怨的看了他一眼，还是拉了拉他的手，示意他谨慎一些，可别关键时刻出岔子了。等了小半个时辰，就见一脸倦容的赵大夫走了进来。凤微月朝那位赵大夫看了过去，年纪和凤太傅看起来差不多大，40多点的样子，但这脸长得凶神恶煞的，一看就是个臭脾气。老凤，怎么回事？大半夜的把我叫来，还让不让人睡了？赵大夫不悦地看向凤太傅，话虽不满，可额头细密的汗珠还是表明了他先前的紧张。事发突然，实在没法子了，只好请你过来一趟。凤太傅一脸歉意地说。赵大夫沉声道：发生何事了？谁要看诊？可是你家夫人出事了？不是，是府上这个护卫。说来惭愧，凤太傅虽然不好意思说出这些家丑，可现在大夫上门，有些事情也得从简说一下。赵大夫听后表示了然，随后倒也不含糊，走到王静的身边，检查了一下王静的脉息，又看了眼王静的舌头，最后取了一些王静的血。你小子有很严重的痢疾啊，来，把裤子脱了。赵大夫对着王静说道。一听这话，大堂内的女眷们均是脸色一红，除了凤微月以外。王静刚刚才换了裤子，一听这个，
面色涨红，不用了吧？少废话！赵大夫把人扯到了一旁没人的角落里，扒下了裤子，检查了一下后，得出结论：阴虚痢疾。闻言，刚刚在翠竹院经历过凤微月诊断的那些下人们，一脸诧异的往凤微月看去。大小姐真是神了，和赵大夫的诊断一模一样。这赵大夫以前可是宫内的御医啊，那么是否能看出他今日服用过阳油？第97章，究竟是谁指使你这么做的？凤太傅神色紧张地问。赵大夫擦了擦手，笃定的道：今日肯定是没服过，否则刚才也不会憋不住了。一句话与凤微月刚才的裁定是一样的。眼下所有人也顾不上凤微月为何会有这样的结论。凤太傅伸手拍了拍桌子，怒喝道：王静，你还有何话说？王静依旧矢口否认：冤枉啊老爷，万一是有人偷了我的阳油出去使坏呢？凤太傅听后沉默了一会儿，觉得也有几分道理。父亲你别忘了，府中所有的护卫丫鬟们在府中侍奉，首要一点就是身体健康，没有隐疾。那他平日里行事定是万分小心，怎么会如此大意，让人偷了阳油呢？凤微月适时补上一句。赵大夫作为一个外人，此刻也看不下去了，指着王静：你的衣服和手上的确有阳油的味道，且你身体患有隐疾，一切都很明显了。王静，究竟是谁指使你这么做的？凤微月看着王静，说话时视线从安氏和凤青允的身上飘过。没有，属下的确没有做过，属下实在是冤枉啊！王静怎么敢承认此事？承认等同于死路一条。但事已至此，王静的呼喊声在凤太傅听起来已经没有任何的意义了。这么明显的事情，他还看不明白吗？今日谁和王静一起值班？凤太傅又问。一名叫方氏的护卫站了出来：是属下。你们今日值班时，王静可有半途离开过？凤太傅沉眸看着方氏。府中所有的护卫都经过精心挑选，且经过残酷的训练，在该有的时辰里值班时，不得轻易擅离，是护卫的头条规矩。哪怕有3级，也得憋到值班时辰结束才行。方氏看了眼王静，犹豫了一会儿，轻轻的点了点头。傍晚的时候，王静称自己肚子疼，中途离开了一下，不过很快就回来了。傍晚，那时间正好吻合，夫人是在晚膳结束后才去的院子散步，而且王静是翠竹院的护卫，应当很了解夫人平时的习惯。春华忍不住出声。凤青允见王静此番是逃不掉了，心中只能默念，希望王静嘴巴硬一些，不要说不该说的。王静，你若觉得你冤，那么我便将你提交给大理寺，让他们公平主审此案。不过届时若还是这样的结果，那么或许连你的父母都会一并连累。凤太傅提醒王静一句，说完有些的头疼，揉了揉太阳穴。说起自己的父母，王静莫名的开始哆嗦起来，眼前浮现家里老两口的身影。前2年老家发生水灾，本就清贫的家里直接被水给淹了，父母实在没办法，才让他来皇城闯一闯。小时候家里穷，读不起书，但他对习武有些天赋，每日偷偷躲在武馆的墙头学习武功，常年下来练了一身好本事。来了皇城，又恰逢太傅府招募护卫，他过关斩将，才脱颖而出，成了太傅府主母的护卫。成为了护卫后，每个月不仅有了月俸，逢年过节，太傅府还会给每个护卫准备一些吃的用的，家里的日子渐渐好了起来，父母的身子也跟着硬朗，还经常夸赞他有出息了。而现在，王静不敢去想，父母知道这件事情后会是什么反应。可是，王静又偏眸看了眼坐在一侧的凤青允，仅仅一眼，眼中的爱慕之意怎么也掩盖不住。进府的第1天，他就爱上了二小姐，可他知道自己一个下等人是配不上太傅府二小姐的，于是他把这份感情深深地藏在了心里。直到昨日值班结束回厢房的路上，遇见了一脸落寞的二小姐。也不知怎地，二小姐那时心情特别不好，无意之间和他说起自己作为庶女从小面对多少的不公，加上现在白氏怀了孕，二房的地位更低，以及其他种种。当时他就心软了，发誓一定要帮助二小姐，只要夫人肚子里的孩子没了，夫人或许就会失宠。安夫人近来又风头正劲，或许能借此番升为平妻。若是这样，二小姐的烦恼就会迎刃而解。而王静自以为做的高明，没有人会发现羊油的来历，更没人会想到这羊油是用来治病的。可他却万万没想到，凤微月竟然这么简单的察觉了。王静，你认罪吗？亦或者是受谁指使？凤太傅阴沉着脸瞪着王静，听到受谁指使4个字，王静的身体又是一哆嗦，害怕的浑身颤抖起来。没有，是我一个人做的，没有人指使我。他不能把二小姐供出来，何况二小姐也没让他这么做。二小姐那么美好，还有大好的人生，不能就这样被毁了。而他也算是替二小姐真正的做了一件事情吧。或许也因为此事，二小姐的心里会永远记得他这么一个人的存在。这样
就足够了。你承认了？凤太傅没想到王静就这样承认了。王静点头，面露一丝凶狠。没错，是我做的。我恨白相夷，我讨厌他那副高高在上的样子，所以我想要他和肚子里的孩子一起死。啪啪啪，话落，脸上就被人连甩了几个耳光。凤微月眯了眯眸子，浑身杀气沸腾。闭上你的狗嘴！王静被打得一阵天旋地转，本就被五花大绑捆着，这下直接倒地。倒地时，眼神正好正面对向凤青允。触及到王静的眼神，凤青允吓得往后一缩，有些惊恐地看了眼王静。王静看到这一幕，用着唇语对凤青允道：“别怕，我爱你，我会保护你的。”凤青允看着王静这一副粗鄙的模样，心中一阵的恶寒，险些就要忍不住吐出来。而此时，王静忽然瞪大了眼，紧接着脑袋一歪，嘴里不断地渗出了血。赵大夫快步上前，拖住了王静的下巴，但为时已晚，他咬舌自尽了。几乎在同一时刻，凤青允听到这句话的时候，全身心的放松了下来。死了，死了好啊，他就可以彻底安心了。只不过还是个没用的东西，竟让白氏把胎给保住了。否则今日除了白氏，又有人替他认罪，真是一举两得。凤微月见一个疏忽，王静就这么咬舌自尽，有些的恼恨，但现在说什么也晚了。王静一人扛下了罪名，这背后之人仍在继续逍遥。老爷，现在该怎么办呀？安氏露出一副害怕的模样，起身朝凤太傅走去。第98章，怎会轻易收你做徒弟？凤太傅看着王静的尸体，觉得实在晦气，伸手一挥，送回王家。话落，几个护卫迅速上前，拖着王静的尸体就走了出去。此事暂时告一段落。一通折腾下来，已经是半夜亥时。可刚才经历了一系列的事情，众人都毫无睡意。凤太傅重新将目光落在了凤微月的身上，带着一丝的审视：“你何时会了医术？听说今日是你给王静诊脉，发现她有痢疾。”一听这话，安氏和凤青玉也投来一抹质疑的目光。的确，凤微月什么时候会医术了？连赵大夫都要扒了裤子才能确诊，他光凭诊脉就能确定，这也太玄乎了。凤微月知道他会医术这事儿早晚瞒不住，既然现在引起注意了，那就索性说开吧，藏着掖着也影响他以后发挥。于是轻咳一嗓子，又一次把墨玉牙搬了出来，说来惭愧，之前每天跟着荣王殿下身后转悠的时候，认识了荣王殿下身边一位神医。你们也知道，我脸皮厚，就缠着他教我医术，然后那位神医就收我做了徒弟，我就和他学了一些医术。听完凤微月的话，凤太傅等人都觉得有点邪乎。安氏嗤笑一声：“荣王殿下都不愿理你，他身边的人肯收你做徒弟？大小姐，你这话编得太瞎了，你怎么就知道荣王殿下真的不理我啊？现在不是要娶我了吗？”凤微月反唇相讥，这话倒是把安氏堵得哑口无言了。难不成是真的？一旁还没走的赵大夫听到凤微月的话后，皱了皱眉，试探性的问：“你说的神医可是江以渊江神医？”凤微月：“咦，还真有个神医。”于是凤微月顺着赵大夫的话点了点头：“没错，就是江神医。”话落，就见屋内一片死寂，所有人的面色都有些的古怪。怎么？凤微月有些磕巴的问。赵大夫微微愣了片刻后说道：“这是我师父，不过我前阵子才见过他，没听他说收了徒弟。”凤微月：“这要巧的吗？这个就很尴尬了呀。”安氏一下子没忍住笑了出来：“啊，这就有意思了，大小姐是在撒谎了。也是，江神医在应北朝名声显赫，怎会轻易收你做徒弟？”就在凤太傅要斥责凤微月时，一道苍老的声音从太傅府门口传来：“赵几周，我收不收徒弟，要和你交代吗？”众人朝门口看去，只见一个白发苍苍的老者直挺挺地站在那里，说话时中气十足，举手投足之间颇有大家风范。“师傅，你怎么来了？”刚刚还一脸豪横的赵大夫忽然眼前一亮，像个乖宝宝一般径直走了过去。一听是江神医来了，凤太傅也有些始料未及，站起来迎接。江神医是仙月宗宗主，在江湖上地位显赫。这仙月宗是应北朝一大修习医毒之术的地方，更有精密的炼丹之术。宗主江以渊更是以一手精妙绝伦的医术，可活死人，肉白骨。据说凡是经过江以渊之手的病患，就连阎王也不敢收。而江神医平日里也鲜少收关门弟子，仙月宗也有其他门主会收徒，但都得不到江神医亲自调教，因此很多人都在惋惜这一手医术就要失传。没想到赵大夫竟然是他的徒弟，这样的话，赵大夫平时那些行径倒也说得通了，的确是符合仙月宗的风格。凤微月还在发愣时，江以渊已经看向了他：“怎么见到师傅还不来问候一声？”“师傅！”凤微月懵逼了，一旁所有人都懵逼了。所以
凤微月真的是江神医的亲传徒弟？凤微月只小小愣了一下，就反应过来江神医为什么出现在这里，为什么自称师傅了。除了某个手眼通天的人，还有谁能办到呢？随即凤微月喜滋滋的朝江神医行了个礼，徒儿见过师傅。江神医嗯了一声，就别过眼去，对凤微月没流露太多的情绪。师傅，所以说这孩子真是我师妹？赵大夫有些的诧异。师傅这一辈子一共就收了3个亲传弟子，他今年45岁，已经是最小的一个了，没想到又收了凤家嫡女，真是不可思议。江神医又是不冷不热的嗯了一声。师傅，这大晚上您怎么来了？赵大夫又问。江神医轻咳一声，说道：听说这里出了点状况，怕你们搞不定，为师过来看一眼。哎，都是一些小事，还轮不到师傅亲自出面。赵大夫觉得这小场面实在不必师傅亲自过来。凤太傅消化了一下凤微月是江神医的亲传弟子后，朝江神医走了过去。事发突然，不知小女竟然是神医的弟子，也不知道小女天资如何。江神医懒懒的看了眼凤太傅，那眼神好像在说：你问我，我问谁去？但还是和凤太傅打了个马虎眼。还行。一听还行这2个字，凤太傅连忙转头看向了凤微月，告诫道：江神医收你为弟子，已是你的无上荣幸，往后记得好好悉心学习，莫要辜负江神医的一番教导。是，父亲。凤微月此刻除了点头还能说什么呢？凤青允看着这一幕，满心的妒火几乎快要喷洒而出。凤微月为何突然有了这么好的运气？不仅得了荣王殿下的青睐，竟然还拜了鼎鼎大名的仙月宗江神医为师。该死的，他真是咽不下这口气。行了，既然没事，我也该走了。江神医也不愿在这里多逗留，屋子里一股子血腥味，难闻。师傅，我送送您。凤微月狗腿的跟了过去，和凤太傅打了招呼后，江神医便往外走去。凤微月跟在一旁，压低声音道：多谢前辈今日出手解围。刚刚还师傅，现在就前辈了？江神医似有些不满道：啊，您不会真的认我做徒弟吧？凤微月虽然还没深入了解仙月宗，但见刚才那些人对江神医的态度，就知道江神医是个牛逼哄哄的人物。我既然认了你为徒，那你便是我徒弟，不管你是真金还是白银，或是茅坑里的臭石头，你都是我徒弟。江神医瞟了眼凤微月道：对了，听说你大言不惭，说能解龙王的毒。江神医忽的脚步一顿，意味幽深的看着凤微月。大言不惭？凤微月挑了挑眉，一脸自信：我没说瞎话，我的确能解他那毒，不是什么大问题。哼，狂妄，这毒老夫钻研了10年都未果，你竟能说不是什么大问题？江神医这辈子自诩医术超灵，却唯独解不了墨玉崖的奇毒，现在一个黄毛丫头竟这般轻松的口气说能解，实在是笑话。停顿了片刻后，江神医看着凤微月，一字一句的许诺道：若你真能解龙王的毒，那我便许你仙月宗副宗主之位，且传你我毕生所学。副宗主？凤微月顿时眼前一亮，二话不说直接应下，一言为定。第99章，真想砸个臭鸡蛋过去。送走了江神医，凤微月觉得自己更有动力了，等回去一定要好好了解一下这个仙月宗。回去时碰见了正好要走的赵大夫，赵大夫再见他，乐呵呵的朝他笑了笑。没想到啊，鼎鼎大名的凤府嫡女竟然偷偷摸摸成了我小师妹，这真是我万万没想到的。凤微月听着这话，听出了另一层含义，可不就是没想到啊，堂堂印北朝的花痴竟然是我的小师妹啊。凤微月不禁在心里腹诽，说不定我马上就是仙月宗副宗主了呢。是啊，以后请师兄多多关照吧。凤微月朝赵大夫咧嘴一笑，行，没问题，若是遇到医术上的问题，可随时来找我讨教。赵大夫一口应下。凤微月点头，好咧。将2位前后送走后，凤微月准备回去睡觉。穿过大堂时，见凤太傅还是一脸阴沉的坐在那里后，心里一咯噔，他好像把什么事情给忘记了。果真，下一秒就听凤太傅大吼一声：凤微月，你别以为你拜了江神医做师傅，你今日在府里纵火这事儿我就不追究了。父亲，我那不是没办法了吗？翠竹院找了好几批人去找你，都被平儿给挡了回来。就连我最后去找你，平儿都说要是再来打扰你，让我吃不了兜着走，我才没办法的。凤微月说着，嘴巴一扁，露出一副委屈巴巴的模样。什么？竟还有这种事？凤太傅往安氏看了眼，今晚他在安宁院里一直在和安氏研究一副新写的词，研究的差不多了，刚合眼就听见外面说着火了，才匆匆跑出。这过程里可没一个人来通报他，说是白氏出事了。安氏也顿了顿，最后没办法解释了，瞪着平儿：大胆奴婢，究竟是怎么回事？谁允许你阻拦大小姐的？平儿被这么个眼神瞪着，心底慌乱不已，连忙跪了下来：是奴婢错了，奴婢怕打扰了老爷和姨娘休息，就没敢来通报。
大胆！凤太傅气得吼了一声，安氏也顺势露出一副痛心疾首的样子。糊涂，你实在是太糊涂了。这府里有什么比夫人身体还重要的事情？凤微月看着这做作的演技，真想砸个臭鸡蛋过去。什么玩意儿？好歹挤点眼泪出来啊！刚说完，凤微月就见安氏忽然捂住了胸口处，喘着粗气，伸手指着外面，来人，将平儿这个罪奴拖出去打100大板。一听100大板，平儿眼睛一瞪，直接吓晕了过去。最后任由人拖了出去。老爷，是妾身没有教导好院里的丫鬟，您责罚妾身吧。安氏在凤太傅身边跪了下来。你起来，这事情不怪你，事已至此，多说无益，今日就到此为止，散了吧。凤太傅也不想再追究凤微月纵火一事，此事说起来总归是他不占理，何况这丫头如今又是未来的荣王妃，又是江神医的亲传弟子，他真要计较起来，又能把他怎么样？换言之，他就是把整个太傅府都烧了，只要荣王殿下肯出面护他，那他也是没辙的。凤微月来到翠竹院的时候，千宁还在白氏床边看着。见到千宁，凤微月有些过意不去，道了声谢，谢谢你啊，今晚辛苦你了。不必。千宁对他的话也有一丝的诧异，主子还能和属下道谢吗？千宁又一次刷新了他的认知，哪怕他不喜欢凤微月，甚至有些鄙视，但殿下既然把他派来了，那凤微月便是他的主子，是他要拼了性命去保护的人。现在凤微月竟然和他说谢谢。千宁作为有记忆起就在接受残酷冷血考验的人，在这一刻忽然感觉到了一丝人情味。凤微月又检查了一下白氏的情况，还是有一些微量出血的情况，不过问题倒是不大。凤微月本想给白氏再注射一次保胎针，但见白氏睡着了，便也不忍心打扰。千宁，你去休息吧，我守在这里就好。凤微月对着千宁道。千宁身子一颤，不用，我守在这里就好。没关系，你已经守了好几个时辰了，这女孩子要注意保证睡眠，这样皮肤和气色才会好。你看你都有黑眼圈了。没等凤微月说完，千宁已经走了出去。实在受不了了凤微月了，这是一个什么奇葩？不过这女人好像和她想象的不一样。千宁走后，凤微月看了眼房间，最后在一张软榻上面睡了下来。躺下后感觉实在太困了，没一会儿就沉沉的睡去。白氏早上醒来的时候，就见凤微月蜷缩着身体，衣衫单薄的躺在软榻上，顿时心疼不已。春花从外面端着水走了进来，白氏示意她轻一些，想要下床去给凤微月盖一些被子，但想到自己不能下床，便让春华去给凤微月拿一条毛毯。春花取出了毛毯给凤微月盖上。事情都如何了？白氏轻声问春华。春华将半夜里发生所有的事情一五一十的告诉给了白氏。白氏听完心头骇然不已，没想到月儿为了自己竟然不惜烧了安氏的院子。一瞬间，白氏只恨自己没用，还要让女儿来保护自己。不过还真如月儿所说，她拜了神医为师，以后有医术傍身，月儿行事也会更加方便一些。没一会儿，凤微月悠悠转醒，醒来后发现脖子一阵的酸痛，自己正躺在白氏屋里的软榻上。母亲，你醒了。凤微月坐起身体，走到白氏的身边，第一时间给白氏检查了一下。我给你再打一支保胎针，今天出血的情况应该就可以控制住了。凤微月说着，拿出药箱，取了一支保胎针。打完针后，白氏看着凤微月眼底的青色，满眼怜惜之色，先去洗漱换件衣服，吃点东西吧，不用担心娘这边，别把你自己身体累垮了。母亲别担心，我没事。凤微月露出一抹轻松的笑容，让白氏放心。白氏笑着点点头。凤微月出了白氏的屋子，就见喜儿火急火燎的跑来，大小姐，你可算醒了，今日还要去参加大公主的宴会呢。凤微月，卧槽，把这事儿给忘记了。第100章，突然有点紧张，怎么破？好在现在时间还算早，凤微月回到霁月阁，换了件衣服，由喜儿给她梳妆后，便出了院子。到了大堂的时候，精心打扮过的凤青允早就已经在那里等她。看见凤微月后，凤青允面色不善，但还是装模作样的行了个礼，见过姐姐。凤微月连看都没看凤青允一眼，径自从凤青允面前走过，出了府门，坐上了马车。小姐，你看她那副高傲的样子，总有一天会摔得很惨。凤青允的婢女铃铛看不下去了，站在一旁小声的道。而正经过凤微月身旁的千宁听到这话后，脚步一顿，回过头来，冷冰冰的道：不想死就管好你的嘴。铃铛被这凶狠的眼神给吓了一跳，闭上嘴，再也不敢说话了。凤青允瞪了眼铃铛，没用的东西。看着气势十足的千宁，凤青允再看看自己身边的婢女，简直都是些上不得台面的东西。等从公主府回来后，自己身边也要趁势换一拨人，换些聪明机灵的来。公主府离太傅府隔了4条街，凤微月下马车的时候来得还算早，门口的马车还不多。下了马车后，前方一辆马车缓慢地朝这里驶来。凤微月倒是第一眼落在马车前面的小牌牌上，一个柳字。
是丞相府的马车。凤微月一挑眉，这么快伤就养好了？不过想想也差不多，他那天下手又不算太重，何况都是一些衣服能遮住的皮肉伤。柳芳妇今日出来赴宴也不奇怪。说着，就见刘府的马车停下后，车夫弓着背趴在了地上，一旁一个嬷嬷和一个丫鬟在两边候着。柳芳妇穿着一袭翠绿色丝罗锦裙，踩在车夫的背上，缓慢地下了马车。一小段时间不见，柳芳妇倒是瘦了许多。柳芳妇亦是第一时间注意到了凤微月投来的目光，这目光在她看来充满着讽刺和嘲弄。蓦地，柳芳妇瞪了回去。这时，凤青云主动走了上去：“芳妇，今日能见到你，实在太好了。”柳芳妇和凤青云平日里私交不错，见到了凤青云后，微微笑了笑。林妙华等人的马车也依次到了，几个千金聚在一起，有说有笑的，说不完的话。凤微月环抱着双臂站在一旁，加上今日穿着一袭月白色的云纹锦衣，简简单单的打扮，在一旁那些花枝招展的千金衬托下，竟有种超然于世的美态。在旁人看来，竟莫名有股鹤立鸡群的感觉。当然，那些千金也没那么差，但和凤微月比起来，总是差了那么一点什么。而今日那些个千金也不知道故意还是怎样，像是集体抱了团，一个个都和柳芳妇、凤青云等人挤在一起，就是没人上前和凤微月搭话。凤微月站了一会儿，才发现自己是不是傻了，杵在这门口干什么？当狗吗？凤微月正要走时，眼前又停了一辆彩色的马车，伴随着一道通报声：“梅太妃驾到。”一听是梅太妃，众人一怔，而后连忙跪了下来迎接梅太妃。听到梅太妃也来了，凤微月倒是有些的诧异。她听说梅太妃素来只参加一些重要的宫宴，而平时这种宴会基本都是不参加的，今日怎会前来？凤微月正发愣时，梅太妃已经下了马车：“都起来吧，别跪着了，今日不是哀家的主场，你们别太把哀家当回事。”梅太妃这边神色冷淡地说着，当一偏眸瞥见跪在人群里的凤微月后，眸色一喜，走了过去。微月，听到梅太妃在喊她，凤微月莫名有点的紧张。之前梅太妃三番两次暗示她离墨玉崖远点，她也答应了，没想到现在又突然赐婚了。梅太妃会不会以为她勾引了墨玉崖？现在一定是恨透她了吧？突然有点紧张怎么办？许是带着一点的心虚，当梅太妃走到自己的眼前后，凤微月头皮一紧，弱弱的道：“太妃娘娘。”蓦地，只见梅太妃眉头蹙起，凤眸一瞪，满脸不悦地看着凤微月，那眼神好似要把凤微月当场吃了一样。哼！梅太妃重重地哼了声，便让海嬷嬷搀扶她走了。凤微月果然和蔼可亲的太妃娘娘再也高攀不起了。一旁柳芳妇没忍住，直接笑了出来，低声对着身旁的人道：“你看，荣王殿下娶她有什么用？太妃娘娘压根不喜欢这个儿媳，以后嫁进去也没好日子过。”林妙华鄙夷的道：“凤微月名声那么差，荣王殿下答应娶她，怕也是被她的美色给迷了。太妃娘娘又怎会喜欢这种没脑子的狐狸精？今日凤微月八成是要倒霉了。”听着这些千金们的议论声，凤微月本来挺怒的，但听林妙华夸她是个狐狸精，心里顿时还挺美的。正在发愣时，前面梅太妃的声音又传了过来，带着一丝撒娇的意味：“微月，你气死我了，你真快把我给气死了。”凤微月抬眸看去，就见梅太妃站在不远处，虽然依旧瞪着她，可表情却有点委屈。“对不起嘛，太妃娘娘，事发突然，还没好好和您解释。”凤微月想着，要不还是把她和墨玉崖的计划说了，这样她也少受一些罪。话刚落，梅太妃总算不瞪她了。“行，那你现在就喊我一声母妃，再说一句，我是世界上最美丽的母妃。”凤微月，等等，这走向不对啊！梅太妃不该痛心疾首地对她骂道：“你这个该死的臭花痴，竟然燃住我儿子！我要一杯毒酒赐死你！”现在这叫她母妃是什么鬼？不只是凤微月，一旁那些千金们也都吓傻了。这还没过门，就可以跟着荣王殿下一起喊母妃，这也太给凤微月的脸面了吧！看来不仅是荣王殿下，就连梅太妃都很满意凤微月，并且她竟然没有在凤微月面前自称哀家。凤微月这是踩什么狗屎运了呀？能不能告诉他们一下在哪里，他们也好去踩一踩啊？微月，快喊我母妃！梅太妃又喊了一声。凤微月被这么看着，实在没辙了，硬着头皮的喊了一声母妃。说话时，凤微月感觉自己的舌头都打结了，这万一被墨玉崖听见了，会不会觉得自己占他便宜了？凤微月现在很想吃一颗速效保心丸。